警告！魔物入侵，领地防御任务失败。系统声音如一桶冰水，狠狠泼洒在那名瘫跪在地的人影身上。该死！差一点，就差一点，我就成功了。斑驳血迹的手掌深深陷入血红泥土中，周围尽是魔物的残破肢体，以及数之不尽的将士兵卒的尸体。赵木深低着头，心中充满无尽的懊恼与悔恨。警告：抵御任务失败。为了防止生灵被邪魔侵占，增加邪魔势力，当前领地的全部生灵即将清除。耳边传来了声音，让他神色巨变。主公，木哥！身后呼唤声响起，赵木猛然回头，下一秒，一道道身影接连化成了齑粉碎片，随风飘散。不要！亲人、生死兄弟、忠诚的部下，10年拼打下来的领地基业，一一消失殆尽。他失去了全部。我恨啊！赵木悲泣嘶吼，血目狰狞。咔嚓！天空破开了无数个缺口，一股股黑烟如正潮水般涌来，黑烟极为邪恶，仿佛能够腐蚀世间一切，最终也将赵木吞噬。丁，大唐王朝防御失败，领地所有生灵被清除。丁，玄宋王朝防御失败，领地所有生灵被清除。丁，波斯曼王朝防御失败，领地所有生灵被清除。丁，东欧地区沦陷。丁，美洲地区沦陷。丁，华夏地区沦陷。丁，地球被邪魔攻占。地球沦陷！不要！一道人影突然站起，失声大喊，声音传遍整个教室。道道目光带着一抹诧异与戏谑，纷纷投望而来。不要咋了？我哪里讲的不对吗？赵木，要不你上来讲讲。讲台上的麻辣美女老师抬了抬眼镜框，俏脸上带着不悦。她最讨厌自己讲课讲到高潮的时候被人打断。呀咩蝶，不要停，嘿嘿。不会是被咱们校花给甩了，做噩梦了吧？哈哈哈！四周传来阵阵低声窃笑。赵木，整个班级就差你没有交论文报告，你还想不想毕业了？要是再不交，今年你就别想毕业。讲台上一名黑色眼镜的美女老师嗔怒道：木哥，你可惨了，赶紧交论文报告吧，再不交，陈老师可就真的不让你毕业了。在赵木身旁，一位俊秀短发青年撤了撤嘴角，都替他尴尬，低声道：别看讲台上的美女老师长得漂亮，但是脾气暴躁的很，说不毕业那就肯定不会让你毕业。我没死，我重生了。旁人的话赵木根本没有听见，他望着眼前熟悉又陌生的一切，愣在了原地。黑板、教室、课桌、书本，一张张稍显稚嫩的面庞，又低头看了看细皮嫩肉的双手与衣着。难道我是重生了？就在几分钟前，赵木还身披铠甲在城中与魔物厮杀，而这眼前场景，他是回到了大学时代。哟，这赵神是做噩梦吗？还是重生小说看多了？其中一名同学调侃道，引起哄堂大笑。赵木神色沉凝，随后连忙摸了摸口袋，有些生疏地打开了手机，看了下日期，2022年4月4日11点。这个时间距离12点，也就是地球异变发生，还有1个小时的时间。而在此之后，一场领主世界的变化即将发生。领主世界让的整个地球发生翻天覆地的变化，人类变得数据化，如同置身于游戏世界中，世界将被颠覆。赵木，问你话呢，你耳聋了？台上美女老师对赵木的态度很不满。不必就必，谁稀罕你那破毕业证？别拿那破13玩意压我。领主世界即将来临，他重生归来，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要那毕业证有何用？赵木直接对了那婆娘，冷哼一声，当即夺门而出，离开了教室，留下了身后一群目瞪口呆的群众。老天开眼，竟然让我重生了！走在路上，赵木喜极而泣，激动的心情难以言语，诸多异样的眸光，他根本不在意。回来的感觉真好，这一次我要让那些亏欠我的人统统付出代价。这一次我要成为最强，击退邪魔，守护这个世界。赵木紧握拳头，眼眸陡然一凝，流露出坚决。昔日地球异变领主世界降临，赵木同众生一样，被迫迎接这个陌生的新世界。招兵买马，建城立业，刀斩妖兽，披荆斩棘，一路杀伐，踏血而行，从一隅小村长终成为华夏地区赫赫有名的9大领主。然纪元更迭，领主世界迎来了神魔时代，邪魔入侵。对于异域邪魔的涌入，这个世界根本毫无准备，血流飘橹，生灵涂炭，最终人类、妖兽乃至整个世界都陷入邪魔之手，不复存焉。这次重生，他定要复仇，弥补遗憾，对抗邪魔，守护家园，不会让悲剧再次发生。他所失去的东西都要统统拿回来。刘家人，上一世你们对我的欺凌与打压，这一世统统给我还回来。在上一世华夏9州共有9大领主，其中一位刘姓领主偶然获得了一件秘宝，从此平步青云，成为占据一方的雄主。那刘家的人也因此变得蛮横无理霸道，
到处炫耀，欺凌弱小。当时的赵牧也曾被其欺负过，打压过，机缘宝物也被其掠夺，过得是苦不堪言。那时候赵牧势力弱小，也只能忍让。即便后来赵牧经过自己的努力成为9大领主，但其势力对于那刘家来说还是差上了许多。据他猜测，在那场神魔入侵中，能够存活下来势力不足1/1000，那刘家恐怕就是其一，而这也要归功于其手中的秘宝。那件秘宝，我一定要得到。想到这里，赵牧突然眼前一亮，此次重生，若是他能够得到那件秘宝，那无疑是对他一大助力。世界游戏化之后，一切充满了未知与机遇。上一世曾有人买酒、吃泡面获得逆天天赋，也有人在山洞探索捡到秘宝，从此逆天改命，成为强者。这次他没有去小卖部，也没有去沙馆，而是向着江都中心的陵园赶去。刘家那秘宝起初就藏在陵园刘家的墓地，当时刘家人在园林祭祖，正好赶上异变而发现。按照现在时间来算，异变未起，刘家人还没有注意那件秘宝，正是赵牧的机会。这件事情在上一世可能人尽皆知，但在此时此刻，这个秘密只有赵牧一人知晓。赵牧抬头望了望远处蔚蓝的天际，刻不容缓，寻了方向快速离开。这次重生，那件宝物赵牧势必要得到。第2章，领主世界降临。赵牧一路飞奔，很快就到了目的地。园林旁边有建筑施工现场，赵牧顺了把铁锹，直接上了山。此时在园林门口停着数十辆黑色轿车，数十名黑衣保镖分站在两边。刘家人，赵牧一眼便是认出了这批人的来历。看来刘家人已经上山了，不行，我得赶紧才行，还有半个多小时，领主游戏就降临了。看了下时间，赵牧黝黑的眉头紧紧蹙着，随即没再犹豫，迈步走了过去。站住！干什么的？门口几名身着黑色西服的保镖拦住了迎面走来的赵牧。呵呵，这不是清明了吗？来上上坟，填填土。赵牧不慌不乱回应道，露出了天真的笑容。上完坟赶紧下来。那几名保镖见赵牧还是个小伙子，拿着铁锹，而且只身一个人，没做过多盘查，放其上了山。山路曲折，赵牧循着记忆直奔一处墓地。刘家是大户人家，有权有势，其祖坟之地讲究风水，在这陵园龙首之处建造一座祭庙。此时庙前远处正有着40-50号人，而在庙里正有着约么10多人影正在进行祭祖仪式。这么多人在这里，当着人家面挖肯定不行。赵牧望着眼前的一幕，眼眸微眯。宗庙背后是一片密林怪石，刘家人数众多，但也都在庙门口，而且也离着很远，只有10来名核心人员在庙里祭拜。赵牧隐没林中，悄悄绕到了宗庙后方，应该就是这里。哇！寻定了片刻，赵牧眸子终于在一处定了下来，望着隐约升腾着飘渺青烟的石块，眼睛都红了，难掩激动的心情。这是秘宝出世的征兆。刘家，让你们跟我嘚瑟，看我不挖了你们家祖坟，夺了你们秘宝！二话没说，赵牧撸起袖子，抡起铁锹就是一顿铲。还好此处土壤松软，埋藏的不深，树木茂密，隔音效果也很好。没过多久，赵牧便将宗庙后墙挖了个洞，而在洞口里面进去，桌子上摆放着一堆刘家先人的牌位，在其正下方地板有一个事先藏好的小坑。赵牧从坑中翻出了一个石盒，青烟就是从河里冒出的，烟气飘渺，隐约之中有着蛟龙升腾。赵牧眸子发热，手指触碰着石盒上神秘而又隐晦的纹路，一股莫名而又熟悉的感觉如触电般席卷全身。没错，就是他。赵牧脸上露出了浓浓的惊喜之色。咣当！惊喜之余，当赵牧拿出土坑中石盒，上方的桌子像是失去了平衡，随即坍砸在地上。啊！正在祭拜仪式的刘家众人被眼前的一幕惊到了，怔在了原地。谁在那里？其中一名中年男子从那砸落的宗牌后方墙洞看到了一道消失人影。啊！这是谁干的？谁干的？马上封锁园林，这里的人一个也别放！坏我宗庙，破我风水，要让我知道是谁，我定要将那贼人剥皮抽筋，碎尸万段！正在祭祖仪式，宗牌突然倒塌，这可是大不祥。眼前的一幕让刘家众人目眦欲裂，怒不可遏。一处僻静隐蔽之地，赵牧大口喘着粗气，停了下来，抬眼望了望天际，静等着。来了！轰隆隆！正当这时，地面震动，天空瞬间漆黑，又瞬间明亮，流星划过，鸟兽嘶鸣，一件件奇异的事情接连发生。一座座现代建筑瞬间消失，只留下在地面上面面相觑的众人。有的人还在洗澡、上厕所，也有的跟着彼此的对象在消遣娱乐。世界正在变化，一切重归原始，一个全新的世界正在诞生。啊！人们惊慌失措，而唯独赵牧一脸的平静。丁，地球数据化改造中，正在加载地形信息，面积扩大。
正在加载妖兽信息，正在加载城镇领地信息，正在加载传送天书。叮，加载完成，欢迎来到领主世界，启明纪元。一道道声响将在惊慌中的人们唤醒过来。怎么回事？这是地球末日了吗？地球数据化，我们这是在游戏里？这聊天频道是什么鬼？我靠，真的是AI，我能看到自己的属性面板AI，哈哈，太好了，我梦寐以求的事情终于实现了。难道是老天爷听到了我的呼唤了吗？别呀，我是好孩子，我不玩游戏的，放我回去好不好？聊天框一条条信息不断翻滚，瞬间刷屏。赵牧只是简单看了一眼便没再理会，随后他手掌一挥，自己的属性面板出现在其眼前。人物赵牧，性别男，年龄18，等级1级，官爵身份庶民，名望0，统帅10，政治10，谋略10，魅力10，幸运1，基础属性生命100，力量1，弱的一匹，敏捷1，慢的一匹，防御1，脆的一匹，灵力1，菜的一匹，战力4，渣的一匹，所属领地无。赵牧不觉嘴角抽了抽，谁曾想到当初名震华夏的9大领主之一，战力破千万的穆王，属性曾经这么拉胯过，战力只有4，岂不是连战五渣都不如？现在的他恐怕连村头的一头野猪都打不过。虽说现在战力有些不尽人意，但赵牧携带记忆重生归来，这一点对他来说轻而易举。等着吧，这个世界将会再一次为我惊叹。赵牧暗道。启明纪元，启明纪元是领主世界的最初的一个纪元，正如方才的变化一般，这个纪元一切回归原始，回到最初，进入了冷兵器时代，没有了高科技。启明之后还有万国、朝灵以及神魔。据说在神魔之后还有一个时代，不过赵牧没有经历过，他也只是经历过神魔时代。准确来说，他是刚刚踏入神魔时代，便在抵御邪魔入侵上失败被清除。领主世界降临，刚刚开始启明时代，我得抓紧发展才行，为以后神魔时代的降临早做准备，我可不想再失败2次。领主世界前3个纪元更迭很快，想要在几年时间快速发育，与群雄争霸，做好迎接神魔降临准备，可不是简单的事情。几年之后，华夏地区乃至全世界都会为我赵牧之名而震动。赵牧神色坚定，随后目光看向手中的盒子，喃喃道：希望你不要让我失望。是否开启神秘宝箱？是。宝箱开启中。叮，宝箱开启成功。箱子里面一张地图，一个古铜玺印。叮，恭喜您获得一张神秘地图。叮，恭喜您获得神秘物品飞升龙玺。耳边的声音让赵牧愣在了原地，脸上的震惊与喜悦无以复加。没错，就是它，飞升龙玺。赵牧的目光紧盯着盒子中那枚古铜印玺，呼吸都变得急促了。第3章飞升龙玺。龙形玺印约莫手掌大小，通体古铜，底座四方，其上雕刻着一个栩栩如生的蛟龙。上一世刘家便是凭借此物强势崛起，成为雄霸一州的霸主。飞升龙玺，现如今你是我的了。哈哈哈！赵牧心头火热，无比激动。上一世赵牧没少被刘家人欺凌过，多次崛起机会都被其遏制，机缘宝物也被抢夺。然而这一次重生，赵牧夺其秘宝，挖了他们的祖坟。此刻赵牧的心情别提有多舒畅了。嗡！玺印突然震动，发出一道亮光，他的耳边紧接着又传来了一阵系统的提示音。叮！恭喜您获得神级物品飞升龙玺，正在绑定中。叮！绑定成功，恭喜宿主开启龙玺领主召唤系统。赵牧目光紧紧盯着手中印玺，滚了滚燥热的喉咙。物品名称飞升龙玺，等级1。简介：从天而降的神秘玺印，具有神秘莫测的力量，可以用其建造领地。飞升玺印共分为2，据说持2玺印者所在的领地将来有机会飞升。建造可以建造专属领地，建造采集无冷却时间，领地事务信息可通过龙玺一键操作。招募持有飞升龙玺，增加招募高品质历史名将、千古风流人物的几率，最低可招募稀有英雄。招降可使用龙玺招降。注：所招募亦或是招降的英雄，对龙玺持有者绝对忠诚。随着玉玺等级提升，逐渐开放后续功能。看着上面物品介绍，赵牧嘴巴越长越大，随后一抹抹浓浓的震惊与惊喜浮现而出。哈哈，有了此物，何人能阻我崛起？难怪上一世刘家人能够强势不衰，拥有此等宝物，又怎能会示弱？而如今这等宝物落到了赵牧手中，凭借他的经验，定能展翅振飞。对了，看介绍上说，这飞升玺印有2枚。
这只是其中之一，另一枚是什么东西？在哪里？况且后面那个飞圣是什么鬼？难道是要成仙吗？据世界古言真句记载，神魔时代之后很有可能就是飞升时代。赵牧微微沉吟，突然眼珠一转，目光看向盒子底部的一张地图。难道这张地图就是另一枚飞升玺印的所在地？赵牧拿起斑驳陈旧的绸布，诧异道：怎么是半张？地图内容模糊不清，很难分辨，而且还是残缺的，看来想要找到另一枚飞升玺印，得需要另外一半地图才行。可在他的记忆中根本没有关于另一张地图，或者是说另一枚飞升玺印的消息。他所知道的也只是他手中的这一枚。看来刘家人隐藏的还挺深的，若不是赵牧得到此物，他也不可能会知道这事。算了，现在去想这些还为时过早，这才刚刚开始，以后有的是时间去搜寻。赵牧摇了摇头，没再去想，随即目光再度转向手中的龙玺，眸子再度火热起来。赵牧紧盯着悬浮在掌心的龙玺，目光火热，爱不释手。即便他再怎么沉着稳定，此刻也难以掩饰激动的心情。方才显示龙玺的介绍，尤其是招募功能，用龙玺便直接可以招募英雄，而且最低可招募稀有英雄，这怎能不让赵牧激动？还有那开采、建造、修复，别人都是花费4-5天建造个兵营建筑，赵牧可以直接一键操作，秒修秒建，这可方便省事了许多。领主世界英雄品质分为普通、精良、稀有、史诗以及传说。要知道，英雄每个品质之间，无论是其战力属性还是技能特性，都是有着巨大的差距。用龙玺招募，直接最低稀有起步，这也比寻常高出2个层次，这在前期其巨大的益处不言而喻。招募，我要招募，先给我把楚霸王项羽、武帝关羽召唤出来，然后再给我岳飞、孙武，另外再把诸葛亮、刘伯温、房玄龄，所有传说级别人物统统给我召唤出来。赵牧激动的大声喊道。叮！很遗憾，招募失败，领地战魂不足，无法进行招募。耳边传来的声音让赵牧愣了愣，随后一串文字出现在赵牧眼前。领地战魂获得方式：您可以通过完成特殊任务、攻占营地城池等方式获得领地战魂。看到需要领地战魂，赵牧抿了抿嘴唇，微微沉吟。领地战魂可是极为珍贵的领地资源，用处颇大，同样获取方式也十分苛刻。在这领主世界中，没有什么主线支线任务，所谓的任务全都是机缘获取。而攻占营地城池意味着战争杀戮，这可不是件简单的事情。就目前来讲，低级领地也就是小型村落小寨，人口少说几千甚至上万，而上中级领地的城镇人口也至少数十万，而至于高级领地的城池，人口有过100万之众，实力难以想象。以赵牧现在的实力，单枪匹马，别说小型村落了，就连一个壮汉，恐怕他都撂倒不过。果然，龙玺招募虽强，但也是没那么容易的获得的。现在我连属于自己的领地都没有，去想这些还为时过早。赵牧咧嘴自嘲一笑，有些过激了。这龙玺不是可以建造领地吗？我先建造领地再说。赵牧欣喜，望着手中龙玺，心神一动，一道信息提示随之浮现。丁，您是否确认使用龙玺建立专属领地？是。丁，请您选择领地位置。一道光图出现在赵牧眼前，上面是领主世界的地形区域图。整个地球世界被改造后分4块大陆：东山大陆、西山大陆、南山大陆，以及被这3块大陆环绕的中山大陆。而在北部北海是一片汪洋与零星群岛。赵牧所在之地是东山大陆华夏区。东山大陆又分为好多块巨大的区域，比如华夏地区、波斯地区、天竺地区。赵牧看了看，他可以选择去别的大陆建造领地，不过他没有选择，毕竟自己是华夏人，去别的地方还真不习惯。另外，他所掌握的信息也都集中地东山大陆华夏及其周边地区，这里也有自己熟悉的人。赵牧目前所在的位置在江都兖江，而这里有一处优越之地，名叫兖山渡。此处背靠大山，面前是广阔平原，临近旁边岭南山，与之隔着一条兖江，资源丰富，交通便利，很适合前期发展。就选这里吧，兖山渡。最终，赵牧将建造地点选择了兖山渡。丁，目标位置兖山渡选择成功，请为您的领地命名。神木村。赵牧不假思索道。丁，命名成功，领地建造中。建造成功，正在将您传送到您的领地。一道亮光将赵牧包裹着，随后消失不见。再出现时，赵牧已经来到了一处村落。第4章神木村。这村子还算不错，房屋建筑整洁清新，它正处于中间十字路口，2条道路交叉贯穿东西南北村口。唯独就是房子少了些，人也少了且，欠缺了些生气。赵牧随手一挥，一道领地信息面板出现在其面前。领地神木村，等级1级，品阶稀有。
领主赵牧，村长。领地声望0，领地战魂0，成功抵御外地入侵或者攻打其他领地。遗迹完成特殊任务获取，可用来在商铺兑换稀有物品。领地状态安居乐业，洞天福地。特产无。人口25-500，面积400m×400m，包括村子以及势力范围。民心90，治安90，繁荣度5，政治文化5，经济5，军事力量5，气运9。领地资源木材1000，石材1000，粮食1000，铁矿1000。领地资金0金0银2灵铜文。拥有建筑1级议事厅，1级民房，1级铁匠铺，1级农田，1级药铺。城防工事1级石墙1000-1000，石质栅栏200-200，石质城门500-500。领地特性安居乐业。领地资源获取提高 50%， 建造速度增加 50%， 领地声望加成 50%， 领地战魂获取 50%。 洞天福地。居民悟性、资质、修炼速度得到大幅度提高，增加领地附近资源刷新量，有几率刷新出稀有资源以及特殊英雄。祥瑞，增加领地对流民、侠客、异宝、珍稀资源、巨兽的吸引力。注：吸引力增加也可能招引巨兽、流寇的袭击。龙喜飞升，当领地品质提升至神级后，有机会飞升。龙喜在，领地在，牛皮！龙喜建造的领地果然牛皮。虽然事先赵牧心中早有准备，但是当他看到领地信息之时，还是被吓了一跳。上一世赵牧建村还是在一次偶然机会击杀巨兽 BOSS 得到建村令，其领地品质也只是普通的不能再普通的村子了。然而用龙喜建造的领地，这一上来就是稀有品级的领地不说，一些基础领地建筑也都给建造齐全了，这倒是给赵牧省去了不少实力。而且村落面积也大，防御设施上来就是实质的，这比那些木头的做的要强出许多，这也极大的提高了领地的安全，这才出其尤为重要。更重要的是其领地特性状态让赵牧惊叹不已。有了这领地特性，外加上赵牧上一世的领地发展经验，他不想崛起都难。不过树大招风，却也容易引来袭击，看来得抓紧发展才行。赵牧抿了抿嘴，在这世界中那些创建的村落瞬间就被毁灭的事情不在少数，他可不想自己刚刚建造村子还没过夜呢就人给拆了。虽然他相信现阶段基本上没有谁能够攻破自己村落的石墙，但在这残酷的世界中可不能掉以轻心。丁，恭喜玩家赵牧建造第一个村落，获得首件奖励首件礼包 X1。 正当这时，耳边传来了系统提示音。我去，这才刚进游戏就有人建村了吗？不对啊，这建村令哪里来的？打怪吗？我刚刚差一点被树林那头野猪给拱死了。赵牧看到了加好友，只要你告诉我建村令获得方式，大大赏赐。赵牧，给你1000万，把你的村落地契转让给我。在赵牧手剑传开之后，东山的玩家都炸裂了，一条条信息不断刷屏，而赵牧好友的位置不断飘红，瞬间到了999加。都他妈别加我了，我是叫赵牧，但我不是那个赵牧啊。同名的玩家有被骚扰到，赵牧懒得理会，直接开启免打扰。丁，恭喜您建立领地，获得一次英雄招募机会。这时一道信息传来，顿时让赵牧为之一振。因为龙喜的招募次数需要攻城略地来换取，可以现在神木村的实力别说攻占了其他村落了，顶多能够自保，让他攻城领地来换取还是有些难度。这一次免费的召唤机会，赵牧自然不会放过，用龙喜招募能招募最低稀有品质的英雄，这对他来说可是一个极大的福利。若是能够召唤来一个不错的英雄人物，那将成为他极大的助力，加速发展，早些攻城略地。只要攻占的领地越多，那他招募的英雄也就越多，这样不断的滚雪球，永远快人一步。使用赵牧直接开始了招募，心中祈祷的要来个牛逼点的人物。瞬间手中喜印开始快速震动，随之飞掠悬浮而起，不断闪着光亮。赵牧的心也跟着紧张的跳动起来。英雄大致分为文臣武将以及特殊人才，文臣武将这些都很熟悉，特殊人才便是一些偏辅助类的英雄。比如沈万三，你让他统兵打仗他不行，让他治理国政他也不行，可若让他经商贸易，可是易如反掌。文臣武将都可以，只要不是特殊人才就行。若是武将，他就可以早些外出发育；若是文臣，也可以帮赵牧治理领地，让其没有后顾之忧。而现在神木村刚刚开始发展，若给个特殊人才，对赵牧来说倒有些鸡肋。但真正意义上的好，自然是文武双全，不但武力值高，也要有谋略，能够统兵打仗。比如孙武、李靖、岳飞、前秦王蒙等，这些都是难得一遇的将帅之才。将帅之才可遇不可求，若能得其，
那对赵牧以及神木村发展来说，无疑是有巨大的帮助。叮，终于龙喜停止了跳动，一道英雄人物信息面板出现在赵牧的面前，一道声响也随之传到了赵牧的耳畔。叮，获得传说级英雄韩信，是否召唤？韩信，类别武将，品阶传说，等级1，资质 S， 武力88，统帅94，谋略93，政治55，战斗力428，装备鳞甲、短剑、长枪。特技国士无双，韩信所有资质加5。背水一战，韩信统兵时，若当己方兵力少于敌方兵力，触发背水一战效果，增加自身以及己方士兵的战力，获得巨大士气加成。韩信，竟然是韩信！赵牧激动道，呼吸都急促了。韩信的名声无人不知，无人不晓，国士无双，西汉开国元勋，刘邦的大将军，统兵多多益善，百战百胜。刘邦若是无他，恐怕历史上就没有汉朝这个朝代，就连西楚霸王也败在了他的手中，垓下之围，逼得项羽乌江自刎。韩信更是难得的将帅之才啊！统帅跟谋略都到了90多，外加上国士无双的特性，统帅都接近100了。看到韩信的属性面板，赵牧脸上尽是激动与兴奋的神情。有了韩信在，何愁统兵不成？召唤，召唤！赵牧的激动无以复加。第5章，国士无双韩信。一道光芒闪过，一名身材挺拔、面容俊朗、身披锐甲、腰挂佩剑、手持长枪的男子出现在赵牧眼前。末将韩信，参见主公，属下愿辅佐主公成就霸业，赴汤蹈火，在所不辞。此人正是韩信。后者见到赵牧后，单膝跪地，抱拳躬声道。后者看向赵牧的眼神十分恭敬，要知道用玺印召唤出来英雄，可是对其宿主绝对的忠诚。哈哈，能得淮阴侯，胜过千军万马。淮阴侯，快快请起。赵牧朗笑道，嘴都乐开了花，连忙将韩信搀扶起来。正在赵牧高兴之际，没一会儿，几名村民围绕过来，来到赵牧跟前。老夫何山，携带神木村众人拜见主公。为首的是一名头发灰白的老者。何山，类别文臣，品阶史诗，等级3，资质 A， 武力30，统帅59，谋略68，政治79，战斗力98，装备藤甲、长枪。特技资源产量增加 5%， 繁荣度增长提高 5%。开局一老头，经典副村长，竟然是史诗级别。赵牧先是一愣，随即脸上露出喜色，领地附送的管家竟是史诗级别的人物。随着老者行礼，身后的20多人也都跟着跪拜行礼。诸位都是神木村的子民，与我都是一家人，不必多礼，快快请起，日后见我无需跪拜。赵牧将眼前为首的老者何山搀扶起，随后对众人柔和一笑，留出了亲人的一面。他毕竟是现代人，对于那些跪拜之礼并没有那么看重，而赵牧的一番话却是这让的眼前地位尊卑、阶级分明的众人面面相觑，心中无不动容。何老，简单介绍一下神木村的情况。赵牧对何山道。后者点点头，对赵牧道，回禀主公，目前咱们神木村铁匠铺一座，药铺一座，良田，人口共有25人。微微点了点头，这些赵牧都知道。何山继续道，负责村子守备的共20人，分别东西南北4个村口，队长是杨丽。20人，这是目前神木村的兵力。这对那些寻常刚建立、兵力只有2、3人的村落来说，已经算是不错的了。可这对赵牧来说，准确是对韩信来说，20个人可真不够看的。杨丽是谁？赵牧的目光扫向何山身后的几名身披藤甲、手持长枪的人群。随着赵牧话音落下，其中一名面容坚毅、身材壮硕高挑的男子迈步走了出来。小人杨丽，拜见主公。男子俯身跪地，躬声道：我不是说过不用跪拜的吗？快起来吧。赵牧开口道，随后将杨丽扶起来，目光扫寻而去。杨丽，品阶史诗，等级7，资质 A， 武力88，统帅72，谋略68，政治58，战斗力636，装备藤甲、长枪、配弓。特技灵风枪法，长枪筋要造成伤害正 10%， 处于驻守时战力提升 5%， 又是史诗级别。赵牧喜出望外。虽然杨丽比起韩信来说的确差了些，但是作为新建村落赠送的武将，资质已经算是好的了。毕竟建村附赠的人物是史诗级别，可不多见。一个传说，2个史诗，这般开局，赵牧直接五虎起飞。相信没有多少人能够在这个阶段比他更好了。不错，杨丽，以后我们神木村的安危可就托付在你手中了。赵牧点点头，看向后者正色道，
随后便将其提升为神木村护卫统领。属下定不会辜负主公所托，就算身死，也不会让敌寇踏进我们神木村半步。杨丽神色一正，随即扑通一声跪伏在地，抱拳震声道：“好！”赵牧将后者扶起，随后又对众人介绍道：“这位是韩信韩将军。”几人相互行礼示意。今后神木村的发展还需要诸位戮力同心方可。赵牧在此先谢过诸位了。说完，赵牧对众人拱手作揖，神色凛然：“请主公放心，我等定会誓死追随主公，鞠躬尽瘁，死而后已。”韩信、何山等人见状，纷纷抱拳回应。叮！神木村众人齐心协力，团结一致，触发君臣同心效果，增加领地发展速100%，持续1天。在领地状态栏上又增添了一个君臣同心。领地发展速度囊括建造、生产、招兵、训练以及民心、政治、繁荣度等一系列经济文化军事相关事务。领地发展速度翻倍，这对前期来说十分珍贵，可遇不可求。听到耳边传来的系统声音，赵牧嘴角一咧，脸上露出了满意的笑容。身为重生者，一些隐藏任务亦或是小技巧他都知晓。随后他对何山道：“何老，目前神木村人众过少，得抓紧时间招收流民才行。村外还有大片荒地未被开垦，但凡招来的流民，人尽其地，每家每户都会有田耕，有地种。主公仁义之心，真乃我神木村之福，令老夫钦佩。老夫明白，请主公放心便是。”何山脸上挂着和煦的笑容，对赵牧躬声道：“丁，恭喜您发布利民政策，神木村民心加10，治安加10，您获得政治+1，谋略+1，魅力+1。”耳边的系统声音一趟而过，赵牧继续道：“另外，从流民中挑选些精壮士兵，招兵的事情也不能落下。外面世道混乱，我们也要有自保的力量，这些事情就麻烦何老了。目前神木村兵力才20人，简直不够看的。”赵牧刚刚得到淮阴侯韩信，日后是要让其统兵的。要知道韩信点兵多多益善，让其统领这些20拉哀人，而且还都是没有经过训练的民兵，那简直是在羞辱人了。即便韩信有背水一战的特技，智勇过人，可在面绝对人数压制，一切胜败都变得那么朴实无华。在领主世界，决定一名领主强弱，不是你领地大小，不是你领地经济富不富裕，而是一名领主手中所统御的兵力。军队人马才是决定一名领主强弱的重要判断标识。就算是兵仙战神韩信，在面对千军万马，让他统领110来个人，巧妇也难为无米之炊，他也难有作为。目下虽未创建兵营，所招收的士兵也只是民兵而已，战力自然不比正规军，但也料胜于无。主公放心，老夫定当尽力。何山躬声道：“发展增加100%的 buff， 仅是维持1天的时间，赵牧不能浪费。做了一些的安排后，便将众人遣散，各自忙碌。当前之计，收人招兵是重中之重。”见到离去的众人，赵牧随即便将目光转向背包，一个紫色的小包裹映入其中。第6章强盗来袭。丁，打开手件礼包，获得粮食5000，木材5000，石料5000，铁矿5000，获得稀有马匹汗血宝马 X1，英雄经验单 X10，领地资金1000金币。汗血宝马，那可是马匹中的稀有品种，日行千里，跑图的良驹啊！而英雄经验单，顾名思义，自然是用来英雄升级所用。将那些材料收入玺印中，赵牧直接将宝马召唤出来。汗血宝马，等级1，品级稀有，速度 A， 耐力 A。简介：宝马良驹，汗血宝马，日行千里，千金难求。看到如此，赵牧满意的点了点头。有了此马，以后赶路行进要方便不少。不好了，主公，村南口来了一群强盗，正在叫嚣着要闯进咱们村子。杨队长正在带人跟他们对峙，您快过去看看吧。正当赵牧高兴时，突然一名村民慌张跑了过来，急声道：“强盗！”赵牧挑了挑眉头，有些诧异，这才刚刚建村就来了强盗，看来这特殊领地吸引力就是强。走，去看看。赵牧脸色微沉，随即在那村民的带领下，与韩信一同去了村口。来到村南口，此时石门旁聚集着众多神木村的民兵，为首的正是杨丽。而在众人前方不远处，有着大约30-40号人，一个个气势汹汹，他们面露凶煞，半裸赤壁，头戴裹巾，手持大刀，典型的强盗装扮。你们这群小崽子，吃了熊心豹子胆了？这是我们鬼头帮的地盘，也敢在这里建村子？经过我们同意了吗？留下钱财与女人，其他人都给我滚蛋！为首的一名强盗提刀叫嚣道：“你们这群鬼头帮的强盗，无恶不作，人人得而诛之，真是太猖狂了！”何山老脸恼怒，震声道：“要战便战，真当我们是软柿子不成？”前方的杨丽紧握着长枪，眼眸紧盯着眼前众强盗，神色凝重。神木村的士兵才20人，
而对面强盗有30-40号人，多他们将近1倍。眼下形势有些严峻，猖狂！你也不打听打听，这眼江一块哪有我们鬼头帮惹不起的？你在我们地盘建村子，这村子就是我们的了。识相的赶紧将女人和钱财留下，不然别怪我手中的大刀不长眼。那强盗蛮横道，态度很是嚣张，挥舞着大刀，呼呼作响。你！神木村众人义愤填膺，哼，这偌大的眼江可不是你们鬼头帮说了算，而这神木村也不是你们的。一道轻笑声在神木村众人身后传来，一道高挑俊朗的少年从人群中缓步走出。啊，主公您来了！他们见到赵牧到来，神木村众人心头皆是一喜，毕竟后者是神木村的村长，是他们的主心骨领头人。赵牧的出现给神木村的村民一记定心计。何山连忙道：“不用说了，我都知道。”赵牧微了摆手，随后目光转向面前的强盗。鬼头帮，赵牧是知道的，是在这眼江中下游地区的一群强盗山贼，其老巢算是2级的小匪寨。赵牧本想先发展一会儿，然后再去剿灭鬼头帮，没曾想自己这才刚建村子，后者就找上门来。你是谁？那名强盗开口问道。我就是这神木村的村长赵牧。赵牧轻轻拍了拍衣衫，开口道：“村长。”闻言，那名强盗先是一愣，随后嗤笑道：“原来你们村子的村长竟然是一个毛头小子。”随着后者话音落下，身后众强盗皆是发出朗声嘲笑，这声音刺耳，让得神木村众人十分震怒。放肆！何山怒声道。赵牧咧了咧嘴，随后偏头对一旁的韩信轻声开口道：“韩信，末将在。”韩信迈出一步，躬身抱拳：“去把他的头颅给我砍下来，记住要快，别让他感到疼。”赵牧淡淡道：“末将领命。”话音落下，韩信便转身迈步走出。见此，那名强盗脸色瞬间阴沉了下来，身后几十名强盗也都在磨刀霍霍。敢对主公不敬，我看你是活得不耐烦了。韩信反手一握，一杆银白长枪出现在其手中，枪尖抵地，发出刺耳摩擦的声音。光看这气势就知道绝非常人。狂妄的小子，看我先取了你的脑袋！见此，那名领头强盗面色一凛，当即提刀怒杀而去。砰！韩信脚掌一跺，3步并2步，一跃而出，手中长枪不断抖动，刺出朵朵枪花。刺了！锐利的长枪撕裂着空气，划出一道寒影，对着前方洞穿而出。呼哧！那名强盗只是觉到眼前一道寒光袭击而来，紧接着原本冲杀出去的身影骤然停止，一股无名的寒意自其喉间传递开来。那对惊骇与恐惧的目光缓缓看着早已经深深没入其中的长枪，嘴巴张开想要说话，却还是开不了口，鲜血如泉水的一般从其口中涌出，浓浓的恐惧与悔意在其心头浮现。然而这世上没有卖后悔药的。韩信骤然抽枪，鲜血飘洒，银白长枪被染红。扑通！那名强盗轰然倒地，脖子上一个血窟窿，鲜血染红地面，抽搐了片刻后生机全无。啊！领头的强盗当场惨死，身后众强盗皆是面露惊慌，躁动不安。赵牧神色安定，只是淡淡瞥了眼地上惨死的强盗，心中无波澜。面对这样的情景，换作是其他进入领主世界的地球人，肯定会惊慌失声，震惊不已。虽然是游戏，但这里的一切都跟真实没什么两样，人死了也一样会死。然而赵牧是重生者，这样的事情，这样的场面，他见过无数次，也经历过无数次，早已经泰山崩于前而色不变。死个人根本不算什么，为君者若无胆色，又何处是？在韩信将领头的强盗击杀后，不光其他强盗吃了一惊，就连神木村的村民也都吓了一跳，目光不眨地看向前方的男子。没想到主公身旁的这位将军竟这么厉害。头领已死，神木村村民士气大振，杨丽等20名护卫分列而出，将剩下的30-40人强盗给团团包围。即便对方人多，众人也丝毫不惧。哗！现在轮到那些强盗慌了，他们现在实力最强的首领已死，群龙无首，宛如没了领头的群羊，一片慌乱。见此，赵牧嘴角微微挑了挑。那死去的强盗首领等级已经达到了10级，算是很高的了。然而就在前不久，赵牧已经给韩信使用了英雄经验丹，等级来到了5级。虽然还差着一半，但是韩信作为传说级别的英雄，对付这些低级的强盗也依然绰绰有余。不是赵牧怂，只是他自己那点属性，他心里还是有点13数，出去一碰就倒，这种事情还是交给手下人比较好。身为领主，有些事情没必要自己亲自动手。壮士饶命，好汉饶命，村长大人饶命，我们也只是因为饥荒被逼无奈才当了强盗，您大人有大量，就放过我们吧。剩下的强盗都快哭了，扑通一声皆是跪伏在地，惧怕的看了眼韩信，又对赵牧祈求道：
虽然赵牧未出手，但是那名青年将领却是听从赵牧的话，而这也就代表了赵牧的实力。若你们愿意归降于我，我不但可以饶你们一命，而且也不会亏待你们，保证让你们每个人都能有饭吃，都过上好日子。赵牧盯着他们认真道：愿意，我等愿意归降。他们心动了，当强盗也是为了活命，能够活下来，他们自然愿意归降，连忙祈求。赵牧满意点点头。丁，鬼头帮36名强盗向您归降，是否同意？耳边传来了提示音。同意。赵牧随即掏出玺印，将其抛出，悬浮在36名强盗头顶上方，旋即一道道柔光散落而下。丁，招降成功，恭喜您获得36名强盗手下。多谢主公不杀之恩，我等愿意为主公效犬马之劳，赴汤蹈火，在所不辞。36名强盗跪地抱拳，神色无比诚恳，对着赵牧齐声恭道：都起来吧。赵牧收回玺印，随便扫了一人的忠诚度，都是100，当即满意一笑。若是换作寻常招降，无论怎样，投降过来的人忠诚度都是50起步，不会太高，以后甚至还要提防造反的危险。然赵牧不同，他有飞升龙玺，用其招降的人忠诚度都是100，对赵牧是绝对的忠诚，这对他以后的发展也将起巨大的作用。虽说这些人是强盗，但比起普通民兵实力要强，这对前期发展来讲也是一份不错的力量。况且用龙玺招降将会是100%忠诚，赵牧为何不收？来多少人他收多少，只要能够忠心于他，为他所用，赵牧又何须在意对方的身份呢？主公英明，主公威武！赵牧先斩杀强盗头领，又招降安抚36名强盗，此举无不让神木村村民动容，众皆是发出了满心的欢呼。赵牧回首看向身后的神木村众人，心中泛起了涟漪。这就是我的村子，我的子民，我一定要好好守护。成为领主，在绝对拥有权力之后，也就意味身后背负着更大的责任。赵牧心中暗暗坚定，眼前的一切他要好好守护，也不枉他这次重生。相比如此，用招降的手段来扩众兵力，是最方便也是最快速的方式。龙玺招降虽然会有100%忠诚，但前提是对方愿意主动招降。若对方誓死不降，即便赵牧拥有龙玺，也无济于事，不能强行逼迫他们。而且据赵牧了解，沿江地带众多支线河流河水泛滥，不少流民流离失所，相信随着神木村招收的信息传播出去，定会有不少流民投奔而来。经过此事，神木村村民对赵牧是更加钦佩，不会因为其年龄而小觑不敬。第7章，欣欣向荣。丁，成功抵御鬼头帮强盗袭击，获得领地声望200，领地战魂100，获得经验2万。丁，恭喜您等级提升至5级。丁，英雄韩信等级提升至7级。与此同时，一道系统提示音传入赵牧耳畔，紧接着2道光柱接连从赵牧、韩信2人的身旁闪起。成功抵御鬼头帮袭击，因为领地属性的缘故，赵牧获得大量经验，等级来到了5级。身旁的韩信也是连胜了2级，到达了7级。随后赵牧看了下自己的属性面板，生命350，力量、敏捷、防御、灵力都是6，战力也提升到了55。见此，赵牧无奈苦笑，在没有装备的支撑下，光靠升级所带来的战力提升，就目前来讲可是微不足道。主公，这是从那名强盗身上搜刮财物，请主公过目。韩信迈步而来，随后呈上一个蓝色包裹。哦，见此赵牧眼前一亮。要知道，在游戏世界中，装备品质分为普通白装、精良绿装、完美蓝装、稀有紫装等，宝箱包裹品质同理。眼前这蓝色包裹，显然里面也会是完美级别的物品。接过包裹，赵牧没有犹豫，立即查看。一把长枪跟一件藤甲出现在其眼前。玄铁长枪，品质完美，基础属性攻击65，穿甲20，增幅属性力量加10，战力370。简介：使用玄银打造的长枪，锐不可挡。古藤绿甲，品质完美，基础属性生命450，防御25，增幅属性生命上限增加1%，战力330。简介：坚韧的古藤所制造，可抵挡刀枪水火。瞧见这2件装备，赵牧眼前顿时一亮。这2件装备算是不错的小极品装备，正适合现在的他。没有犹豫，赵牧旋即将其穿戴其身上。丁，佩戴成功。装备的战力也就等同于人物的战力，再将这2件装备穿上后，赵牧的战力直接飞速来到了755。瞧见自己战力提升，赵牧嘴角微微翘起，随即眸子扫向面前的韩信，在后者等级来到7级之后，其战力也是来到了860。回到村里，何山等人继续忙碌着招收流民，而那些投降的强盗，赵牧将其归于杨丽统御。这些强盗
本身还有些战力，用来做民兵城卫也是不错的选择。与此同时，也因为神木村的特殊吸引力，有着越来越多的流民不断向着神木村汇聚而来。对于这些流民，赵牧没有什么可以挑剔的，照收不误，统统拿下。500人的上线神木村，没多长时间便满员了。而随着这些流民的涌入，神木村渐渐有了人气，也变得热闹起来。赵牧也是满心欢喜。领地发展离不开人，但同样也离不开基础建设来获取资源发展。目前神木村的领地建设仅有议事厅、民房、农田、铁匠铺、药铺几样，而且还都是1级的。想要安置这将近500号人，光靠这些可不够的，同样所获取的收益也有限。所以在河山他们招收流民的同时，赵牧便着手安排神木村内部建设。他心神一动，手中的龙玺射出一道光幕，神木村的领地信息便是浮现在其眼前。可建造设施：1级伐木场、1级采石场、1级杂货铺、1级矿场、1级兵营。建筑名称：1级伐木场。简介：基础建设之一，可开采木材。产量：1000天。建造消耗：200木材、100弹头、100粮食、1000铜币。建造时长30分钟。赵牧眼眸一扫而过，随即手指轻点，叮！伐木场激活完成，请选择安放位置。随后盯着面前神木村吸引，赵牧选择了村外后山一处空地，手臂轻轻一挥，将伐木场安放此处。叮！伐木场建造成功，消耗资源500木材、300弹头、200粮食、1000铜币。首件礼包赠送了5000多的资源，这些建设消耗对于赵牧来说不痛不痒，并且还赠送了1000金币。1金币等于10银币，1银币等于10铜币。为了后面方便使用，赵牧直接消耗了200金币，各自兑换了1000银币和1万铜币。叮！采石场建造成功，消耗资源。叮！矿场建造成功，消耗资源。叮！杂货铺建造成功。叮！兵营建造成功。因为龙玺的缘故，建筑的建造直接秒建造，没有了建造消耗时间。赵牧手指连点，将剩余其他设施建造完成，随后各自放置。原本有些空荡的神木村，片隙之间伫立起一座座建筑，点缀于此。突如其来的一幕，也是让河山等人惊愕。他们何曾见过这样的情景？旋即目光看向赵牧，更是钦佩不已。主公，目前神木村流民已经招满，村门口还有众多流民要进来，您看。河山走到赵牧近前，躬身抱拳道。赵牧点点头，道：我知道了，此事我会处理，让他们不要着急，现在城外等候。另外，将目前所收的流民安排一下，分配工作。我们神木村可不招闲人。另外，注意下有什么特殊特长的流民，将他们留下，好生招待。赵牧叮嘱道：神木村的特性可是会招引一些人才英雄的，说不定这些人中会潜藏着一些牛逼人物，这一点必须留意。老奴明白。河山点了点头，随即退下。之后，河山分别安排了流民的工作分布，敲打声不断，来往忙碌的身影络绎不绝。一切正向着赵牧所预料的方向发展。神木村目前只能招收500人，想要扩招，很简单，就是领地升级。赵牧随后看了看当前领地升级的要求：1. 领主达到10级；2. 领地声望达到100； 3. 民心达到60以上； 4. 经济实力达到50以上； 5. 人口达到100； 6. 领地繁荣度达到300。升级消耗10金币、石头1万、木材2万、粮食5000。看到上面的条件，赵牧微微抿了抿嘴唇。目前神木村人数招满，人口方面自然达到。神木村现如今民心52，经济24，领地繁荣度35。随着人口的增多，领地的民心与治安可能会有所下降，但其经济与繁荣度却是在增长。而且在建设神木村的时候，也消耗了不少资源，外加上领地发展的 buff 以及领地特性，想要达到以上的升级条件，却花费不了多少时间。所以目前剩下的一个是赵牧自身的等级，还一个便是领地资源。赵牧现在5级，距离10级还差着5级。这才刚刚开启游戏，寻常人都在1-2级左右，像赵牧一样能够达到现在等级的可是少之又少。但是想要达到了升级领地，这个等级可远远不够，看来得出去一趟了。赵牧轻喃道：眼下重要事情便是外出提升等级，顺便获取资源。第8章建造兵营。有了这个想法，赵牧马上付诸于行动。不过在此之前，赵牧心中最关心的便是神木村兵力的情况。想要在这残酷世界生存，实力是必备条件。建筑名称：1级兵营，完美。简介：1级兵营，训练培育士兵之地，所训练培育的士兵要比精良品质兵营要好。可培育兵种：枪兵、刀兵、盾兵、工兵。当前一次最大可训练人数20，消耗时间1天。没想到会是完美品质的兵营。望着手中悬浮的兵营全息影像，赵牧眼前一亮，
随后他便探查兵种的信息。枪兵 LV1， 生命760，攻击59，防御26，战力286。刀兵 LV1， 生命730，攻击48，防御33，战力277。盾兵 LV1， 生命1000，攻击25，防御47，战力210。工兵 LV1， 生命520，攻击67，防御19，战力301。枪兵攻击高，盾兵防御高，而刀兵比较折中，偏向灵活，剩下的工兵自然是远程攻击了。兵种之间各有优劣，各有所长，若能相互之间达成配合，可以发挥出强大攻势。而这便是朕身为重生者，赵牧可是明白这其中的关键。不过现在谈及这些还为时尚早。丁，请选择训练兵种。枪兵。丁，请选择训练数量20。丁，枪兵训练中预计消耗时间1天。看到眼前正在倒计时的黑色表中，赵牧嘴角抿了抿。1天时间，我可等不了这么久。是否消耗10金币，立刻完成兵种训练？是。时间对于赵牧来说可是弥足珍贵，他可没有闲工夫等待着兵种训练完成，当即是消耗了10金币，完成了对枪兵的训练。丁，恭喜您枪兵训练完成。丁，恭喜您获得20枪兵，领地军事力量增加2点，有了他们的相助，相信您所在的领地实力将会更进一步。随着枪兵训练的完成，一道系统的声音便传到赵牧的耳畔，赵牧没有理会，随即将目光转向剩余兵种。丁，消耗10金币，20名刀兵训练完成。丁，消耗10金币，20名盾兵训练完成。丁，消耗10金币，20名工兵训练完成。首件礼包赠送1000金，除去200兑换的铜硬币之外，神木村领地资金有800金，消耗10个金币对赵牧来说根本不算什么，有钱就是豪横。没有犹豫，赵牧直接消耗了40金币，将这4种兵种全部训练完毕，总共80人。呵，80道身影整齐列队营中操练，见到赵牧到来，士兵们脸色一凛，单膝跪地，躬声抱拳，齐声喝道：“拜见主公！”神木村共有500号人，加上本有护卫、归降的强盗，以及这80人，目前的可用兵力更是达到了130多号人。这便是神木村现如今的兵力。都起来吧！望着眼前100道人影，赵牧脸上露出欣喜笑容。韩信，你觉得如何？赵牧指了指前方众多人影，对身旁的韩信道：“主公若想守住村隅，这些士卒尚可；若想攻伐匪徒寨，还需谋划；可若想破城掠地，却是难如登天。”韩信顿了顿，随后对赵牧畅言道。闻言，赵牧心中暗暗点头，望着韩信的眼眸中充满了赞赏。后者不愧是传说级别的统帅，难得的人才，一针见血。那不知道你需要统御多少人，才能够破城掠地呢？赵牧好奇问道。韩信笑了笑，道：“自然是越多越好。”哈哈哈哈，好！赵牧仰面大笑起来，拍了拍韩信的肩膀，道：“放心吧，这一天会到来的。”随后，赵牧在这新陪练的80名士兵中挑选了40人，刀枪盾弓各10人，以作此次出行的小队。部队集结完毕，赵牧没再停留。临行前，赵牧叮嘱何山、杨丽他们几句，安排妥当后，便连同韩信带领着40号人出了神木村。除此之外，赵牧还带了50神木村村民作为外出采集小队，外出拾荒采集。经过此役，相信不会再有土匪来闹事，即便是有，凭借目前神木村的10强防御，一般强盗土匪很难攻入其中。况且赵牧还新训练了士兵，这些士兵可比那些流民组织起来的民兵所能比拟的。倘若再遇到先前的强盗，杨丽只需要带领着剩下的40名士兵，便能轻松将其击退。离开神木村，赵牧一路沿尖上。赵牧之所以在这里建村，一个原因是因为这里资源丰富，交通便利，地理位置优越，适合前期发展。而另一个原因便是在这沿江之地有一块宝地，不仅物资丰富，而且妖兽众多，是升级的绝佳之地。植被名称红焰果，状态已成熟可采集。采集中。丁，恭喜您获得焰果 X1， 纤维 X1， 获得经验3点。植被名称松树，状态可砍伐。砍伐中。丁，恭喜您获得木头 X2， 松树皮 X1， 松果果 X1， 获得经验4点。一路上，但凡能够采集砍伐的东西，赵牧一个不落下，统统收入囊中。在其身后是众多神木村村民，同样也在忙碌采集，其周边是手持兵戈的兵卒护卫，保护着众人的安全。手掌对着面前矿石轻轻一碰，瞬间化作零散光影，一道道细小石块钻入赵牧的掌心。丁，恭喜您获得石头 X2， 铁矿石 X1，
获得经验5点。哟，竟然还是个铁矿！赵牧抿着嘴唇，好。正当这时，突然有着一道震耳欲聋的吼声传来，紧接着便是一道黑影自旁边草丛窜出，扑面冲向赵牧。赵牧暗道一声不好，脚掌连踏，身体本能的往后闪躲。虽然他现在战力低下大不如前，但是其敏锐的嗅觉与反应却依旧能够察觉到危机。那道黑影来的突然，又是突袭，巨大的掌印闪烁着锋锐的爪芒，直逼赵牧喉咙抓出。赵牧身形急速后退，与此同时，他手腕转动，一把玄铁长枪出现在其手中，欲作抵挡。嗡！而就在赵牧将要出枪刺向那道黑影时，自耳边传来一道裂风之声，一道银色枪影刺穿了空气，狠狠刺向那道黑影。好！那黑影突进的身影吃了一痛，骤然停了下来，兽目猩红，发出震怒咆哮。主公没事吧？方才出手相助之人正是韩信，后者提枪而立，护卫在赵牧跟前，眸子紧盯着前方黑影。无碍。赵牧摆了摆手，随后眼眸微沉，盯向前方。突如其来的一幕也是让身旁众人反应过来，一道道目光皆是望向前去。周边的士兵也都迅速拔出武器，做着抵御的阵势，将赵牧护卫起来。荆棘黑熊，等级12，状态愤怒，生命6900，攻击193，防御102。简介：生活草丛森林里的巨熊，说不定会从那里蹦出来给你一巴掌。第9章荆棘黑熊，12级荆棘黑熊。望着面前的黑色巨熊，赵牧微微一惊。密林中出现的黑熊一般都是8、9级普通的巨熊，大小也要比眼前的小得多。显然这只黑熊不是一般的熊，而是变异的荆棘黑熊。黑熊身躯庞大，全身布满黑紫色如荆棘般坚硬的毛发，阳光下闪烁着锐利寒芒。与此同时，在那巨大的头颅之上，一双猩红的兽瞳正死死盯着赵牧等人。好！自己的领地被侵犯，巨熊震怒无比，随即怒吼一声，庞大的身躯直立起来，宛如平地而起的高楼，足有3、4米之高。保护主公！韩信神色骤紧，持枪而立，站在赵牧身前，眸子紧紧盯着前方的巨熊。是！突如其来的一幕让众人震惊不已。随着后者喝声落下，身后众多民兵第一时间围了过去，将赵牧护卫起来。来人，在！盾兵在前，刀柄枪兵分列2翼，弓箭手后方攻击。韩信大喝一声，很快做了部署。得令！随着韩信话音落下，40名士兵很快做出调整。10名盾兵举盾在前，刀兵枪兵分列2侧，缓步推进。还没等巨熊发动攻击，一道箭雨便是浇临在巨熊庞大的身躯上。-8、-9、-142，一连串密密麻麻的数字不断从巨熊头顶冒出。别看这看上去很爽，可是实际上这一套伤害连100都没有。弓箭手的攻击虽高，却也破不了荆棘黑熊的防御，这点伤害对于后者来说宛如挠痒痒。与此同时，但却成功将其惹怒。好！黑熊直立而起，瓮口大小的熊掌向前扑杀，刮起一阵刺耳风声。吁！韩信沉喝一声，唰！面前盾兵齐齐立起盾牌，做着抵御的姿势，形成一面坚固盾墙。砰！而就盾牌形成的那一瞬间，巨大的熊掌狠狠拍落下来，那盾墙还未坚持片刻，强横的力量直接是将其击溃。860，10道鲜红的伤害数字在前方10名盾兵的头顶上飘过。啊呀！巨熊的一掌直接将盾兵防御撕裂，10名盾兵皆是被吐血震飞出去，惨叫连连。一名盾兵的血量也才1000，巨熊这一巴掌差点将其血条清空。速退！见状，赵牧眼眸一缩，大声道：“这10名盾兵可是他刚刚培育出来，珍贵的很，可不想这么快就葬送掉。”周边士兵闻言快速向前，将那受伤的10名盾兵抬了回去。后方神木村随行的村民也迅速过来，给这些受伤的盾兵包扎伤口。这只变异荆棘黑熊血厚防高，攻击也高，有些棘手。虽然它体型巨大，但行动缓慢迟钝，我们可以攻击其软肋。赵牧沉声道，面前的巨熊的棘手出乎了他的意料，后者无论等级还是各项属性都远远高出他们在场的任何人，想要对付起来可不是件简单事情。不过好在后者也有弱点，那便是笨拙。属下明白。韩信重了点头，随即组织了新一轮的进攻。这一次进攻，刀兵以作佯攻，充分发挥了后者灵活优势，吸引着巨熊的仇恨。枪兵弓箭手在侧翼后方输出。-21、-30、-12，一道道密密麻麻的伤害不断在黑熊头顶飘出。此次作战要比之前强上了不少，但若比起黑熊将近7000的血量，这点伤害有些杯水车薪。他的弱点是头和四肢，先一起攻击他的右腿。赵牧开口道，凭借认知记忆将眼前荆棘黑熊的弱点讲了出来。
韩信闻言点了点头：“主公，这头畜生怎能劳烦您亲自动手，交给属下便可。”见到赵牧迈步向前，欲要出手之意，一旁的韩信连忙拦住，抱拳道：“呵呵，韩信，你可别小瞧了我。”见到韩信拦住自己，赵牧自嘲一笑，虽然自己现在等级战力低微，但毕竟也曾是威震华夏的牧王，战力技能虽已不在，但其战斗经验与技巧却是深深刻在赵牧的骨子里。我的士卒在前方冲锋奋战，身为他们的领主，又怎能退缩居后？比起那些在后方指挥统御的领主，赵牧更喜欢与将士们一起冲锋陷阵，共赴生死。话音落下，赵牧迈步向前走去，手掌轻轻一握，玄铁长枪出现在其掌中，枪尖抵地，拖出一道长长痕迹。这……韩信瞠目，他何曾见过这样的愿意冲锋在前的领主？见赵牧的坚决之意，韩信便不再阻拦，随后道：“韩信愿意助主公一臂之力。”赵牧没再说什么，他脚掌猛然一跺，身影飞窜出，都让开！嗡！随着一声喝声落下，一道血银长枪洞穿空气，划过一道光影，狠狠冲向巨熊。前方士兵听闻，纷纷让开一条宽敞的通道，那柄寒枪狠狠刺向了巨熊的小腹。负68，一道鲜红的数字飘了出来，伤害不算很高，却引起了荆棘黑熊的注意。吼！黑熊嘶吼一声，挥动着熊掌拍向赵牧，后者一个侧转身躲过了熊掌的攻击，随后借势抽枪转攻向巨熊的右腿。负237，当枪尖刺向巨熊的右腿时，鲜艳的伤害数字飘了出来。吼！黑熊吃了一痛，猩红的目光紧盯着赵牧，震怒嘶吼，随即作势向着赵牧扑杀，与之纠缠开来。弓箭手攻击，其余人掩护主攻，一起攻击这畜生的右腿。后方的韩信开始指挥着士兵作战，说完后者提枪冲杀出去，配合赵牧一起发动了新一轮的进攻。赵牧脚下生风，身影灵活跃动，围绕着巨熊展开了犀利的攻势，后者的攻击都被赵牧轻松躲避，荆棘黑熊笨拙的劣势被赵牧捏得死死的。赵牧前世可是9大领主之一牧王，数不尽的杀戮征战，猎杀过无数野兽，凭借其丰富的战斗经验与技巧，他发挥出远超越当前属性的攻势。负26，负50，负228，一支支箭矢刀影枪尖，齐齐攻击在荆棘黑熊的右腿上，接连爆发出可观的伤害。砰！突然有着像是腿筋崩断的声音传来，只见得那荆棘黑熊仰面嘶吼一声，失去了平衡，当即是倒地挣扎抽搐。快！趁现在急火攻击他的右脚。赵牧眼前一亮，他知道后者的弱点耐力清空已经破了防御，而且在倒地之后，荆棘黑熊也攻击不了，这段时间大约会持续30秒，所以这30时间故被称为黄金30秒。领主世界的怪同样也分为3、6、9等，不过就眼前的荆棘黑熊也不过是10来级的普通变异怪，而且每个怪都有各自的弱点，其身上的每个部位都有防御耐力值，比如头，比如足1等，只要将其部位防御耐力值清空，那么再次攻击此处的伤害将会翻数倍之高。负64，负58，光是远处弓箭手的攻击就造成了如此高伤害。负520，负723，而赵牧与韩信更是打出了近千的伤害。急火秒掉！赵牧大声道，手中上长枪快速挥动，枪尖不断刺穿在巨熊的身体上，荆棘黑熊的血条以着肉眼可见的速度瞬间清空。叮！恭喜击杀12级荆棘黑熊，获得经验6000，获得20银币。第10章眼江谷地。叮！恭喜击杀12级荆棘黑熊，获得经验6000，获得20银币。清脆的系统声音伴随着巨熊的不甘怒吼，在这赵牧耳畔同时响起。巨熊庞大的身躯横倒在地，鲜血流淌不止，此时后者的生息已经消失全无。见到巨熊已死，众人皆是松了口气。6000经验对于赵牧韩信来说不算什么，但是对于身旁那些士兵来讲，却是一次丰厚的经验奖励，直接提升了3级，生命、攻击、防御等各项属性也都有所提高。原地休整，采集，伐木。赵牧发布了指令，众人各自忙碌起来。目标：荆棘黑熊。状态：已死，可搜寻。是否搜寻？搜寻！赵牧来到巨熊近前，手掌抬起对准巨熊尸体，随后一道道流光线影快速飞窜而出，将就整个巨熊尸体包裹，顷刻间消失不见。叮！恭喜您获得熊肉 X4、兽脑 X1、兽皮 X10、兽骨 X2、兽牙2、兽筋 X2，获得经验10点，搜寻经验3点。看着不断翻滚的讯息，赵牧心中满意一笑，这般搜寻还算丰厚。咦，这些地上是什么？在巨熊尸体消失的时候，2个荧光包裹出现在地上，立刻吸引住了赵牧的眼球。兽骨头盔，品质精良，基础属性生命230，防御12，
增幅属性：生命120，战力200。简介：兽骨编制的头盔很坚硬，具有很好的防御效果。其中一个绿色包裹，赵牧打开一看，是一件不错的精良品质的头盔。赵牧没有犹豫，直接穿在身上。此时赵牧的生命达到了1150，攻击力113，防御43，战力也达到了955，接近1000。随后赵牧又打开了另一件包裹，里面是一张图纸。图纸：玄骨戒指，品质完美。简介：按照图纸上的要求，可以在锻造台上可打造出一枚兽骨戒指。材料需求：兽筋 X20， 兽骨 X10， 精良皮料，兽皮合成。看到上面的材料需求，赵牧微微抿了抿嘴，这些材料还算容易获取，只需花些时间罢了。此次出行正好可以顺道收集上面的材料，然后等回村子的时候，将这兽骨戒指做了出来。戒指是加攻击的装备，而且这张图纸还是完美的，能够做出完美品质的戒指，也算是十分难得了。出发！在休息了5-6分钟后，众人便再度启程，向着西方进发。赵牧所去之地是兖江上游一处谷地，那里怪石嶙峋，云霞萦绕，用修仙的话语讲话，就是仙气飘飘呀。灵气充裕，各类药材、稀有树木等珍稀资源应有尽有，也同样吸引着无数怪兽聚集而来。那里的怪都是变异的怪，虽然难对付，但是经验高，击杀奖励也同样丰厚的吓人。赵牧想要快速升级，获取资源，此处算是绝佳之地。众人一边采集搜寻资源，一边赶路。因为目前神木村村民等级低，采集砍伐等级低下，不能采集一些高级的资源，只能采集一些低级的资源。采集、采矿、伐木等都属于生活技能，除此之外还包括炼药、锻造、工程、搜寻、种植、钓鱼等，等级越高便能够解锁相应资源。丁，击杀8级麋鹿，获得经验360点，搜寻获得。丁，击杀10级地蝎子，获得经验570。丁，击杀10级黄虎，获得经验580。一路上，赵牧带领神木村众人宛如强盗一般，一路横扫，但凡能够带走采集的资源，统统拿下。若非龙喜之中有超大量的储物空间，恐怕赵牧早就负重超标，严重超重，走不动道了。除了采集搜寻资源外，凡所遇见的怪也都没有放过，皆是死在了众人的枪口之下。他们的结局一目了然，便是被解剖搜寻，化作各类兽皮兽肉，落入赵牧囊中。到达兖江谷地之时，已经是下午时分。赵牧一路升级，等级来到了7级过半，而韩信则升了1级，剩余的40名士兵也都达到了5级。系统提示：您已进入危险区域兖江谷地。进入兖江谷地那一刻，赵牧便是感觉到周围的空气发生了丝丝能量变化，空气所蕴含的灵气变得活跃了许多。虽然赵牧现在灵力才6点，但是那种细微的波动还是能够有所察觉。大家小心点！赵牧回首小心叮嘱道，俊俏的脸上有些一丝丝凝重。这里的怪可都是变异怪，最低的也有15级，任何一只挑出来都比之前那荆棘黑熊强横出许多，全体戒备。韩信见此，当即沉声喝道：是。随着他声音落下，后方众士兵齐声应，紧攥着手中武器，触碰着甲胄，发出低沉声音。队伍气氛也变得凝重起来。出发！韩信沉喝道，以盾兵在前，刀枪分列两翼，整齐列阵，向着前方谷地行去。兖江谷地面积广阔无比，这里曾是兖江一片外滩大湖，只不过因为某种原因，湖水枯竭，形成谷地。此处多密林沼泽，异兽横行，十分危险。赵牧并没有命令部队深入，而是在其边缘游荡，探寻采集各类资源药草。当归、37。赵牧目光盯着不远处的植被，眼前一亮，却又是无奈苦笑一声。这是2种草药类植物，一个2级，一个3级品质。然而赵牧现在采集等级才以1级，采集不了2株草药，他还不配的好吧？不过虽然采集不了专属药物，但是只要采集草药植被，不论什么样等级品质的，都会给你基础的药草。采集中，恭喜您获得药草 X1， 采集熟练度3。将这2株草药采集，赵牧获得3株药草，再配上之前采集的1级红花草药，交给村里的药师，便能炼出1级跌打药来。在外围搜寻了半个小时，大部队并未发现有任何怪存在的痕迹。没有怪杀他们，光靠采集砍树所获得的经验可是少之又少。最后赵牧决定向着谷地深处进发。出发！简单休整之后，大部队便调转方向，向着谷地深处前进。高大的树木茂密交错，阳光都难以通过缝隙射入，即便是大白天，这里都是一片阴森。第11章生活技能。寂静的密林中，大部队人马循着毫无章迹的林间道路缓慢前行，一双双警惕的目光不断在周边灌木草丛中扫过，手掌紧紧攥着武器，以应对突发状况。不远处时不时传来不知名的兽吼，让得大部队的气氛变得有些紧张。
行进之间，赵牧不断释放探查之术来搜寻目标，躲避危险。这是最普遍低级的基础探查之术，可以搜查方圆20丈之内的资源，同样也可以寻敌避凶，预知危机。谷地资源颇为丰厚，各种药材植被，甚至一些稀有矿石木材应有尽有。这些稀有高级资源虽然需要较高的生活技能才能够采集砍伐，获得其对应的产物，即便等级不够，但也依然可以获得基础产物。比如2、3级草药当归3期，若采集等级达不到要求，是采集不到产物当归或3期，但却能够基础产物药草。而且越稀有的资源，采集所获取的熟练度要比普通低级的资源高出许多。寻常外面普通树木植被矿石采集只加1、2点的熟练度，但是在这里采集稀有植被却是能够得到3、4点的熟练度。虽说采集不到这些好东西，但是一路下来，赵牧的生活等级都是有了很快的提升。砍木、采集、搜寻、挖矿等级都来到了2级，可以获取一些相应等级的资源。除此之外，在众人不断向着谷地深处进发的同时，赵牧的大部队也遭受到了几批变异怪的袭击。这些怪比起之前外面遇到的变异荆棘黑熊，无论是等级还是实力，可是要强出不少。不过好在赵牧他们等级实力都有所提升，而且经过这段时间的磨合，将士之间彼此配合默契，战斗熟练，众人齐心协力将那些所遇到的怪全部摆平。这些怪也都掉落些装备和图纸，正好供给赵牧使用，提升了他战力。一块空地，大部队原地休整，士兵支撑起几座帐篷，劳累了一下午的众人都有些疲。在韩信的安排下，除却留下巡逻的士兵，剩下的以及跟随而来的神木村村民，皆是依靠着树木或躺在帐篷中休息。篝火燃烧噼里啪啦的声音在这寂静的空地响起。赵牧看了看自己的背包，药材、矿石、树木等各类资源琳琅满目，数量惊人。在将众人采集之物统计上交之后，赵牧这里总共有3万的木头，2万的石头，各类兽皮草药数千之多。升级领地需要1万石头2万木头，这些现在已经足够了，就差5000粮食了。赵牧随后看了眼升级领地所需要的材料，旋即开口轻喃道：1万石头2万木头看上去很容易获得，但这也是赵牧等集结神木村大部队人马一起砍木挖矿获得。若是单独一人砍木，砍一棵树给3、4颗木头，挖一个矿给3、4个的石头，算算这干多少石头木头，消耗多少时间。即便是依靠伐木场、采石场，那也得需要4、5天的时间。而至于粮食，可不像木头石头一样可以通过砍木挖矿获得，后者只能通过种田收成来获得。当然这也只是正规渠道，还有一种非正规渠道，自然是抢夺了。那位大佬有领地啊，求收留啊。领地？别想了，这游戏刚开哪来这么快就有领地啊？有领地啊？你忘了之前那个叫什么赵牧的手建了个神木村吗？那可是这游戏第一个领地哦。赵牧，呼叫赵牧，听到请回话。这他娘的怪好猛啊，我们队伍伤了3个人才将其击杀。烈风小队招人了，招固定队友，来的就是兄弟，一起开荒狩猎，一起在乱世中打拼。聊天频道里，恐慌迷茫震惊的众人渐渐接受了眼前的现实，开始了各自的谋划。赵牧简单看了眼，没再多去留意，便将聊天频道关闭。村长大人，这是小的随身带的干粮，您尝尝吧。正当赵牧低头思索之时，一双粗糙的双手正捧着干粮呈在了他面前。赵牧抬眼望去，眼前是一张老者面孔，正挂着慈善真诚的笑意。谢谢。赵牧暖意一笑，本想拒绝，不过见到老者那般坚定的眼神，便没再拒绝，随即接了过来，咬了一口干粮。诸位都还没有吃饭吧？都稍等一下，我给大家做好吃的。随后赵牧齐声环绕四周，对营地休整的众人说道。闻言，无论是士兵还是村民，皆是带着好奇的目光聚拢而来。赵牧坐在营地篝火旁，随即手掌一翻，今天上午所搜寻获得的各类兽肉、草木、野果分列一旁。在这生活技能中，还有一项技能叫做烹饪，也就是说做吃的。这些吃的不仅可以提高饱食度，甚至一些高级食物可以获得各类 buff 加成，增加战力。做菜自然是要有谱可循，若无菜谱，所做出来的东西可能会是黑暗料理，也可能是其他你不想要的菜品。地球方发生异变，一切还是未知初始，任何东西都需要等待玩家去探索追求。然而作为重生者的赵牧，所有的菜谱自然全部藏在他的脑海中，上一世他的生活技能可全部都是达到了满级，不光战力爆表，也是一位妥妥的生活大佬。主要生活技能不光可以采集制作锻造些所需资源材料，到后面升到一定等级也会增加战力，当然最主要的还是生活技能所带来的各种收益。比如锻造可以炼制打造武器，锻造等级越高，所打造的武器品质越好。比如炼药可以制作各类丹药，同理越高的炼药等级便会炼制更高级的丹药，这些无论前期还是后期都是十分吃香的。正所谓术业有专攻，这些生活技能都极为消耗时间与精力，
大部分人都是只选择一个方向去发展，因为他们已经没有其他时间与精力再去升级其他生活技能，所以就会出现专门锻造武器的大师，亦或是专门炼制丹药的炼药师，专门钓鱼的大师等等。但上一世赵牧可不一样，他可是统御一方的领主，各类资源召之即来，易如反掌，只需要的一声令下便能够呈现于眼前。赵牧也是依靠着领主的便利，硬生生将生活技能升到了满级。可即便这样，赵牧为了提升全部生活技能，也是花费了将近5-6年的时间。第12章烹饪美食。赵牧坐在篝火旁，在其身旁摆放着各类果蔬瘦肉，四周一双双的目光向这边投射而来。主公还会做菜呢，那我倒要好好尝尝主公做的菜了。一旁韩信开口笑道：“诸位，我们有口福了，能够吃到主公亲手做的菜了。”有人兴奋道。瞧见众人那一道道瞩目期盼的目光，赵牧摇头一笑，随即手掌一挥，选择了篝火烹饪。面前一口铁锅，一柄勺子，丁，请放入所需食材：4个野果，2块熊肉。烹饪中，耳边传来了翻炒的声音，片刻后飘香四溢。丁，恭喜您获得果香炒肉。丁，恭喜您成功解锁菜品果香烤肉，获得烹饪熟练度10点，获得经验1000，获得攻击力+2。听到耳边的声音，赵牧满意一笑。做菜解锁菜品还能够增加属性，提高战力，素菜提高防御，肉菜提高攻击力，汤类提高生命。当然，越高品质的菜品，提高的属性战力也就越大。都过来尝尝。赵牧随后对韩信笑道：“韩信，叫大家来吃饭。”是主公。韩信抱拳应声，随后转身对众人道：“来来来，兄弟们，都来尝尝主公做的菜，主公亲自下厨，这可是难得呀。”望着那色香味俱全的锅中美食，那些饥饿的士兵哈喇子都流出来了，也不含糊，围了过来开始品尝。丁 ，Triple X 士兵使用了您所做的果香炒肉，饱食度+10，经验+100。丁，韩信使用了您所做的果香炒肉，饱食度+10，经验+100。原本疲惫劳累的将士在吃了果香炒肉之后，之前的疲态渐渐消散，神色精气了许多。赵牧笑了笑，将目光转向一旁剩余的材料，微微顿了片刻，随后再度烹饪起来。就眼前这些菜，能做多少算多少，解锁新品菜，还能增加战力，又能吃，何乐而不为？丁，恭喜您获得小炒肉，烹饪熟练度+10。丁，恭喜您获得瘦肉燕果汤。赵牧一共做了10大锅不同的菜品，解锁新菜品后，攻击力加了8点，防御加了4点，生命增加100。虽说看上去提升微乎其微，但是菜品解锁有数百道，蟹若全部解锁，这将会是一个可观加成。但是越高级的菜越难做，所需要的材料稀缺，想要全部解锁可不是易事，所以做菜这事赵牧也不急于一时。都吃饱了吗？吃饱了，准备干活了。赵牧起身对众人咧嘴笑道。此时太阳已经落山，原本阴暗的谷地密林到了夜晚变得更加昏暗，只有明亮的篝火在哪里不断跳跃闪烁。嗷！正当这时，一道狼啸之声从不远处传来，片刻后，一道漆黑悠长狼影显露出来。青眼蝎狼变异，等级17，状态饥饿，生命1130，攻击230，防御98。简介：传闻蝎居的后代，生活草丛森林里，十分凶猛，常常成群结队出没。蝎狼全身漆黑，毛发簇拥成堆，前肢粗壮，后肢短小，锋锐的獠牙下滴落着唾液，一双青色的眼睛宛如大灯笼一般，投射出寒芒来。显然，这里的肉香气息将这头黑狼吸引过来。蝎狼来到篝火旁，轻轻嗅了嗅，找到几块残留的肉渣，开始吞噬起来。唰！正当此时，有着数十道人影从旁边密林蹦出，手持武器将蝎狼包围起来。嗷！见到这数十道人影，蝎狼发出一声高昂的嘶吼，随即发动了进攻，猛然窜出，尖锐的獠牙撕咬向那名士兵。嗡！枪尖飞速转动，发出呼呼声响，血银长枪狠狠抵在蝎狼的后背，不过却被坚硬的狼毛抵挡下来，摩擦出噼里啪啦的火花。负120，韩信一枪落下，阻碍了蝎狼的攻击，但却也成功吸引了他的注意力。青色的狼眸死死盯着后者，眼睛是他弱点。身后程传来了赵牧的声音：“孽畜受死！”闻言，韩信重重点了点头，随即冷笑一声，提枪冲杀而去。有了弱点攻击，外加上身旁众多士兵的协助，韩信很快便是将这只蝎狼击杀。嗷！然而在将这只蝎狼击杀后，接连又来了2只。不过有了上次击杀的经验，这2只蝎狼也步入了上一只的后尘。丁，恭喜您等级提升至8级。在将这3只怪击杀后，赵牧等级随之来到了8级。主公，这是这几个孽畜掉落的东西，请您过目。韩信随后拿着2个包裹来到赵牧近前道。赵牧接了过来，手掌一翻，将包裹打开，
里面是2件装备：狼牙头盔，品质完美，基础属性：生命520，防御20，增幅属性：生命加220，战力320。第一件是头盔，第二件是一件一甲。这2件装备的战力跟赵牧身上的相差无几，而且部位也重叠，所以赵牧没有穿，直接将其送给了韩信。多谢主公。接过这2件装备，韩信没有犹豫，立刻将其穿戴在身上。赵牧目光扫去，查看韩信的信息。韩信，品阶传说，等级9，资质 S， 武力86，统帅94，谋略93，政治55。基础属性：生命3960，防御149，攻击324，力量47，敏捷36，灵力21，战斗力2170。装备：短剑、长枪、狼牙头盔、狼牙铠甲。特技：国士无双。韩信所有资质加5。背水一战，韩信统兵时，若当己方兵力少于敌方兵力，触发背水一战效果，增加自身以及己方士兵的战力，获得巨大士气加成。多多益善，为解锁。瞧见韩信的基础属性，赵牧不觉暗暗点头，不愧是传说级别的英雄，这样的面板属性比起他来只强不弱。韩信出众的是他的统帅与谋略，但是其国士无双的特技让得其武力增加了5点资质，这让他从80的档位直接来到了90的档位。就光其武力来讲，就比起那些专门的武将来说，都是有过之无不及。这韩信将是他日后重点培养的英雄。大家先休息，清扫战场。随后赵牧来到蝎居面前，开始搜寻解剖，获得了7张兽皮、7块蝎狼肉以及零散的兽骨、兽牙。救命！正当众人忙碌清扫战场的时候，不远处密林中传来了一道紧张的呼救声。片隙时间，一道娇小的狼狈身影从草丛中传出来，满是泥泞的脸上带着惊恐之色。第13章隐藏任务。救命！众人循着声音望去，便是看到一位满身泥泞的少女正向他们这边狼狈逃窜，水灵灵的眼眸中满是惊恐之色。突如其来的一幕也是吸引了赵牧等人的注意。赵牧看向那小女孩，眼前顿时一亮，后者不是地球玩家，而是游戏中的角色，以他多年的经验，这很有可能会触发特殊任务。小妹妹怎么了？众人围了过去，赵牧将跌倒的小女孩扶起来，一脸关切地问道：我们遇到了坏人，坏人要杀我们，姐姐被坏人抓走了。像是终于见到救命稻草，小女孩紧绷的弦终是断了，哇哇大哭了起来。坏人？什么坏人？韩信问道。小女孩泪眼婆娑摇了摇头，她什么也不知道，只知道遇到了坏人。坏人来了。这时不远处传来一声兽鸣嘶吼，片隙时间，有着10数道人影骑着獠牙凶兽正向这边飞快奔袭。那些人影半裸上身，兽骨披肩，发达的肌肉上绘制着奇异的兽纹，光着头扎着辫子，面露凶煞，在赵牧等人面前停了下来。嘿嘿嘿，小丫头，跑啊！我看你往哪跑，跟我们回去，你姐姐可还在寨子里等着你呢，好让你姐妹俩团聚。那领头的光头刀疤男子扬了扬手中的古刀，对前方的小女孩咧嘴笑道，脸上流露出淫邪的笑容。前面的队伍劝你们不要多管闲事，这里可是我们御兽帮的地盘，识相的留下这小女孩，赶紧离开。刀疤男子身旁的瘦脸男子冷笑道。面前营地大约有着30-40号人，除却面前赵牧韩信几人外，身后的人员都是粗布麻衣装扮的村民。在他们看来，显然赵牧的这支队伍像是来进山采集的。御兽帮。听到这个名字，赵牧眼前一亮，脸上的神情顿时涌现出一抹惊喜之色。这个御兽帮不过是这兖江谷地的一方小势力，但是在上一世却是让人趋之若鹜的，不惜花费高价重宝都要寻觅的势力。如果赵牧没有记错的话，他们的帮主名叫范蠡，不过才15级，实力比之谷地的异兽还要差了许多，但是后者却能够在此地屹立驻足，其凭借便是这御兽2字，而这也是让得上一世的各方势力都为之疯狂的秘籍。御兽顾名思义，便是能够驱使妖兽，让其听命于自己。妖兽野怪本身实力强劲，战力凶猛，试想一下，若是能够拥有一支全部由猛兽组成的部队，那就将会是一个怎样的画面？就比如眼前那群人，其胯下的獠牙猛兽是一种桃兽，十分凶猛，极难驯服，眼下却成了这群人的坐骑，可见其御兽独特之处。你们聋了吗？将小女孩交出来，然后赶紧滚开！那名干瘦男子见到赵牧等人不为所动，脸色一变，随即怒喝一声。小女孩泪眼直勾勾看着赵牧，没有说话，小脸上尽是惊恐与不安。丁，恭喜您触发隐藏任务，保护小女孩，是否接受？耳边传来的身影让得赵牧精神为之一振。接受。任务的稀少，赵牧心中比谁都明白，而且这次还是隐藏任务，
他没有理由拒绝，当即是选择接受。丁，恭喜您接受隐藏任务，保护小女孩。任务内容：小女孩遭到御兽帮劫匪的追捕，请击退御兽帮劫匪。当前任务并没有显示任务奖励，但是赵牧知道剧情任务的奖励都在后面，而且奖励也越发丰厚。放心吧，我们不会让你落到坏人手里的。赵牧摸了摸后者的脑袋，开口笑道。小女孩钻到赵牧的怀里，用力点了点头。既然让我们遇见了，今天你们谁都别想走。那领头的刀疤男子显然没有打算放过赵牧等人。后者话音落下，身后的7、8名御兽帮成员纷纷亮出武器，面露凶煞，其胯下的桃兽也是发出了在阵阵低吼。韩信，赵牧开口道。末将在。韩信应道。一个不留。赵牧淡淡道。末将领命。韩信躬身抱拳。哈哈，就你们还想着灭了我们，一个不留，真是可笑！哈哈哈哈！哎呀！领头光头男子闻言四声大笑，就眼前这群村农怎敌得过他胯下凶兽？那领头的青年在他眼里就是个稚嫩小孩，也就其身旁的骨甲持枪男子够看。不过后者只身一人，不足为虑，光凭这点力量，竟还想妄图灭了他们，当真可笑。即便对方再多出1倍人，他也丝毫不惧。然而就在后者大笑之际，随着窸窣声传来，前方树木两旁一道道人影显露了出来。那领头刀疤男子笑声戛然而止。隆隆隆，40名将士快速汇集，列成整齐队列，刀枪盾弓蓄势以待。他们原本在打扫之前战场，外加上此时天色昏暗，灌木茂密，遮挡了视线，刀疤男子根本不知道还有这40名将士的存在。众将士听令！韩信顿喝一声道：杀！随着韩信喝声落下，众将士震喝一声，冲杀了过去。见到突然冒出的这么多人，而且还是清一色的军装打扮、训练有素的将士，那领头刀疤男子脸色顿时难看了起来。这群人难道是领主军队？随后他的目光看向前方刚才发号施令的青年，有些难以置信。难道此人是一名领主？兄弟们杀！但此刻刀疤男子也不管后者是谁，见到前面士兵了过来，后者当即震声一喝，丝毫不胆怯，举起古刀率先冲杀出去。嗷吼！身后御兽帮的成员发出一声怪异的长啸，与那40名将士厮杀起来。双方厮杀一触即发。虽然赵牧这边人数占多，御兽帮人数少，但是其胯下猛兽却是十分棘手，不断撕咬扑杀。与其配合，一时间赵牧这边竟有些渐落下风。擒贼先擒王，不能再拖了。赵牧望着前方厮杀战场，沉声道：这些士兵可都是他一路培育出来，死伤一个都让他心痛。属下知道。一旁韩信微微抱拳，随即挑起银枪，枪尖抖动，刺穿空气，挑出数朵枪花，直直对着那刀疤男子袭杀而去。第14章剿灭小队。好！御兽帮的人虽然人数稀少，但个个战斗拼命，外加上其胯下凶兽凶猛异常，一时间神木村士族久久没有将他们拿下。兄弟们不要慌，都给老子杀，让他们见识见识咱们御兽帮的厉害。一群乡巴佬还想灭了我们，真是可笑！哈哈哈哈！杀！在将一名刀兵斩杀之后，领头的刀疤男子震声高呼，鼓舞着士气。他眼神中充满着鄙夷，后者人数再多又有何用？还不够他2刀砍的，竟还妄图灭了他们，也不过是螳臂当车，白白送死。嗡！然而在后者话音刚落下的时候，突然有着一道冷冽的寒风袭来，让得后者后背发凉。那刀疤男子也不愧是这一御兽帮小队的领队人，在那一刻他瞬间察觉到了危机，旋即猛然转身，古刀斜挡在胸前。当！枪尖狠狠抵在古刀一面，长枪奔袭而来的冲击力也在这一刻汇集于枪尖，向那古刀狠狠倾泻了出去。咔嚓！古刀直接被碾成2半，断裂开来。啊！在那强大的冲击力下，那刀疤男子连连后退，脸上顿时浮现一抹惊骇之色。砰！一击将后者击退。韩信可没有给后者喘息的机会，随即脚掌猛然跺下地面，身影急速冲杀出去。枪出如龙，长枪划过一道线影，狠狠刺进了后者的胸口。噗嗤！刀疤男子脸上布满了惊恐与不安，他嘴巴大张，本想说什么，可是出来却是涓涓血水。此刻的他后悔无比，只怪自己大意了，太过轻敌，小觑了那骨甲男子。在一口血喷出之后，刀疤男子的身体随即瘫软倒地，生机渐渐消失殆尽。啊！瞧见领头的人死在了兽甲男子的枪下，10几名御兽帮的成员皆是震惊无比，眼珠子瞪大，一脸的难以置信。三当家的！可即便他们再怎么不相信，眼前刀疤男子的尸体却是真实的。三当家的被杀了！跑啊！快跑啊！领头人倒下，御兽帮的人也再无战意，转身逃窜。他们想走，但赵牧却是不让。
把他们拦下，一个也别放过。赵牧望着眼前的一幕，沉喝道：“是。”神木村众士兵皆是齐声应道。韩信斩杀对面领头，让得他们士气大振，随即呼喊着对剩余御兽帮的人呈现围剿之势，厮杀而去。丁，恭喜韩信斩杀御兽帮三当家杨四，己方士气大涨，全员攻击正 5%， 防御正 5%， 生命正 5%。丁，恭喜韩信斩杀御兽帮三当家杨四，获得经验1万，英雄声望100。丁，恭喜您麾下英雄韩信等级提升至10级。丁，恭喜韩信等级到达10级，领悟战斗技能枪龙出海。听到耳边的声音，赵牧微微点头，满意一笑。那杨四等级在13级，等级上要比韩信高，但是韩信毕竟是 S 级传说英雄，资质属性强悍，完全是碾压后者。外加上韩信出其不意，以及杨四的轻敌大意，这才让的他以雷霆之势将后者斩杀。在将杨四斩杀后，韩信等级也来到了10级，并且获得了枪龙出海的战斗技能。英雄技能的获取，每提升10级便会自动领悟，除在之外，便是通过技能书学习，还有一种是装备武器上自带的技能。而至于英雄声望，是英雄后期升阶晋级等所用。杀呀！在士气 buff 加成下，神木村众士卒气势如虹，而另一方失去了领头人，士气低迷，无心恋战，结局可想而知。最终御兽帮这支队伍全员被歼灭殆尽。至于他们胯下的凶兽，是御兽帮以独特的手法驯服，外人根本难以驾驭，所以赵牧也没有怜惜，直接下令将其斩杀，化作了士卒的经验。眼前营地尽是尸首，浓浓的血腥气充斥鼻息之间。赵牧脸色平静沉稳，对于眼前的情景，对于他来讲根本没有什么感觉。或是换做其他玩家，肯定会变得慌乱不安，甚至是惊恐害怕的惊声尖叫。但赵牧是谁？作为重生者，这样的场面已经是见惯不惯，可以说是小场面。在上一世，那动辄死伤就是数万甚至数十万人的战斗，他都亲身经历过，赵牧又怎会为眼前变色？主公，这是从那贼人所调之物，请主公过目。不一会儿，韩信走了过来，将战利品交给了赵牧：银两、药草、兽骨肩甲、兽骨戒指、兽骨护腕、御兽帮令牌。赵牧扫着面前的战利品，满意一笑。那杨四掉落之物还算丰厚，竟是有着3件装备，而且其中2件装备戒指跟护腕都是攻击装备。这3件装备你穿吧。赵牧将这3件装备交给韩信，剩余的东西被其收入囊中。主公万万不可，这3件装备主公还。韩信连忙推辞，却被赵牧摆手打断：你比我更需要它，穿上吧，还指望你为我们神木村拼死杀敌，建功立业呢？赵牧摆了摆手笑道：谢主公，末将原为神木村为主公，赴汤蹈火在所不辞。有好东西，赵牧没有占为己有，而是先给自己，这让韩信很是感动，躬身抱拳道。赵牧笑了笑，没再说什么。随后眸子看向韩信，探查其属性信息，在后者将这3件装备穿上后，生命4460，防御172，攻击439，战力也来到了3260。枪龙出海 A 高级枪法技能，舞动长枪攻击，无视敌方 20% 的防御，并对前方敌人造成 310% 的攻击力伤害，并附加 50% 的移动减速效果，持续3秒。竟然是高级技能！看到了枪龙出海的技能介绍，赵牧暗暗吃惊，韩信不愧是传说级别的英雄，第一次领悟技能竟然学到了高级技能。要知道英雄技能也有品质高低之分，越强大品质越高，资质越高的英雄所领悟的技能也就越高级越强大。穿上之前3件装备，外加上这高级技能，现在韩信的战斗力可不容小觑。韩信可是有勇有谋的无双将帅之才，自然值得赵牧去全力培养。丁，恭喜您成功击退御兽帮来犯，完成任务保护小女孩。在将御兽帮小队斩杀后，任务也随之完成。走吧，赶紧离开这里。经过之前的战斗，神木村伤7人，死亡3人，算是以极小的代价获得了胜利。虽说也有伤亡，但这是正常之事，领兵打仗哪有不死人的道理，这一点赵牧自然明白，而且这些伤亡也还在他的接受范围之内。简单清理下战场，赵牧便下令离开此地。这里血气浓郁，尸体遍布，在这密林谷地极易容易吸引怪来。若寻常时候还可以，可现在众将士接连经过几场战斗，身心也都有些疲惫，此地不宜久留。第15章混入御兽帮。离开此地后，赵牧等一干人找到另一处安全之地，好好休息了一晚上。天色刚刚微亮，微弱的晨光透着树叶缝隙，缓缓洒落下斑驳光影。赵牧早早醒来，来到篝火前，准备着这1日的食物。他身上食材够多，而且现在也有时间，正好多做些食材，留着路上候补之用。朦胧的大眼睛缓缓睁开，小女孩粉嫩鼻尖动了动，
诱人的香气顿时让的后者精神一振，睡意全无。醒了？坏了吧？那一串烤好的炭烤酥肉串递了过来，赵木开口笑道。小女孩眨了眨眼睛，看向赵木有些惬意。虽说昨夜赵木帮了她击退坏人，但是后者还是对其有些生疏。咕噜噜，本想摇头推脱，可肚子传来的声音却是出卖了他，让的后者的脸颊红润了许多。快吃吧，味道还不错，一般人可没有我做的好吃呢。赵木咧嘴笑道，流出洁白的牙齿，随后直接将烤串递到了小女孩的手中。这可不是赵木吹的，上一世赵木生活技能烹饪满级，全部菜系解锁，那可是有着食神的称号。能够得到这一称谓的人，上一世整个华夏不超过3人。如今赵木重生，技艺还在，做菜的手艺可没有落下。呢。小女孩看了眼微笑的赵木，又看了看手中的烤串，咕咕叫的肚子让她没有再迟疑下去，当即一口吃了起来。丁，小女孩对您的好感度加10。瞧见后者狼吞虎咽的样子，赵木无奈摇头一笑，随即又给其拿了几份。咦，这是草药香菇，竟然可以烤着吃，真好吃。小女孩看到香菇烤串后，很快便将其认了出来。哦，你认识？赵木好奇道。以前姐姐教我认识药草的时候跟我说过。在说到姐姐的时候，小女孩眼神黯淡，带着哀伤。赵木眼神流转，看不出在想些什么，随后便起身将自己所做的食物给韩信等人分食。休息片刻，赵木他们正收拾营地准备离开，小女孩突然走了过来，找到赵木。大哥哥，能不能请你帮我个忙？小女孩直勾勾地看着赵木，俏白的脸上浮现一抹倔强。哦，什么事？你说。赵木回答道。我姐姐被御兽帮的人抓走了，我拜托你们救救她。小女孩请求道。说到这里，那对大眼睛浮现出一层水雾。你姐姐是？赵木问道。小女孩道，我姐姐叫易硕。什么？易硕？闻言赵木大吃一惊。易硕，那可是古代4大女医生之一，汉武帝时期的名医，华夏第1位女医官，被称为巾帼医家第1人。若是能够将招入麾下，那对神木村来说也是一大益事。只是让赵木没有想到的是，易硕竟然是眼前小孩的姐姐。放心吧，你姐姐我会帮你揪出来的。赵木点头道。真的吗？谢谢大哥哥。小女孩欢呼雀跃。丁，恭喜您，小女孩对您好感度加100。丁，触发隐藏任务，小女孩的请求是否接受？任务来了。听到耳边的声音，赵木心中一震，隐藏剧情任务需要跟着剧情而走，赵木就是等待着小女孩后续的任务。接受。丁，恭喜您成功接受任务，小女孩的请求。任务内容：前往御兽帮，将小女孩的姐姐救出。任务奖励8万经验，自选稀有武器礼包1份。即便没有这任务，赵木也会去御兽帮一趟。一来是赵木也贪图后者的御兽之术，二来现在神木村升级所需各类材料都基本齐全，就差粮草了。而御兽帮作为此地的势力，肯定储备了不少粮草。不过当赵木看到任务奖励的时候，整个人都怔在了原地。8万经验足够他升级到10级了，而且还有稀有武器礼包，那可是紫色装备啊！不愧是隐藏剧情任务，这等奖励无疑十分丰厚。如此看来，这御兽帮是非去不可了。等级、粮食、丰厚的任务奖励一应俱全，一举3得。只不过那御兽帮毕竟能够在这危机密布的古地屹立，自然有着独特手段，其御兽之术不容小觑。所以此次御兽帮之行还得好好筹备思索一下。御兽帮位于古地边缘的山丘之上，依山而居，营寨连绵包裹着这座山头，其营寨口依托着兽骨屏障，是一个巨大的猛兽头骨，张着大口，十分巨大，震撼人心。赵木一行人乔装打扮，穿成御兽帮人的模样，与韩信2人在前，后方用绳索捆绑押解着30多号人。来到御兽帮门口，还没赵木开口，门口守门的人便率先道：站住，什么人？赵木不急不慢走向前去。几位兄弟，我2人奉3当家之命，先行押解这群人回帮。门口守卫看了眼赵木，却觉得有些生疏，随即又看了看后方人群，的确被捆绑押送过来。怎么？3当家的命令，你们也敢违抗吗？赵木脸色一变，声音沉了下来，手中拿出了御兽帮的令牌，上面刻着洋字。不敢。看到赵木手中的令牌，门口几名守卫不再阻拦，当即放弃通行。进入御兽帮，山路蜿蜒曲折，这里赵木还是第一次来，不认识道路，只能瞎摸索。本想问那小孩，可后者头摇得跟拨浪鼓似的，看来得想找个人问问了。赵木微微抿了抿嘴唇，目光扫寻之处，看到了一名巡逻的斥候，便走了过去，问道：哎兄弟，你知道关押囚禁的地方在哪里吗？你们是谁手底下的？连劳动都不知道？巡逻斥候见赵木面生，不由得问道。哼，我们3当家手下的新人，这不3当家刚刚前我2会儿，
就是先将这些人押送回来。三当家这次下山可是大丰收了。赵牧一脸和煦笑道：是吗？那你们跟着三当家混的人，这下有口福了。那名巡逻斥候有些羡慕，随后指了指不远处，道：劳动便在后山，顺着这条路直走就到了。多谢。赵牧拱手抱拳，没再多说什么，顺着道迈步向着后山走去，身后韩信等人紧跟其后。第16章易硕。干什么的？这里外人禁止入内。赵牧等人来到劳洞，同样遭到了洞口守卫的盘问。不过待见到赵牧手中的令牌时，守卫态度顿时缓和下来，没再多说，让开了道路，道：原来是三当家。可后者话还没说完，便是感觉到喉间一凉，一杆冰冷的长枪刺入其中，鲜血喷涌而出，片息便抽离了生机。赵牧等一行人本就人多，围在一起挡住了视线，形成了人墙，外面根本看不到这里发生的状况，只以为是还在排队进劳动呢。借着人群掩护，赵牧快速将门口守卫清理掉，随后命令几名士兵换上护卫衣服，继续在门口站岗放哨，宛如平常。这一系列操作不过半炷香时间。进入劳动，里面是一个很宽阔的空间，中间中空，两边呈圆蜂窝状，一个个洞口都是关押人的房间。赵牧没有多说什么，只是与韩信几个眼神交流，后者面明白的他的用意。二人分成两拨，一路悄悄地将沿途的守卫做掉，然后换成自己人，同时在探查着房间，找寻易硕。他们很小心，动作也很迅速，又有人群的掩护，可以说是悄无声息，即便发出些声响，在这空旷的洞中也不太引人注目，毕竟这里也关押着不少人。劳动很大，粗略估计关押房间不少于100间，里面关押着妇孺老人，这些都是玉寿帮洗劫附近村子所捉回来的奴隶，有的房间甚至是关押着一些凶猛野兽。这么多房间，赵牧他们只好挨个排查寻找。众人的举动也是让被关押的人们察觉到了异样，一道道目光皆是寻望而来。两拨人到了3楼回合，并未发现易硕的身影。赵牧眼眸微沉，随即看向身旁一名被牢牢控制的守卫，道：关押在你们这里的那名女子呢？那名守卫眼睛瞪得老大，就在刚刚他身旁的同伴都被凶残的抹了脖子，眼前之人心狠手辣，让他惊骇，当即连忙道：他被我们老大带走了。去了什么地方？赵牧沉声道：你还知道什么都说出来，说不定还能留你一命。架在脖子上的刀刃让他不敢有隐瞒，当即是颤声急忙道：那女子擅长医术，听说医术很高，我们大当家就是让她来治病的。治病？给谁治病？赵牧好奇道：我们大当家前些10日从谷地深处带回一只小兽，想要驯养，可是那小兽身受重伤，若不及时救治，可能死去。那大当家这才请那女子来给小兽看病，说是请来看病，实际上强制性绑架来的吧。赵牧抿了抿嘴唇，心中同时也好奇，到底是什么小兽能够让玉寿帮的帮主这么在意，还需要找人来医治。不过那易硕是何人？可是医术高超的女医，救死扶伤，什么疑难杂症到他手中都是迎刃而解。那范蠡请他来做个兽医，倒是有些大材小用。那他现在何处？赵牧问道。就在山顶上，那边有个庭院，就在那里。那人道。赵牧点了点头，随即摆了摆手。见此，那守卫以为后者信守承诺要放了他，还在为劫后余生窃窃自喜的时候，只是觉得喉咙一甜，锋锐的刀光划过，刺穿而过，眼中带着浓浓的不甘，倒地死去。韩信，你与我去山顶，其余人留下，按原计划进行。连看都未看那尸首，赵牧淡淡道，说完便转身离开。现如今整个劳动都被赵牧控制住，其所带来的兵卒可以借劳动之势潜藏其中，不易被人发觉。除此之外，劳动中那被关押的人也算是赵牧的隐藏力量。若是此次山顶之行遇到了什么危机，赵牧可命人将劳动房间全部打开，把里面的人都放出来，让的玉寿帮应接不暇，吸引他们注意力，闹他个天翻地覆。来到山顶，这里的戒备明显要比下面严禁许多，不过赵牧有着杨四的令牌，可以说是畅行无阻。山顶庭院就是那里了。漆黑的眸子扫寻的前方，视线中是在不远处一个4合庭院停留下来。二人相视一眼，便是直接走了进去。进入庭院，赵牧与韩信跟寻常侍卫一样，结伴在庭院中巡视走动，一边探查熟悉这周围地形房屋。站住！干什么的？来到一处庭院房间，门口的守卫也要比其他地方多出许多。赵牧二人本想进去，却被拦了下来。我们是三当家派来的，要……赵牧笑呵呵亮出了令牌，没有大当家的命令，这里面谁都不让进。走开！门口守卫震声道。即便赵牧拿出了杨四的腰牌，也态度坚定。赵牧与韩信二人相视一眼，心中瞬间明了，若无贵重物或人，又岂会这般严加看管？已经探查到目的地，此时不宜轻举妄动。赵牧二人准备撤去，可就在这时，来了一队伍的人，
那领头光头男子走到跟前，对门卫说：“奉大当家致命，前来取人。”说完，那光头男子取出了一枚令牌，那枚令牌赫然是御兽帮大当家范蠡的腰牌。守卫见到令牌后，直接让开放行。那一队伍人进入房间，没过5分钟便又出来了。而在队伍后方跟随着一名女子，那女子容貌甚美，秀眉清澈似秋水，娇艳如凝脂，衣衫如雪，纤细欲从手上挎药篮子，宛如下凡采摘的仙女儿，举手投足之间隐有淡淡光华。不过此时后者俏脸之上，柳眉紧蹙，带着一抹忧愁。此人便是易硕。易姑娘，还请跟我们走一趟吧。见到易硕停了下来，光头凶煞男子开口道，望着后者的目光中上下肆意扫量着，带着浓浓的淫邪。见不到易总，我是不会跟你走的。易硕开口道。哼，别忘了你现在的处境，你可没有跟我们讨价还价的余地。光头男子冷笑一声开口道。放心吧，只要你答应完成就职，我们大当家答应你的事情一定帮你办到，保证将那小娃娃完完整整送到你跟前。见此，那光头男子也没再相逼迫，毕竟还得依仗着后者。希望你们说话算话。闻言，易硕柳眉含着怒色，却又无可奈何的点了点头。嘿嘿，走吧，易姑娘。光头男子嘿一笑道，等一下，我还需要2个助手，在一旁帮助我。易硕开口道，这好办，我。赵牧闻言，当即是眼前一亮，快速站了出来。那光头男子话还未说完，便被赵牧打断了。小的2人愿意助你一臂之力。赵牧与韩信向前一步，连忙抱拳抢先道，行行行，就你俩吧。光头男子看了眼赵牧2人，2人都身着侍卫衣服，而且此时都低着头，他也没有再细看，即便觉得有些生疏也没在意，毕竟御兽帮数百号人，他不能每个人都认识。走吧，别耽误时间了。光头男子没再说什么，转身迈步离开，身后易硕、赵牧等人紧跟其后。第17章赤岩雀。跟着光头男子，赵牧一行人来到了一处依靠在山洞而建的房屋。此时房屋周围尽是御兽帮的人影，3、5队来回巡视，每队身旁都伴有一只凶猛的野兽，那是恶虎兽，每一个都在10级左右，扫眼望去粗略估计，光是在这院里面就是有30、40只。此处这般严加看管，想来定是有什么贵重之物。难道就是他们之前所说范蠡所带来的小兽？这倒让赵牧心中好奇起来，到底是什么样的妖兽，能够让的御兽帮上下如此大费周章？2当家见到光头男子到来，周围侍卫纷纷恭敬抱拳行礼。去通报大当家的，说人已经带来了。严海摆了摆走，径直向着屋内走去。那名侍卫应声，连忙转身前去通报。赵牧等人跟随严海进入了房间，依山壁凿砌而开的房间里面本是阴凉，然而在进入房间的那一刻，赵牧却是感觉到了一股炎热之意扑面而来。赵牧与韩信相视一眼，眼眸之中闪烁着惊疑。大个人带来了。严海来到房间转角处，对不远处一道背影开口道：那道人影身材高大，臂膀宽阔，兽皮夹衣半敞披在身上，露出发达健壮的肌肉，一对剑眉虎目，看向赵牧等人。此人便是御兽帮的老大范蠡，姓名范蠡，等级15，所属势力兖江谷地御兽帮，攻击680，防御330，生命12080，战力8010。简介：兖江谷地附近势力御兽帮的老大，传闻他从谷地深处捡到一只奇异妖兽。看见后者的属性面板，赵牧暗暗撇了撇嘴，后者不愧是一帮的首领，也算是首领级别的 BOSS 了，攻击防御各项属性都要比现在的韩信要高出不少。简单扫了几眼，没在赵牧身上停留，范蠡的目光最终定留在人群中间那俏丽美人的身上。嘿嘿，易美人，怎么样，想好了没有？只要你肯出手，一切都好说。范蠡咧嘴一笑，看似和煦的笑意，实则带着威胁之意。只要我宗儿安全，我便答应你们。易硕看向后者道，自从跟易纵分散后，他始终挂念着后者。放心，我已经派3下山前去找寻那孩子了，你可安心做事了。范蠡笑道。不行，见不到人，我是不会答应你们的。易硕滚了滚喉咙开口道，他有些不放心，需要见到人才行。哼，易硕，你可要明白自己现在的处境，你现在包括易总可都还在我手上，劝你好好配合我们，不然后果你是知道的。严海冷声道。易硕玉手紧握，柳眉含着怒意，背齿紧咬，却又无可奈何，只好点头应下。请吧，易美人。范蠡道。说完，范蠡转身带着易硕等人走进了一间石室。呼哧，石门开启，顿时一股热浪席卷而来，令人面庞如火烤一般刺痛，众人连忙躲闪。石室里面是一片赤红的世界，火光照耀整间屋子，
而在屋子最深处，却是有着一道某种凶禽的身影轮廓，正趴伏在地上，一股莫名的威势悄然间散发出来。跟紧我了，范蠡开口道。说完，他从怀中取出一个小木盒，盒子打开是一颗湛蓝色的水晶石头，冰凝寒石。瞧见后者手中之物，赵牧瞳孔猛然一缩，很快便是将其认了出来。这种寒石全身散发着寒气，可十分稀有，没想到后者身上会有这等宝物。在赵牧沉吟之际，范蠡拿出寒石，一道湛蓝色的光晕缓缓扩散开来，约半径2米大小，将众人包围了起来。顿时周围的温度瞬间降了下来，没了之前的炽热。有了寒石这等宝物，众人便不再怕火焰热浪，在范蠡的带领下一步步深入，最终赵牧这才见识到了那火焰中巨禽的身影。那是一只红白相间的禽类，鸟喙墨黑，头顶3根翎羽，全身羽毛绚丽喷薄着火焰，炽热的温度仿佛令得周围的空间扭曲了。不过看眼前这情景，这凶禽爬伏在此，像是受了很严重的伤。这是赤炎雀。望着眼前这头凶禽，赵牧瞳孔猛然一缩，心中震惊不已。这 TM 是小兽，名称赤炎雀，等级攻击、防御、生命、战力。简介：遇火而生的凶禽，十分凶残，难觅其踪迹。据说其体内残留一点上古凶禽的血脉，竟然是赤炎雀。赤炎雀那可是高阶灵兽，实力强劲，是将来有望能够进阶为圣兽的存在。而且这种禽类擅长火焰，十分凶猛，战斗力恐怖。可谁能想到，这样的凶兽竟然会在这小小的御兽帮中出现？难道外面传的范蠡带回来的妖兽是这东西？第18章范蠡的野心，竟然是赤炎雀。瞧见眼前的凶禽一动不动俯卧在此，占据了几乎整个山洞房间。这种凶禽至少会在这里落入御兽帮手中？随便一种灵兽，那都是吞吐山河般的存在，更何况是赤炎雀这种高阶灵兽。眼下这小小的御兽帮，对于后者来说，仅是山洞下翅膀便能够轻易荡平。这只赤炎雀等级太高，根本看不到其真实层次，只看到后者名字后面一个红色鼓楼头。或者说，以赵牧现在的等级，根本难以勘察后者的等级。但赵牧初步估计，这只赤炎雀至少60级以上，自己几人在其面前宛如蝼蚁一般。这只赤炎雀受伤了，而且被封印了。赵牧沉思之际，眼眸扫寻着眼前庞然大物，突然在其趴伏的鸟首之处悬浮着一个铜铃。铜铃人手大小，安静悬浮在哪里，一缕缕同色波纹缓缓散落而下，仿佛形成了一张巨网，将赤炎雀笼罩着。也因为有了这巨网的存在，原本从赤炎雀身上喷薄炽热的火焰，在经过巨网时也被削弱了许多。想来应该是御兽帮的手段了。赵牧看了眼一旁的范蠡，后者粗犷的面庞上，在火焰的照耀下映着一抹炽热，眼眸死死盯着面前的巨兽，渐渐流露出一抹痴狂。御兽帮最得意的便是其御兽手段，能够控制并驯服妖兽，为其所用。眼前赤炎却能够被其压制控制，想来也是因为其受伤的缘故，让御兽帮有机可乘，但也只是短暂压制住罢了。哈哈，赤炎却用不了多久，你就是我的了。范蠡仰面大笑，面容流露出浓浓的垂涎之色。一说开始吧，事成之后，我保你姐妹无忧。范蠡信誓旦旦道，有些迫不及待了。一说见到面前的剧情，脸色并无太过震惊，显然已经见到过一次，但再一次见到，还是感到很震撼。他点了点头，随即放下手中花篮，从中取出来一朵美丽精致的花束，琉璃圣华。瞧见此物，赵牧眼眸猛然一缩，瞬间认出了此物，心中不免有些震惊道：花束颜色绚丽，是由多种颜色的花朵组成，每一株都是极为珍贵稀有的药材。虽说都是由药材组成，但琉璃圣华可不是什么单纯的药物，而是一种罕见的医药宝物，任何药物经过其加持后，都将会有着数倍的成效。你俩拿着这2个东西，在我身后，不可多语。拿出琉璃圣华后，易硕随后又从花篮中取出2株草药，分别交给赵牧与韩信手中。冰凝毒株、赤血毒草。瞧见那2株草药，赵牧心中更是震惊。这2株草药可不是治病疗伤的药，而是剧毒之物。难道这范蠡不是想要救助赤炎雀，而是想要杀了他？赵牧此刻心中快速盘算着，顿时恍然大悟。是了，虽说眼下赤炎雀已经受伤，被范蠡控制，但也只是暂时控制。随着时间推移，赤炎雀伤势痊愈之后，御兽帮那点小手段根本难以再将其控制。所以范蠡要想完全将赤炎雀控制住，占为己有，那就必须让他伤上加伤。快开始吧！范蠡催促道。易硕没说什么，随即连步向前一步，合十玉手缓缓摊开，琉璃圣华轻轻飘出，在那一刹那，花朵张开，齐齐旋转舞动，煞是美丽。一道细微的声音传来，赵牧便是觉得手中有些颤抖，低头望去，便是看到了手中的冰凝毒株开始摆动，
湛蓝色的能量荧光像是被其牵引了一般，化作道道洪流，汇入前方琉璃圣华之中。韩信手中的赤血毒草亦是如此，两株毒药洪流汇集于琉璃圣华中，在其作用下，合成一股更为强大的毒流，药性更加猛烈了，增加了数倍不止。好一个琉璃圣华！望着那凝聚而成的毒流，赵牧心中暗暗悸动。如此宝物，即便是在上一世也很难见到。毒流形成之后，易硕微微迟疑，但想到自己与妹妹的处境，也没再犹豫，玉手轻点，毒流顺着所指快速窜入上方铜铃。嗡！而在毒流注入的那一刻，铜铃发出一阵清灵声响。此刻的赤炎却紧闭的眸子也在这个时候动了动。随着毒流的注入，原本赤铜色的能量巨网也变了颜色，变得冰蓝，变成了一张剧毒之网。在毒网形成之时，那沉睡的赤炎雀秦目骤然睁开，射出摄人心魄的寒芒。咻！像是察觉到了危机，赤炎雀嘶鸣一声，发出刺耳的尖叫，全身喷薄的火焰也在这个时候变得更加狂暴了起来。然而那些狂暴喷涌的火焰在触碰到毒网的时候，瞬间被寒气所削弱，竟是化作一缕缕冰寒之气反弹回去，不断侵蚀着赤炎雀。在被毒寒气侵蚀的地方，火焰也肉眼可见的变得不再那么汹涌。赤炎雀本就受伤，外加上有铜铃的压制，实力大不如前，而现在又遭受到寒冰毒气的侵蚀，此刻更是变得虚弱不堪。赤炎雀本想反抗，可惜无能为力。哈哈，孽畜，我看你怎么跟我斗，等你虚弱疲惫之际，我便与你签订契约，从此以后你便是我的了。范蠡眼眸深处此刻涌现出一抹炽热，未来的画面也在他脑海中浮现，疯狂道：到那时，整个兖江不，乃至整个天海峰，整个世界都将落入我，届时我就可以重回玉兽宗了。药物精华在被汲取完之后，手中的毒珠也随之枯萎。赵牧瞥了眼大笑的范蠡，随即目光转向面前的赤炎雀，看了一下，眼前还是一个红色骷髅头，后面跟着赤炎雀三字字。片刻后，28级赤炎雀，27级赤炎雀，等级还在下降，赤炎雀的身上所散发的气势也在慢慢减弱。26、25、20级，最终赤炎雀的等级在20级的时候停了下来。赤炎雀等级20，攻击1520，防御180，生命105361，战力7W， 技能撕裂、赤焰风暴、赤炎吐息、炎星爆。死！7万战，这样的战力在20级的首领中屈指可数，已经达到了极限战力。而且1500的攻击也是赵牧如今所见之高，比起旁边的范蠡也要高出1倍。即便后者受了伤防御低，但是也拥有着10万多的血量啊！这还是被削弱之后的赤炎雀，其恐怕可见一斑。赵牧震惊的同时，目光转向一旁的范蠡，可即便赤炎雀等级被压制至20级，那范蠡想要与其签订契约，想让其成为他的坐骑，恐怕也绝非易事。第19章赤炎雀的反击。哈哈，赤炎雀如今你落入我手，我劝还是乖乖束手就擒，成为我的坐骑吧。范蠡面露癫狂，望着面前毒网中的凶禽，垂涎之色溢于言表。原来是想与赤炎雀签订契约，难怪后者会筹划至如此。瞧见范蠡那般模样，赵牧眼眸微闪，心中沉吟。在最后一股洪流注入后，琉璃圣华也停止了旋转，光泽渐渐消散，随着易硕玉手轻挥，琉璃圣华随之落入其手中。嗨嗨！此时的易硕看上去有些憔悴，面色泛白，伸手将琉璃圣华收回，便退了下来。我答应你的事情已经做到了，希望你能够遵守我们的承诺。易硕看向一旁的范蠡，开口道，他心中始终牵挂着妹妹。放心，答应你的事不会忘记的。范蠡连看都未看易硕，眼睛直勾勾盯着赤炎雀道。易硕想要说什么，玉手紧握着，不过却又未说出，随即退到了一边去。烈！毒网中，赤炎雀痛苦嘶叫，剧毒之气不断侵蚀着他，让他变得十分虚弱。孽畜，还想反抗？范蠡冷笑一声，随即反手一握，一张卷轴出现在其手中，卷轴缓缓摊开，上面印有奇异隐晦的纹路。这应该是契约卷轴，想来应该是玉兽帮的手段了。赵牧盯着后者手中的卷轴，心中沉吟。契约卷轴是可与妖兽签订契约的东西，人一旦与妖兽签订契约关系，这关系便将永久存在。而签订契约有多种存在关系，此刻即便是以赵牧的眼力，也未看出范蠡手中的具体是什么样的契约卷轴。卷轴摊开，范蠡立刻咬破手指，指尖鲜血蘸洒在卷轴上，随即后者快速将卷轴甩出。卷轴中一道光束向着赤炎雀激射而去，似乎是在与之强制签订契约关系。烈！赤炎却察觉到了后者的意图，昂首嘶叫，他在抗拒，他在反抗。哼，孽畜，还以为是以前了？现在的你可根本抗拒不了我这血祭契约，
乖乖束手就擒吧。范蠡咧嘴冷笑，脸上尽是对赤炎雀的狂热垂涎。血祭契约，在一旁，赵牧听到后者所言，心头也是一惊。这种契约他曾听说过，双方以血为祭，签订的契约极为牢固，相互依存。主方一旦死去，那契约兽也随之死去。没想到会是血祭契约，不过这血祭契约签订，双方自主情愿契合度再会最高，效果达到最大。可以现在看来，那赤炎却是根本不可能自主情愿的。范蠡想要与之签订，那就必须让他失去反抗之力，亦或者是在其掌控之中，这才有了如今这般局面。赤炎却被毒网削弱，等级低至20级，正好适合捕捉。光束拉扯着赤炎雀，欲要将其吸入契约卷轴之中。若被吸入其中，那赤炎雀便将成为了范蠡的宠物了。后者若是有了它，那隐没在的古地狱兽帮怕是要崛起了，整个兖江没有那个势力能够与之匹敌。所以无论如何，赵牧都不能让后者完成签订，否则若真让范蠡得到赤炎雀，那他神木村恐怕也难在兖江混下去。可惜那契约卷轴已经被使用了，沾了范蠡的血，不然的话，赵牧还真想抢过来换成自己的，将赤炎雀占为己有。烈！赤炎雀不断嘶叫，抵挡着光束的牵扯，他全身散发的火焰都被不断拉扯着吸入卷轴之中。烈！就在此刻，赤炎雀眼眸就之中浮现一抹决然。轰！随着赤炎雀嘶声尖叫，他全身的火焰更加茂盛了，一股莫名的气息自其体内轰然爆发。不好，他这是要同归于尽。瞧见赤炎雀突然暴涨的气势，赵牧心中震惊，后者这般状态显然是要拼死一搏。孽畜，你想找死吗？那范蠡见到赤炎雀这样，也是有些慌了。轰！恐怖的火焰轰然爆发，赤炎雀此刻气势迫人，原本蜷缩的羽翼在此刻缓缓张开，强悍的气息不断冲击着毒网。那原本侵蚀着他的毒气，此刻也是被那强横气息给逼退。当当当，铜铃不断晃动，发出响声。锁布下的毒网在狂暴能量的冲击下，出现一道道裂痕，有着破裂的迹象。赤炎却性子如火，十分刚烈。此刻的他是要拼死一搏，抱着同归于尽的想法，欲要挣脱囚禁。御兽三术，擒！范蠡沉喝一声，手掌结印，口中默念着御兽的咒语。在此加持下，赤炎却头顶上的铜铃顿时光芒大盛，一缕缕能量波纹洒落而下，与那赤炎却做着抵抗。一旁，赵牧三人静静注视着眼前的一切。主公，我们现在该如何？韩信看向赵牧，侧耳轻语道：“不急，先看看再说。”赵牧低声道：“现在范蠡正与赤炎却决力，谁输谁赢还未知晓。这两者任何一个都不是赵牧、韩信二人所能应付的。此刻这二者正斗得热火朝天，赵牧自然是想他们两败俱伤，他好坐收渔翁之利。混账！那赤炎却不愧是高阶灵兽，即便已经虚弱不堪，但是临死反扑还是让的范蠡手忙脚乱，逐显疲势。烈！赤炎却振翅嘶鸣，恐怖的火焰开始疯狂的汇聚而来，似是在蓄力。不好，快走！赵牧眼瞳猛然一缩，察觉到了危机，当即伸手抓住身旁的易硕跟韩信，转身倒退，快速退出房屋。房屋口带人守卫的严海望着从里面快速逃出来的三人，有些不明。待他目光看向屋内时，脸色也是随之一变，当即转身逃跑。轰！待到众人离开房间，来到山顶外面时候，那山洞庭院瞬间被火焰淹没，恐怖的冲击力在巨大的爆裂声中直接是将其夷为平地。邻近的一些侍卫没有躲闪及时，亦或是没有反应过来的，皆是枉死当场。望着眼前空荡荡的山顶，只剩下飘扬的尘土碎石，赵牧抿了抿嘴唇，心中暗暗惊叹。而且这还是受过伤，被等级压制至20级的赤炎雀，若是后者其全盛时期随随便便扇动翅膀，整个谷地岂不是就没了？大哥！不远处，严海看到了灰尘中的身影，当即震声呼喊道。赵牧目光扫过，瞳孔当即猛然一缩。那范蠡此时的状态很不好，只剩下一只手臂，鲜血滴答滴答流下，勉勉强强支撑着身子，扭曲的面庞带着阴毒，望着前方不远的黑影。烈！一道嘶鸣传来，赤炎却羽翼震动，强悍的气息震退了烟尘，显露了其面目。第20章坐收渔翁。烈！此刻的赤炎却很是狼狈，全身伤痕累累，竟是斑斑血迹，鲜血顺着他的翅膀双翼缓缓流淌，火焰羽毛散落一地，气息微泯。赤炎雀等级20，生命 6.7万。而反观另一方范蠡，后者也是断了一臂，模样十分凄惨，将后者的生命直接降到了3890。看着双方的模样，赵牧不由得倒吸了口凉气，没想到两者竟是拼得如此凄惨。不过那赤炎雀即便是被等级压制，但其属性各方面也要比范蠡高出许多，这般拼死相搏之下，那范蠡竟然还能活下来，想来也是有些手段。
啊！范蠡嘶声震吼，失去了一只臂膀，让他很是痛苦与怨恨，面目狰狞道：“沿海，给我杀了这畜生！”这赤炎却软拼死反扑，现在他已经知道，想要再收其为坐骑已经不可能了。远处的沿海望着后者这般模样，也是愣住了，暗暗滚了滚喉咙，过了片刻，这才反应过来，道：“兄弟们，一起上，杀了这孽畜，为大哥和兄弟们报仇！”在沿海的呼声下，周围御兽帮的成员纷纷掏出武器，驾驭着凶兽冲了过来，有的拈弓搭箭，有着投射矛枪，密密麻麻宛如雨下，向着赤炎却覆盖而去。负25，负36，负41，一道道猩红的伤害数字不断在赤炎却的头顶上飘出，这点伤害值对于还有这67000的血的赤炎却来说根本不痛不痒。可即便如此，数百名御兽帮成员齐齐发动攻击，在这般数量下也能造成可观的伤害。但那赤炎却可不是木桩子，任凭他们攻击自己不躲避。呼哧，火焰羽翼张开，煽动着2道火焰风暴，裹着炽热温度向着两边人群席卷而来。赤焰风暴啊！负19000，恐怖的伤害数字飘出，令人心惊。御兽帮这些成员10级不到，生命不过几千，但凡被火焰风暴碰到的人直接被融化。都躲开！范蠡震声道。一片片的人被风暴卷起，损失惨重，这些人可都是御兽帮的命根子，这样下去御兽帮非垮不可。砰！凌风刀斩！范蠡没有犹豫，随即单手握刀，身影猛然窜出，刀影连斩，劈出2道凌厉刀气，切割空气，发出呼呼响声，最终狠狠轰在赤炎雀的身上。负1980，负2570，2道鲜红的数字飘出。范蠡虽然身受伤，但是其攻势却未衰减，直接打出了2000多的伤害，比起旁边数百守卫卫所造成的伤害还高。而这也正好吸引了赤炎雀的仇恨，一对赤红的眸子死死锁定着他。咻！赤炎雀嘴巴张开，一道数十米长的火焰喷薄而出，攻向范蠡。后者瞳孔骤然紧缩，身影在落下的那一刻，当即快速向着一旁闪躲而去。轰！火焰袭击之处，岩土碎，树木皆是被恐怖的温度融化成岩浆，留下一道触目惊心的火道。该死的畜生！范蠡狼狈起身，失去了一只手臂，让他行动受到了影响。此刻的他脸色十分难看，随即大喝道：“兄弟们，随我一同斩杀这孽畜！”现在的范蠡已经不想着要将赤炎雀收为宠物了，现在他恨不得生吃其肉喝其血，也难灭心头之恨。是！众御兽帮成员纷纷齐喝一声，发动着攻势。咻！沿海取出一个笛子，声笛吹响，随即地动山摇，自山下无数道的黑影宛如黑色洪流一般，向着山顶快速汇聚而来。那些黑影是一只只凶兽，这便是御兽帮的手段吗？望着山下那密密麻麻的兽影，赵牧心头暗暗吃惊。如此数量，少说数千头凶兽，能够操控这么多的凶兽，掌控着凶兽军队，御兽帮这般手段，着实让赵牧吃惊。咻！沿海又吹了一声笛子，给这下桃兽下达了命令，操控着身旁的妖兽，向着那凶禽发动攻势。这些桃兽只是看了眼不远处的凶禽，便没有任何畏惧之意，随即向其扑杀而去。那桃兽也不过才10来级的小怪，又怎是赤炎雀的敌手？即便后者如今实力大不如前，但也绝非软柿子可捏。呼哧！赤炎雀火焰翅膀扇动，一道道火焰风暴席卷而出，沿途所经过的桃兽皆是被吹卷而起，随后被炽热的温度融化殆尽。该死！见到这一幕，那沿海脸皮狠狠抽了抽，眼神布满了阴霾。那一只只桃兽也是他们辛苦培养的宝贝啊！不过沿海并未有停止的打算，目光紧盯着前方战场，指挥着桃兽向着赤炎雀发动冲锋。虽然赤炎雀攻击力惊人，但是这些凶兽的数量也同样惊人，杀死一片又来一片，显然是打算用数量活活耗死。主公，我们怎么办？远处碎石旁，赵牧与韩信一直躲在远处观察，后者突然开口道。虽然眼前发生的事情有些出乎赵牧的意料，但事情也在他的控制范围之内，事情的发展也对赵牧有着好处。通知下面的人按原计划进行。赵牧开口道：“是，属下知道了。”韩信躬身抱拳，漆黑的眸子望着前方战场，赵牧嘴角轻轻挑起，勾起一丝丝冷笑：“使劲的耗吧，好让我坐收渔翁之利。”第21章两败俱伤。在沿海的操控下，桃兽大军宛如一群黑压压的蚂蚁，不惧生死，疯狂地向着赤炎雀奔袭而去。烈！赤炎雀嘶鸣，翅膀挥动间，带动着一股股赤炎烈风，轰向那桃兽大军。一道道火球从天而降，轰下地面上，砸出火焰深坑，恐怖的伤害飘洒而出。御兽帮可以说是损失惨重，地面上连尸体都看不到，但凡被波及的桃兽亦或是御兽帮成员，皆是瞬间融化。
赤炎却不愧是高阶灵兽，如此虚弱之际，竟然还能够发出如此强悍攻势。赵牧看着眼前的一幕，心中暗暗吃惊，赤炎雀的强悍远超赵牧的想象。不过他也知道，眼前的赤炎雀虽说占据优势，但已经是强弩之末，如此耗下去，虽说范蠡可能会付出惨痛的代价，却也能够取得最终胜利。哼，孽畜，看你能坚持到几时！数道刀光飞射而去，狠狠砍在了赤炎雀的翅膀之上，火焰羽毛飘散，划出长长的伤口，鲜血在流淌。瞧见此，范蠡冷哼声道：“继续进攻！”随即在范蠡的号令下，众多桃兽与玉兽帮众人发动了一次次攻势。在不远处碎石旁，韩信来到赵牧身旁，道：“启禀主公，一切按照您的要求吩咐下去了。”赵牧嘴角轻挑，点了点头。而就在韩信说完没多久，山下突然爆发出一阵阵喧哗与躁乱之声，乱成了一锅粥，嘶喊声、打杀声一片。怎么回事？山下的异样，山顶上的范蠡他们也都察觉到了。没一会儿，一名侍卫从山下狼狈跑了上来，道：“回大当家，山下的劳动关押的人都跑了出来，山下兄弟们快顶不住了。”啊！听到那侍卫的话，范蠡神色巨变，这等关键时刻，后院怎么还起了火？范蠡现在没有精力去寻思劳动的人如何出来的，而是想着如何去解决眼下的问题。山下都是他的基业，各种资源都在下面，不得有失。可山顶上众人正与赤炎却僵持激战，现在让他放弃去支援山下，也心有不甘。死伤了这么多人，岂能说放弃就放弃？山下却突然传来这样的消息，这让他首尾难顾。沿海，你带人支援山下，记住速去速回。另外传消息给老三，让他赶紧回来。范蠡偏过头去，对沿海沉声道：“好，那大哥你小心。”沿海也知道事情的严重性，点了点头，没再迟疑，带了些许人下了山。而范蠡则指挥着剩余人还有桃兽大军与赤炎却厮杀着。赵牧望着眼前的一幕，心中窃喜。虽说赤炎却有些出乎他的意料，但事情的发展还好都在他的掌控之中。若范蠡果断不下山支援，那他山下的神木村士族可以随意掠夺各类资源，尽数洗劫。可若范蠡派人下山支援，那么山顶的力量毕竟被削弱，这样一来，赤炎却就不那么快的死去，也就更加消耗了范蠡他们的力量，好让赵牧有机可乘。不管这两样结果如何，对赵牧来说都是百利而无一害。人物：范蠡，状态极差，生命2200。反观另一边，赤炎却的生命在其消磨下只剩下5213滴血。赤炎却全身伤害累累，他艰难张开翅膀，身上的火焰也变得暗淡了许多。随着其嘶鸣一声，一缕缕火焰能量正在其面前急速汇聚，火焰洪流凝成一个炽热如太阳般的火球。不好，快阻止那畜生！范蠡瞳孔猛然一缩，从后者继续的能量中，他察觉到了浓浓的危险之意，当即下令手下人进攻。赤炎却的凶猛，他们可是见识过。听到范蠡的话，御兽帮众侍卫皆是在原地犹豫了片刻，你看看我，我看看你，有些不知所措。不过碍于范蠡的威慑，最终硬着头皮冲了上去。炎星爆！赤炎却面前的火焰球足有大瓮口那般，在能量停止汇聚的那一刻，一道道如刀剑般的光束自其中突破而出，向着四周激射而去。该死！察觉到那火球之中蕴含的恐怖能量，范蠡脸色当即一变，没再犹豫，当即是转身逃离。见此，赵牧的眼眸也是骤然一凝，连同身旁的韩信与易硕急速退向了远处。轰！锐利的光束刺破了火球，轰然爆裂，恐怖的火焰能量在这一刻向着四面八方席卷，沿途的任何碎石树木皆是荡然无存，御兽帮的众人以及桃兽大军都被火海吞没，销声匿迹。好可怕的技能！远处望着那超大范围的火焰伤害技能，赵牧瞳孔缩了缩，心有余悸。这赤炎却果然不是什么省油的灯，临死反扑如此凶猛，御兽帮此次损失难以估量。过了1分钟时间，待到火焰退去，眼前只留下了一片光秃秃的山顶，树木在燃烧。而在一边，赤炎却庞大的身躯在释放这个恐怖技能之后，体力耗尽，轰然倒地。赤炎却状态濒死，生命86。现在的赤炎却状态极差，岌岌可危，濒临死亡。如此强悍的技能，御兽帮的人恐怕没几个能够存活下来的。下面该轮到赵牧出来打扫战场了。赵牧目光扫寻之处，便看到了一道人影自废墟中颤颤巍巍站了出来。范蠡，状态垂危，生命570。范蠡竟然还活着！看到那道人影，赵牧当即是一愣。不过待看到后者的信息时，赵牧不觉摇头嗤笑。范蠡现在受了重伤，仅剩下600不到的血量，实力不复之前1/10，根本不足为惧。可嗨嗨，孽畜，最终还是我赢了！可嗨嗨，受！范蠡踉跄来到赤炎却跟前，
做着胜利者炫耀的姿态，欲要举起手中刀，了结了赤炎雀的生命。可让他手臂刚刚抬起的时候，身体突然一震，只是觉得小腹一阵剧痛，低头看去，一杆枪头竟是从他的小腹探出。负570。范蠡想要转身看清楚是谁，可是此时的意识已经模糊了，眼珠子等着老大，带着浓浓的不甘与悔恨，轰然倒地。他怎么也想不到，自己敌过了赤炎雀的攻击，却被人偷袭致死。更让他郁闷的是，就连被偷袭的人是谁，他都不知道。第22章，惊人的收获。山顶上一片狼藉，在赤炎雀超大技能的爆炸下，桃兽大军以及御兽帮成员死伤殆尽。整个山顶仅有范蠡、赵牧、韩信以及在远处观战的异兽他们5人，不过现在也只剩下4人。呼哧！赵牧抽出长枪，鲜血洒落，范蠡的身躯僵硬地躺在地上，一动不动，生机全无。丁，恭喜您击杀范蠡，获得经验5万。丁，恭喜您击杀御兽帮首领范蠡，奖励个人声望500。丁，恭喜您等级升至10级。3道系统提示音在赵牧耳边传来，随后又传来1道，而这第3道却是地区广播。丁，玩家赵牧神勇无双，实力超凡，成功击杀御兽帮首领范蠡，15级，获得丰厚奖励。哗！金黄色的信息在眼江乃至整个华夏地区众多玩家的头顶上飘过，无数道目光紧盯着那条信息。什么鬼？15级？这开玩笑的吧？假的吧？我们都才4、5级，他就去杀15级的首领了。听说这赵牧是位领主，可能是带兵去的吧？带兵？扯犊子吧！这他妈得带多少兵啊？那颗15级的首领，你以为是孤零零的一个人，站在那里一动不动让你砍？整个聊天频道瞬间热闹了起来，开始议论纷纷，讨论着一切。这边人们在激烈议论，而另一边赵牧连看都没看聊天频道，从一开始他就选择了屏蔽消息，根本不关心这些东西。在将范蠡击杀后，在其尸体旁也随之掉落了数个包囊，赵牧也没仔细查看，手掌一挥，快速将其收起，随后迈步向着前方赤炎雀走去。此时的赤炎却奄奄一息，仅剩下80多点血，见到赵牧走来，发出低声悲鸣。可惜没有捕捉器，没有契约卷轴，不然的话，我还真想把你收为坐骑宠物。赵牧轻叹的摇头，心中有些惋惜。赤炎雀的强大，方才的战斗展现的淋漓尽致，若能够将其收为宠物，那对赵牧来说可是一大助力。只可惜现在赵牧身上没有捕获道具，也没有签订契约的卷轴，只能说有些遗憾了。不过虽然捉不了你，但是把你杀了，或许能够钓好东西。赵牧抿了抿嘴唇，望着面前的剧情，轻盈道：“后者可是高阶灵兽，想来掉落十分丰厚。”负87。想到如此，赵牧没再迟疑，手中长枪快速出击，结束了赤炎雀的生命。丁，恭喜您击杀62级赤炎雀，获得经验110万。刷刷刷！在将赤炎雀击杀后，100万的经验值直接是顷刻间灌溉在赵牧身上，一道道升级光柱不断升起，赵牧直接是连升了10级，到了20级。虽然那赤炎却是20级，但其真实等级是62级，因为异术失毒让其实力降低，但其真实等级并没有发生变化，所以经验奖励也不会有所改变。看到自己的等级飞速增长，赵牧心中畅快，别提有多开心了。在别人还在为冲10级而奋斗时，赵牧就已经率先来到了20级，远远领先于他们。在短暂的升级愉悦之后，赵牧目光转向赤炎雀的尸体，寻找着掉落物。这是眸子搜索着，赵牧很快便是看到了一件散发着粉色光芒的物品——赤焰戒指。品质：史诗。基础属性：攻击367，穿甲160，增幅属性：力量加120，敏捷加110，穿甲加99。当生命将低至 50% 以下时，触发赤焰效果，攻击力提升 2%。装备技能：赤焰诀，短时间内提高自身 10% 的攻击力。战力5950。简介：岩谷玄铁所造，据说戴上此戒指的人能够得到火焰的祝福。死！太好了，是史诗级装备，而且还是攻击戒指。望着手中散发着粉色光芒的戒指，赵牧不由得倒吸了口凉气，心中震惊的同时更是激动。属性不错，也算是极品了，拥有4个增幅属性，外加1个装备技能。探查着赤焰戒指的信息，赵牧满心欢喜，光是这个戒指的战力评分就是达到了5900，接近6000。赵牧没再犹豫，随即戴上了戒指，其战力瞬间来到了6925。光是依靠这件装备，赵牧的战力就远超过韩信。这个金色的，难道是传说装备？赵牧眼光扫寻之际，看到了一个散发金色光芒的物品，随即打开一看，瞬间整个人愣住了。赤火护腕。品质：传说。基础属性：攻击525，穿甲315，增幅属性：
力量加286，敏捷加250，穿甲加202，暴击加88，自身生命高于80%时，暴击率提高10%。装备技能：赤火，攻击附带灼烧效果，对目标每5秒造成生命上限1%的伤害。赤火炎爆，凝聚巨大火球，对前方范围敌人造成大量伤害。若目标带有赤火状态，则伤害翻倍。装备之灵，火灵，对火元素更为亲近，所使用火属性技能攻击伤害增加10%。战力11200。简介：传闻天火陨落，用其火石打造而成。当赵牧看到这护腕时，心头咯噔一下，整个人都是愣在了原地。金色传说，竟然是传说级别的装备！赵牧心中的震撼无以复加，眼睛瞪着老大，呼吸都急促了起来。传说可是要比史诗高一级的档次，在史诗级别上面便是传说级别。像60级的怪掉落史诗装备，虽说稀有，但也有几率掉落。可传说级别的装备，至少80级的怪才有机会掉落，而且掉落的几率也极低。眼前62级的赤炎雀竟能够掉落传说装备，这完全出乎赵牧的意料，不可思议。传说装备果然强悍。望着赤火护腕的装备信息，赵牧嘴角的笑容越来越丰盛。虽说以他的眼尖，传说装备自然见惯不惯，不过像这60级就掉落传说装备，他却是没有遇见过。而在20级身上就拥有一件史诗装备、一件传说装备的玩家，赵牧更没见过，闻所未闻。这2件装备相比较，察觉显而易见，护腕除了属性增强了之外，其增幅属性也是拥有5条，比史诗戒指还要多出1条。竟然是暴击！赵牧竟然道，脸上的笑意更盛了。在这个游戏中，暴击属性可是十分难得的属性，很是稀有。暴击便是能够增加暴击几率，伤害翻倍，正好配上护腕最后一个增幅属性，可以说是极品了。第23章赤炎雀元胎。同一时间得到了这2件极品装备，赵牧心中的激动溢于言表，嘴角不觉上扬。传说装备，没想到这么快就得到了。望着那赤火护腕，赵牧眼眸深处散发着浓浓火热之色，没再犹豫，当即是将这件装备穿了身上。以赵牧的预测，能在40-50级的时候穿上传说装备就已经不错了，可没想到现在他才20级便拥有了传说装备，这完全超出了他的预期。叮，装备成功！呼哧，护腕戴上的那一刻，赵牧便是感觉到双手炽热，继而不断的颤抖起来，一股浓浓爆裂的火焰能量，宛如积蓄已久的火山，欲要爆发开来，呼之欲出。不愧是传说装备，感受到双手炽热狂暴的能量，赵牧眼眸火热，暗暗惊叹。传说装备的强悍毋庸置疑，虽然史诗装备比之低了一档，但是两者之间的差距可是千差万别，从那戒指跟护腕的战力属性对比便能看出端倪。另外，到了传说这一级别，装备已经具有一丝元素灵性。呼，战力19125，戴上护腕后，赵牧的战力直线上升，高的离谱，从6000多径直飞升，接近2万。可传说装备的恐怖远非如此，赵牧心中感叹一声，随即很快收拾了心情，目光转向一边，继续扫寻着。赤炎雀毕竟是60多级的高灵兽，其掉落物可不止这些，想必十分丰厚。叮，恭喜您获得赤炎灵。叮，恭喜您获得了灵兽皮。叮，恭喜您获得了兽皮。叮，恭喜您获得赤炎雀肉。搜寻熟练度加4。赵牧搜寻着尸体，一道道物品提示不断翻滚着，没一会儿，他的背包里便是多了几件珍贵物品。竟然是赤炎灵！赵牧眼前一亮，此物是火属性鸟类灵兽才会掉落之物，是用来打造炼制装备的珍贵物品。而同样，灵兽皮区别于兽皮，兽皮是所有异兽均可掉落，而灵兽皮顾名思义，只有灵兽才会有几率掉落，其用处也十分广泛。这一次搜寻，赵牧得到了一根赤炎灵，3张灵兽皮，兽皮20张，兽肉若干。也因为赤炎雀品级高，赵牧一次搜寻熟练度比普通异兽要也加得多。可惜没有灵兽魂魄，赵牧不禁抿了抿嘴唇，美中不足的是没有得到异兽魂魄。异兽魂魄是一个统称，异兽的魂魄，而灵兽的魂魄自然被称之为灵兽魂魄。它是异兽死后能量气息凝聚而成，灵兽魂魄跟赤炎灵一样，都是打造史诗级别装备的珍贵材料，也只有灵兽才会掉落。即便如此，此次赵牧也堪称大丰收，不光得到各种珍贵材料，同时还获得了2件史诗传说装备，战力飞速提升。此事若是传出去，足以让任何人眼红。不过赵牧也是见过世面的人，这些收获还不足以让他失态。短暂激动过后，目光便又看向前方。赤炎雀双翅膀摊开交叉，其死前形态像是在守护着什么。之前赵牧光顾着拾取搜寻好东西，倒是忽视了眼前的细节。赵牧看着赤炎雀尸体，未语。尸体被搜刮殆尽，片刻后，赤炎雀巨大的身躯宛如灰尘一般随风消散，
而在其庞大的身躯下面，一个光滑的红色岩石显露出来。这是蛋。那红色岩石形似椭圆，上面火红纹理层层递进，缕缕火红色的能量涟漪在其表面升腾着。若是在寻常人看来，这可能只是一个奇怪的石头，但是在赵牧眼中，这可是一颗蛋，一颗高阶灵兽的蛋。赵牧眼眸炽热，随即快速来到宠物蛋跟前，连忙将其收入囊中。恭喜您获得宠物原胎赤岩雀。看到背包中的火红色的宠物蛋，赵牧大喜所望，激动的心情难以掩饰，忍不住大笑起来。那赤岩雀可是高级灵兽，在其灵兽之中也是翘楚，实力强劲。那范蠡朝思暮想，策划这一切就是想要捕获驯服一只赤岩雀，只不过最后计划泡汤了。虽然赵牧并没有驯服赤岩雀，但是却得到了比之更为珍贵的赤岩雀原胎。要知道，这些异兽捕获驯服作为宠物的时候，其资质就已经固定好了，原先是多少就是多少。但若是孵化出来的宠物异兽，其资质可就充满了未知，只会高不会低，而且能否孵化出一种也说不准。试想一下，赵牧将其原胎孵化，将赤岩雀养育成长，那赵牧将得到一个怎样的强力大手？赵牧赚了，而且赚大了。主公，沿海已经带人下山了，我们赶紧去支援山下兄弟吧。正当这时，韩信走了过来，对赵牧抱拳震声道。韩信的话将赵牧从激动与喜悦中拽了回来，他点了点头，四周山顶已是狼藉一片，满地尸体，仅剩下他与韩信还有不远处的一手三人。易姑娘，我们是你的妹妹的朋友，你的妹妹在山下等你呢。赵牧来到易硕跟前，对其说道，随后拿出了一个手镯，给予了后者。易纵见到赵牧手中的手镯，易硕顿时大喜，美眸瞬间浮上一层水雾。起先他只是听眼前这俩人说知道易纵消息，却无实证，而且看上去面生其来意像是冲着范蠡的，所以他便带领赵牧二人前来，毕竟敌人的敌人就是自己的朋友。却没想到事情发展到这一步，范蠡与赤岩雀斗得两败俱伤，让眼前这少年坐收渔翁之利。但这一切他都不在乎，如今见到易纵之物得到证实，这让他很是开心。随之听从了赵牧的意见，跟随其山下与易纵团聚。嗡！山下角声嗡鸣，厮杀声震天。神木村所假扮的士兵正在山下大肆破坏着，而不光他们，还有刚刚从劳动中释放出来的人。他们多是被劫持在这里的外人，关押许久，心中怨念很深，如今逃出牢狱，便在外面宣泄破坏着。西甲队听令，将这些蝼蚁统统碾碎。在不远处集结了一支军队，这支军队皆骑兵大军，足有500多人，他们全身银白重甲，其胯下是一头浑身重甲庞大的犀角兽。而在这支西甲大军的前方，为首发话的人正是沿海。第24章收服。沿海望着下方混乱的局势，很快做出了决定，甚至调动了御兽帮最为珍贵的西甲军，因为他知道此刻最为重要的战场是山顶上，那赤岩雀的强横他可是看得清楚，只留下范蠡一人在山上，情况很不妙。平定下面的事情后，他必须立马带人支援山上。随着后者的一声令下，那一头头肥壮足有2人高大的犀角兽宛如坦克一般向着下方暴动人群冲去。轰隆轰，整座山都在颤动，那山下正在厮杀的众人自然是感觉到了异常，抬眼望去，便是看到那一道道从半山腰以着极快速冲杀而来的巨大兽影，掀起了阵阵灰尘。啊！神木村的士卒脸色皆是大变，震动的地面连同他们的紧张骇然的心脏一般不断跳动着。但他们是士卒，是军人，在没有接收到主公的命令前，他们不能退缩，即便是眼前如此骇人的景象，他们依旧待在原地，并没有退缩半步。一个个手中的武器紧握，严阵以待，准备与那巨兽军队血拼。杀！犀角兽上的御兽帮成员挥舞着长枪，震声呼喊。犀角兽庞大的身躯从山上奔袭而下，若冲进人群中，其势能所产生的破坏力难以想象，足以顷刻间将人体碾成肉泥。嗡！然而，就当那犀角兽欲要冲击之时，突然一道嗡鸣自后方传来。那原本在奔袭中的犀角兽像是受到了什么指令一般，突兀般的停了下来，乖巧的待在神木村士卒前方几步远。啊！犀角兽停了下来，可强大的惯性直接是将其背上的御兽帮成员直接摔下山去，留下一声声惨叫。住手！都给我住手！就当众人都不解时，一道大喝声带着一丝丝慌乱与紧张从西甲军后方传来。目光扫去，便是看到那沿海正颤颤巍巍地走到两军之间，而在其向颈之间，一杆锋锐的长枪正搭他的肩膀上。这般近距离，只要后者稍微有啥动作，长枪足以在他的脖子上割一个血窟窿。而在那长枪尽头，便是铠甲裹身的韩信，其身后跟着赵牧与易硕二人。韩将军，主公！见到沿海身后的两道人影，神木村士卒皆是满心欢喜，
流露出了劫后余生的喜悦。赵牧目光扫视着眼前自己的士兵，众人一个个神色坚定，面庞坚毅，即便之前西甲军冲锋的情景，都丝毫没有惧怕慌乱之意，这让他不由得暗暗点头。不过好在他们计划周详，山下的进攻出其不意，让得御兽帮准备不足，这也使得神木村士卒损失降到了最低点。你们是谁？前进我们御兽帮是为了什么？我警告你们，赶紧放了我，不然你们今天一个都别想活着离开。严海凶狠道。范蠡已经死了，你现在有2种选择，一是投降于我，二是随同这御兽帮消失在兖江谷地。赵牧看向被韩信控制的严海，盯着他的眼睛，缓缓道：什么？大哥死了？方尼麻的屁！闻言，严海神色一震，难以置信道：不光是他，其身后的御兽帮众人听闻之后，皆是掀起一阵哗然。韩信见后者出言辱骂，直接给了他一脚。不信的话，你可以去山上看看。赵牧笑了笑道。而就在严海皱眉之际，突然一名御兽帮的成员跑了过来，惊慌禀报道：禀报二当家，大当家已经死了。啊！消息得到确认，御兽帮众人顿时哗然与震惊，随即目光看向严海。范蠡已死，那么现在严海便是他们的领头人，这关系到他们的命运，不知道后者该如何抉择。严海面色凝重，眉头紧锁。范蠡已死，虽然他不愿意相信，但是也在情理之中，有他在的时候，尚且能够勉强对抗赤炎雀。他离开后，那范蠡自然捉襟见肘。当然，具体山上发生了什么，严海是不会知晓的。见到严海沉默，赵牧嘴角挑了挑，随即道：你是不是还想着等杨嗣来支援你？你怎知道？难道你……严海一脸错愕看着赵牧，随后便是见到后者手中正攥着一枚腰牌，上面写着杨字。什么？这腰牌正是杨嗣的腰牌？不然你以为我们怎能够轻易混进来？赵牧呲了呲牙笑道。严海又沉默了，神色颓然。我乃兖江下游神木村的村长赵牧，只要你愿意臣服于我，我便保你平安无事，同样还让你统领一支军队随我南征北战，是死是活，你看着办吧。赵牧盯着后者，冷声道，说完便转身不再看他。在沉默了片刻后，严海心中叹了口气，最终道：我投降。赵牧随后目光看向西甲军队，这些人本就听命行事，哪有什么思想，领头的投降，他们自然也跟着投降。武器落地的声音响起一片。很好。赵牧满意点点头。说实话，对于严海这个人，赵牧并不在意，主要赵牧在乎的是其身后的500西甲军。这西甲军属于重甲骑兵系列，骑兵冲锋威力本就惊人，更何况这还是由犀角兽组成的军队，皮糙肉厚，犀角长而坚硬，破坏力更为强悍。若赵牧拥有这样一支军队，那些什么营寨小村，只需要一声令下，西甲军冲锋足以轻而易举破开城门，推倒城墙，这可谓他能剩下不少事。然而想要操纵这一支军队，又离不开目前唯一掌控御兽术的严海。对于后者是否真心投降归顺，这一点赵牧毫不在意，只要严海接受招降，他有龙玺在手，后者对其忠心都会100%，绝不会背叛。丁，严海协同西甲军对向您发出归顺请求，是否同意？同意。赵牧当即选择了同意。顿时一道光束在严海以及西甲军的周遭一瞬而逝。参见主公。严海看向赵牧，脸色十分恭敬，抱拳跪地道。随后其身后的西甲军众人皆是纷纷伏地跪拜。都起来吧。赵牧满意点了点头，目光看向严海以及西甲军。严海，品阶稀有，等级14，所属势力神木村，资质 A， 武力83，统帅70，谋略42，政治35，忠诚100，攻击399，防御222，生命7080，技能御兽术 LV3， 基础刀法刀斩，装备鬼骨刀、兽骨铠甲、兽骨护腕，战力4910。简介：原本是御兽帮的2当家，后来归顺神木村，掌控御兽之术，能够操纵一些异兽。第25章占领御兽帮。赵牧简单的看了眼严海的属性，还算可以。首领级别的人物，虽然其战力看上去比起韩信高，但其上限基本已经固定了，毕竟也只是稀有级别的人物。西甲军类别：骑兵队、重骑、兽重骑，数量500，战阵无，战魂无，技能西甲冲锋，战力 1.5 万。简介：由犀角兽组成的兽重骑骑兵，奔袭冲锋地动山摇，破坏力惊人。随后赵牧看向西甲军，连人带兽每一个都处在11级左右，可当看到西甲军的信息之后，不由得倒吸了口凉气。15000的战力，这个战力堪称恐怖。赵牧此刻有些暗暗庆幸，方才幸亏及时制住了严海，让其命令西甲军停止了进攻，
不然的话，自己的士兵后果不堪设想。当然，军团总体的战力跟其成员的战力并不匹配，只是一个总体实力显示。若单算的话，每一个西甲骑兵他们的战力都在2000左右。战场之事瞬息万变，想要赢得战争胜利，天时地利人和缺一不可，并非实力强劲的就一定能够获得最终的胜利。历史上以少胜多，以弱胜强的例子可不在少数。战场厮杀可不是你戳我一下，我戳你一下这样简单的，而其不确定性，这也就考验统帅排兵布阵的能力。有了这支西甲军，赵牧宛如拥有了一把战争利器。就目前而言，没有那个1级2级的领地能够抵挡住西甲军的铁蹄。赵牧将沿海以及西甲军收揽后，随即命人将那小孩带来。没一会儿，一名士兵将一个如粉雕娃娃一般的小孩带了过来。早在计划之前，赵牧便派人将小女孩藏在一个安全的地方。奏儿！一说见到那孩子，当即呼声道，神色激动，都流出了泪水。姐姐！一幕亲人重逢的画面。赵牧站在一旁没有打扰。过后，易硕走到赵牧跟前，俯身跪拜，不过被赵牧伸手拦了下来。易姑娘不必如此，这是我应该做的。赵牧连忙道：多谢将军帮小女子找到弟弟，小女子感激不尽，无以为报。易硕躬声道：弟弟。赵牧愣了愣，眸子眨了眨，看向一旁躲在易硕身旁的易纵，后者还调皮地向他吐了吐舌头。眼前扎着鞭子，精致如粉雕的小孩，没想到竟然是个男孩子，之前他都误以为是女孩子呢。果然，眼见不一定为实，想到如此，赵牧苦笑摇头一声，但那也只是没有看到重点。丁，恭喜您完成任务，获得稀有武器自选礼包，获得8万经验。丁，恭喜，易硕对您的好感度增加450。丁，恭喜，易硕对你的好感度增加450。接连3道系统提示传来，在这姐弟俩团圆后，赵牧的任务自然而然也就完成。至于任务奖励，此刻赵牧并没有关注。随即赵牧看向易硕，与后者的好感度来到了900。在这游戏里，招募英雄的有2种方法，一种是招募台、酒馆之类的系统召唤，另一种则是直接与英雄对话。只要完成任务或者与其好感度达到1000，便可以招募此英雄。若是英雄主动前来，愿意归顺于你，那么自然便可不费吹灰之力得到此人，但前提是你得有这样的资格，还差100就能够招募，这存心让我难受啊。赵牧摇头苦笑，对此他也无可奈何，只能再去升与后者的好感度。沿海，领地石碑在哪里？赵牧转眼看向一旁，对沿海问道。领地石碑就在主事大厅，主公请随我来。沿海躬声道，随即带领赵牧向着半山腰走去。来到主事大厅，这里十分空旷，两边整齐兽椅，在其正前方主座上是一个虎皮古椅。赵牧3步并2步，纵身跃到台上，望着虎皮古椅，抽出长枪，猛然劈落，咔嚓！顿时虎皮古椅4分5裂，在其原来的位置显露出了一个青色石碑，力量汇聚于枪尖之上，长枪狠狠对着石碑刺去，只听见砰的一声，石碑顿时化作无数齑粉。丁，恭喜您破坏御兽帮领地石碑，掠夺限制解除，所掠夺的物资恢复100%，若不及时修复，该领地将在3天之后自动消失。丁，恭喜您占领御兽帮100%。丁，恭喜您成功攻占2级领地御兽帮，获得个人声望1000，领地声望500。丁，恭喜您获得领地战魂200。一道系统提示音在赵牧耳边响起，韩信，将这里的所有物资全部收拾好，运回村子。没再过多耽搁，赵牧便下令搬运着御兽帮的资源，将其全部带回神木村。领地石碑是领地存在的根基，一旦石碑被破坏，那么该领地将不复存焉。而且领地石碑也有着领地物资的保护功能，若是不破坏领地石碑强行掠夺，所得到的物资只是原来物资的30%。若破坏了领地石碑，那么领地保护将会消除，资源掠夺将会恢复到。原来这一机制也在前期很好的保护了领主们的发展，减少了损失。接到命令，韩信抱拳领命，便离开了。丁，华夏区公告：黑云压城城欲摧。神木村村长赵牧智勇双全，带领其部下所向睥睨，成功占领2级领地御兽帮，获得大量的领地资源。悦耳的系统声音在每个玩家耳畔响彻开来，金黄色的公告十分醒目，不断在人们头顶上来回飘荡着。此公告一出，顿时引起轩然大波。我没听错吧？2级领地就这么被攻占了？假的吧？那可是2级领地啊！我现在连1级领地的门口守卫都没杀完呢。那是你，可不代表别人。哎，早就意料到了，之前的赵牧可是把御兽帮的首领都斩杀了，攻占领地倒也在情理之中。事儿是这么回事，但是这个赵牧究竟是谁？他怎么发展这么快？这才几天啊，就攻占2级领地。众多玩家议论纷纷，
对这则消息表示难以置信与震惊。有关赵牧的消息继续争论探讨起来。对此，赵牧简单瞥了一眼，便没再让这些琐事缠着自己。他伸出手掌，触碰着面前因领地石碑爆炸后而产生的能量团。丁，该领地处于无主之地，请问是否认主？是。丁，领地认主中 10%、15%、50%、100%。丁，领地认主成功，恭喜您成为2级领地御兽帮的领主。赵牧手掌挥动，领地的各项信息浮现在天眼前。领地御兽帮，等级2级，品阶普通，领主赵牧，领地声望0，领地战魂0，特产大蒜、凝血草，人口736千，面积 450mx450m， 民心57，治安61，繁荣度10，政治文化70，经济0，军事力量230，领地资源木材10万，石材9万，粮食7万，铁矿3万千，领地资金50金100银两6000铜文，拥有建筑议事厅、民房、仓库、御兽场，城防2级木墙、石质栅栏、2级巨马。看到御兽帮的领地信息，赵牧眼前顿时一亮，眸子紧紧定在了其领地资源上。哇，真肥！赵牧抿着嘴唇，暗暗惊叹，那5位数的领地资源看着就是带劲，让人心头直爽。御兽帮毕竟在这里待了许久，沿江谷地位置隐蔽，很少有敌人来犯，资源自然积累越来越多。赵牧之所以占据御兽帮，主要是想着将这里当做一个训练基地。这里位置隐蔽，鲜有人往，周遭都是密林野兽，很适合训练士兵。当然，这里更多的是指兽骑兵。赵牧想要用获得更多兵力支持，自然不会放过任何一次提升兵力的机会，把这里当作是他的秘密训练基地，再好不过。第26章丰厚收获。在将御兽帮领地认签之后，赵牧也就正式成为了御兽帮现如今的领主。御兽帮其丰厚的资源，让的赵牧都是为之一叹。当然，这里也只是作为他训练士兵的一个基地。赵牧已经有了神木村这样的稀有级别的领地，无暇一心二用，自然要主供给神木村。赵牧此次出来的目的，便是为了神木村领地升级，而筹备搜寻物资。御兽帮现有的资源足够神木村升级使用。当然，赵牧也并非是将这里所有的物资搜刮得一干二净，也留下一些备用的资源，其余的大多数资源全部都在他的安排下装上了兽车。在韩信等人一众忙碌的时候，赵牧坐在大厅椅子上，查看着背包中此次收获自选稀有武器礼包。这礼包是赵牧完成异宗任务的奖励，随着赵牧将异兽平安带来，任务自然也随之完成。除此之外，还有8万经验。若是之前，可能赵牧会升级，但现在这点经验也只是让他的经验条动了动。开启，叮！随着礼包的打开，一道光幕浮现在赵牧面前，随之出现的还有各种琳琅满目的兵器，刀枪剑斧等18种兵器，9长9短，映入赵牧眼帘。一般行军作战，那些将军都是使用长枪、大刀、斧钺等这样的长兵器，因为杀伤力大，范围广。同样，赵牧在上一世也是使用长枪，但现在赵牧身上已经拥有2件史诗传说级别的装备，而且还是攻击装。就目前而言，无人出其右，其等级与攻击力都是高的令人发指，所以再去选择刀枪这类的武器，对其攻击加成并不大。更何况他手中已经有了玄铁长枪，虽然品质低，但从赵牧手中挥舞而出，所造成的伤害也是不容小觑。就选择弓箭吧。目前赵牧并不缺少近战能力，相反他缺少的是远程的伤害，缺少追击能力，所以他便选择了远程的弓箭。叮，选择成功，恭喜您获得稀有武器碎金弓。随后一把紫色的弓安静地躺在他的背包之中。碎金弓，品质稀有，基础属性攻击189，穿甲56，增幅属性力量加30，暴击加23。特技箭雨，将能量汇集于箭，射出一阵箭雨，对方圆10米的范围造成120%攻击伤害，冷却20秒。战力3010。简介：碎金弓，据说可以击穿金石。见到碎金弓的属性，赵牧满意点点头，这在稀有武器中还算是不错的了。而最让他眼前一亮的，则是其装备技能，竟然是箭雨这样的大范围技能。赵牧抿了抿嘴唇，心中甚是满意。不管什么武器，只要是群攻技能就很吃香很珍贵，因为兵团作战、征战杀戮，动辄成千上万的人数，要是一个一个的杀，那得杀到啥时候去？所以见到箭雨这样的大范围攻击技能，而且还是远程范围攻击，自然让他高兴不已。至于单体攻击，以赵牧目前的攻击来讲，即便是拈弓搭箭，随意的一箭就足够对面人承受的。手握碎金弓，赵牧掂量了一下，
随即抽出一根箭，瞄准对方面的石柱，张弓射出。只听见一声弓弦的崩鸣，利箭洞穿空气，发出呼啸之声。那粗壮的石柱虽然整体无恙，但却留下一个清晰可见的洞眼。赵牧这随意一箭，直接洞穿石柱，可见其力量之恐怖。见此，赵牧满意一笑，随后他手掌一挥，心神一动，查看自己的属性面板。人物：赵牧，等级20级，战力22135，官爵身份：神木村村长，名望1500，统帅12，政治15，谋略16，魅力11，幸运1。基础属性：生命2180，攻击2063，穿甲852，防御436，暴击184，攻击速度737，移动速度820，力量463，影响攻击，小幅度影响防御，敏捷367，影响暴击，攻击速度，移动速度，灵力21，影响技能施法，技能伤害。装备：兽骨头盔、古藤绿甲、玄铁长枪、碎金弓、赤火护腕、赤焰戒指。看到自己2万2的战力，即便是赵牧此刻的心境，也不由得嘴角向扬。他何曾见过20级就2万多战力的人？即便是在上一世，也难以寻觅。当然，这要归功于那2件装备给他的战力得到了巨大的提高，这也致使他的属性面板看起来有些畸形，攻击高的吓人，防御与血量都相对较低。毕竟那2件装备都是攻击装，自然攻击的加成收益要高出许多。其领主属性，赵牧的统帅增加了2点，谋略增加了1点，这主要是因为其率兵攻占了御兽帮的缘故。蚂蚁虽小也是肉，领主属性提升可不像基础属性那样简单，需要每一次的征战号令的积累，但也并非所有的杀伐命令都能够获得加成，所以说领主不是那么好当的。赵牧手掌一挥，属性面板消失，视线转而望向背包篮中范例所掉之物，除了些钱财之外，还有各类资源以及各种图谱，而最引人瞩目的则一根白色兽骨，上面刻绘着古老隐晦的文字：御兽术。这枚骨头赫然是之前范例所掉落的物品，技能书御兽之术。物品名称：御兽术残卷，品级稀有。御兽3术：禽术、畜术、御术。说明：禽术讲述各类异兽的特点习性以及如何擒拿抓捕异兽；驯术讲述如何驯服饲养异兽；御术讲述如何统御异兽，让其听命行事。禽、驯、御3术层层递进，紧密相连，看得赵牧不由得暗暗点头。竟然只是个残卷，没有犹豫，赵牧立即选择学习。丁，很遗憾学习失败，该技能书请在御兽师的指引下学习。还需要导师？御兽师的话，难道要找严海？赵牧沉了沉，没想到学个技能还这么麻烦。不过越是珍惜高级的技能，学习条件就越苛刻。这个御兽不同于御兽，这个御指的是统御的意思，统御万兽，而非驾驭百十头矣。随即赵牧便将此技能收了起来，待到会神木村的时候再去找严海学习。目前他并不着急。最后，赵牧的目光转而望向了背包篮中最后一颗红色如火焰的蛋——赤炎雀蛋。赤炎雀高阶灵兽，据说体内还存有上古凶禽的血脉，其强悍程度不言而喻。若赵牧能够将其孵化养育，收为血脉宠物，那对他无疑是一大助力。但越高级的异兽蛋，孵化难度就越高，条件也就越苛刻。赵牧现在连最基本的孵化巢都没有，更谈何孵化赤炎雀蛋？一般拥有孵化巢的都在御兽师那里，或者是……想到这里，赵牧猛然惊起，随即连忙召严海前来。第27章满载而归。严海，御兽帮可有孵化巢、孵化异兽蛋的地方？见到严海到来，赵牧直接问道：“主公要孵化什么异兽？”严海好奇：“赤炎雀。”后者已经归降于他，对其100%忠诚度，赵牧也没有隐瞒，直接说道：“什么？赤炎雀？”严海满脸震惊，没想到范蠡苦苦追求的东西，竟然到了赵牧的身上。他随后道：“赤炎雀可是高阶灵兽，想要将其孵化，普通孵化巢可不行。我记得在范蠡的山顶房间曾有一个高级孵化巢，不过此刻山顶化作废墟，恐怕在那孵化巢在那次战斗中已经毁掉了。”闻言，赵牧心中惋惜地叹了口气。不过严海话锋一转，却是让赵牧重新燃起了希望。那孵化巢是范蠡建造的，我记得他还有一张图纸。严海看向赵牧，沉吟了片刻，后道。闻言，赵牧眼前一亮，随即立马重新翻看起了背包，终于在领地分裂栏中找到了孵化巢的图纸。图纸名称：高级孵化巢，品质：史诗。简介：用于孵化宠物原胎，加快孵化速度与成功率，最高可孵化高级灵兽。消耗材料：木材15000，石头10000，铁矿5000，纤维500，兽皮500，
灵兽皮2张，建造时长3天。赵牧看了眼建造所需要的材料，基本他都有，一应俱全，就连稀有的灵兽皮他都有3张，建造出来他还能剩下1张来。而除了这高级孵化巢之外，范例的掉落物还有其他建筑图纸，不过相比之下就没有那么香了。赵牧都有些迫不及待，想要将其做出来，但还是忍住了。这高级孵化巢必须建在神木村才行，放在这里实属浪费。而就当赵牧查看图纸之际，韩信走了进来，对其抱拳躬声道：“启禀主公，物资已经装载妥当，随时可以启程。”好，即刻出发，回神木村。赵牧开口笑道。随着命令下达，众多人影此时已经在玉兽帮山下集结，一道道人影夹杂着满载货物的车辆排列成龙。代替马匹的异兽是一种名叫遁甲兽的异兽，这种异兽虽速度不快，但耐力好，适合运输货物。而赵牧等人离开，玉兽帮自然不能够空缺，无人看守，在赵牧离开前也已经安排妥当。玉兽帮位置隐蔽，其人又能够驾驭妖兽，所以也不需要太多兵力驻守。赵牧只留下了玉兽帮的100多人，由一名叫张浩的男子统领着。后者是沿海推荐的，赵牧没有多想，直接将张浩提升为玉兽帮驻守统领，赋予其玉兽帮的领地官职。而至于沿海以及其部下，还有西甲军，自然是要跟随赵牧回神木村。除此之外，还有2人也要跟随赵牧离开，那便是一说一纵姐弟2人。这姐弟2人无家可归，若将他们放置在森林中，赵牧也于心不忍。当然，就算是一说要离开，赵牧恐怕也会出面阻拦，劝其留下。后者可是著名的女医生，医术精湛，素有华夏女医第一人之称，赵牧自然有意将其招揽。出发！登上马车，赵牧归乡心切，随着他一声令下，大部队浩浩荡荡向着神木村驶去。一路未停歇息，待到翌日清晨，赵牧等一行人这才到达神木村。回到神木村，何山等人率一众人等在村西口迎接。主公您回来了。见到赵牧一行人安全回来，何山老脸带着红润喜色，抱拳躬声道。身后一众人等看着那一头头异兽拖住装满货物的车辆满载而归，眼眸中充满惊奇，感叹主公此行收获颇丰。我不在这2天，辛苦你了。那群强盗今天还没有来吧？赵牧下了马车，来到何山跟前，与其并肩入了村，回到领主府，身后韩信、沿海跟随其后。何山一愣，随后看向赵牧，道：“主公都知道了。”赵牧点了点头。神木村是龙喜建造的，一切信息都会在龙喜中显现，并且反馈给赵牧。神木村遭受到鬼头帮的人袭击的信息，赵牧早就知道，只不过当时赵牧正在繁忙，无暇分心。另外，远水也救不了近火，况且他也有着信心，杨丽他们能够抵挡强盗袭击，守护神木村。您离开这2天，我们神木村欣欣向荣，老朽也遵循主公您的安排，发展经济，训练士兵。何山顿了顿，老眉一蹙，道：“在此期间，鬼头帮的人曾几次找上门来，不过却是被杨丽他们拦截下来。他们并未攻进村子，士兵也未造成伤亡。若换作以前，杨丽可抵挡不住鬼头帮强盗的攻势，但在赵牧离开的时候，留下了近100名兵力，外加上神木村城墙防御高，那鬼头帮的人难以攻进，也只能在外面骚扰叫骂。杨丽这次你做得很好，功不可没。”赵牧对杨丽夸赞道：“多谢主公称赞，属下就算是身死，也绝不让敌人的铁蹄踏进神木村半步。”杨丽震声道：“这个鬼头帮看来是必须除掉了，不然始终是个隐患。”赵牧面庞沉了沉，眼神之中浮现一抹阴翳。虽说以神木村的防御根本不同担心鬼头帮的人攻进来，但是后者不断来骚扰，龟缩不出，终究不是个办法。若换作以前，赵牧可能选择忍让发展，等到他实力充足的时候再去剿灭鬼头帮。但是现在他已经拥有了充足的实力，也就不需要再去隐忍了。沿海韩信，赵牧沉喝道：“属下在。”闻言，2人面色一震，当即是单膝跪地，抱拳应道：“命你2人即可整顿军备，随我前去剿灭鬼头帮。”赵牧震声道：“得令！”韩信、沿海2人纷纷抱拳应道，随即转身离开。从玉兽帮运回的货物由何山接纳处理，而异兽姐弟2人则被安排在领主府一处房间入住。至于所带回来的异兽军队，则是待在村口兵营附近，等待着命令。排兵点将需要些时间，在此期间，赵牧挥手打开了领地页面，查看领地信息。这一次外出收获颇丰，而神木村的各项条件也已经达到了升级的要求。赵牧想着要给神木村升级。第28章2级领地。领地神木村，等级1级，品阶稀有，领主赵牧，领地声望600，领地战魂300，成功抵御外地入侵或者攻打其他领地，一记完成特殊任务获取，可用来在商铺兑换稀有物品。人口500-500，爆满。面积400m x 400m。明星
88，治安77，繁荣度339，政治文化62，经济56，军事力量391，气运10，领地资源木材13万，石材12万，粮食10万，铁矿3万。领地资金800金1886银两7000铜文。拥有建筑1级议事厅、1级民房、1级铁匠铺、1级农田、1级药铺。城防1级石墙，耐久度400-500，石质栅栏，耐久80-100。领地特性：安居乐业。领地资源获取提高100%，建造速度增加100%，领地声望加成50%，领地战魂获取50%。洞天福地。居民悟性、资质、修炼速度得到大幅度提高，增加领地附近资源刷新量，有几率刷新出稀有资源以及特殊英雄。注：对流民吸引力增加，但同时也容易招引妖兽、流寇的袭击。赵牧简单扫了眼神木村领地信息，在他离开的这2天的时间，领地各项数据也都有着各自变化，欣欣向荣。而领地各类资源也在河山将货物注入仓库的那一刻，瞬间暴增，多地都快溢出来了。毕竟神木村有着之前发展 buff，1天的发育相当于别人2天的速度，外加上安居乐业领地特性，其所带来的收益不言而喻。随后赵牧又看向领地升级的条件：1. 领主达到10级； 2. 领地声望达到100； 3. 民心达到60以上； 4. 经济实力达到50以上； 5. 人口达到100； 6. 领地繁荣度达到300。升级消耗10金币，石头1万，木材2万，粮食1万。这6样条件都是绿色勾号，已满足领地升级条件，请问是否升级当前领地？系统声音随之传来。升级。赵牧没再犹豫，当即是选择了领地升级。叮！领地升级中。轰隆隆！顿时整个神木村都在震动，外面街道脚下地板砖正以着极快的速度，连同石质城墙向着外面扩散延伸开来。神木村的范围正在扩大，街道两边的未曾见过的新鲜建筑也如雨后春笋一般冒了出来。就连赵牧的领主府也发生了变化，比以往要端庄华丽了许多。叮！恭喜您领地升级成功，当前领地等级2级。片刻后，震动消失，神木村停止了扩张，领地升级完成。外面神木村村民满脸震惊地望着那发生翻天覆地变化的村落，各类建筑比以往好看了许多，装饰精美，多以金木石头为主。除此之外，还增添了新的建筑。赵牧抬眼看向此时的领地信息面板，领地神木村，等级2级，品阶稀有，领主赵牧，领地声望900 50%加成，领地战魂750 50%加成，人口500-4000，面积500m x 500m，民心88，治安77，繁荣度339，政治文化62，经济56，军事力量391，气运10，领地资源木材11万，石材11万，粮食9万，铁矿3万。领地资金790金1886银两7000铜文。拥有建筑议事厅、民房、铁匠铺、农田、药铺、加工作坊、酒馆、伐木场、采石场、采矿场、冶炼锻造厂。城防1级石墙，耐久度400-500，石质栅栏，耐久80-100。领地特性：安居乐业，洞天福地。除了领地面积比以往增大了之外，神木村的人口上限也从500扩张到了3000多，是以往的8倍之多。而增加的新的建筑之一，加工作坊，则用来加工一些基础材料，比如兽皮可以加工合成皮料，纤维加工合成布料，木头加工等。冶炼锻造厂是对矿石石料的提炼与锻造加工。至于酒馆，是餐饮娱乐经济场所，可以烹饪食物，品尝美酒佳肴。同样，酒馆还有另一个功能，那便是招募英雄。赵牧拥有龙喜招募，最低都是稀有品级英雄，而当前酒馆那里的英雄最高也不会超过史诗级，所以这酒馆里的人怕是要被赵牧抛弃了。不过也说不定会有奇遇，遇到一些特殊之人。叮！恭喜玩家赵牧成功将其领地神木村升级为2级领地，成为华夏区第一个2级领地。叮！恭喜华夏地区玩家赵牧成功将其领地神木村升级为2级领地，成为领主世界第一个2级领地。2道系统消息循环播放了3遍，第一道是地区广播，第二道则是整个领主世界的广播。这2条广播宛如一颗炸弹一般，在众人心头炸裂开来。我靠！我们这还连领地都没有的，没人要的孤儿，别人现在都2级领地了，这还玩个屁啊！这才几天啊，就2级领地，那我走！有人愤懑不平道：“这也太牛皮了吧！
是不是开挂？这么早就2级领地了，发育的这么快？领地升级第一条件就是领主10级，你们看看那排行榜上有几个达到10级的？那赵牧竟然飞到了20级，我怀疑他是托。有人分析道：哇，赵牧大佬跪求收留，还缺挂件不？我要保你的大腿！赵牧哥哥，妹妹18般武艺样样精通，会。赵牧大佬请出面，有事相商量。事实证明，有关赵牧的每一条电视广播都会引起轩然大波，对此赵牧也见怪不管，懒得搭理。而当人们查看排行榜的时候，却见不到赵牧的踪迹，后者早已经将其信息隐藏了起来。领地得到升级，又有了发展空间，赵牧命令河山着手安排，而他则是出了城主府，先是来到了铁匠铺，按照图纸打造了一枚兽骨戒指，随后来到了城外兵营。赵牧决定要带兵攻打鬼头帮，一举铲除，以绝后患。至于孵化巢的事情，暂且搁置一旁，等回来再说。此时西甲军队已经集结完毕，一位位兽重骑全副武装，整齐排列，其胯下犀角兽发出阵阵低吼。而在西甲军前方，则是严海与韩信2人。骑兵主公，西甲军集结完毕。严海躬声抱拳道：很好。赵牧目光搜向面前一个个气势迫人的西甲军，暗暗点头。韩信，这是给你的戒指。随即他将兽骨戒指交给韩信后，便翻身上马，大手一挥，出发。第29章消除隐患。出发。赵牧望着前方数百道人影，一个个精神饱满，气势迫人，当即大手一挥，翻身上马。随着其一声令下，100神木村士兵，500西甲军浩浩荡荡向着兖江上游出发。就目前赵牧手下的兵力而言，在神木村周边没有那个强盗领地能够抵挡住他们的铁蹄，光是这500西甲军就足够碾压他们。后者属于重骑兵类，骑兵本就作战凶猛，较与其他兵种优势明显，而重骑兵更是以着强悍的防御与破坏力著称。更何况这还是以犀角兽为主的兽重骑军，其重骑军速度软肋的特点在他们身上似乎并没有显示出来。有了这500西甲军，赵牧足以横扫神木村周围一切强盗，而这也是他之前想做的，只不过现在提前了而已。鬼头帮在兖江中上游一段，在兖江谷地的右边，兖江山脉上是附近较有名的强盗势力，算是2级顶层到3级左右的营寨，人数足有1000人，其首领王鬼是18级的首领 BOSS。 在行军方向明确后，神木村士兵一路浩浩荡荡，散发着肃杀之气。我靠，这是哪家势力的军队啊？怎么都是骑着异兽啊？不知道，可能是那个系统城池的势力，不可能是玩家的。这般阵势，看这样是要打仗了，不知道是那个短命的要遭殃了。哎，谁知道呢？躲远点，不管咱们的事情，咱就别掺和，小心惹祸上身。如此阵势，让得附近一些小势力以及附近的玩家路人皆是投来好奇与警惕的目光，引发关注。对于路人的异样目光，赵牧自然是没有理会，他早已经利用龙喜将他的身份信息隐藏，那些路人玩家根本不可能认出他来。虽是行军打仗，但升级发育也不能落下，沿途之中但凡遇到的野兽，皆是被赵牧他们顺手斩杀殆尽。神木村位于兖江中下游地段，地处平原，临近大江，周遭都是森林大山，资源丰富的同时，也造就了流寇强盗的猖獗。别的地方周遭强盗流寇营地顶多10来个，而兖江这一地段强盗营地多的数不胜数，大大小小加起来将近100余个。这也是赵牧选择在这里建制的原因。虽说安逸平静的环境适合村落的发展，但是赵牧认为最快的发育方法便是以战养战，征战掠夺才是最直接最快的，也是最香的。自己种的自己做的，哪有别人的好？缺木头了，缺石头了，可以自己出去砍，缺几百几千还行，可若是缺几万、几十万、几百万呢？还要自己出去砍吗？简单，出去攻占掠夺几个城池就好了，什么都有了。没有枪，没有炮，敌人给我们造。更何况时间不等人，赵牧的时间珍贵，他可等不起，也消耗不起，必须尽快的发展起来，为日后做好充足准备。在兖江右侧有一座大山，名叫兖江山脉，那鬼头帮便是在这兖江山脉之中。神木村军队穿过密林，来到山脊之间的一处谷地，映入眼帘的是一座高大稳固的木质营寨，面前的强盗营地便是鬼头帮。丁，提示您已经进入鬼头帮的领地，请小心行事。待到踏入密林的那一刻起，系统就响起了提示消息。远远望去，鬼头帮宛如爬山虎一般，盘山而上，深深扎根在山体，在高大的城墙之上，有着来回数十巡逻的士兵。主公，是否派人前去，将他们人引出来？严海来到赵牧身前，询问道。闻言，赵牧摇头一笑。见此，严海摸了摸光亮的脑袋，有些不解为何，这是他一路百思想出的对策。一旁的韩信轻笑道：严统领，你们之前攻打其他村寨，还需要派人过去告诉人，我来打你们吗？严海怔了怔，
随后韩信一笑，漆黑的眼眸微眯着盯着前方营寨，道：“严统领多虑了，你认为眼前这座营寨能否挡住主公西甲军的冲击？”赵牧笑了笑没说话。那严海也是拍了拍脑袋，恍然自悟，只怪自己太小心谨慎，想多了，咧嘴憨憨一笑。区区一木之营寨，又怎能抵挡我西甲军冲锋？西甲军的强悍，严海自然清楚无比，当即冷声道，声音中带着一抹自傲。韩信随即给了严海使了个眼神，后者愣了愣，很快明意，对赵牧抱拳道：“启禀主公，属下愿做先锋，为主公攻破营寨。”去吧。赵牧点了点头。得到赵牧肯定，严海呲着牙齿，脸上露出了嗜血之色，当即震声喝道：“西甲军，随我冲！”话落，严海当即是骑着一头犀角兽冲锋在前，而随之身后的西甲军大部队紧跟其后，向着前方营寨奔袭而去。骑兵优势明显，但其劣势也很明显，受地形限制，在崎岖山地难以发挥骑兵冲锋的优势。但是兽骑兵可不同，这些异兽本就生活在密林深山，对这里的环境熟悉的不能再熟悉，所以这点顾虑根本不存在。轰隆轰，地面震动，感觉像是整个山脉都在震动。突然的震动，营寨城墙上巡逻的鬼头帮强盗有些愣住了，不明白发生了什么，四处向山上巡视，还以为是山上滚下的落石。受袭啊！受袭！突然有一名强盗指着下方惊声尖叫道，由于居高临下，距离远，他只看到了庞大的犀角兽。其余强盗循着其所指的方向望去，众人便是看到营寨前方掀起一片尘土，而在这尘土前方有着密密麻麻的兽影，正向他们这边奔袭，看其速度丝毫没有减弱的迹象。几名强盗脸色都发白，吓坏了，他们何时见过这样的情景，百兽奔腾，场面惊人。听到上方的呼喊，下方守卫营寨门的强盗瞬间反应过来，三五成拳，连忙关闭寨门。西甲军冲！见到前方营寨大门欲要关闭，严海大喝一声，随即身子紧紧贴靠在犀角兽的后背，双手紧抓着鞍。身后的士兵亦是如此，犀角兽发出低沉鸣叫，速度不减反增长，硕大的犄角闪烁着寒芒，宛如奔袭的坦克，狠狠冲撞在营寨门上。啊，不对，是敌袭，有敌人！啊！那寨门刚刚关上，还没合严实，当即是被冲破开，发出一阵阵惨叫。强横的冲击力顷刻间倾泻而出，那寨门直接分崩破碎，其身后的强盗也是在那冲击力下，宛如炮弹一般倒射而出，五脏俱裂，当场生死。杀！破开寨门，严海大喝一声，挥舞着大刀冲进了营寨中，厮杀开来。西甲军瞬间破开冲门，好似蚂蚁一般涌入营寨之中，顿时自营寨中发出一阵阵凄惨的喊叫，厮杀声震天。由于人太多了，犀角兽身躯庞大，从寨门进去实在是太慢了，有的直接是将那坚固的城墙撞开了大窟窿，破开城墙钻了进去。这一切发生的太快了，从城墙上强盗发现到西甲军破门而入，不到10秒钟时间。第30章剿灭鬼头帮。望着这一幕，后方的赵牧嘴角轻轻扬起，这一切都在他的预料之中。西甲军的强悍此刻展现得淋漓尽致。韩信，你觉得如何？赵牧看向身旁的韩信，开口问道，想看看这个用兵如神的韩信对此有何评价。即便是在崎岖山路，依旧宛如平地，惊世破人。主公能够得此军队，将无往不利。闻言，赵牧仰面大笑起来。有了西甲军，赵牧以后攻城要轻松许多，同样也减少了几方士兵的伤亡。这般破城效率让人惊叹。而随着严海率领西甲军杀入鬼头帮营寨，打了他们个措手不及，势如破竹。在西甲军的冲击下，鬼头帮的强盗死伤过百，他们不是死在严海他们的刀下，就是死在犀角兽的犄角兽蹄之下，满地都是鲜血以及残缺扭曲的尸体。虽然事发突然，但鬼头帮毕竟也是附近的老牌势力，营寨1000人能够盘踞如此，若没点本事又怎能立足？很快，鬼头帮反应过来，做出了应对，一道道人影宛如蚂蚁一般，密密麻麻从各处山头密林涌来。西甲军用来冲锋无人能挡，但是要是原地厮杀起来，倒是显得有些笨拙。近1000名鬼头帮强盗围绕过来，形成一道道浪潮，不断扑杀，阻挡着西甲军的厮杀，又是居高而下，抵挡住了西甲军的攻势。沿海，鬼头帮人群中，一位中年男子走了出来，望着下方领头之人，当即是认了出来。玉兽帮跟鬼头帮都是沿江一带的势力，自然也都互相认识。你我向来井水不犯河水，为何突然袭击我鬼头帮？见到那人是沿海，王鬼脸色当即一变，阴沉喝道：“嘿嘿，王鬼赶紧投降吧，不然我西甲大军定踏平了你们鬼头帮。”沿海提起手中的大刀，遥指前方的王鬼，冷笑道：“狂妄！就算是范蠡在这里，也不敢这么跟我说话。”王鬼嘴角狠狠抽了抽，脸色阴沉得很。
玉兽帮的名声他是知晓，这个沿海倒是不足以让他忌惮。他所顾忌的是后者操控野兽的能力，身后那一堆异兽大军，没有人愿意招惹他们。看来你也是做了走狗，投向了别的势力。看到西甲军后方缓缓而来的2道人影，王海嘴角响起一抹轻蔑冷笑，瞬间明白过来。王鬼，我看你是活得不耐烦了。沿海脸色瞬间阴冷起来，咬牙切齿。王鬼没有理会后者，随即目光投向正驱马赶来的赵牧、韩信2人。阁下是那方势力，因何攻破我鬼头帮？若有难事，可以明说，我愿意伸出援助之手，何必大动干戈？王鬼开口说道，态度谦和，从他的话里看出了他的态度开始示弱了，主动请和。神木村，赵牧。赵牧骑着汗血宝马停了下来，抬起眸子悠悠看向后者道：神木村？王鬼微微皱了皱眉，这个名字怎么觉得耳熟，但是他却又不记得有这么个村子。毕竟鬼头帮向山下伸手的村子多了去了，他总不能一一都记住。哼，原来是赵村长，我觉得我们可以坐下来谈谈。王鬼和煦道，希望能够止战平息。没必要，你们鬼头帮今天就没了。赵牧缓声道。你……王鬼愕然，没想到眼前这个少年竟然这般态度，脸色瞬间阴寒起来，怒道：好狂妄的小子！既然如此，那就拼个鱼死网破，今天就让你们异兽大军葬送于此。嗖！在王鬼说话之际，只见得有着一道寒光以着极快的速度破开了空气，发出一声呼啸之声。那王鬼话说到一半便是戛然而止，他脸上的阴沉愤怒转而被惊恐震惊所代替。王鬼动作有些僵硬的低头望去，赫然发现一支利剑正深深刺穿了他的喉咙。可嘴巴张着想说话，他却是发不出声来，而后一口鲜血随之喷了出来。暴击19561，恐怖的伤害数字在王鬼头顶飘出，这般伤害量直接是将其血条清空。不远处，赵牧紧握着碎金弓，面无表情，冷漠地盯着前方鬼头帮众人。臣服或者死亡。赵牧攻击本身就高，外加上出其不意，攻击其薄弱之处，又加上了暴击，这才造成了如此恐怖的伤害量。一剑，赵牧直接斩杀了鬼头帮的首领王鬼。王鬼目光带着浓浓的不甘与怨愤，缓缓倒在地上，生机慢慢抽离。大当家！鬼头帮的人瞬间哗然，惊慌一片，乱成一团。这太突然了，上一秒王鬼还在跟对面谈判，下一秒王鬼直接身死。那少年是谁？怎么会如此厉害？大当家死了，那我们该怎么办？一时间慌乱恐惧笼罩在鬼头帮众人心头上。兄弟们，为大当家报仇！这时突然有人振臂高呼，那人是鬼头帮的2当家，希冀能够鼓舞士气，带动众人反击。其身旁的鬼头帮强盗也跟着起势，振声呼喊。呼哧！然而后者的话音刚落，又是一道利剑呼啸而过，直接洞穿了他的胸口。那2当家也当场身死。紧接着赵牧翻身跃起，拈弓搭箭，手中的碎金弓拉成满月，随即对准上空射出。一根粗壮的荧光能量箭束飞掠而出，在前方强盗上空炸裂开来。箭雨！那根能量箭束瞬间化作无数密密麻麻细小利箭，宛如疾风骤雨，对下方人群倾泻而去。负3580，负8670，一道道恐怖的伤害伴随着一阵阵凄惨叫声不断传来。啊！在那2当家周围，那些煽动着欲要反抗的强盗皆身死。顿时整个鬼头帮强盗一个个脸上惊恐万分，像是见了鬼一样。一时间接连死去2个首领，而且还都是秒死，连反抗的余地都没有。这般差距让他们该如何面对，又怎么有勇气对抗敌人？臣服或者死亡。赵牧再度说道，声音淡漠无情，仿佛若是他们拒绝，下一秒他们便会死亡。死亡的恐惧，龙。这众多鬼头帮的成员，他们紧握着手臂的武器都在打哆嗦，不知道是因为害怕还是真的想投降，一人的武器掉在了地上。枪！有一个就有2个，紧接着周围接连10数成百的强盗丢弃了手中的武器，放弃了反抗，选择了投降。见此，赵牧脸上这才有了笑意，至此他无损伤一人，进而拿下了鬼头帮。这也正应了那句话，射人先射马，擒贼先擒王。这些强盗也只是听命行事，只要将他们的首领制服，那他们自然就乖乖听话。第31章黑风寨。赵牧本可以屠杀鬼头帮，将这群强盗全部屠杀殆尽，但是他却没有这么做，选择了招降。因为他此次带来的兵力有限，他要想荡平附近的营寨，总不能每次都派西甲军前去。好钢用在刀刃上，西甲军越是厉害，赵牧就越珍贵，自然不愿意有所损失。鬼头帮的成员不在少数，若将其招降，然后再派他们去攻打其他强盗营地，
岂不是轻松许多？用强盗对付强盗，再合适不过了。在将近600-700名强盗收编后，赵牧随后来到鬼头帮的主事厅，找到了领地石碑，随后将其击碎。不过这次赵牧并没有将鬼头帮占据，而是任其消散，等几天之后，整座鬼头帮便会消失。当然，根据游戏机制，这类的系统营寨被攻占消失后，过些时间便又会刷新。丁，黑云压城欲摧。神木村村长赵牧智勇双全，带领其部下所向披靡，成功攻占2级领地鬼头帮，获得大量的领地资源。熟悉的系统公告在众人耳边响起。卧槽了，这个赵牧怎么这屌？一天一个2级营寨吗？又一个强盗营寨被其攻占了，能够攻打2级强盗营地，这得多少兵力啊？1级强盗营地都是100人，2级怎么说也得数百人吧，将近1000人，这也太变态了吧！我的领地这才刚刚建成，房子都还在修着呢，村子人加上我才不到10个，他哪里这么多兵力啊？在众人热烈议论的时候，赵牧将兵力整顿，一部分人负责运输货物，将鬼头帮所掠夺的货物全部运回神木村，而另一部分随着他继续进攻扫荡，铲平附近的强盗势力。距离鬼头帮最近的匪徒营寨是眼江山脉小长山的木鹰寨。队伍一路向西，随后沿着山脉谷地向着小长山骑行。山脚下有一村落，眼前景象一片破败，良田无人耕种，街道空无一人，家家户户房门紧闭。这个的村只留下被匪徒洗劫的惨象，已成断壁残垣，村民街道横尸，无人生还。这群杂碎下手可真够狠的。严海与赵牧并行，看到眼前四散的尸体，凄惨的景象，就连他也不由得心中憋着怒火，脸色阴沉着。虽说这些死去的人可能是玩家，也可能是系统人，但是这种真真切切的感觉，让的每个人都心有感触，愤懑不已。但这样的事情时刻都在发生，每秒钟都在上演，这就是乱世，人命如草芥。这里没有规则制约，没有法则约束，只有鲜血与杀戮。面前的村子已经被强盗洗劫一空，没有任何价值。正当赵牧准备离开的时候，自前方不远处有着2道人影，正快速奔跑着，看其慌乱的模样，像是在逃命。2道人影看到赵牧等人，便是看到救命稻草，快速向着赵牧这边奔来。救命啊！我们村子被匪徒袭击了，求求你们救救我们吧！当这2道人影跑到赵牧近前的时候，赵牧才发觉原来这2人是2名女子，其中说话的正是一名少女，年龄看上去也有17、18岁，扎着马尾辫子，大眼睛含着泪珠，向赵牧求救道：这位大人，我们的村子被匪徒袭击了，若你们能够出手相助，小女子感激不尽。说话的是一名成年女子，五官精致，不过此刻脸上灰尘仆仆，头发凌乱，衣服也破烂不堪，甚至沾着血迹，看上去像是刚刚从强盗手中逃离出来一样，但能够看出是现代的衣服。韩信、严海2人相视一眼，没有说话。你们村子被那个匪徒势力攻击了？看他们的衣着，是个玩家，不是招收的村民。不过这附近匪徒强盗数不胜数，赵牧也得了解一下。黑风寨，少女率先开口道。黑风寨？赵牧闻言轻轻挑了挑眉，不去。赵牧随后摇了摇头，这黑风寨在眼江山脉的上方，距离这里还有这一段路程，可不近。严格来说，黑风寨已经不属于眼江的势力范围，而是属于岭南地区势力。赵牧目前可没有心思将手伸得这么长。见到赵牧拒绝他，柳眉微竖，愤道：大人从眼江城而来，不就是为了铲除匪患，保护我眼江百姓吗？难道你狠心见死不救吗？女子第一时间看到赵牧的队伍，便是赶来过来。赵牧等人一身整齐军装，骑着罕见异兽，在他看来很可能是眼江的剿匪军队。我不是眼江城的人。赵牧缓缓道：你们的事情爱莫能助，像这种类似的事情时刻都在发生，多了去了。难道见到一个赵牧就要帮助一个？那他还有什么时间去做自己的事情？你不是眼江城的军队，难道你是一名领主？女子看着赵牧，轻咦一声，虽然眼前男子不是眼江城的人，但他肯定后者一定是实力强横的领主。骑兵可不是领主随随便便就能够养得起的，而且还是异兽骑兵，这可是他见都未见过的东西。赵牧不置可否，便没想再多逗留，欲要驱马前行，因为他必须得在天黑前赶到小长山，早做好攻山的准备。他刚要走，不过却是被眼前女子一步拦了下来。女子紧咬贝齿，片刻后终于道：你若是出手帮忙，我们唐园村的资源全部归你，并愿意做你的附属领地。你说什么？你们的村子叫唐园村？赵牧一怔，随即猛然偏过头去看向眼前女子，开口道：是啊，怎么了？女子被赵牧突然的反应有些吓到了，两只眼睛望着赵牧，回答道。赵牧沉了沉，眼眸微闪，随后追问道：你说的话能做主？你们的村长叫什么名字？我叫唐沃尔，便是唐园村的村长。
这是我妹妹唐小优。女子开口道。什么？你就是唐婉儿？赵牧闻言一愣，像是吃了一惊一般，两眼瞪大，有些失态地看着唐婉儿。怎么？赵牧的神态让唐婉儿有些错愕。你的忙我帮了。赵牧的目光似是带着一抹戏谑，打量着唐婉儿，随后摇头一笑，转而答应了后者的请求。您答应了？太好了。唐婉儿也是因为后者的态度180度的转变，有些摸不着头脑，但不管如何，后者已经答应援救，那唐元村就有救了。多谢大人。二女俏脸上满是激动之色。赵牧偏过头去看向严海与韩信道：我们先去支援唐元村，之后再去小长山，一切听主公吩咐。虽然不知道赵牧为何突然改变主意，但后者的意思他们也没有反驳。第32章唐婉儿。唐元村，如果赵牧没有记错的话，此村落可是大唐王朝的前身，而那大唐王朝在上一世可是9大王朝之一，雄兵100万，势力强横至极，而其君主便是有着巾帼女帝之称的唐婉儿，后者也是9大王朝势力之中唯一的女子。只不过让赵牧没有想到的是，自己竟会在这样的情况下与她相遇。同为9大领主之一的赵牧，他自然是认识唐婉儿，算是比较熟悉，而且两者之间也有一些渊源，但那也都是5、6年之后的事情了。他也只认识建立王朝后的唐婉儿，那时候的他头戴王冠，冰冷果敢，机敏聪慧，被称之为当代武则天也毫不为过，与现在灰头土脸的模样可是大相庭径。女大18变，更何况是现在这般，所以他也一时间没有认出来。毕竟赵牧重生回到了过去，见到的故人都是他们以前的样子。赵牧感慨之际，目光不由得一直盯着身旁并行的唐婉儿，这让的后者有些不自在。不过毕竟有求于后者，唐婉儿就忒心切，便装作没看见。不知道是谁咳嗽了一声，这才将赵牧从回忆中拉了回来，自觉失礼，主动开口道：婉儿，唐姑娘，距离你们唐元村还有多远？听到这般称谓，唐婉儿微微一怔，随后看了下远方，道：过了那座山便是。从开始到现在，他都很担心唐元村众人的安危，柳眉紧锁。哦。赵牧点点头。唐婉儿美目转向赵牧，在后者的脸上停顿了几秒钟，眉头微蹙，好奇问道：感觉我们认识，但是我并不记得你。随后他的目光扫了眼身后的数百名骑兵，一个个装备精良，兵强马壮，心中不由暗暗惊叹道：这些应该是兽骑兵吧？我听梁爷爷提起过，能够拥有这样部队，你应该不是一般领主。赵牧摸了摸鼻子，尴尬一笑，心中暗赞一声聪明，随即道：这不就认识了吗？我叫赵牧，领地在兖江下游的兖山渡。他并没有隐瞒。赵牧闻言，唐婉儿一愣。赵牧笑了笑，没说什么。下一秒，唐婉儿便收到了一条好友申请信息：玩家赵牧申请添加您为好友。唐婉儿随即点开了后者的信息，一看，整个人当场呆住了。人物姓名：赵牧，等级20，性别男，所属势力神木村，职位神木村村长。简短的几条信息，却是让唐婉儿嘴巴吃惊的张开，心中的震惊无以复加。你真的是赵牧？唐婉儿眨了眨眼睛，有些不可思议。这不会有错的，即便后者骗自己，可是系统给的信息却不会骗人的。就目前能够达到20级的，除了那一直系统刷屏的赵牧，恐再无旁人。即便是他目前也不过才8级。他怎么也想不到，最近传得沸沸扬扬的大佬，此时此刻竟然活生生在自己身旁。如假包换。赵牧笑了笑，随后便与唐婉儿组了队。顿时唐婉儿心中大喜过望，这下唐元村有救了，有了赵牧出手帮助，肯定能够击退黑风寨强盗。赵牧隐藏了战力属性，虽然唐婉儿不知道他具体战力多少，但想必战力肯定不会低。况且领主看的不只是个人实力，更重要的是其手中掌控的兵马。全速前进！知道后者心中的担忧，赵牧当即下令全速向唐元村进发。因为西甲军行军速度相对马匹较慢，所以他便先率领一队轻骑兵与唐婉儿先行赶往唐元村，而韩信与沿海则率领西甲军紧随其后。一路疾行，赵牧一行人很快便越过前方山头，来到山下一处村落。唐元村位于依山傍水，景色迷人，倒有种世外桃源的样子。此时的唐元村一片狼藉，黑色硝烟飘荡，房屋倒塌破损，城门被破，木质城墙栅栏被摧毁，木屑残渣遍地都是，甚至有几具村民的尸体躺在那里。赵牧眉头微微蹙了蹙，依黑风寨强盗的实力来讲，在唐婉儿逃出来搬救兵的时候，唐元村早已经被攻陷。不过倒也不用太过担心，若是唐元村真的破灭了，也就没了之后的大唐王朝。知道了结果的赵牧一点不慌。不过赵牧重生过去，他虽知道未来的事情，但是他所做的事情，做出的改变，都将影响着现在的未来，而非他所认知的上一世。比如他现在便将唐婉儿杀了，那未来还会有大唐王朝吗？
那他对唐婉儿以及大唐王朝的认知记忆会不会因此消失？放心吧，前期有新手保护，只要领地石碑不被破坏，那么唐元村的损失便不会太大。没去想这些复杂的事情，赵牧看到一旁焦急担忧的唐婉儿，开口安慰道：唐元村村长唐婉儿申请与您缔结盟约，其领地唐元村将成为您的附属领地，是否同意？同意。能够跟自己缔结条约，行使领主权利，那便说明唐元村的领地石碑还在。赵牧当即选择同意。叮！恭喜神木村与唐元村缔结条约，唐元村成为神木村的附属势力。领地外交关系中有敌对关系，也有同盟关系，其中依附关系也是同盟的一种。而前者很好理解，便是双方合作，平起平坐，友好发展。领地中的事务，其话语权自然还在己方手中。后者依附关系，其领地就完全成了另一方的下属，一切利益都以主方为先，领地一些话语权利也被主方掌控。唐婉儿愿意将唐元村成为赵牧的附属势力，可见其做出的牺牲。叮！您的附属势力唐元村正遭受到匪患袭击，是否前往支援？前往支援。几条鲜红的警示信息飘出，吸引着他的视线。赵牧没有犹豫，立即选择了支援。叮！守卫领地任务开启，您的附属势力唐元村正遭受黑风寨袭击，请立即前往支援。若成功击退匪患，守卫唐元村将会获得丰厚任务奖励。紧接着，赵牧面前弹出了一条信息，化作流光窜入他的任务栏中。这是一则关于救援唐元村的任务。领地任务：守卫唐元村。任务目标：守卫唐元村，击退黑风寨强盗袭击。任务实现：无唐元村被占领，则任务失败。任务奖励：大量经验、领地资金、领地声望、领地战魂等领地资源。竟然是守卫领地任务！赵牧一滞，随后脸上露出惊喜之色，没想到会触发接到守卫领地的任务。领地任务的奖励要比寻常任务奖励丰富得多，从那任务奖励描述上就能够看出。而最重要的，也是赵牧最关心的，是会获得领地战魂奖励。领地战魂可是龙喜招募的所需品，赵牧想要用其招募英雄，可离不开它。攻占一个1级营地会给100领地战魂，像御兽帮、鬼头帮这样的2级领地，则会给200领地战魂，攻占3级领地的话，则会给500。因为神木村领地特性，领地战魂获取增加 50%， 神木村现在已经拥有750领地战魂。龙喜召唤一次需要消耗200领地战魂，赵牧便想攒着，攒到1000来一次5连抽。赵牧，还望你遵守承诺，出兵救我村子。见到唐元村这般场景，唐婉心中焦急万分，紧攥着玉手对赵牧恳求道。赵牧点了点头，随后转头看向身后神木村士兵，震声道：众将士听令，见到黑风寨的强盗，杀无赦。是。身后数百士兵齐声喝：杀！赵牧提枪遥指，随后双腿夹紧马腹，汗血宝马嘶笑一声，载着赵牧率先奔袭而去。杀！数百士兵紧随其后，向着唐元村冲杀。第33章守卫唐元村。就在唐元村中间空地，一群扛着大刀、满脸横肉的强盗们正将唐元村一众村民围堵到一起。一些村民不听话，还想反抗，直接被匪徒一顿拳打脚踢。而在这群强盗后方，领头的是一位虎皮中年男子。男子面容凶横，一身裘劲肌肉，半赤裸着胸膛，正冷冷盯着眼前的唐元村村民。老大的村子里的人都在这里了。身旁一名强盗对中年男子附耳低声道，态度恭敬。眼前这位中年男子正是黑风寨统领刘虎。将财物女人全部带走，至于男的，连同这村子一把火给烧了。刘虎阴邪一声，言语中透露着狠辣。闻言，整个唐元村仅剩的30几名村民脸色皆是煞白了起来，有的妇孺泣不成声，脸上带着绝望。你们这群强盗土匪，必遭报应！一位村民老者目眦欲裂，怒骂道，说话间还恶狠狠朝他吐了一口唾沫。老东西，你找死！那名强盗脸色一狠，当即快步走到其跟前，欲要举刀砍死那老者。而就在刀落之际，只见得自不远处一道破风之声袭来，一道寒芒直逼他的脑袋。那是一支利剑撕开了空气，呼啸迅疾，发出了刺耳的呼鸣。黑风寨的强盗身躯一震，举起的刀还未落下，他的眼神便瞬间失去了光彩，整个人横飞出去，当场身死。突如其来的一幕让得黑风寨的众强盗愣住了，一时没有反应过来。啊！那刘虎看了看地上被箭矢射死的手下，骇了一声，脸色当即一变，猛然看向箭袭来的方向，怒喝道：谁？他娘的，给老子死出来！杀！杀！杀！然而回应他的是一阵阵齐声呐喊与阵阵马蹄狂奔之声。只见得在前方街道上突然出现一道道密密麻麻的人影，黑压压一片，正向着这边冲杀而来。喊声震天，
气势迫人。见到眼前此景，刘虎等黑风寨一众人脸色瞬间惨白起来。他们何曾见过这般场面，当即是害得魂不附体，也不管抢劫的财物了，连忙转身连滚带爬逃命。那黑风寨不过100人，而赵牧士卒足有300-400之多，而且还是骑兵，他们可没有勇气与赵牧硬碰，只有逃窜。杀！一个都不放过！赵牧喝声道，驱马追逐逃窜的黑风寨强盗。300-400人追杀70-80人，这场追杀简直是单方面的屠杀。刘虎他们一众黑风寨强盗瞬间都是炸了毛，连防抗的勇气都没有，一个个四处逃窜。赵牧直接舍弃了宝马，从马背上纵身跃下，用双腿追赶强盗。如今赵牧的敏捷达到了367，移动速度达到820，那般速度100米距离，几个跃步之间便追赶上来。噗嗤！玄铁长枪挥动，撕裂的空气呼呼作响，枪尖锋利，狠狠刺入强盗的后背，整个人都是被轻松挑飞。赵牧那恐怖的力量与攻击力在此刻展现得淋漓尽致，宛如杀鸡切菜一般，开始收割黑风寨强盗的生命。每次长枪舞动，都将鲜血四起，染红地面。在赵牧身后的士兵，便是曾投降于他的鬼头帮成员，他们第一次跟随赵牧作战，作为降兵，自然要好好表现，争取多杀一个理工，也因此展开了他们嗜血杀戮的一面。一个个扯着嗓子呼喊，眼睛都是冒出红光，恨不得多长条腿，多长个胳膊，斩杀敌人来获取战功。见到那看他们像是饿了数天的狼群，突然看到羊群一样的神木村士兵，黑风寨的众人皆是害帝亡魂皆冒。他黑风寨的强盗们不断求饶，可士兵哪管这些，他们只知道赵牧下了命令，杀无赦，又怎会饶了他们性命？呼哧！赵牧的力量太大了，攻击凶猛，大开大合，长枪挥动间，不管是铁盾、盔甲还是武器，都宛如切豆腐一般，都阻挡不了玄铁长枪的冲击。啊！负5710，负3501，一道道鲜红的伤害数字伴随着凄惨的叫声、求饶声、哭喊声，不断在这唐园村上空响起。这是一场大方面的屠戮。不到半炷香的时间，黑风寨的强盗仅剩下了刘虎一人。饶命啊，好汉饶命啊！求求你饶了我的吧！你要什么东西，我都可以给你。刘虎环顾四周，皆是他们黑风寨强盗的尸体，70-80号人的队伍，如今被眼前的青年及其所率部队斩杀殆尽。刘虎害了，一把鼻涕一把泪的在哭着求饶：“我饶了你，你又何曾饶过他们？”赵牧指了指不远处唐园村村民的尸体，这些无辜村民皆是死于黑风寨强盗的刀下。况且饶了你，我任务可就完不成了。话音落下，赵牧的长枪已经刺穿了他的胸口。随着刘虎的生机消散，整个黑风寨的强盗皆是被杀得一个不剩。叮！恭喜您完成了任务，守卫唐园村。叮！恭喜你获得23万经验，获得个人声望1000，获得领地声望500，获得领地资金30金币。叮！恭喜您获得领地战魂300%，50%。叮！恭喜您获得图纸箭塔。耳边你传来系统的信息，完成任务后获得了一大笔奖励，给了30的领地资金，这一点倒是出乎赵牧的意料。不过最让他开心的要数300领地战魂了。这样一来，神木村的领地战魂正好1050，可以进行一次5连抽了。竟然还给了箭塔图纸，倒是意外之喜。赵牧随后看向背包中的建筑图纸，嘴角不由得扬了扬。名称：箭塔，稀有。类型：城防建筑。简介：高塔上装有弩箭，可对半径50米范围内的敌人造成230%的伤害。承载人数2人。消耗材料：木材1万，石头1万，铁3000，粮食5000。建造时长3小时。还是个稀有品质的图纸，攻击范围广，伤害高，的确不错。看到箭塔的图纸介绍，赵牧面露喜色。箭塔作为城防建筑，有着至关重要的作用，不光可以作为哨塔侦察城外敌方行动，亦可以作为守城防守利器，是每个领地必须具备的一种城防建筑。有了这样一个建筑，无疑是给其领地又增添了一安全保障。第34章清理外患。此刻唐园村的街道上横七竖八地铺满了冰冷尸体，刘虎等一众黑风寨的强盗皆被赵牧以及神木村士卒斩杀殆尽。血腥与杀戮的气息久久未散去，唐婉望着满地的尸体，如此摄人的画面无不让他动容。他玉手紧攥着，眼眶微红，强忍着那令人作呕的血腥之气，双手联动着，全身都是在微微颤抖。黑风寨众强盗袭击唐园村，屠戮村民，也是死得其所。赵牧站在一旁没有说话，因为他知道第一次见到这场面都这样，需要有个适应的过程，日后见多了也就习惯了，或者说是麻木了。而在这次强盗袭击中，唐婉的一名亲人不幸遇难，唐小优正低声抽泣，姐妹二人十分悲痛。实力若无实力，又怎能保护自己所在乎的人？
都说这个世界变了，我觉得依旧没变。弱肉强食，适者生存，这个道理依然行得通。赵牧在一旁开口道，他并不担心后者会因此颓废，亦或是有什么心理负担。人总归是要成长的，在不久的将来，相信那果敢狠辣的女帝终将会出现在他面前。谢谢你。唐婉轻轻拭去了泪水，起身对赵牧道：“你是一村之长，唐渊村以及一众村民还需要你的带领。”赵牧鼓舞道：“经过黑风寨强盗的洗劫，唐渊村满目疮痍，各类建筑破损不堪，耐久度都几乎见底，有的直接消失，领地一切事务都需要重新开始。”唐婉感激点了点头，随即他召集唐渊村村民开始村子的重建工作。因为唐渊村已经成了赵牧附属领地的缘故，故而唐渊村的领地信息赵牧也能够查看得到。领地唐渊村，等级1，领主唐婉，隶属势力神木村，隶属领主赵牧，领地声望100，领地战魂200，特产无，人口34，民心11，治安12，繁荣度2，政治2，经济2，军事力量1，领地资源木材1000，石头1000，铁矿100，粮食200，领地资金1金56银两341铜文，城防1级木墙破损，木质栅栏破损，拥有建筑1主城，民房破损，铁匠铺破损，农田破损，药铺破损，修复消耗5000木材，3000石头，2000粮食，500铁。看到唐渊村的领地信息，赵牧眉头微微蹙了蹙。现在的唐渊村一片萧条，十分破败，比起刚建的领地，也就多了几个快要倒塌的建筑，可以说是破旧不堪。领地资源匮乏不说，在经历过匪徒洗劫破坏后，各类建筑也都进入破损状态，想要修复又要花费大量的资源，现有的资源都不够建筑修复的。不过这些都是小事，唐渊村既然已经做了赵牧的附属势力，其重建工作他自然也该出分力。赵牧手掌一翻，将龙玺取出，然而通过龙玺将神木村的领地资源传递到唐渊村的库存中。有了这些资源，赵牧选择了修复建筑，包括招收流民、耕种农田之类的，开始了村子重建。至于民心、政治等等各项数据，这些只能慢慢发展恢复。你没建造兵营吗？唐渊村的虽是一级，各类建筑也算齐全，可唯独少了最重要的兵营。我本想着安安稳稳种田，做些贸易，就没有修建兵营。唐婉顿了顿，开口道：“这是异变后他的想法，想着安稳做个生活领主。唐渊村地处偏僻，如一座世外桃源，确实适合安稳祥和发展。只可惜身在乱世，树欲静而风不止，想独善其身，逃脱规则的束缚，也不过是妄想。你不想去攻打别人，想和平发育，但事实却偏不如意。不过面对今天这种局面，即便唐渊村拥有一支乡勇军队，恐怕也改变不了什么。一个好的民主不会随意发动战争，但必须时刻做好战争的准备。”赵牧说道：“兵营一定要有的，如果没有兵营，没有军队，拿什么来守护领土，保护村子？”知道了。唐婉重重点了点头。刚开始他不懂，但经此一役，他终于明白，作为领主，兵马实力的重要性也为时不晚。随后他便按照赵牧的要求，命令手下人着手修建兵营。而在唐渊村修建的时候，韩信、严海等人也率兵相继赶到。黑风寨的强盗被灭，他们的寨子的资源还在，可不能白白浪费。正好唐渊村的发展缺少大量资源，将黑风寨的资源搜刮，供给村子的建设。随即赵牧便命令韩信、严海二人率领大部队前去剿灭黑风寨，搬运货物。刘虎等一众强盗生死，黑风寨所剩下的强盗不过半百，根本不是神木村大军的对手。黑风寨很快便是攻陷。丁，恭喜玩家赵牧率领神木村一众将士剿灭一级强盗领地黑风寨，获得大量领地奖励。此次赵牧出兵，便是为了神木村的发展，剿灭匪患，清除威胁，掠夺资源。而唐渊村已成为他的附属领地，赵牧自然要照顾着。若赵牧离开后，唐渊村再被强盗洗劫，那这村子算是彻底废了。难得来这里一次，赵牧索性直接帮其安排妥当了再离开。于是赵牧便兵分三路，一路由严海率领西甲军，一路由韩信统领之前投降的700流寇，而另一路则是赵牧。原本赵牧本想自己一人前往，但奈何韩信他们阻拦拒绝，非得要让赵牧带兵才行。主公身先士卒，带头冲锋也就罢了，身边竟又不带一兵一卒，万一出了什么事情，身为下属，他们可是百死莫辞了。虽然韩信他们并不认为赵牧会出什么事情，但是为了保险起见，还是带兵的好。赵牧无奈只好带了100士兵前往。三人兵分三路，开始了唐渊村周围的清扫工作。但凡唐渊村周围10里范围之内的流寇强盗营寨，皆是被赵牧他们连根拔起，洗劫一空。丁，
恭喜赵牧率领神木村一众将士剿灭一级强盗领地石英山，获得大量领地奖励。丁，恭喜玩家赵牧率领神木村一众将士剿灭2级强盗领地饿狼营，获得大量领地奖励。丁，神木村众将士上下齐心，势如破弓，连续攻占10座强盗营地。试问在这天下还有谁能够阻止他？这一天，诸如此类的消息不断在聊天频道里刷屏，世人震惊。第35章屠戮。骑兵主攻，前方便是阳山寨了。山势后面，一名神木村的士兵快步来到赵牧跟前，抱拳躬声道：“经弟兄们探查，敌方差不多有1000人。”1000人，在山体碎石的隐藏下，赵牧目光幽深地盯着下方不远处的山寨，眼眸闪烁。1000人，这个数量已经算是实力不错的强盗营寨了，跟鬼头帮一样2级顶峰级别，但也属于小型营寨。而此时眼下，赵牧身边的神木村士兵不过才100人。众人来这里的目的，各自心里都十分清楚，那便是剿灭下方的匪寨。可是以目下己方100人的兵力去对抗1000人，以1对10，而且还是攻寨，其难度可想而知，无异等同于自杀。神木村每个士兵的脸上，此时此刻都是带着一抹惧怕与慌张。赵牧回身看向后面的众士兵，视线扫了一圈，随后道：“诸位弟兄，我知道你们心中的担忧顾虑，你们是觉得我方人少，不过100人又去进攻1000人的营寨，宛如螳臂当车，自取灭亡。”在赵牧开口之际，一道道目光瞬间向这边汇集而来。实则不然，在我看来，不过是一群乌合之众，山野强盗，又怎会是我们神木村精兵的对手？这是其一。其二，这群阳山寨的强盗烧杀掠夺，无恶不作，我们此举乃替天行道，为周围百姓铲奸除恶。其三，我等居高临下，势如破竹，出其不意，定然能够杀他们一个措手不及。不管如何，我都将会第一个冲在前面，就算是死，我也会死在诸位兄弟的前面。赵牧的话掷地有声，宛如一个晨钟，在他们心头回响。我等誓死追随主公，不破此寨，誓不回头。100多名神木村士兵皆是脸色涨红，神情激动。赵牧的话让他们很是鼓舞，受到了感召。很好，不愧是我们神木村的好儿郎。赵牧脸色一正，暗暗点头，随即高呼道：“杀！”话音落下，赵牧身影宛如赤兔一般，一跃而下，率先向着下方营寨冲杀了出去。杀！杀！身后的众多神木村士兵见此情况，先是一愣，面面相觑，有些没反应过来，然后当即纷纷起身，举起武器，一个个面目赤红，向着下方冲杀了出去。赵牧作为他们的主公，竟是亲赴战场不说，还身先士卒，第一个冲在前面，这让他们倍感意外的同时，也十分的感动。这与那些贪生怕死、昏庸贪腐的领主相比，简直天差万别。这样的一个领主，值得他们誓死追随。原本安静的山头瞬间响起了阵阵气势迫人的嘶喊声，光听着喊声就知道这是一支视死如归的精兵部队，实力斐然。丁，恭喜您，在您的感召下，您的部队士兵士气大增，战力增加 20%， 移动速度增加 20%， 持续半个小时。在赵牧用余光探查后方之时，耳边传来了系统的提示音。听闻，赵牧嘴角轻轻挑起，有了这士气 buff 的加成，神木村的士兵战力又提升了一个层次。随即他5步变1步，纵身高高跃起，身躯翻滚间拈弓搭箭，将营寨幕墙上方哨塔巡逻的2名士兵一箭射死。赤焰诀，赤火焰爆！赵牧心神一动，只见他双手快速燃烧起一团火焰，一股狂暴的力量突然攀升。在施展赤焰诀后，他的攻击力增加了 10%， 玄铁长枪都别火焰附成了一柄火焰长枪，挥舞间在其面前竟是凝成了一个巨大炎爆火球。去！巨大的炎爆火球对准前方寨门急速飞去，然后狠狠轰炸开来。轰！巨大的爆裂声响在此刻响起，原本紧闭的寨门已经化作无数燃烧的碎片，四处飘散。城墙上巡逻的强盗也惨遭受到波及，强悍的冲击力直接是将他们炸飞，死伤一片。杀！寨门被破，赵牧提枪大喝一声，第一个冲杀进去。杀！杀！在赵牧冲杀进去后，身后的神木村士兵也紧随而来，一个个红了眼，气势高昂。敌袭！敌袭！快来人！快！一道尖锐之声传来，阳山寨的强盗很快察觉到了情况，一个个都被吓傻了。这一切太突然了，让他们还无防备。其中一名强盗嘶声呼喊，不过话音还未说完，便戛然而止，一根长枪洞穿了他的胸膛。赵牧抽出长枪，也不管领主府在哪里，领地石碑在什么地方，见人便杀，来一个杀一个，来2个杀1双，鲜血染红了大地。赵牧持枪舞动，踏着强盗的尸体，一路向着山寨内部杀去，沿途阻拦的强盗皆成了亡魂。此刻的他
宛如一个杀神一般，无人能挡。其身后的神木村士兵也受到了激励，一个个视死如归，杀气升腾，好似出笼的凶猛恶兽，一个个在此刻爆发出远超以往的战力。快拦住他！阳山寨的首领头子都慌了，他哪见过这样的人，杀人不眨眼，100-200个人都近不了他身，好似冰冷的机器，一眼只知道杀戮。数百名强盗一个个面面相觑，手中的大刀都在颤抖，不过对碍于首领的淫威，只好咬牙冲了上去。然而没有用，冲上来就是送死，不过是平添了枪下亡魂罢了。这些强盗在赵牧面前脆得跟纸一样，玄铁长枪挥动间，直接融化了一片生命。炽热的火浪直接将他们的血条蒸发，随后箭雨落下，又是死伤一片，鲜血化作山泉，顺着石阶梯缓缓流下。这个时候，一名强悍战力的猛将的作用便能够看出来，足以主导这场战局。赵牧此刻宛如一尊杀神，无人能够挡，直接突破了强盗们心底的最后一道防线。这群人根本没有人是赵牧的对手，长枪挥动，人头打滚，鲜血如雨下，断臂残肢乱飞，哭喊声凄惨声不绝入耳。阳山寨的强盗也不过10来级，就连他们最强大的19级的首领，就在刚刚才被赵牧一枪捅死，现在尸体还在玄铁长枪上挂着。第36章满载而归。逃命啊！这个魔鬼啊！快逃啊！别挡我道，我要离开这里。强盗们都胆寒了，心头毫无战意，根本不想再打下去了，或者说是去送死。此刻他们想的只有活命，只有逃跑，远离这恶魔。然而赵牧又怎会给他们机会？原本1000人围攻赵牧，此刻局面演变成了赵牧追杀这不到1000人的强盗。赵牧提枪顺着山路追杀而去，哪里人多杀哪里，所到之处片甲不留，嘶喊声一片，鲜血飘洒如倾盆大雨，嘶声凄厉，浓浓的杀伐煞气弥漫开来。赵牧整个人在如血色花莲，在杀戮之中盛放。救命啊！求求你饶了我吧，我不想死啊，我投降。其中一名强盗没有跑过赵牧，被赵牧追上，当即扑通一声跪倒在地，一把鼻涕一把泪，哀声祈求。听到后者祈求投降，赵牧心中的杀意这才渐渐消散而去。我们投降，我们投降，求求你别杀我们，我们投降。见到赵牧停止了杀戮，其余人仿佛看到了活着的希望，纷纷扑通跪伏在地，丢下了武器，虔诚投降。有一个投降，就有2个，有2个就有3个。片隙时间，整个阳山寨仅剩下残留的强盗皆是放下了武器，伏地向赵牧齐降。对于这些投降的强盗，赵牧也没再去屠杀，接受了他们的投降。在赵牧的厮杀下，足有将近500人死在了赵牧长枪之下，而神木村的士兵杀了200多人，投降的强盗也仅剩下有300来人。主公必胜，神木村必胜！见到阳山寨众强盗被杀破了胆子，选择投降，神木村众士兵振臂高呼，一个个气势高昂。他们震惊、兴奋，也感到无比荣耀。赵牧的强悍，他们亲眼所见，震撼于心，宛如杀神一般，疯狂杀戮，而且身先士卒，冲锋在前。跟随这样的主公，他们脸上也跟着光荣。光是赵牧一个人所杀之人，占据阳山寨强盗的总数的1半，主要他们之间差距太大了。这些10来级的强盗，对20级的赵牧来说，就跟杀个小怪一样简单，易如反掌。更何况赵牧身上还有2件史诗传说装备的加持，战力更是高的夸张。即便是他们的头领，也难是赵牧的对手。所以之前赵牧想着孤身一人前往，也并非是狂妄之话。地上断臂残肢，满地尸体，赵牧也只是简单扫了一眼，这些尸体过会儿就会消失，不需要刻意去清理。丁，恭喜您成功击碎阳山寨领地10杯，资源掠夺恢复100%。丁，恭喜您成功占领阳山寨，获得个人声望1000，领地声望500，领地战魂200。在将领地10杯击碎后，赵牧便命人搜刮物资，打扫战场，把有用的物资全部运回唐元村。赵牧随后道：这些地上死去的强盗身上的铠甲武器，却还是有些用处的。一些武器刀枪护甲没有被赵牧劈坏刺穿，还能用，赵牧便命人将其从尸体上拔下来，整理收集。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行军打仗，人是根本，但是武器装备却是关键。没有装备武器，拿什么跟人家打？打造装备消耗不少人力物力财力，那动辄成千上万的军队就需要成千上万的武器。就算材料足够，打造起来也要消耗不少时日，哪有眼下现成的好？即便是一些破烂损坏的武器，再回炉重造也节省下了材料。有过上一世的经验，赵牧知道战争的消耗的巨大，现在能省则省，能赚就赚，能攒就攒，稳健的一批。此次阳山寨共招降300强盗，略获得铠甲武器600多套，马匹200，金币100多，
木头、石头等各类资源10数万，赵牧一件不留，全部打包带回家。而阳山寨也只是此次清理的其中之一，像类似被赵牧等部队扫荡的营寨还有许多。在每次搜刮完之后，赵牧便派遣一支部队将物资运回神木村，当然也有一部分物资运往唐元村，供给其发展。2天的时间，赵牧、韩信、沿海所率的部队便是将唐元村周围的强盗营寨清理了个七七八八。而赵牧他们出征都是打着唐元村的称号，这也致使得附近势力但凡听到唐云村的名号，皆是害得魂不附体，连忙逃离，望而远之，生怕杀戮招惹的自己的头上来。3路队伍在唐元村会合，走之前人不过数百人，回来的时候却是已经数千人之多，浩浩荡荡队伍，连同物资马车不见尾迹。骑兵主攻，属下攻陷5座营寨，杀敌4000，掠夺物资粮草10数万。沿海单膝跪地，抱拳笑道：“不错。”赵牧闻言，嘴角向扬，点头称赞道：“拥有西甲军的沿海，在这片区域几乎无人能挡，没有几个营寨寨门能够抵挡住西甲军的冲击。韩信，你呢？”赵牧随后笑眯眯看向韩信，笑问道：“禀主公，属下攻陷8座营寨，歼敌2000，俘虏4000人多，马匹500，金银珠宝1000斤，各类资源足有20多万。”韩信抱拳开口道：“好，韩将军果然没有让我失望。”后者收获之巨大，就连赵牧也为之惊叹，拍手叫手。韩信之名果然名不虚传，仅用数百人的军队便能够连拿下8座匪徒营寨，收获颇丰。要知道沿海所率领的可是受众骑兵西甲军，其实力不言而喻，而韩信所率领的竟是从鬼头帮俘获的强盗而已。虽然真心投靠赵牧，但并没有经过系统专业训练，说到底也不过还是强盗而已。即使是这样，也依靠韩信过人的带兵能力，所攻陷的营寨比沿海还要多出3座。而更重要的是，韩信明白赵牧心中之意，也是目前神木村最重要的事情，那便是扩充兵力。韩信不光攻下8座营寨，并未将其强盗全部斩杀，而是俘虏了4000多人，这就相当于给赵牧平添了4000多士兵，无疑是一大喜事。切，不过是运气好罢了。见到赵牧称赞韩信，沿海有些不服气，随后对赵牧躬身抱拳道：“还望主公下令，属下这次定将拿下10座营寨，不，属下定将周围100里内强盗全部清除。”沿海夸下海口，希望在赵牧面前表现。第37章同盟关系。赵牧闻言一笑道：“沿海你有这心就足够了，西甲军的强横自然无人能挡。为将者心中自然有着傲气，更何况沿海这样刚投靠赵牧的人，心里自然要想着多多立下军功，受到赵牧的重用。”得到赵牧的肯定，沿海脸上洋溢着喜色，摸了摸光秃秃的脑袋，笑道：“那是自然，多谢主公夸奖。”随后便是一脸傲然地瞥了眼韩信，后者倒是心领神会，并未与他计较。韩信随即抱了抱拳道：“沿统领的西甲军所向披靡。”闻言，沿海心情舒畅，回应道：“韩将军光凭几百人士兵便能够连下8座营寨，其的本领在下十分佩服。”见到2人互相吹捧，赵牧也是无奈一笑，不过他的眸子扫向韩信，后者不仅用兵如神，而且心胸宽阔，不与沿海争抢，不愧是将帅才。2位除贼有功，皆是有赏。赵牧随后笑道：“谢主公。”2人躬身抱拳。对了，主公，玉兽帮传来消息，兄弟们正在加紧训练，相信过不了过久，主公就会拥有一支强悍的异兽军队。沿海抱拳躬声道：“很好。”赵牧眼神流露出金光：“你们都是我的得力下属，希望你们日后能够齐心协力，相互扶持，切勿心生妒念，好好为我神木村效力。”赵牧说话间，眸子看向了沿海，似是在称赞，但却意味深长。即便沿海是个傻子，这个时候他也能够明白赵牧口中所言何意，更何况后者眼睛还直勾勾地看着自己，当即是老脸赤红，头低得比鞋还低。“我等誓死追随主公，誓死护卫神木村。”2人齐声抱拳喝道：“你们收拾下，我们准备回神木村。”赵牧点了点头，随即挥了挥手，2人领命便退了出去。这2天的时间，唐婉在赵牧给予的资源帮助下，很快将领地修复完善，兵营也同样建造成功，开始招收训练士兵，一切向着好的方向发展。而士兵作为村落的重要守卫力量，光是兵营的士兵产出，那可怎么够用？虽然1级兵营所容纳的士兵数量有限制，但是唐元村毕竟是神木村的附属势力，赵牧便将所招降而来的强盗分出了1000人驻守唐元村，供给唐婉调遣。唐元村门口，一道道木质巨马栅栏环绕村子，城墙高耸，一道道健壮身影在城墙上巡视着。此时的唐元村已经恢复如初，各类新建造的房屋平地而起，人流涌动，甚至比以往繁华了不少。“你要离开了吗？”门口处2道人影伫立于此，而在其后方是密密麻麻整装待发的军队。以后有什么事
随时找我。赵牧开口道，二人都是地球玩家，互相加了好友，有啥事便可以随时联系。哦，唐婉儿点了点尖翘的下巴，翘嘴微张，似是有话未说出口。那我走了。赵牧刚欲转身，却突然止步，回过头来道，我倒是忘了还有一件事。什么事？唐婉儿诧异道。正当这时，他的耳畔传来了2道系统的声音。丁，神木村领主赵牧解除与您领地唐园村的附属关系。丁，神木村领主赵牧请求与您缔结友好同盟关系，是否接受？系统提示音的内容让唐婉儿愣在了原地，眉目呆呆地望着赵牧，一时间不知道该说什么。赵牧竟然舍弃附属关系，将其改为同盟关系。要知道，这2种领地关系所代表的意义可是大不相同。同盟便是互为友好合作伙伴，无权干涉内政，友好发展；而附属关系，主领地有权直接决定附属领地的一切事务。更重要的是，附属领地还要定期向主领地朝贡，类似于臣子之间的关系。这样的有着一个向自己朝贡的附属领地，不知是多少领主所希冀的，赵牧竟然会解除，是什么意思？难道是看不起我们吗？还是觉得我们唐园村拿不起赋税，怕给你们神木村丢脸，拖你们后腿？你救了我们唐云村上下。唐婉开口道，快同意啊，我还赶时间呢。不过他话还未说完，便被赵牧打断，后者催促笑道。唐婉红唇紧抿，玉手攥着，俏脸上浮现着一抹倔强，久久未语。而最终这抹倔强化作了一股感动。他知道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他重新获得唐园村的掌控权，不受他人控制。接受。丁，恭喜您，您的领地神木村正式与唐园村缔结友好同盟关系。同盟期间不可攻击同盟玩家以及领地，两领地之间通商收益增加 10%。 听到耳边的声响，赵牧没再停留，转身便回到队伍中，翻身上马，浩浩荡荡神木村大军启程返村。唐婉争强好胜，别看外表并未显露，但赵牧清楚，他内心有着自己的高傲。这种附属领地的关系会让后者感到不自在，甚至可能会阻碍后者的以后的发展。而况且在上一世，他跟唐婉也是很好的朋友，唐婉也帮助过赵牧不少忙，二人的领地也互为同盟。这一世赵牧自然也不会占他的便宜，相反，能够帮的赵牧也一定会帮他。此次唐园村之行收获颇多，所清扫的强盗营寨17、8座，掠夺各类资源接近50多万。虽说一部分奖给了唐园村建设，但是也剩下40万左右运回了神木村。而最重要的则是所俘获的将近5000名强盗，除却驻扎唐园村的1000人，跟随赵牧回村的也有4000人之多。不过目前神木村已经是2级村落，人口上限便是4000，无奈之下，赵牧便将一部分人转移兖江谷地的御兽帮，也正好让他们在那里训练。人口问题果然始终是个大问题，别人都在为招不满人而苦恼，而赵牧现在确实为人过满，人口上限而苦恼，又得升级领地了。赵牧心中轻叹道，这才刚升级2级领地没多久，又得需要升3级了。以往寻常2级领地也就1000人的上限，龙喜建立的神木村却是他们4倍之多，达到4000，这在上一世是他未曾见到的。若是神木村升级3级，赵牧估计相比神木村的人口上限能够达到2、3万之多。精兵还需要良将来统领，随着神木村士兵的扩张，也就需要将领来带兵。目前赵牧身旁就韩信、严海2个，杨丽只是护城统领，让他看守村子还行，让他行军打仗的话还差点。而严海4世首领降将本身实力也还可以，但有勇无谋，难堪重任，也就依靠身后的西甲军欺负1、2级的领地还可以。若是针对上的厉害角色，差距显而易见。说起来，赵牧身边真正意义上的将领也只有韩信一人，后者的本领自然毋庸置疑。随着神木村军队的不断扩大，当下需要更多的武将英雄来帮赵牧分担压力。所以回到神木村后，赵牧便回到领主房间，开启龙喜，准备龙喜招募英雄。第38章五连抽传说吕不韦。回到神木村，赵牧没有理会何山的通报，将其晾在一边，径直走向了领主府。赵牧端坐在椅子上，手掌一翻，飞升龙喜出现在其手中。随后他看了眼领地战魂，这不看不要紧，一看却是吓了一跳。现在神木村的领地战魂竟然是高达3400。领地战魂的获取，通过任务或是守城、攻城伐寨来获得。而赵牧此次领兵外出，几乎是将唐园村周边的匪徒营地都是清除干净，外加上神木村领地特性 50% 的获取加成，能够得到这么多领地战魂也是理所应当。赵牧看了看龙喜召唤条件，消耗200战魂可以召唤1次，1000战魂可以召唤5次，攒2000可以召唤10次。而在召唤的旁边，凭空多出了一个英雄商店。赵牧好奇点开英雄商店，画面更新，赵牧只是看了一眼，整个人便怔住了，嘴巴都是惊得大张。英雄商店中各类英雄武将从稀有到传说，应有尽有，看得令人眼花缭乱，
让人流口水。什么传说文臣诸葛亮、刘伯温、姜子牙等，传说名将吕布、关羽、霍去病、项羽、白起、徐达等等，赵牧的眼睛都看直了。不过当他看到获得的条件的时候，脸上的笑容也随之变成了苦笑。传说级别的英雄人物，能力属性之强毋庸置疑，自然得到的条件也十分苛刻。稀有英雄需要稀有英雄魂魄兑换，史诗级别人物需要史诗英雄魂魄兑换，那传说英雄自然也就需要传说英雄魂魄兑换。而英雄魂魄则是在战魂召唤的时候会给你英雄魂魄，你可以选择使用将其召唤。若是该英雄你已经有了，重复了，你也可以选择收入背包，用于以后该英雄进阶使用，亦或是熔炼分解，便就成了英雄魂魄。50传说英雄魂魄，啧，这得攒到啥时候？赵牧看到兑换诸葛亮的英雄魂魄数量，嘴角当即是狠狠抽了抽。50个英雄魂魄，那就相当于50个传说英雄。要是抽到了50个传说英雄，那肯定直接召唤，谁会将它分解了呀？就算再不济，那也是传说英雄啊，3个臭皮匠还顶上个诸葛亮呢。赵牧心中无奈吐槽着，正所谓便宜没好货，后者价格这么昂贵，需要的魂魄这么多，其能力也是非同一般。诸葛亮可是数一数二的文臣，其身份也值得这个价。当然，这也是最高的价格，其中也有低的，比如那传说良将王玄策就是20传说魂魄。在传说下面还有史诗英雄兑换，其所需兑换数量相对要比传说多一些，毕竟史诗英雄的召唤要比传说简单的些。赵牧随后又扫了眼，便将英雄商店关掉。他身边的英雄没几个，现在看这个还为时尚早，开始召唤吧，希望能够给我出个好英雄。因为之前神木村领地升级赠送了一次召唤机会，所以现在赵牧可以免费召唤一次。深吸了口气，赵牧开始了第2次的龙喜召唤。召唤，叮！使用1次免费召唤，正在为您召唤新一英雄。一束光团在赵牧眼前快速跳动，他手掌不觉紧握，也跟着紧张了起来。上一次召唤，赵牧得到了传说级别的韩信，不知道这一次会不会再给他一个传说英雄。正当赵牧思索之际，面前的光团突然炸裂开来。赵牧定睛一看，脸上的快乐便瞬间少了7分。良鹰，品阶稀有，类别特殊人才，等级1，资质 B， 武力51，统帅35，谋略74，政治71，战斗力236，精通，耕种丰收，粮食产量增加 10%， 稀有品质还是特殊人才。相对于文臣武将，特殊人才则是另一种类型的英雄，他们都有着各自的生活专长，比如华佗、李时珍会医术，比如郑国、李冰会修渠等等，这些都是特殊人才。特殊人才虽然没有文臣武将那么受人欢迎，但也是领地发展不可或缺的一部分。增加粮食产量也还可以，总比没有强。赵牧轻喃着，虽然只是个稀有英雄，但有也好过无，正好良田缺个助手的人，当下先让良鹰顶替者，等以后更好的了再去换。旋即赵牧便将其召唤，随后便又安排他去管理良田生产。定，当前阶段您只能进行5连抽。正当赵牧准备10连抽之时，系统传来了这样的提示，无奈之下，赵牧便只好选择5连抽。丁，消耗1000领地战魂，正在召唤中。赵牧翘首以盼，满怀期待。刷刷刷刷刷，召唤成功！5道光影齐刷刷出现在赵牧眼前，2蓝2紫1金，2个稀有，2个史诗，1个传说。前面4个赵牧根本没有去看，目光直接锁定在最后一个金色传说英雄上面。吕不韦，品质传说，类型文臣，特殊人才，等级1，资质 S， 武力48，统帅84，谋略96，政治95，精通商贾为政，奇货可居。吕不韦会使得商贸利润增加 50%， 领地繁荣度增加 20%。 平抑物价，吕不韦在领地中物价得到保障，不会出现大幅度波动，从而保证居民的生产与利益。相邦为政，吕不韦会使得领地的民心、治安、政治、文化、经济等各项属性处于稳定状态，增长速度增加。竟然是吕不韦！赵牧见到眼前中年男子的信息，脸上微微诧异过后，瞬间浮现一抹惊喜之色。众所周知，吕不韦可是秦朝的丞相，秦始皇嬴政的重父，其擅长经商，又能为政处理国事。秦始皇后来能够完成统一大业，可少不了后者努力。有了吕不韦，我内政无忧矣。赵牧心中甚喜，有了吕不韦这样的内政人才，神木村一些内政琐事便可以交由后者来处理，这倒是省去了他不少心力。召唤，没有犹豫，赵牧当即召唤出了吕不韦。属下吕不韦参见主公。一名身着绸缎锦衣的中年男子正站在赵牧面前，对其抱拳躬声道：文信侯无需多礼，从今以后神木村可就拜托文信侯了，可要多费心了。赵牧笑得合不拢嘴，不韦定当竭尽所能，
尽心尽力辅佐主公，使我神木村壮大富强。吕不韦脸色一怔，抱拳回应阿道。闻言，赵牧脸上洋溢着欢喜之色。第39章五连召唤。赵牧这次五连召唤给了一个传说品质的英雄吕不韦，后者可是能力卓越的治世之臣，不仅为正能力出众，而且还擅长商贸，可以帮助他很好管理神木村。在将吕不韦召唤出来后，赵牧的目光这才投向另外4个人物，2个史诗英雄，2个稀有英雄。属下鲁肃、邓禹、张林、赵燕参见主公。4道人影纷纷出现在赵牧面前，单膝跪地躬声抱拳。这4人中，鲁肃和邓禹是史诗英雄，剩余2人是稀有英雄，名字赵牧连听都没听过。不过眼前神木村正是用人之际，赵牧自然不会舍弃任何一个可用之人。况且因为龙喜的原因，将来若是这些稀有英雄表现得好的话，能堪大任，赵牧可以将其升阶晋级，成为稀有或是传说。起来吧。见到这4人，赵牧满意点点头，随后目光转向鲁肃与邓禹2人身上。2人都是杰出的战略家、军事家。鲁肃是3国时期东吴孙权谋臣，周瑜死后都是能够代替周瑜的存在，而邓禹更是曾帮助为刘秀称帝的第一功臣，身处乱世都是各自阵营中的智囊谋士。身边智囊有了，唯独还缺些厉害的武将。赵牧心中念叨着，随后目光转向了龙喜召唤，再度5连抽。刷刷刷，光团闪烁，赵牧双目紧盯着，希望这次能够给他出些好的武将。叮，消耗1000领地战魂，获得5次召唤机会。叮，召唤成功。光芒消散，5道人物信息出现在赵牧眼前。5个紫色：许褚、章邯、冯异、李广、陈宫。见到这5道人物信息，尤其是前4道，赵牧瞬间大喜。许褚，品阶史诗，等级1，资质 A， 武力88，统帅65，谋略51，政治49。基础属性：生命1460，防御40，攻击61，战斗力421。武器双锤。技能虎胆，挥舞大锤对敌人造成大量伤害。震慑，威震周围敌人，并提升自身攻击力 10%。虎痴许褚自然不用多说，曹操爱将，威震怀辱。章邯，品阶史诗，等级1，资质 A， 武力88，统帅87，谋略74，政治61。基础属性：生命960，防御25，攻击51，战斗力325。武器长刀。技能凌风刀，长刀挥舞对敌方造成大量伤害。军威，统兵士气获得增加。章邯，秦末名将，秦朝最后一名大将，官职上将军。冯异，品阶史诗，等级1，资质 A， 武力89，统帅87，谋略78，政治56。基础属性：生命1156，防御31，攻击59，战斗力415。武器长枪。技能统帅枪兵时，枪兵战力增加；镇守之时，部下战力增加。冯异，东汉开国名将，云台28将之一，为平定关中立下汗马功劳，作战勇敢，善用谋略，也是难得有勇有谋的猛将。以上这3人都是难得武将，武力值在史诗里面都是顶峰的了，光看其战力属性，自然是许褚更上一筹。不过章邯、冯异在谋略与统帅上都比许褚要高一点。李广，品阶史诗，等级1，资质 A， 武力89，统帅85，谋略61，政治51。基础属性：生命860，防御24，攻击71，战斗力431。武器弓箭、短箭。技能射时弓箭蓄力，造成强力一击。搏虎，带伤作战，生命越低，增加自身战力。善射，统御工兵时，工兵战力增加。西汉著名将领李广擅长骑射，箭无虚发，震慑匈奴，被誉为飞将军。但使龙城飞将在，不教胡马度阴山，说的便是飞将军李广。而剩下的一个陈宫，则是3国时期吕布身边的谋士，善于谋略，为人刚正不阿。只可惜吕布不听其所言，败于曹操，但这也丝毫不影响他成为一名优秀的谋士。召唤。赵牧手掌挥动，眼前的人物信息光幕迅速消失，转化为5道光团露在其眼前，化成了5道人影。末将许褚、章邯、冯异、李广参见主公。4人身披甲胄，单膝跪地对赵牧恭敬道：属下陈宫拜见主公。陈宫同样恭敬道：哈哈。望着面前这5人，赵牧脸上难掩喜色，当即是仰面大笑了起来，
随后道：“诸位快快请起，以后大家都是自己人，无需多礼。以后神木村的未来可就靠你们了。”五人面色一正，各自相视一眼，随即正色道：“末将定当竭尽全力，效犬马之劳。”很好。赵牧点点头，随后便给他们分配开来安排职位，让他们去城外带兵演练。一方面带兵演练可以训练士兵，增加士兵经验等级，提高其作战能力；另一方面也能提高将领与部队的契合度，同时也能增加将领的经验。眼下这些新出召唤的英雄可都是一级，还需要好好培养。安排完之后，赵牧的视线重新回到龙喜召唤上。这10次召唤得到了一个传说英雄，7个史诗，2个稀有，尤其是这次直接来了5个紫色史诗英雄，不得不说赵牧的运气好到爆。传说英雄的获得之难，赵牧可比为都清楚，即便是在上一世，他身边的传说英雄也是不超过10个人，而赵牧在20级的时候便拥有了2个，还是一文一武。以当下众人的发展程度来看，拥有稀有英雄已经算是了令人羡慕的了，得到史诗英雄的领主更是少之又少，而得到传说英雄怕是凤毛麟角。然而能够一次拥有2个传说英雄，恐怕也只有赵牧仅此一人了。使用了2次5连抽，也就是消耗了2000的领地战魂，赵牧还剩下1400，也就是说他还可以再来一次5连召唤。丁，召唤失败，你已经没有召唤资格，请获取召唤资格再来召唤。目前您可以通过提升角色等级或者领地等级来获取召唤资格获取。既然召唤不了，有了限制，这让赵牧有些失落了。方才的一波5连让他尝到了甜头，本想再来一次，没料到有了限制，当即是无奈，有些遗憾地撇了撇嘴。目下赵牧召唤的英雄文臣有吕不韦、鲁肃、邓禹、陈宫；武将韩信、许褚、章邯、冯异、李广、张陵、赵衍，外加上神木村护卫统领杨丽，投降赵牧的沿海。赵牧文臣共有4位，武将有7人，加上赵牧的话，共有8人。而在兵力上，神木村士兵与招降而来的强盗，外加上与御兽帮的兵力，满打满算有5000多人，将近6000。这便是神木村当下的实力，在异变初期阶段，是任何一个领主都无法比拟的。在他们还在震惊、还在探索、了解这个世界的时候，赵牧便早已经快人一步，发展着自身势力。第40章领地特产。召唤完英雄后，赵牧随即看了看领地信息，准备升级下领地建筑。经过之前铲除匪患，神木村的各类资源多到吓人，足有木食粮，每一个都有50-60万之多，铁也有20来万。赵牧手掌挥动，龙喜悬浮在其面前。龙喜的功能之一便是可以用它操作领地内的一切事物，升级领地建筑自然轻而易举。当前领地等级2级，可以将领地建筑升级为2级，是否一键升级？当前领地建筑升级消耗木头8万、石头8万、粮食9万、铁4万。一道荧光文字出现在赵牧眼前。是。赵牧毫不犹豫选择了升级，这一点资源消耗对神木村来说根本不值一提。丁，升级成功，恭喜您领地建筑全部升级为2级。随着升级成功，外面的建筑全部焕然一新，整齐划一，规格也之前大了许多。外面街道上忙碌的村民见到这样的变换，先是愣了愣，随后便是满心欢喜，脸上洋溢着兴奋与激动。主公威武！众村民齐声高呼，一道道视线所向领主府位置，他们知道神木村有这样的变化，肯定是赵牧所为。身处在领主府的赵牧自然听不到外面的呼喊。在升级完建筑之后，赵牧手掌一翻，拿出了一张图纸。这张图纸赫然是之前赵牧守卫唐园村任务奖励所得的建塔。丁，检测到你有图纸，是否学习？学习之后建造建设便不再需要图纸。面前弹出了一道文字，还有这功能，一次学习，终生免费。赵牧面色大喜，然后便快速将其学习。丁，学习成功，消耗图纸建塔 X1。学习完成后，赵牧看向面前神木村领地全息影像，随后在其下面建造栏里找到了建塔。赵牧手指轻点，选择了建造建塔。一个门口放2个，4个门口那就是8个。丁，建造成功，获得建塔 X8，消耗了8万木材、8万石头、2万4的铁、4万粮。赵牧建造了8个建塔。建塔完成，赵牧手指轻轻拖动建塔，选择了东西南北4门位置，每个门口放了2个。在建塔完成的时候，神木村领地的军事力量瞬间增加了160点。正当赵牧欣喜之余，何山走了进来，道：“启禀主公，老奴有要事要禀报。”何事？因为之前赵牧来的时候，何山就找过他，不过那时候他着急召唤，便耽搁了。就在之前，后山采石场的工人在开采石头的时候，突然发现一块矿洞，里面都是些没有见过的矿石，大家都不了解，还请主公前去探查一番。何山开口道：“哦，还有这事？”赵牧诧异道，随即他便看到在神木村领地特产一栏中
原本的无到现在变成了一个问号，那便说明特产来了。领地特产是该领地盛产的资源，可能是草木，可能是鱼兽，也可能是矿石。按照后者所说，才矿洞的矿石，神木村刷新的领地特产必然是某种矿物了。赵牧双眸火热，他很好奇这个特产会是什么。对了，这个是主公之前让我留意的特殊流民的名单，还请主公过目。何山道，随后将一个簿子交给了赵牧。赵牧简单看了看眼，随即道：这些人交由部委安排，先带我去后山看看。崎岖的山路在修整之后变得宽敞好走了许多。赵牧来到后山采石场，简单的木质建筑，数十名采矿工人来来回回忙碌，开挖着山石，背着筐篓，将石头整理好放入其中，送上马车，然后再运回长流。而在采石场东边矿洞周边布满岗哨，并且修建了木栅栏等防御工事。赵牧走向矿洞，进入其中，里面敲击开采的声音不绝入耳。矿洞不是很深，在两边矿壁上时不时有着暗红色的石头出现，这便是红玄石。红玄石是2级稀有矿石，是炼制铁锭时所需的重要辅助材料，而一些铁锭也是锻造兵器所需的材料之一，其珍贵程度毋庸置疑。果然，在神木村特产一栏之中显示了矿物红玄石，就如之前的玉兽帮，其特产便是山蒜和药草。不过在这红玄石后面却是显示了一周倒计时的字样。难道是这红玄玉只出现在神木村1周时间？这是博石？正当思考之际，赵牧看到了几块石头，迟疑了片刻后，脸上露出了惊喜的神情。博石是一种石头，硬度比普通石头要高出许多，好似鹅卵石，若将其打磨加工做成混凝土，防御强度比起石头要坚硬数倍，多用来修筑城墙等防御工事。现在神木村城墙是2级石墙，若将其都升级成博石的，那防御强度可想而知。没想到除了玄血石，在矿洞中还发现了博石，这倒是意外之喜。而且眼前矿洞挖得不深，刚开始挖没多久，整个后山也并未完全探查，这里面说不定还藏有其他东西。何老，命人加快开采，除了玄血石之外，若见到博石也一并开采。博石十分坚硬，用来建造防御工事再好不过了。另外，附近资源也要注意留意，一旦有什么发现，立马向我汇报。赵牧抿了抿火热的嘴唇，眼眸闪烁金光。这里的资源源可不止眼前的这些，命人加快探查与挖掘。别忘了，神木村是赵牧用飞升龙玺创建的领地，其特性便是在其领地周边有几率刷新稀有资源。老奴领命。何山躬声抱拳。回到领主府，赵牧便先去找了易硕。在从玉兽帮救出之后，易硕便跟着赵牧来到了神木村。因其喜好医术，易硕也暂且当了神木村的药铺的一名非正式医师。因为之前赵牧完成姐弟相见的任务，获得了900亲密度，距离召唤要求1000还差100。不过在这几天时间内，易硕在神木村生活安逸，在感受到神木村村民的热情后，也渐渐喜欢上这里。也因为这样，赵牧与易硕的亲密度在不断上升，就在前不久，刚好突破了1000大关。第41章招募易硕。易硕姐弟2人来到神木村后，便一直在领主府居住。因为易硕擅长医术，所以闲暇之余常来往与药铺之间，与药铺老叟交流医术。赵牧看了下房间里没人影，便去了药铺找。大人，您来了。药铺老叟见到赵牧到来，恭敬行礼。王老，易姑娘可在您这里？赵牧开口问道。在里面配药呢，我这就让她出来接见大人。王老回应道。不用，我进去找她。说完，赵牧便迈步走了进去。后方王老也是愣了愣神，有些愕然，心想这一说到底什么能耐，竟然让大人屈尊前来。进入药铺，赵牧便看到在柜台前面忙碌的易硕，后者梳着青丝，着装节俭，附着衣袖，俏脸上有着一抹认真，正在调试着各类药物。见到后者忙碌，赵牧驻足观看，没有出声打扰。大约1炷香之后，后者这才完成了药材搭配，长长舒了口气，抬起头来，这才察觉到赵牧跟王老在一旁看着自己。大人，你们什么时候进来的？易硕诧异道。有一会儿了。赵牧开口笑道。易姑娘最近在神木村住的可还习惯？多谢大人的收留，我们姐弟2人这才能够有安身之地。易硕作揖施礼道，对赵牧感激道。若无赵牧的帮助，他现在恐怕还落在匪寨，更不可能与弟弟相见。那你想不想永远留在神木村，做我的医官，把这里当成你的第2个家？赵牧顿了顿，随后直截了当地问道。易硕闻言愣在了原地，就连一旁的王老也是张着大嘴，一脸震惊。赵牧话中拉拢之意，2人都听得明白。我神木村士兵频繁征战，将来我也会随他们四处征战，我不敢保证能够不损失一兵一卒，每场战役都没有伤亡，但我却能够保证，我的士兵只要还有一口气在，我便绝不会放弃他们。赵牧继续说道，你的医术之高明，不让须美，我希望你能够做我们的随军医官，帮助我。说完，赵牧的目光直勾勾盯着易硕。片刻后，易硕回道，我们姐弟的性命
都是大人您所救，大人有托，小女子自当应允。好。赵牧点点头，随即向其发出了招募邀请。丁，异硕同意了您的招募。丁，恭喜您获得了传说英雄异硕。什么？传说我英雄？赵牧诧了一声，当即快速查看异硕的信息。异硕，品质传说，类型特殊人才，等级10，资质 S， 武力34，魅力97，谋略71，政治56，精通医术。武器琉璃圣华。技能秒手回春，为友方恢复大量生命。复苏，治疗友方时有小几率恢复满生命值。琉璃圣华愈强化治疗效果，目标生命越低，治疗效果越强，所治疗的目标获得防御加成。毒削弱目标等级以及各属性。看到异硕的技能介绍，赵牧暗暗吃惊，眼眸瞪大，当下只有一个字来形容：强。不愧为华夏第一女名医。琉璃圣华的强大，他可是见识过，那赤炎雀都是被后者削成啥样了。若无他的施法压制，让赤炎雀等级实力降低，那范蠡可没有机会与其拼个两败俱伤，让赵牧捡了便宜。易姑娘，今后神木村众将士，包括我，都要拜托你了。赵牧咧嘴笑道：请主公放心，异硕定当竭尽全力为主公分忧。异硕正色道：这个药铺就是你的了，以后有什么需要尽管提出来。赵牧点了点头道：王老没什么意见吧？闻言，王老一个机灵，当即躬身连忙道：岂敢啊，老奴谨遵大人之命。以后异硕姑娘有什么需求，尽管跟老奴提及。王老随后又对异硕恭敬抱拳道。王老心中苦涩，他不过是神木村的村民，赵牧是村长，整个神木村都是他的，后者想调用谁调谁，他哪敢说半个不字。方才异硕还是在药铺拨弄药物的丫头，下一秒却成了赵牧随军军医，有了官职，这让他羡煞不已。对了，玉兽帮盛产凝血草，你可以用它给我们的士兵制作疗伤丹药。凝血草？异硕微微颀首道：这的确是做疗伤丹药的首选药材，请主公放心，属下尽快完成丹药制作。赵牧点点头，随即离开了药铺。回到领主府，赵牧便派人把严海叫来。属下严海拜见主公，不知道主公唤属下前来是有何事？严海单膝跪地，躬声道：严海，我想学习御兽术，不知道你可不可以教我？赵牧道：主公想学御兽术？严海微微一诧，顿了顿道：也不是不行，不过御兽术除了需要专门导师之外，还需要技能书才可以。技能书我有。赵牧笑了笑，手掌一翻，御兽3术便出现在其手中。见到赵牧手中有御兽技能书，严海定睛一看，那正是范蠡的技能书。既然如此，属下便教授主公御兽术。严海道：丁，严海申请与你传授技能御兽术，是否接受？随后耳边传来了系统提示音：接受。赵牧当即选择了接受。丁，正在传授中。严海在讲授的时候，赵牧手中的技能书开始泛着光芒，不断翻动着，半个小时后，最终化作一团荧光窜入赵牧的脑海中。丁，传授成功，恭喜您学习技能御兽术。赵牧眼眸睁开，缓缓吐了口气，随即又微微闭上，开始消化着脑海中的知识。他这才知道，原来御兽之术是如此复杂深奥。原来这范蠡还不是当地人，而是从一个叫御兽宗的地方逃离而来的小厮。赵牧沉吟道：从技能书上，他也得到了一些关于范蠡与御兽帮的心秘，不过这些还离他太远，也不干他的事情。赵牧便没再深想，收其心神道：御兽帮现在情况如何？启禀主公，御兽帮一切安好，遵照主公之意，弟兄们都在加紧操练呢，预计还有不到1周的时间，新得的兽骑兵军阵便能够投入使用。严海道：很好。赵牧点了点头道：御兽帮那里你帮我盯着，我现在准备建造孵化巢，将赤炎雀蛋孵化了。赤炎雀可是高阶灵兽，若是将其好生培育，将会是赵牧的一大助力。主公要是孵化赤炎雀蛋的话，还欠缺一种材料。严海开口道：哦，何物？赵牧好奇道：火晶。严海道：火晶？赵牧轻疑道：火晶是火属性物品，若是用其协助孵化，不仅可以提高孵化成功率，甚至能够提高赤炎雀的属性资质。严海的话让得赵牧精神为之真。第42章火晶。火晶？听到严海的话，赵牧陷入了沉思。火晶是一种特殊的火属性矿石，只存在于火山岩浆地带，其他地方根本不会产出。而赵牧所在的眼山渡都是平原山区之地，并无火山炽热的地方，距离最近的火山，距离神木村保守估计也得有着至少1周，路途遥远。1周时间，赵牧可以做多少事情？他可不能将时间浪费这上面。但既然火晶有着般功效，那赵牧自然不会放弃，更何况还关乎到赤炎雀孵化，看来得上世界上喊一喊了。
赵牧顿了顿，心中想到，他可不能花时间亲自去找火精，当下最好的办法便是与玩家交易。随即赵牧打开了关闭已久的聊天框。北木村收人了，还没有势力的兄弟姐妹们速度申请了。琉璃雨阁招收志同道合的弟兄们，一起发展壮大。村长是美女小姐姐哦。有没有去异兽山脉刷怪升级的，组我一个。有没有生活玩家一起采集采矿的，拉我。新鲜出炉的稀有烈风剑，有没有看上的老板，加好友私聊，价格好商量。一道道聊天信息不断翻滚着，众人都在用自己的方式方法适应着这个世界，在这世界中生存。高价收火精，有的兄弟发出来，我加你。赵牧随即输入文字，点击发送。赵牧，这是那个赵牧吗？有玩家见到赵牧的名字，惊异道：是个屁，这已经是我不知道见过第几个叫赵牧了。现在我看到这名字我就来气，收你妈的火精！脾气暴躁的玩家骂咧道：火精那是什么东西？我们这里只有冰晶，冰晶要吗？有在冰雪之地的玩家开口道。赵牧看了看聊天信息，回复的都是扯淡闲聊的，根本没有关于火精有用的信息。高价收火精3斤一个，有多少要多少，火速。随即赵牧又发一道信息：我靠，3斤一个，这是什么东西这么贵？老板有钱啊，3金币够我吃喝1周的了。谁能告诉我火精在哪里？挖火精赚钱了。傻叉，知道还能告诉你吗？老子早去挖了换钱了。出手这么阔绰，那人会不会真的是赵牧啊？谁知道呢？不知道他要这个东西有啥用。正在众人热烈争论之际，一名玩家发送的信息吸引了赵牧的眼球。火精是不是这个东西啊，大佬？见到这则消息，赵牧眼前一亮，手指轻点，添加的物品信息快速度现在其眼前。物品名称：火精，品质：稀有。简介：仅存在于酷热山区的矿石，蕴含大量的火属性元素，至于其用处还有待开发。没错，正是他。没再犹豫，赵牧立即添加了那名玩家的好友。丁，恭喜您添加邱泽好友成功。看到后者的名字，当即是让的赵牧愣了愣，竟然是他，商王邱泽。赵牧张了张嘴，这个邱泽他可认识，在上一世可是出了名的商人，商贸九州，甚至连国外其他地区都有他的生意，其范围之广大，势力之强，没有那个商人出其右。虽是一阶商人，但其势力比起那些9大领主丝毫不弱，故被外人封为王，称之为商王。这让赵牧没想到，收个材料竟然会遇见他。你有多少个？赵牧嗤了一声，随即与邱泽私聊道：只有4个，老板，这还是我那朋友在荒雁谷采集得到的，很难得到啊。邱泽回应道：行，我全要了。你现在应该在扬州城吧？距离兖江城也有1天的时间，1天后我们在兖江城见。赵牧开口道：你怎么知道我在扬州城？邱泽诧异：兖江城见。赵牧笑了笑，随即关闭了聊天，只留下满脑子雾水的邱泽。有了火精的线索，赵牧心中的石头这才放下了。已经有人卖给我火精，一会儿我便去兖江城一趟。赵牧道：这倒要恭喜主公了，火精可不好获得，主公若能够得到，届时孵化赤岩雀必定事半功倍。沿海拱手抱拳开口道。赵牧笑着点了点头，随后道：走去城外军营，给我找几个异兽，我试试我新学的御兽术。得令。随后沿海赵牧2人离开领主府，便是来到了神木村外面的军营。因为西甲军不光供养士卒，更重要的还要供养异兽犀角，所以西甲军便安扎在神木村西北部依靠后山之地。来到营地，一阵阵野兽的低吼伴随着士兵的操练之声不断传来，是不是奔跑的冲刺带来地面震动。片刻后，沿海带来了一头犀角兽过来，让赵牧试炼一番。异兽骑兵军团的强悍不仅是其战力的凶猛，还有一点便是异兽认主的特性，亦或者说是受到了专门的训练，只听从御兽师的命令，外人根本驾驭不了。驯兽！望着面前足有2个人高大的犀角兽，赵牧试着施展御兽术，开口喝道：叮！驯术失败。那犀角兽连看都未看赵牧一眼，发出一阵低哼。驯兽的成功率与驯兽术的等级熟练度有关，以目前赵牧初学者的身份来说，第一次驯兽失败很正常。只有驯兽熟练度越高，等级越高，成功率才会大。当然，驯兽成功率也跟异兽等级品阶有关。驯兽！赵牧顿了片刻，又重新施展了一次，手掌伸出，一道柔和的光芒缓缓涌向犀角兽头颅。原本后者相别处观望的头颅，此时漠然地向赵牧这边望来，那对冷漠的兽瞳此刻也变得流光溢彩起来。犀角兽看向赵牧，随即伸出舌头舔舐了他的手臂，举止亲昵。叮！驯兽成功！成功了！赵牧心中十分兴奋，随即翻身一跃，掠到了犀角兽的后背之上，而那犀角兽并无反抗之意。御术！赵牧手掌反手一拍，摁在了犀角兽的后背上，施展了御术。叮！恭喜您，御兽成功！
顿时赵牧感觉到自己与胯下的犀角兽两只之间有着某种联系，自己的任何想法意念他都能够感觉到。赵牧只要心中所想，往左还是往右，奔跑或是跳跃，胯下的犀角兽一律执行，没有犹豫。这御兽术果然奇妙，赵牧惊叹道：能够这么精妙的操控异兽，当真是不多见。训练了几次之后，赵牧这才停了下来，然后便找韩信他们。第43章前往兖江城。赵牧来到军营，便见到韩信等人正在认真操练着兵马。参见主公。见到赵牧到来，众人恭敬行礼。这次来呢，一是想看看你们训练的怎么样了，二是有任务交给你们。赵牧开口道：谨听主公军令。众人齐声喝道，身后的士兵也都纷纷应和，声浪阵阵。瞧见面前一个个精神面貌绝佳的精兵强将，赵牧心中欣慰，点了点头，道：忘了之前我们出兵剿匪，在神木村周边还有几座匪寨没有清理，这一次我想将他们彻底清理干净，以免他们再祸害百姓，为祸一方。前几天赵牧本是向着清扫神木村周边所有的营寨，只不过半路正好遇见了唐婉，这才将这件事耽搁了。不过现在去做也还不晚，而且张邯、李广他们都是赵牧新召唤出来的，让他们剿匪，既可以带兵历练，又可以提升他们的等级。几个鸡毛小贼何足挂齿，末将请命，愿意带领我神木村锐士剿灭这群毛贼。许褚率先抱拳喝道：末将愿为主公分忧。随即张邯、冯异、李广等人纷纷抱拳道：他们都刚刚投身追随赵牧，自然想着要建立军功。哼，仲康之勇威震怀辱，有山寇毛贼自当不惧，不过你还有其他事情要处理。见到许褚主动请命，赵牧咧嘴一笑，随即他面色一正道：张邯、张陵听令。末将在。二人齐声道：命张邯为主帅，张陵为先锋，命你二人率领1000兵马，剿灭神木村北部的山寨流寇。赵牧说道：末将遵命。张邯、张陵二人神色激昂，躬声抱拳。冯异、李广听令。赵牧继续道：末将在。冯异、李广躬声道：命冯异为主帅，李广为先锋，命你二人率领1000兵马，前去剿灭神木村东部的强盗。赵牧随后道：末将遵命。二人齐齐领命。记住，现在神木村发展阶段，每一兵每一卒都十分珍贵，能够招降最好，若他们不降，也尽量以最小的代价取得胜利。另外，将山寨所掠得的东西全部运回村子。末将领命。四人应道：赵牧满意点点头。另外赵衍，你与沿海负责当前御兽帮对神木村的士兵输送，加紧对士兵的训练，也包括异兽大军。赵牧随后对赵衍说道：后者虽然是稀有品级的英雄，但是其特性却是训练士兵有着效果加成，用来训练士兵再好不过了。是主公，属下领命。赵衍恭敬道：主公，那我呢？一旁的许褚见到身边的人都有安排了，有仗打，自己像是被忘记了一样，这让他有些急了。你的任务可重了，你与韩信随我前去兖江城一趟。赵牧嗤了一声，咧嘴笑道：护卫主公的安全是属下的职责。放心吧，只要有我许褚在，任何让都别想伤到主公一根汗毛。许褚长8尺余，腰大10围，容貌雄毅，勇力绝人，很适合做贴身保镖。当年就是他保着曹操震退了马超。赵牧一贯雷厉风行，决定好了的事情便立刻去办，随即便与韩信、许褚驱马赶往兖江城。而在他们走后，由张邯、张陵率领的部队与冯异、李广率领的部队自神木村北门东门出发，开始了这一次的剿匪任务。兖江城在兖江的上游，翻过兖江山脉，便是一望无际的兖江大平原。这里是兖山渡最为繁华的地带，阡陌交纵，一条条道路宛如蜘蛛网般串联着诸多城镇。而就在这蜘蛛网的最中间，有一个庞大而坚固的城池，这座城池便是兖江城。兖江城并非玩家建立的城池，而是一座系统城池，是一座中型城池，人口足有60-70万之多。兖江城在兖江流域可以说是第一大城池，即便是在整个兖山渡，其规模也足以排进前3。路过唐园村，赵牧随即联系了唐婉，问他有没有空，而正好赶上唐园村各类建筑正在建造之中，唐婉待在村子里无聊，便随同赵牧一同前去。唐婉除了唐园村，其他城镇村落他都没见过几个，也好奇兖江城，想见见这样一个系统城池会是什么样子。这是你招募的武将？赵牧看向站在唐婉身旁的男子，上下掂量了一番，因为之前已经将唐园村与神木村的关系转为联盟，所以对于唐园村的事情，赵牧现在并不知情。唐婉点了点头，背齿轻启，笑道：他是我新招募的史诗武将李胜。史诗武将？赵牧目光又看向其身旁的男子，不由得诧异了一番。虽说史诗级武将对于赵牧来说并不稀罕，
毕竟他有龙喜召唤，可以召唤稀有级别以上的英雄，召唤个史诗英雄不算什么。而在之前看来，唐元村并无任何特殊之处，唐婉能召唤史诗英雄，那只能说明后者运气太好了。这一位也是你的武将？唐婉看向赵牧身边虎背熊腰的壮汉问道。韩信他是见过面的，而另一个他不认识。许褚。赵牧道，他就是许褚。闻言，唐婉小嘴微张，一旁的许褚向后者呲了呲牙。赵牧笑着点点头，而后指了指一旁道，这位你之前见过的，他叫韩信。韩信。唐婉这次嘴巴张得更大了，相比许褚，韩信的名声可是要大得多了，背水一战，国士无双，他们至少都是史诗级别吧。唐婉眸子瞥了眼二人，而后望向赵牧，巧声道，赶紧赶路吧。赵牧闻言笑了笑，便没再说话。后者虽然没说什么，但是那意味深长的笑意却是让的唐婉明白自己的猜测八九不离十了。众人快马加鞭，一路奔驰。晚上赵牧在林中搭了帐篷，休整一夜后，第二天早上众人继续赶路。进入兖江平原后，路上的行人也渐渐多了起来，至少比他们之前多了，或是玩家或是系统角色。有趣的是，在半道上赵牧他们遇到过强盗，对于这群强盗只能说倒霉了，碰到了赵牧他们，还未等赵牧出手，便是让许褚三下五除二解决掉了。到了下午，众人这才到达兖江城。远远望去，兖江城好似荒古巨兽一般，坐卧在广阔的平原之上，川流不息的人群车马来往于各个城门，平添了几分热闹。第44章邱泽。巨大的兖江城宛如黑色巨兽，静静趴伏在这片平原。高耸的城墙有12-13米高，长宽也足有数百米，一条深深的护城河环绕着兖江城。大道上来往的行人车辆络绎不绝，他们或是从其他城池而来的商队，亦或是外出升级的玩家佣兵团、散人等。在世界变化后，这些玩家并没有好的运气获得建村令，建立属于自己的领地，也并没有选择加入其他玩家领地依附于他们，而是选择一座系统城池当做成新手村一般在这里生存发展。他们或是组成小的帮派在一起抱团取暖，或是做着孤狼独自发育，亦或是直接加入了系统势力，跟着 NPC 大佬混。虽然说是游戏世界，但是这些系统 NPC 跟正常人没啥区别，也会有生老病死，也会有爱恨情仇。此时进出兖江城的人有很多，来来往往排队进入都要经过门口的护城守卫的盘查。兖江城守卫，姓名张山，等级30，战力1万。简介：兖江城的守卫护卫兖江城安全，若敢扰乱兖江城治安，他就会抓你去吃牢饭。目前大部分玩家都在10级左右徘徊，这个守城护卫高达30级，比赵牧都要高出10级。相信没有那个不开眼的敢在这里闹事。进入城内，眼前的景象宛如电视剧中回到了古代城池一般，两边摆放着摊位，叫卖声此起彼伏，各类酒楼建筑，街道十分繁华。哇，这兖江城好热闹啊！唐婉毕竟是第一次见，当即是两眼放光，来到摊位前闲逛起来。女孩子嘛很喜欢逛街，而他的武将李胜也紧跟其后，护卫着他的安全。赵牧道并没有跟后者一起逛街，而是打开了好友聊天，便看到了邱泽给自己发来的消息：老板到了吗？我在悦来客栈订了个包间等你。这是邱泽给赵牧发的信息。悦来客栈倒是挺大方的。看到后者的消息，赵牧吃了一声，这个悦来客栈算是兖江城有名的酒楼客栈了，在这里吃一顿饭，少说也得有1-2个金币。1两金币，这对赵牧来说不算什么，但对大部分人来说却是望而却步，吃不起的。丁，您有一封新的邮件，请注意查收。正当赵牧嗤笑之际，耳边传来了提示音，旋即看到了邮箱跳动。邀请函。赵牧点开了邮箱，便是看到一封信笺，似是早有预料到一般，轻笑道：李广他们这么快就完成任务了吗？点开信笺，是一张邀请函，正是兖江城主发来的。在这游戏中，每一位领主只要将领地周边的强盗营寨全部清除掉，一个都不留，便会得到该地区城池城主大人的邀请。这也算是对领主的一个考验，只有完成考验，得到邀请的领主才算是一名合格的领主，才能够步入一个新的阶段。眼下这封信笺便是兖江城城主发来的邀请函，信的内容大致是感谢赵牧为兖江清除匪患，为人民造福诸如此类的话，然后想要邀请赵牧前去参加明晚的城主府宴会。赵牧这次前兖江城除了交易之外，也是为了等这封信笺，顺道来参加这次的宴会。据他了解，这次宴会兖江城城主将会发布一个很重要的任务，若谁能够得到，对其领地及其发展百利而无一害处，这种好事情赵牧可不想错过。走吧，先去悦来客栈。将信笺收入背包中，赵牧喊着唐婉向着悦来客栈的方向走去。来到悦来客栈，赵牧便率先来到约定地点，便是看到一位皮肤色暗黄消瘦，但却看上去贼精明的男子站在那里。你是邱泽？
赵牧望着眼前的男子，一时间有些不敢确定，开口询问道：“没错，你是赵牧赵老板？”精瘦男子看向赵牧回应道。见到后者回应，赵牧不觉嘴角一咧嗤了一声，眼前这个邱泽跟他之前所认识的商王邱泽可是不太一样，他所认识的邱泽可是肥头大耳、白胖的油腻男子，而眼前的男子却是精瘦枯黄的，衣衫还有些破败。你好，久仰，走，几位快里面请，我早在里面订好了房间。说完，邱泽便拉着赵牧向着酒楼走去。酒楼内部很是豪华，中间是宽敞的舞台，上面有着数位舞姬在扭动着身子，耳边琴瑟幽鸣。来往这里的人大多都是衣着豪华的富贵之人，同样绝大部分都是 NPC。 邱泽领着赵牧他们来到2楼所预定的房间，却是看到房间此时已经被人占据了，这让邱泽很没面子。你们干什么的？这房间不是你们吃饭的地方。邱泽不悦道。面前桌子上是几名衣着华丽的青年，正在喝酒吃肉，看上去像是富家纨绔子弟，其中几名看想来倒像是玩家。林阳，你怎么跟他们在一起？邱泽的目光定在了桌子旁边一名青年身上，看上去二者相识。怎么了，邱泽？你都能来这里，我就不能吗？况且我也是陪梁少他们来这里的。被称之为林阳的男子冷笑道。梁少？邱泽诧异，整个眼江城姓梁的，而且有权有势的势力没有几个。小爷我想在哪里吃就在哪里吃，管得着吗？一名白衣青年道，后者想必就是林阳口中的梁少了。邱泽道，这个房间我早先定下了，你们应该懂得先来后到的道理吧？啊，我们今天就在这里吃定了呢，你能把我们怎么样？告诉你，梁少能够看上你这里是你的荣幸。另一名黑衣青年嚣张道。你们别欺人太甚。邱泽脸色很难看，就欺负你怎么跌？真不知道最近眼江城怎么多了你们这群外来物种，一个个的穷寒酸样，哪里来的难民跑我们这里要吃的了？那名白衣男子道。你要想在这里吃也不是不行，把这杯酒喝了，然后跪地上叫2声爷爷，我便将这房间让给你。黑衣青年随即往酒杯里吐了口痰，戏谑道：听见没？这是梁少赏给你的酒，你还不赶紧快把它喝了，然后谢谢梁少。林阳嚣张道，很是仗势欺人，一副狗仗人势的模样。林阳，你个狗腿子，别以为包着个 NPC 大腿就可以在这里作威作福，你装你妈的大尾巴狼啊！邱泽忍不住了，当即是气急败坏，破口大骂道。闻言，林阳的脸色瞬间阴沉了下来。第45章客栈风波。邱泽，我他妈给你脸了来！就你这样长得跟乞丐似的，还来这里吃饭，你配吗？这是该你来的地方吗？那名叫林阳的男子随后道。你也不打听打听，我们梁少是谁？盐湖城城主之子，梁少想要做什么？还需要经过你的同意吗？现在这个房间我们梁少包了，识相的赶紧滚蛋！后者如同狗腿子，在这里大声致喝，传达着主人的信息，拍着主人的马屁。盐湖城是眼江城北边，属于2环之内的城池，其势力也还不错，但比起眼江城来说还差了些。闻言，那白衣少年神色傲然，带着一抹轻蔑看向赵牧几人。原来是个官二代啊，难怪这么嚣张。赵牧静静望着眼前发生的一切，从开始到现在，他都一直在一旁安静的看着。林阳，你这狗腿子当的真不错，要不是今天，我还不知道你这么能舔，舔狗协会还欠你一个舔狗奖。邱泽眼神冷冽，戏谑道。邱泽，你找死！林阳面庞都扭曲了，怒喝一声，起身抡起身旁的凳子，就是向着邱泽砸去。林阳身旁有梁少他们撑腰，眼江城的高层官员，梁少的父亲都认识，他跟着梁少混，自然是狗仗人势，腰板挺直，也无所顾忌。邱泽精瘦黝黑的，那全身骨头架子看上去风一吹就倒，怎能挨得过林阳狠狠一板凳，当即吓得连连后退。眼前就要砸向邱泽时，突然一只手臂半路拦了出来，宽大的手掌一把便是将面前的凳子抓住。林阳一愣，眼前不知道何时出现了一位膀大腰圆虎背熊腰的壮汉，后者正牢牢抓着自己的凳子不撒手。林阳试着夺回凳子，但发现凳子像是镶嵌在石头上的一般，无论他怎么用力都纹丝不动。眼前的壮汉力量大得吓人，突然出现的壮汉正是许褚。后者虎目怒瞪，威慑众人，不管你是什么势力的人，都要懂得规矩，不懂规矩那就教你懂规矩。这时候赵牧开口道。许褚的胳膊都抵得上他大腿的粗细，手臂轻轻一甩，那羚羊当即是被甩飞出去，狠狠砸在后方花瓶上，抱拳在地上直打滚。放肆！梁荣脸色一变，打狗也要看主人呢，他们竟然当着他的面将羚羊打伤，无疑是在打他的脸，让他很难看，脸色也是阴沉了下来。想叫我规矩，你很好，我的规矩就是倒我者死。梁荣面庞阴冷道：阿大二，先给我把这人的2个胳膊卸了。是，少主。话音落下，
在梁荣身后的2名护卫身影迅速消失，在出现时已经出现在赵牧的跟前，2把锐利的长刀一左一右，径直斩向赵牧的胳膊。枪！清脆的金属碰撞声在间房子里响起，也同样传到了房间外面，引起了外面众人的注意。房间中，一把砍向赵牧右手的长刀被许褚的大锤挡了下来，砍向赵牧左手的长刀却是被一杆长枪拦了下来，而那长枪的主人正是韩信。攻击被阻，阿大阿二脸色当即一变。正当他们准备进行第2次攻势时，眼前的赵牧脚步猛然一滑，身影不知道何时出现在他们的身后，随后一人一脚直接冲破房门，踹飞出去，掉落在底楼。这里传出的动静也是吸引了大量的目光。梁满脸震惊地看着赵牧道：“你竟然敢打伤我的侍卫，你知道我是谁吗？”说出这些话，梁荣已经胆怯了，他那2个侍卫还在躺在1楼呢。赵牧淡漠地看着他，一言不发。何人敢在悦来客栈闹事？突然下方传来一声呵斥，只见得几名客栈护卫从人群中走了出来，除了他们之外，还跟着一名性感妖娆的贵妇。这名妖娆贵妇正是悦来客栈的执事柳梅。后者迈步走了过来道：“悦来客栈是风花雪月之地，可不是比武打架的地方，几位想要打架，最好去别的地方打。”哈哈，柳梅，赶紧将这几人给本少爷抓起来。见到柳梅到来，梁荣脸上浮现一抹垂涎，随即恶狠狠地看向赵牧几人。见到是梁荣，柳眉眉头微微蹙了蹙，并没有理会后者，美眸看向赵牧等人，打量了一番。眼前这几人面生他并不认识，身后也不像是有什么达官势力的人。也对，若是有这一身份，又怎么会不认识梁荣呢？又怎会跟他起冲突吗？下面的2人是谁打下去的？柳眉看着几人问道。是我。赵牧率先开口道，一旁的唐婉儿俏脸一紧，本要说什么，却是被后者摆手拦了下来。哦。闻言，柳眉微微一诧，眸子开始打量起面前的普通青年。起初他还以为是那长相彪悍的壮汉，亦或是左手边气质非凡的男子所为，怎么也想不到会是中间的青年。而且看着3人站的位置，那青年男子好像还是这几人的主心骨。柳眉执事，这个房间本是我先预定了，是他们蛮横无理，霸占这里，还请柳眉执事明察。邱泽对柳眉躬身开口道，随即从怀中拿出了一张收据发票。柳眉接过收据，上面的确白纸黑字写着，这间房间已经被预定了，支付了定金。旁边的林阳没有说话，只是笑眯眯地看着几人，等待着柳眉的处理。不管怎么样，悦来客栈禁止私自斗殴，你们还是跟我走一趟吧。柳眉叹了口气，无奈看了眼赵牧，要怪就怪后者得罪错了人。那林阳虽然惹人讨厌，但即便是他，也要给些薄面。唐婉的俏脸顿时浮现一抹紧张与不安。说完，柳眉身旁的侍卫走上前来，欲要将赵牧几人押解。小子，让你狂，让你蹦的，这次我看你能厉害到哪里去？林阳毫不掩饰地讥笑道。在他看来，赵牧公然在悦来客栈出手打人，违背了客栈规定，定然会受到客栈的制裁与处罚。且慢！赵牧出声制止，不慌不忙从背包中取出一枚信笺，道：“我们是受城主大人邀请而来，你们敢动我？”柳眉一愣，随后接过手中信笺查看，眉头微微蹙了蹙，这的确是城主的书信，原来是神木村的赵牧赵大人。柳眉见过赵大人。柳眉焕然一笑，对赵牧微微行礼，态度也变得缓和了许多。眼前这突然转变的一幕，让得林阳脸上笑容凝固了。第46章火金到手。柳眉对眼前青年的态度转变，让得林阳有些摸不着头脑，一脸的懵逼，就连梁荣也是眼神变了变。柳眉，你还等什么？赶紧把这闹事的几人抓起来，敢在这里闹事，就是不把你们悦来客栈放在眼里。梁荣在一旁阴阳怪气道：“这多人都看着呢，难不成柳执事是想包庇他们吧？”与梁荣同行的男子阴笑道。闻言，柳眉眉头皱了皱，悦来客栈的确有规定，不准私自动手闹事，违令者该当严惩。他身为客栈的执事，自然懂得这规矩。但是后者有城主大人的亲笔书信，能够让城主大人邀请做客，那定然是城主大人的贵客了，他又怎敢得罪？梁荣，我怎么做事还用不着你来教我，这几人是城主大人邀请而来的客人，我悦来客栈自当好生招待。柳眉冷漠道，这个该死的梁荣还真会给他惹事情，心中对其更是厌恶了几分。什么？梁荣诧了一声，目光随后重新打量起眼前的几人，准确来说是打量着几人之中的赵牧。从方才的事情来看，显然赵牧是这伙人的主心骨，自己身旁的20级的贴身侍卫直接被后者轻松踹下楼，如此身手，又怎会是默默无名之辈？只不过他怎么没有听说过这个叫赵牧的人？敢问这位朋友，可否让在下查看下你的邀请函？梁荣随即对赵牧露出了和煦而友好的笑容。赵牧见到后者这般举动，心中当即是冷嗤了一声，暂且不说后者会不会怎样，若是赵牧将信笺交给梁荣，
后者直接当场撕掉信笺，来个翻脸不认，那吃亏的可是赵牧。况且梁荣又不是城主府的人，他算个啥？自己还要你出示证明给他看？赵牧没有说话，只是冷漠看着他。梁荣不得无礼，赵大人是城主大人邀请而来的客人，他的邀请函我已经看过了，的确是真的，这一点我悦来客栈敢做担保。柳眉怒视梁荣，悦耳的声音在整个酒楼传遍开来。哇，原来是城主大人的客人，难怪敢在这里闹事。整个兖江城都是城主大人的，他是城主大人的朋友，嚣张点也没什么，那一点也不过分。哥我就横着走。这人是谁？不清楚，好像听说叫什么赵牧。哎，这个梁荣也是睚眦必报的主，当着他的面子把他2个侍卫打下楼，这可让后者很没面子。整个客栈酒楼传来窃窃私语之声，赵牧听到他们的话，不觉好笑，说的自己好像反派坏人一样。一旁的林阳整个人都不好了，呆在了原地，一脸震惊地看着面前几人，一直被他看不起的邱泽跟那青年是一起的，而后者竟然是城主大人的贵客，有城主大人的亲笔邀请信，这让他感觉邱泽的逼格瞬间追上了自己，甚至超过了自己。想到之前他嘲讽邱泽的话，他面庞瞬间通红。不光是他，旁边的邱泽也是愣住了，眸子呆呆看向赵牧，一时间没有反应过来后者怎么跟兖江城城主攀上关系了。唐婉儿也是眨了眨美眸，嘴巴微张，刚开始他还以为这是赵牧装的，用来吓唬悦来客栈的人，不过现在看来的确是真的。好，很好，赵牧是吧？今天我记住了。梁荣脸色阴沉，很是难看，后者既然是城主大人的客人，自己就很难再找他麻烦，至少现在动不了他。赵牧看了他一眼，眸子便很快收回，没有搭理他。像这样的跳梁小丑他见过太多了。梁荣的性子柳眉是知道，当即道：梁荣，我警告你，赵牧大人是城主大人邀请的客人，你最好别打什么歪心思，得罪了我们城主大人，即便是你父亲也难护着你。哼！听闻这句话，梁荣面庞狠狠抽了抽，当即冷哼一声，转身离去。林阳二人急忙跟上。赵大人请，奴家这就准备些好酒好菜，全当给大人赔罪了。梁荣离开后，柳眉莞尔对赵牧笑脸相迎，又给赵牧他们重新安排了一间房间。后者一身紧身旗袍，狐毛裹身，宛如成熟的禁果，让人忍不住想尝上一口。有劳了。赵牧点了点头，倒没有拒绝，白给的一顿饭，不吃白不吃。既然如此，那我们就不打扰了。柳眉微微作揖，随后便离开了。哇，赵牧，你真的有这兖江城城主大信笺？你是咋搞到的？唐婉儿迫不及待地问道。他很好奇，后者是如何跟阳江城扛把子搭上关系的。在你成为领主后，将领地周边的所有匪徒势力清理掉，系统便会给你一份当地主城城主的邀请信。赵牧笑了笑，眼前这几人都是信得过的，也没再隐瞒。随后沉声道：信中邀请我去参加明天的宴会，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届时应该会有一个大任务。什么大任务啊？唐婉儿与邱泽好奇道。到时候你们就知道了。赵牧神秘一笑，卖了关子。切，这你都知道，还神神秘秘的，不愧是神木村的赵村长。后者没有告诉自己。唐婉儿撇了撇嘴，暗暗翻了个白眼。听到后者的话，一旁的邱泽怔住了，瞠目道：你说什么？你说他是赵牧？没错，他就是赵牧，那个整天都在讨论的赵牧，系统都在刷屏的赵牧，那个第一手建村神木村的村长赵牧。唐婉儿眨了眨眼睛，笑道：怎么吃惊吧？当时也把我吓一跳。邱泽一脸不可思议地看着赵牧，他怎么也没有想到，这个跟自己交易的赵牧竟敢真的是赵牧，因为叫赵牧的人太多了，他根本没有往这边去想。行了，赶紧把东西给我，这是12金币。赵牧往桌子上丢出了12枚金币，对邱泽道：这是你要的火晶。邱泽也没有墨迹，立马从背包中取出了4颗火红色的晶石，宛如钻石般闪耀。在这4颗火红晶石出现的那一刻，整个房间的温度骤然上升，周围的火元素气息也瞬间填满。赵牧，你要这东西干嘛？唐婉儿美目望着火晶，好奇问道。这奇异石头他也是第一次见，自然有我的用处。赵牧看着这4颗火晶，眸子也是变得火热起来，手掌一挥便将其收入包裹。有了4颗火晶，相信孵化赤炎雀的事情定然事半功倍。第47章木泽商会。将火晶收入背包后，赵牧满意一笑，得到了火晶，赤炎雀的孵化准备已经齐全，等到回去神木村之后，赵牧便可以孵化赤炎雀。火晶是只有火山岩浆之地才会有的稀有矿石，邱泽有幸从朋友那里得到了4颗，但他不知道火晶的用处。不过无论火晶有啥用处，也没有12个金币来的香。现在大多数人刚开始适应这个世界，在摸索在发育，大部分身上都身无分文，一些有些头脑的在野外打怪得到些资源，然后再卖获取些银两。当然那些领主玩家自然获取的钱财要方便些，但对于邱泽这样散人玩家来说，能够赚取些钱财实属不易，
更何况是12金币，这对他来说无疑是庞大的数字。捧着金币袋子掂了掂，邱泽嘴角都快笑裂了，随即赶紧将其收了起来。邱泽，你现在都做些什么买卖啊？赵牧看了眼后者，眸子微转，开口问道。嗨，都是些兽皮材料的交易，或是倒卖些装备，赚不了多少钱。邱泽摆手道，以往他做买卖都是几十铜，多的时候几十银两，像这么多的金币交易，他也是头一次。赵牧点了点头，笑道，那你想不想赚大钱？牧哥有路子。闻言，邱泽眼前一亮，顿时精神起来。他可是个地道的商人，别人都对升级打怪感兴趣，但是他却对赚钱贸易感兴趣。听见赵牧这般说道，那便8、9不离10了。邱泽更是抓紧机会套近乎，亲切称呼牧哥。牧哥帮了我的忙，日后只要牧哥一句话，小弟自当涌泉相报。邱泽拍胸脯保证道。赵牧莞尔一笑，道，就跟你以往做的一样，倒卖基础材料，只不过不是些木板兽皮之类，而是矿石。矿石？邱泽轻疑，好奇问道，什么矿石这么值钱？所有矿石除了石头之外都值钱。赵牧继续道，铁、铜、银、苍石、瑶石、红玄石、烟石等都可以收购。邱泽将这些牢记在心，不过赵牧所说的这些矿石，除了铁、铜、银之外，其他的邱泽连听都没有听过。这些矿石都是加工基础材料升级的必须资源，以后无论是做装备还是建造建筑，都要用到，用处广泛。赵牧开口解释道，上一世这些矿石资源也是同样火热，装备、领地甚至技能等各个方面都要用得到，十分广泛。现在趁着了解的人不多，抓紧收购，囤着点，以后肯定只赚不亏。邱泽点点头，认真听讲。他是个商人，这其中的商机他自然能够听得出来。除了这些矿石外，还有药草、凝血草、三七、白鸡、猪血果等都可以采购。赵牧继续道，这个世界行军打仗，纷争不断，想要保命，除了过硬的实力和装备外，背包里总得备点血药，对吧？这点玩游戏的都明白，不嗑药根本玩不下去。不仅个人需要药，那些成千上万的军队也同样需要药吧？这些都是巨大的商机啊！想到如此，邱泽脸上浮现一抹激动与兴奋。不过邱泽随后看了看生活技能，皱眉道，苍石还好说，那什么瑶石需要采矿5级，红玄玉需要采矿10级，烟玉可是要20级才能够采集，那白鸡还有猪血果也得要采集20多级才能够采集到，以目前来看，很少有人能够采集到的。生活技能邱泽不是没有想升级过，前面还好说4、5级很好升的，可到了5级之后，后面就很难升级了，需要的技能熟练度高的夸张，直接让他失去了耐心。这倒无所谓，重赏之下自然会有人去做，就算没有人去做，我们培养自己人不就完了？这也是我想跟你说的第二件事情。赵牧道，第二件事情？什么事情？邱泽问道。你也知道，我是一个领主，我方才所说的那些资源，其实对我同样极为重要。赵牧顿了顿，继续道，我想成立一个商会，负责神木村的资源供给以及对外贸易。你是个商人，也很有经商才能，我也很看重你，所以想邀请你与我一起经营这个商会，我出钱，你只需要做好这个会长，帮我打理好商会即可，如何？至于你说的生活等级不够，这个好办，到时候商会专门招收一批生活玩家，分门别类，让他们专注于一项生活技能，用于供给。我想这样应该很快就能达到要求。赵牧缓缓道，另外可以实行以物易物，我们可以拿出些武器装备之类物品出售，所需兑换的物品就是这些矿石草药。可当他目光看向邱泽的时候，后者整个人都是愣在了原地，眼神失色，呆呆的像个木头人一样。方才赵牧的话让他感到震撼与不可思议，神木村的赵牧竟然聘请他做商会的会长，他邱泽一个寂寂无名的小商人，经常被人嘲笑看不起，做着薄利的买卖，赵牧竟然愿意与自己合作，这无疑是对自己巨大的肯定与相信。牧哥，以后上刀山下火海，但凡能够帮到牧哥的，一句话的事，我邱泽万死不辞，啥也不说了，都在酒里。此刻邱泽很是动容，当即饮了一杯，没有什么比得到旁人的赞赏与赏识更让人感动。经营一个商会，这无疑圆了他的一个梦。上刀山下火海就不必了，只要别让我商会亏本就行。赵牧摇头苦笑，放心，我一定不会让牧哥失望的。邱泽咧嘴一笑，这一点赵牧自然当心的。邱泽将来可是能够成为商王的人，其商业帝国的势力比起9大领主也丝毫不遑多让。对了，那商会叫啥名字？邱泽好奇问道。就叫木泽商会吧。赵牧想了想道。木泽商会，好，就叫木泽商会。邱泽激动道，放心吧牧哥，我一定会把木泽商会打理好，让它成为眼山渡，不对，是我们整个华夏地区最大的商会。木泽商会，赵牧邱泽，但从这商会的名字便可以看出，赵牧也并非自私自利之人。虽说赵牧让邱泽当这个木泽商会的会长，但实际上邱泽还是在替赵牧做事，
后者就是老板，而他只是店铺店长。但替谁干活也都无所谓，只要他能从中获取利益就行。况且赵牧赏识他，并且委以重任，让他做木泽商会的会长，对他有知遇之恩，邱泽自当无以为报，竭尽全力，不敢有二心。好，我等这一天。赵牧朗笑一声，能够得到邱泽的帮助，那他将来的商贸无忧矣。你们建立商会怎么也不叫我？怎么说我也是见证者，我也要加入你们木泽商会，成为你们木泽商会元老一员。一旁的唐婉开口道，兴奋地举起了手。虽然不知道这个商会会不会盈利，但是心底的直觉告诉他，赵牧所做的事情总是让人出乎意料，让的世人为之震惊。见此，赵牧无奈摇头，只好答应了他。这个唐婉，别看他一脸人畜无害天真的样子，实则精明的很呢。他有着木泽商会元老的身份，将来不知道为唐元村获取了多少利益。第48章委托任务。几人酒足饭饱之后，柳梅突然走进了房间。大人吃的可还好？柳梅对赵牧作揖行礼道。赵牧微微点了点头。大人来的消息，妾身已经派人通知城主大人了。城主大人先让你们在客栈待上一晚上，等明天一早便遣人来接大人。柳梅随后拿出了几枚钥匙，微笑道：“这是你们的房间钥匙，我都已经安排好了。有劳有执事了，替我先谢过城主大人。”众人接过钥匙，赵牧微微抱拳道：“那不知道大人接下来有何安排？”柳梅问道。赵牧这次前来兖江城，除了跟邱泽交易外，另外一件事便是参加城主的邀请。不过宴会明天举行，距此还有一天的时间，这段时间赵牧可是有闲暇空余。第一次来兖江城，我们先到处逛逛，听说这里有个大型交易场所，我想去那里看看。赵牧回应道。当然这可不是他第一次来兖江城，在他印象中，兖江城虽然在兖山渡地带算得上是大城池，但是在那些真正的繁华大城池面前也不过尔尔。而在兖江城中心贸易街有一座大型交易场，顾名思义，这里是集中一处的交易买卖场所，玩家 NPC 都有。交易场那里的确是个好地方。柳梅随后妩媚一笑道：“今晚那里将要举办一场拍卖会，有兴趣的话，大人可要去看一看，那里的东西可都是稀罕玩意儿呢。”有拍卖会？那倒是要去好好看上一看了。赵牧微微一诧，没想到今晚会有一场拍卖会，正好他可以去看看能否挑些好东西。有拍卖会吗？我也想去看一看。闻言，一旁的唐婉儿与邱泽也是一脸的兴奋，拍卖会上的东西自然不会是庸品，妾身也想去看看，只可惜公务繁忙，实在是脱不开身呢。柳妹儿似是惋惜一叹，随即道：“若是赵大人去交易所的话，能否帮妾身一个忙？”柳执事淡说：“无妨。”赵牧眉头一挑，感觉任务要来了。柳梅道：“大人去到城北交易所，帮我把这个东西交给王员外，这是他上次来客栈时落下的东西。”说完，柳梅便将一个小包裹拿了出来。叮，恭喜您触发任务，柳梅的委托一。耳边传来系统提示音，随即一条绿色任务信息出现在赵牧面前。任务：柳梅的委托一。内容：城北王员外来悦来客栈时，将自己的东西落下了，请将物品归还给王员外。奖励：角色经验1万，英雄经验单 X2 10银两。但看任务奖励，对现在的赵牧来说，这些经验银两的确稀松平常，但蚊子再小也是肉，而且这任务还给英雄经验，这对赵牧来说可是必不可少，方便他提升韩信、许褚的等级。最重要的是，这是一个跑环任务，也就是说一个任务接着一个，都最后的奖励定然会很丰厚。接受。赵牧没有理由拒绝，当即接受了任务。没再耽搁，赵牧一行人便出了悦来客栈，直接向城北方向走去，那里便是交易场的所在之地。走在大街上，一路上行人络绎不绝，他们大多都是玩家，在兖江城驻扎的生存，聚在一起组建个帮派盟会，抱团取暖，来度过这慌乱年代。街道两边各式各样的卖品琳琅满目，装备、武器、兽皮、兽骨，各种商品层出不穷，叫卖声不断。相对于这些路人，赵牧一行人倒是显得有些突出。他们一行人从其装扮上以及队伍上明显看出，身后跟着的是3名武将，而能够召唤武将之人可都是领主，而领主可不是那么随随便便就能够当上的。显然这走在前面的3人当中，至少有1人是名领主，一时间吸引了不少路人的注意。不过他们也只是投去羡慕的目光，领主身旁都有强大的武将保护着，他们可不敢打什么歪主意。赵牧一行人径直来到王员外家里，找到王员外后便将东西交给了后者。叮，恭喜您任务完成，获得角色经验1万，英雄经验单 X2， 金钱10银两。随着任务完成，任务奖励也随之到了赵牧的背包。有劳少侠了，少侠真是热心肠，不知道少侠能多帮老夫一个忙。王员外笑了笑，紧接着又给赵牧发布了下一个任务，道：老夫昨天在城北郊外游玩时，意外丢失了一枚玉佩，少侠若能够帮老夫把玉佩找回，老夫必有重谢。叮，
恭喜您触发任务，王员外的委托2。耳边传来系统提示音，随即一条紫色任务信息出现在赵牧面前。任务：王员外的委托2。内容：王员外在城北郊外游玩时丢落了玉佩，寻了许久都没有找到。据说郊外的王二狗见过那枚玉佩，或许可以问问他。奖励：角色经验30万，英雄经验单中 X10，金钱10金币，装备礼盒稀有，终极英雄经验单稀有装备。这个任务的奖励还算丰厚，毕竟是紫色任务。不过从这任务描述上可以看出，这任务之前肯定还会许多有前置任务，但不管任务是啥，这个任务赵牧肯定不会放过。有了这10个英雄经验单中全部用给韩信的话，至少能够让后者升到20级。知道任务的繁琐，赵牧便先让唐婉跟邱泽去逛交易所，他自己先去把任务清理了。来到城北郊外，赵牧循着指示找到了郊外的放牛娃王二狗，结果王二狗又说他牛丢了，又让赵牧帮他找牛，诸如此类，折腾了许久，王二狗才说道：那日我见王员外车队外湖畔林边停留，有一群猴子在跳入马车中，可能是被猴子偷走了吧，这郊外经常出没一些野兽的。丁，获得线索，可能被郊外猴子偷走了，您可以去郊外小迷山看看。随之赵牧耳边传来了任务提示。小迷山，赵牧偏过头去，望向不远处的一座山，那里便是小迷山，此地聚集着大量的猕猴陵园。第49章红毛猕猴。来到小迷山，隔着老远便能够听见密林深处传来阵阵猿猴的啼叫。虽说临走时王二狗告诉他是一只红毛的猿猴拿走了玉佩，可这么大的山，这么多猴子，想要找到那只偷玉佩的红猴子也如大海捞针。有线索好过于无，赵牧随即手掌一翻，龙玺出现在其手中，然后开启搜索探寻功能，在神木村提升到2级之后，龙玺的搜寻功能也随之加强，由原先的方圆30米扩展到方圆100米的范围，任何资源生灵都逃不过龙玺的探寻。一道无形透明的能量波动以赵牧为中心，向着四周扩散而去，直至100米，期间所有的矿石、树木、杂草、异兽，赵牧面前的宛如雷达般的全息地图上显示出来。就这样寻了差不过10来分钟，面前龙玺投影出来的全息地图上终于出现了猴群聚集地。在这地图上面总共显示着3个猿猴聚集地，正好位于赵牧的前方左右两边。龙玺的等级与神木村领地等级挂钩，以目前龙玺的等级，其搜寻能力也只是大致的种类分辨，要想更加精确定位种类中的某些特类有特殊性质的成员，现在可还没有这个能力。不过能够探索出猿猴群的大致方位已经不错了，这若是换作常人，就算接了这个任务，走到这一步也得为寻找猴群而头疼。我们分头行动，找到红毛猿猴便发个讯号。赵牧随后对身边的韩信、许褚开口道。二人点点头，随即各自寻了一个便转身离开了，而赵牧也径直向着这前方的走去。在林间行了片刻，赵牧便是在一处山石上见到了成群结队的猴子，一个探查术甩过去，猿猴的信息也随之浮现在赵牧眼前。山猕猴，等级18，状态悠闲，生命11200，攻击153，防御116，战力6921，技能抓挠。简介：山中猕猴常成群结队，喜野果，行动灵敏。18级的猴子，这对赵牧来说根本不足为惧，但这山猕猴速度很快，又是在后者的主场，而且眼前数量不下100只，赵牧可不敢放松警惕。这些猴子或是盘在树梢上摘果子，或是坐在石头上梳理着对方的毛发，晒着太阳，很是惬意。赵牧视线扫过，在前方石块正上方，一只红毛猴子慵懒地躺在上面，吃着水果，在其脖子间正挂着一枚精致玉佩。没错，就是他了。见到红毛猴子，赵牧面色一喜，他运气也算好，正好让他碰到了。红毛猕猴 E， 等级20，状态放松，性格勇敢，生命15200，攻击250，防御166，战力9221，技能抓挠投石。简介：山猕猴的一种，实力强劲，喜欢珍惜异物。赵牧没有着急去拿回玉佩，而是先发信号给韩信、许褚。接到消息后，韩信、许褚很快赶来。眼下目标就在前方，而且猴群众多，虽说对赵牧构不成威胁，可一旦惊动，数百山猴子的攻势可不是吃素的。况且那猴子行动灵敏，又是在密林中，很容易隐藏。赵牧若是强抢，可一旦失手让其逃走，深山密林可就不好再找了。得想个办法，让他乖乖主动送上门来。韩信，你可有好办法？赵牧看向一旁的韩信问道。兵法云：敌众我寡，为智取也。韩信说道：对方猴多势众，我们不宜硬拼。领兵打仗，韩信在行，可面前要对付猴子，这倒是让韩信一时间想不出什么好点子来。一旁的许褚没有说话，
他虽然想不出妙招，但是他知道这群猴子鹅若是发疯的话，那他们怕是要遭殃了。完成之前一系列的跑腿任务，赵牧将得到的英雄经验丹全部给了许褚吃了，后者的等级来到14级。虽说目前等级比山猕猴低，不过许褚皮糙肉厚，力量大，一两个猴子他还是能够对付得了的。有了，这种不是喜欢收藏东西吗？我们可以以此为诱饵，将其引诱到我们设置的陷阱当中。韩信灵光一闪，突然想到了一个办法。可行。赵牧闻言眼前一亮，暗暗点头道：就这么办。然后赵牧便安排韩信与许褚两人与他成三角之势，设置陷阱，等见红猴吸引过来后，一举将其捕获。做完这些后，赵牧躲在大树梢上，借着枝叶隐藏起来，打开背包，看着自己包裹中能够吸引他的物品。赵牧先试着丢了一块薄石在前方空地上，不过那猴子根本没反应。矿石材料不行吗？赵牧看了看背包，便将一个兽骨戒指丢了出去，那猴子也依旧没有反应。随后赵牧又将自己的玄铁长枪丢了出去，这没引起那红猴子的注意，倒是引起了其他山猕猴的注意，一只只的察觉到了异样，向这边望来。眼界挺高啊。赵牧怔了怔，无奈嗤了一声道：这个你应该看得上吧。手掌一翻，赵牧便将碎金弓丢了出去。红毛猴子察觉到了动静，眼皮子抬起来看了看地上的弓，吱叫了一声，便兴致缺缺。稀有的武器都吸引不了你吗？你是 TM 齐天大圣吗？瞧不上我东海龙宫的兵器？赵牧愕然，有些惊叹于那红猴的傲然的气质。我就不信了，这一次你还不动心，我 TM 吃巴巴。赵牧有些较劲，这一次他是下了狠心，随即便将身上的赤焰戒指丢了出去。赤焰戒指像是缓缓滚落到碎金弓旁边停了下来，散发着炽热的火元素气息。然而这一次，红毛猴子突然起身，一堆猴眸紧紧盯着下方地面的火红戒指，流露出一抹喜色。那猴子也很警觉，四周看了看，片刻后他这才从山石上跳下，来到戒指面前。上钩了。躲在树丛中的赵牧暗自窃喜。而在猴子欲要拿起戒指的时候，戒指自动向着众人设计好的陷阱地方滚去，身后那猴子也被吸引，跟着戒指走去。就是现在，抓住他！戒指停下，正好落在陷阱处。随着红毛猴子被戒指吸引，伸手抓向戒指的时候，赵牧沉喝一声，率先扑了出来。同一时间，许褚、韩信也都从潜藏的树丛中窜了出来。然而就当三人准备逮捕猴子的时候，后者在短暂的懵逼之后，身影迅速化作一条红色虚影，瞬间逃离了三人的包围圈。好快！赵牧心惊。单论速度，赵牧远不及。吱吱吱，躲避赵牧的围捕之后，红毛吱叫了一声，随即便是在赵牧目瞪口呆的中钻向了树林中。卧槽尼玛！第50章避水蟒。红毛猿猴毕竟是一种行动十分敏捷，即便赵牧将其引诱至捕捉的范围之内，却还是被其逃走了。更可恶的是，赵牧用作诱饵的赤焰戒指也被后再带走了。而在这番折腾后，周围的猴群也察觉到了赵牧等人的存在，向他们发出了敌意的警示。WTF！ 赵牧望着红毛猴子逃窜的方向，整个人怔住了。不过他也没有来得及懊恼后悔当初自己为啥要这么愚蠢，迈开步子径直追了上去。望着密林中渐渐消失的红色身影，赵牧这才切身感受到当初周公瑾那赔了夫人又折兵的感觉了。追！赵牧脸色有些难看，手掌一挥动，将地上的东西收起后，脚步一踏，向着红毛猕猴逃离的方向追去。红猕猴跑得很快，十分灵活，在树木之间来回跳跃，以赵牧现在的速度，只能保持距离不落下，不被甩开。若是之前，赵牧肯定会很快追上，但是现在赤焰戒指在后者手中，没了赤焰戒指的敏捷属性加成，赵牧的移动速度受到了极大限制。然而赵牧身后的韩信、许褚二人却是有些吃力，渐渐拉开距离，他们的敏捷速度可没有赵牧那般高。就这样，红毛猿猴在前面跑，赵牧三人在后面追，而在他们的后面，一群猿猴也紧随其后。主公这样下去，我们会被身后的猴子追上的。后方韩信急忙大声道，身后一众山猴正紧追不舍，照这样下去，还没等追上那红猴子，赵牧他们就会被这群山猴给追上。赵牧瞥了一眼身后紧追不舍的猴群，心中突然灵机一动，道：我有办法。锁定。为了防止红毛猕猴丢失，赵牧祭出龙喜，使出另一个技能锁定，即锁定目标，即便后者逃出搜寻单位之内，龙喜也能够找到。当然，这个锁定也是有范围的，搜寻的2倍距离，也就是200米。即便红毛猕猴的速度再快，想要拉下赵牧200米，也不是那么容易的。将目标锁定后，赵牧口中默念咒语，快速施展之前所学的御兽术迅速。迅速！赵牧施展迅速，一道能量光波向后方掠去，击中一只猕猴。叮！驯兽失败，技能熟练度加10。好在迅速技能只有2秒冷却时间，并不长。赵牧又是一个技能丢了出去。叮！
驯兽失败，技能熟练度加10。赵牧接着丢技能，丁，驯兽失败，技能熟练度加10。丁，驯兽成功，技能熟练度加20。被驯术成功驯化的山猕猴，在赵牧的指令下扑向了旁边的猴子，将其拦截了下来。赵牧刚学成驯术，等级不过才1级，成功率也很低。现在随着赵牧这样不断的释放技能，熟练度不断增加，驯术的等级也来到了2级，成功率比之前大大增加了许多。之前8次成功1次，现在差不多5次成功1次。赵牧一次次施展驯术，后方追逐的猴群一只只减少，而同样驯术的技能熟练度也在不断增加。这一次的追逐倒是成了他提升技能等级的机会。当赵牧的驯术达到3级的时候，身后的猕猴群早已溃散而去。见到如此，赵牧心中窃喜，因为目标锁定，他向着前方一种红猴甩出一个驯术。随着驯术等级提升，驯术所施展的范围也在扩展，红猕猴正好在施法距离之中。丁，驯兽失败，技能熟练度加10。木佑接连甩出10个，无疑都是失败了。显然这个驯术的成功率不光是由其等级决定，也是与该目标有关。那红猴毕竟是一种，可不是那么容易好驯化的。不过即便如此，那猴子也受到了影响，速度减慢了许多。受到驯术的影响，猴子吱叫了一声，调转方向，来到一处山涧，一头钻进一处瀑布里。若非赵牧有龙喜探寻功能，他还真能把红猴子跟丢了。在这湍急的瀑布后面，竟然隐藏着一处山洞。赵牧3人紧随其后，进入山洞中，顿时被眼前的景象惊呆了。眼前的山洞竟是摆放着各种金银珠宝。信息上说，这红毛猕猴喜欢偷东西，看来这里是他的小金库啊，把好东西都藏这里去了。赵牧目光扫寻着山洞，最终在一处角落之中找到了红毛猴子，后者躲藏在一处雕像后面。臭猴子，把我的戒指跟玉佩还给我。赵牧看向后者冷笑道，这猴子已经无路可逃走，随即甩出绳索，在驯术的压制下，后者行动迟缓，逃无可逃，被赵牧绳索捆绑住，然后用力拉了过来。红毛猕猴叫了一声，不过看其神情并不像是害怕，反而流露出一丝狡猾之意。在赵牧拉拽的过程中，猕猴手触碰了蛇形雕像，光芒闪过，紧接着山洞摇晃，落石滚滚，雕像光芒更盛。突然间，一道猛兽嘶叫紧随而来。这难道是异兽图腾？这猴子触碰了石像封印，将异兽召唤出来了。赵牧惊呼道，在这世界中潜藏着一种图腾雕像，这种图腾雕像年代久远，里面封印着实力强劲的异兽，甚至是上古异种。吼！震耳嘶吼传出，一只狰狞的蛇头便是在众人的目光中自光柱之中缓缓出现。巨大蛇头很快占据半个山洞，慢慢的粗壮的身子相继冒出，巨蟒庞大的身躯最终将半个山头生生顶开。赵牧3人灯下黑，在巨蟒庞大身躯保护下，避免了被落石砸中。不过却是可惜了周围红毛猕猴收藏的宝物了，尽数掉入水中，被绳索捆绑的猕猴心疼的嗷嗷乱叫。赵牧3人身影急速后退，撤到岸边，他这才看清楚那巨蟒的模样。那是一头巨大的蟒蛇，通体碧色，长满鳞片，一对红色的蛇瞳正死死盯着赵牧。咦，这是碧水蟒？赵牧望着眼前那头巨蟒，轻疑道，怎么有些不一样？在那尖尖的头颅两侧有着突出的小包，像是犄角。除此之外，在其后背以及尾部也都发生了变化，长出了尾鳍。这跟他印象中的碧水蟒有些不太一样，这是发生了交化。赵牧很快发现了不对劲，惊叹道，这碧水蟒体看来是得了某种机缘，所以才会发生交化。啧，这种变化可是十分罕见。人类的修炼依靠天赋，而妖兽的修炼靠的便是血脉，血脉的强弱决定了他们的最终成就。当然这也不绝对，在妖兽中就有礼跃龙门、飞升蜕变之说，妖兽可以经过某种机缘来进行蜕变，来重置自身血脉，获得更高的修炼天赋。早来世界初始之时，一些远古凶兽自天地孕育而生，可称之为始祖。这些妖兽的血脉最为纯正，不过随着时间发展，子嗣繁衍，他们后代继承的血脉越来越稀薄，远古凶兽之威也不复存在。比如面前的碧水蟒，体内蛟龙的血脉得到激发，所以才会显现蛟相。而且看他样子，蜕变快要完成了。第51章折磨。碧水蟒变异 BOSS 等级：攻击、防御、生命、战力、技能。简介：被封印在石像中凶兽，等待幸运人将其释放，但不知是有幸还是不幸。赵牧看着面前的巨蟒信息，脸色都是沉重了起来。碧水蟒一种 BOSS， 除了名字外，其他信息全是问号，用脚趾头寻思都知道，这个碧水蟒肯定强的一匹，无论是等级或者是战力，都不是赵牧所能匹敌的。信息探查数探查对象上限是不超过使用者20级，眼下这只碧水蟒等级至少40级以上。以往碧水蟒也都只是30级左右的精英怪，
但这个碧水蟒不同，后者可是碧水蟒中的一种 BOSS， 实力强劲，赵牧必须小心应对。撤！赵牧没有犹豫，快速将红猴子手中戒指跟玉佩抢到手，转身逃走。这样的图腾异兽虽然强大，但是也有弱点，后者有活动范围限制，只能待在图腾周围数百米的距离。当下赵牧要做的就是离开碧水蟒的活动范围。自己的领地进了异类，碧水蟒怎么轻易放过赵牧等人？更何况他被封印了不知道多少年头，刚出来就有送上门的外卖，他怎能错过？好！见到赵牧等逃走，碧水蟒扭动着庞大身躯追了上去。别看碧水蟒身形庞大，但是它的移动速度却可不慢。虽然赵牧在装备了赤焰戒指后速度提升，可韩信、许褚二人等级低，又没有好的装备，速度自然比不上碧水蟒。主公，救我！许褚大喊道，后者整个人都快吓傻了。别看他叫虎吃，吓唬人可还行，面对这样的巨蟒，谁人不害怕？眼看就要被碧水蟒一口吞下的时候，一道乳白色的光芒从天而降，让他后者的动作微微停滞了片刻。分开跑！借此时机，赵牧大声喝道。赵牧的迅速已经来到了3级，可即便如此，就连对付那红毛猕猴都不管用，更何况是对付碧水蟒了。迅速的作用暂时让的碧水蟒的动作变得迟缓，仅有1-2秒的时间，但这1-2秒的间隙却足够了。借着这个空档，韩信、许褚二人分开逃离。那巨蟒再怎么厉害，也只能去追一个人。很显然，碧水蟒将目标转向了前方青年，一对碧色蛇瞳紧紧盯着不远处的赵牧，嘶吼声追了上去。赵牧吃了口自己带的食物，恢复了体力与饥饿，速度也变得飞快，脚下生风，不断在林中闪躲跳跃，向前方飞奔。他的移动速度达到了820多，是常人的8倍。单论速度而言，碧水蟒根本追不上他。不到半分钟的时间，赵牧便跑到了图腾范围之外。那原本紧追不舍的碧水蟒，在距离他仅有数十米不到的距离之内骤然停了下来，好似有种神秘力量一般在拉扯着碧水蟒，让他不敢前进分毫，只能眼睁睁看着赵牧在自己面前溜走。可是让碧水蟒没有想到的是，原本要以为会逃离的人类赵牧，竟然掉过头来，拈弓搭箭向自己射杀而来。690，一支箭矢正中蛇颅，淡黄色的伤害缓慢飘过。这一箭虽然伤害性不高，但侮辱性极强。好！碧水蟒当即是双目赤红，嘶声咆哮。这一箭成功激怒了碧水蟒，但却又无可奈何。他想要扑杀过去，狠狠地撕咬赵牧，将其生吞，但是他不能越过那无形的界限，不能脱离图腾的范围。碧水蟒可是又气又恨，只能咆哮嘶吼。可赵牧不管你这那的，继续拈弓搭箭射向巨蟒的腹部。260，这一次的伤害要比上一次小许多，很明显，碧水蟒的弱点你在头颅。紧接着在5秒钟之后，一个血红的数字飘出，8480，这是赤火护腕的被动效果。赤火，赤火攻击附带灼烧效果，对目标每5秒造成生命上限 1% 的伤害。1%的伤害是8480，不难判断，眼下这碧水蟒的生命血条在84左右。84万的血条，这可不是一个小数目了。若是以之前赵牧一下300-400的伤害，这还不知道要射杀多久呢，而且还是在后者不乱动的情况下。这一边的碧水蟒，赵牧也是第一次见，一些信息还有待考证。不过见到碧水蟒的弱点之后，赵牧也没再犹豫，继续拈弓搭箭向碧水蟒射杀，一道道箭矢射向他的头颅。有了赤火的灼烧效果，极大弥补了赵牧的伤害不足，外加上碧水蟒不可以离开图腾雕像范围，赵牧便可以保持安全距离，在雕像范围之外悠然攻击。只要时间做，赵牧可以不费吹灰之力，便能够将眼前异兽活活玩死。碧水蟒是异兽，不是木桩子任由赵牧射杀，虽然它咬不到赵牧，但却可以躲闪，亦或者是转过头颅，让腹部或后背鳞片来抵挡伤害。哼，躲得了吗？剑雨！赵牧冷哼一声，拉弓如满月，碎金弓都像是燃烧了起来。在施展赤焰诀后，赵牧的攻击力增加了 10%。一道粗壮的火箭箭矢飞向上空，随即轰然炸裂，宛如无数火星雨陨落而下，狠狠倾泻在巨蟒的身上。512、159、8396。好！他虽能抵挡到赵牧的箭矢，却是抵挡不了箭上的炽热火毒，灼烧疼痛让碧水蟒仰天怒吼。下一秒了，赵牧仿佛听到了耳边的溪流声，他猛然进行，是碧水蟒在释放技能。碧水蟒鳞片震动，只见得周围空气都是升腾起无数水珠子，最终融为一体，形成7、8个水球，萦绕在碧水蟒身旁。在碧水蟒的一声嘶吼下，水球接连向着赵牧径直飞袭而去。虽然碧水蟒不能逃离范围，不能物理攻击，但是却可以施展技能进行远距离攻击。望着攻击而来的水球，赵牧脚下生风，几个翻身跳跃将其躲闪过去。一击不成，再来一击。碧水蟒继续释放技能，
远程攻击赵牧，不过碧水蟒的技能效果，赵牧了然如凶，外加上他速度极快，尽数都被他躲闪过去，并且在这过程中，赵牧不断放箭攻击碧水蟒，灼烧的效果需要战斗时才生效。照着推算下去，只需要坚持100秒时间，赵牧便可以击杀碧水蟒，甚至说是任何 BOSS， 只要赵牧与之交战能够坚持100秒，他便可以将其活活耗死。但也只是那些等级低、战力低的怪可以，若是战力高等级的怪，赵牧根本不是他们的一招之敌，连1秒都支撑不了，又怎么支撑100秒呢？当然，除了眼下这钻了空子，利用规则的 bug 无赖打法之外，就这样过了50多秒，碧水蟒已经被赵牧折磨的剩下1/3的血，然而他却未伤到赵牧分毫。这个时候，碧水蟒萌生了退意，不愿再与赵牧交战，转身逃离此地。可赵牧怎能让快煮熟了鸭子飞走，便紧追不舍，继续保持攻击。当然，为了防止碧水蟒反击耍诈，赵牧始终保持着距离，发动攻势。而当碧水蟒的仇恨又被吸引过来的时候，赵牧便转身逃走，来到范围圈外攻击。在碧水蟒逃走的时候，赵牧又进去攻击，这般僵直拉扯在100秒的时候停了下来。随着一声浓浓的不甘嘶吼，碧水蟒轰然倒地，生命清零。碧水蟒被赵牧活活折磨而死。丁，恭喜您成功击杀一种 BOSS 碧水蟒。第52章大收获。丁，恭喜你击杀异兽图腾召唤兽碧水蟒变异 BOSS。丁，恭喜您获得经验205万，金钱3000金。随着耳边系统声音传来，一道亮光自赵牧头顶升起，丰厚的经验直接是让赵牧的等级直接来到了26级。丁，韩信获得经验205万，韩信等级提升至25级。丁，许褚获得经验205万，许褚等级提升至25级。赵牧将碧水蟒击杀，韩信、许褚也分到了经验，等级也直窜25级。主攻神武，竟然能够将这巨蟒击杀，属下真是佩服。许褚见到碧水蟒惨死赵牧手中，当即是对赵牧心生敬佩。少废话，赶紧清理尸体，看看有没有掉好东西。赵牧无奈笑骂道：好嘞。许褚咧嘴笑道。随即二人开始搜刮着巨兽尸体，将升级的欢喜快速收起。赵牧目光紧盯着面前不远处的巨蟒尸体，搜寻着其他掉落物。不过碧水蟒身躯庞大，在其庞大的身体下面隐隐约约闪烁着掉落物品的光芒。东西被压在巨蟒身躯下面，赵牧迈步来到碧水蟒尸体旁边，开始处理着尸体。丁，搜寻成功，获得兽皮 X5， 搜寻熟练度+5。丁，搜寻成功，获得灵兽皮 X2， 搜寻熟练度+5。丁，搜寻成功，获得灵蛇胆 X1， 搜寻熟练度+5。丁，搜寻成功，获得灵兽魂魄 X1， 搜寻熟练度+5。搜寻了差不多3-4分钟，赵牧从碧水蟒上搜到了各种异兽材料，不过他的注意力并不在这里，简单看了眼，赵牧目光随后紧盯着地面上发光的包裹。在赵牧搜寻完之后，地上的巨蟒尸体也随之消失，下面露出了4个包裹。这4个包裹分别2紫色、1粉色、1金色。恭喜您获得稀有装备碧空铠甲，恭喜您获得英雄经验单礼盒小，恭喜您获得史诗装备水令蛇靴，恭喜你获得传说军团令。赵牧手掌一挥，将地上的包裹快速收起，4道提示消息闪过，赵牧随即打开背包查看起来。碧空铠甲，品质稀有，基础属性生命3600，防御115，增幅属性生命加2000，生命上限增加10%，伤害减免正5%。特技碧空守护，当生命低于50%时，获得一个生命30%的护盾，持续10秒钟，在此期间受到伤害减免时。战力5170。简介：据说是某处海岛遗迹中的铠甲，能够增加对水的亲切感，能够在关键时刻保护穿戴者的安全。灵蛇靴，品质史诗，基础属性生命8700，防御208，增幅属性生命加6300，生命上限增加25%，减速抗性正5%，移动速度正20%。特技灵蛇遁术，短时间内提高100%的移动速度，并且免疫任何控制。碧水腿法，近身格斗体术，对敌方进行腿法攻击。战力9150。简介：据传用灵蛇类的皮制成，穿戴之后速度极快，灾难始终慢你一步。都是2件好装备。赵牧见到这2件装备的属性，脸上露出惊喜之色，当即没有犹豫，快速将其穿上。只见得赵牧的血量从2-3千直接来到了3万之多，防御也是来到了700。丁，开启英雄经验单小，成功，获得20枚英雄经验单。除了这2件装备之外，还有一个英雄经验单礼盒，赵牧将其打开，得到了20颗经验单。
因为培育英雄的等级最高不可超过主人等级5级，韩信、许褚在之前击杀碧水蟒而分摊经验得到了庞大经验，升到了24级。到了他们这个等级，小经验丹的效果就不那么显著，若是再用在这俩人上面，反而有些浪费。赵牧便想留着给冯异他们使用，然后赵牧便将目光转向最后一件物品，一本金色的书籍，传说书籍。在短暂的沉默之后，赵牧突然失声，捧起盒中书籍，心情激动，两眼放光，仔细端详。这金色的书籍是提升人物领主属性的极其稀有的材料，十分珍贵。赵牧有些迫不及待，想要打开看，这是一本什么书？丁，恭喜您获得传说书籍《孙子兵法》。书籍名称《孙膑兵法》。简介：兵家盛典，春秋孙武传世著作。作用：可赠与英雄人物，也可领主使用。使用之后，大幅度提升其统帅，小幅度提升谋略、武力。竟然是兵法书籍！赵牧看着自己手中的书籍，瞬间浮现喜色。兵法书籍正如其信息上说的一样，使用之后可以提升领主统帅、武力、谋略，着实有些逆天。赵牧的战力数倒是可以通过升级装备来提升，而统帅、谋略、政治等领主资质想要提升，可绝非易事。除了特殊任务、颁布政令决策之外，还有便是专门提升领主属性资质的材料。而这种材料比起培育英雄的材料更加难搞，也因此人物的领主属性资质也就更加难以提高。而人物的领主属性资质也往往决定了一个领主的政令决策，也同时决定了其领地的未来发展走向。在上一世，有些领主因为领主资质低下，发展受到限制，以至于领地发展之后被人攻占，甚至会被手下人叛乱，也不在少数。赵牧咧嘴一笑，眼下就有一本传说书籍就在自己面前。这样的书籍根本有物无事，其珍贵程度难以言语，若赵牧放出声音去，肯定会引起众人的疯狂。当然，这么好的东西，赵牧自然不会拿出去炫耀，亦或是拍卖，自然是自己使用。是否使用传说书籍《孙子兵法》？使用。赵牧肯定道。随即一道亮光自书籍中发出，书籍缓缓摊开，各个竹简分散开来，形成一道道光束，最际光滑，宛如蝌蚪一般，一条条钻进了赵牧的大脑中。使用成功，恭喜您，统帅加10，武力加5，谋略加5。随着声音落下，书籍也在此刻消散殆尽，赵牧的领主属性也得到了提升。不愧是传说书籍，统帅一次加了10点，这让赵牧暗暗惊叹。寻常普通的也不过1-2点的数值，毕竟领主属性太难获得了。赵牧摇了摇头，收起了思绪。玉佩找到后，赵牧也该回去交任务了，便去找了王二狗。手掌一翻，赵牧便将2本书收入囊中。第53章拍卖场。找到王二狗确认玉佩后，赵牧便直接去了王员外家，将玉佩交给王员外。没错，就是这枚玉佩，多谢小友了。见到那枚丢失的玉佩，王员外分外高兴。丁，恭喜您完成任务，王员外的委托。丁，恭喜您获得角色经验30万，英雄经验丹中 X10，金钱10金币，装备礼盒稀有。丁，恭喜您获得个人名望1000。得到任务奖励，赵牧立马看向背包中的装备礼盒，是否开启礼盒？是。礼盒开启中。恭喜您获得稀有装备赤金头盔、猎金头盔，品质稀有。基础属性：生命3100，防御120，增幅属性：生命加2300，生命上限增加10%。特技：猎魂术，增加韧性，提高控制抗性5%。战力4356。简介：特殊材料打造的头盔，戴上之后有助于提神醒脑。给了一件稀有头盔，属性还算不错，也正好缺一件好头盔，而且这件头盔有抵抗被动。随后赵牧取下兽骨头盔，穿上了猎金头盔，手掌一挥，赵牧目光看向自己的属性面板。人物：赵牧，等级26级，官爵身份：神木村村长，名望4500，统帅22，政治15，谋略21，魅力11，幸运1。基础属性：生命35610，攻击2120，穿甲852，防御836，暴击185，力量471，敏捷382，灵力22，攻击速度737，移动速度822，伤害减免5%，韧性抵抗5%，战力40951。看到自己的属性面板，赵牧不觉欣喜一笑。到目前为止，赵牧身上总共有1件传说、2件史诗、3件稀有，其余项链、披风、护腿都还是精美的。可就算这样，赵牧的战力也是来到了4万多战力。
除了装备之位，最重要的还是赵牧的领主属性。在使用了传说书籍《孙子兵法》后，他的统帅到了22，谋略也加了10点，来到了21，而其武力也分配给了力量、敏捷等基础属性，加成十分可观。忙了一下午任务，天快黑了，算算时间差不多，交易所的拍卖会就要开始了。之前击杀了碧水蟒，赵牧也得到了3000金币，正好他就不用去动领地资金，这些钱财足够他在拍卖行霍霍了。赵牧，你干嘛去了？拍卖会快开始了。正当何时，唐婉来了消息，我这就来，你跟邱泽在拍卖会场门口等我。说完，赵牧便向拍卖场走去。到了夜晚，兖江城灯火通明，各种叫卖声不断，人流涌动，感觉比白天人还多。这也主要是因为1周1次的拍卖会就要开始了。交易场的拍卖会是由兖江城的商会兖江商会举办的，这兖江商会毋庸置疑，自然也是属于兖江城城主府的。赵牧，我们在这里。在拥挤的人群中，赵牧大老远便听到了唐婉的呼唤。赵牧感叹，这么多人他都能找到自己。来到门口与唐婉、邱泽回合后，3人便随着人群进入了拍卖场。听说这次拍卖场有不少好东西呢。我也听说了，据说有丹药装备，甚至还有领地令呢。是吗？要是能够拍下领地令，我也能当领主了。我怀疑你在想屁吃，而且还有充足的证据。那东西是你能拍下的吗？就算把你卖了，也不够人家2楼酒水钱的呢。嗨，开个玩笑，别当真。别说了，来人了，拍卖会快开始了。原本吵闹的大厅在高台上一个人影的到来而变得安静了下来。那是一道曼妙人影，婀娜身姿，被一身火红旗袍紧紧包裹着，看得台下众人热血沸腾。感谢诸位光临我拍卖场，妾身柳烟代表兖江商会，感谢诸位的到来。此人便是拍卖场的拍卖师柳烟儿。场下爆发雷鸣般的尖叫与掌声。接下来是拍卖的第一件拍品。在柳烟的话音下，一名侍女端着盒子走了上来，便开始了第一件的拍卖。一般拍卖行拍品第一件都是些开胃小菜，珍惜程度逐步增加，到最后的都是硬货压轴。这些热场子的东西，赵牧也丝毫提不起兴趣，亦或是对他根本无用。前面的几次拍卖也全当看热闹了。等到第4件拍卖品，倒是吸引了赵牧的注意。这是我们的第4件拍卖品，玄金手套。柳烟讲解道，此手套是由天外玄金制成，砍木采集亦或是搜寻的时候，有几率最多得到5倍物资与熟练度。对于旁人来说，这玄金手套可毫无用处，但对于生活商人来说却是难得的宝贝。这是它的属性，诸位请过目。柳烟随后道，物品名称：玄金手套，品阶：稀有。简介：戴上此手套，砍木采集、采矿搜寻，可获得2倍至5倍的物资与熟练度，是生活玩家的至宝。我靠，2倍到5倍的物资，真 TM 香啊！是啊，这采集装备也太逆天了吧！就算我没那命，做不了战斗玩家，做生活玩家赚钱也不错呀。台下众多玩家议论道，然而他们的美好遐想瞬间被柳烟泼了冷水。玄金手套起拍价200金币。柳烟望着台下众人，笑眯眯道：200金币，这对常人来说根本不可能拍得到的。这才进入游戏1周时间，他们能够得到10来金币就很不错了，更别提200金币，这对他们来说可是天文数字。众多玩家只能失落哀叹一声，等着别人加价将其拍走。200金币相对于物品的价值来说已经很便宜了，但毕竟偏门而且价格昂贵，一时间无人拍卖。250金。寂静了片刻，突然有人道：300金。众人还未循声望去，赵牧便直接出了价格。不用猜就知道，那出价之人不可能是玩家，很有可能是 NPC。 虽说是 NPC， 但他们也有血有肉，跟普通人没啥区别。或许对于玩家来说，那些本土人就是 NPC， 但从 NPC 角度来看，玩家们也可能会是外来人呢。那人顿了片刻后，突然没了声响，不再加价了，一道道目光向着赵牧投望而来。500金币。然而就当赵牧以及众人就以为这件物品快拍卖成功的时候，突然一道声音半路拦截出来。听这声音像是从2楼出来的。拍卖场大厅除了一层大会场之外，还有2楼小包间，这些是专门为达官贵人所准备的。赵牧眉头蹙了蹙，循声望去，便是看到在2楼一处隔间，2名青年男子正笑眯眯地看着自己。正巧的是，这2人赵牧还认识。梁荣。第54章摆了一手。梁荣。赵牧抬头看向2层的贵宾室，便是在护栏后面看到了一张熟悉的面孔，而在此人便是与赵牧有过节的梁荣。后者正笑眯眯地看着赵牧，而在梁荣身旁，除了之前见到过的羚羊之外，还有一位陌生的蓝衣男子。在与赵牧对视一眼之后，梁荣便收回目光，随即低声对身旁的蓝衣男子说了几句：“哥哥，楼上梁公子出500金币，诸位还有没有更高的？”台上柳烟咯咯一笑，随即开口道：“600金币。”赵牧收回目光，淡淡道：“显然
这个梁荣是故意来找自己麻烦的，但是那又如何？赵牧看上的东西就一定要得到。想要这手套，可没这么容易。梁荣看向赵牧，冷笑一声，道：“700、800。”赵牧紧跟着加价：“900、1000。”哗！顿时整个拍卖场热闹起来。看这架势，两个人是对上了。这两人是谁啊？都是有钱人。2楼的那位可是盐湖城城主的儿子梁荣，原来是一城之主的儿子，难怪这么有钱。那另一个呢？另一个就不知道了。拍卖场众人私下交谈着，无不以看戏的姿态，期待着二人互相争锋加价。哇，那人是谁？竟然敢跟梁荣抢东西？他不知道后者的身份吗？谁知道呢？估计来头也不小吧，不然也不可能有钱来拍卖。你们错了，梁荣并非真正想要拍卖下来那东西。盐湖城虽然比不上兖江城，但是作为少城主的梁荣要什么没有，还稀罕这玩意？你的意思是？嘿嘿，看下去就知道了。而在众人私语交谈之际，二人已经将价格超到了1800金币。2000。梁荣摇了摇头，直接将价格抬到了2000，眸子冷盯着下方赵牧，心中冷道：赵牧，你想要这玄金手套，今天非得让你破层皮不可。哇，2000金币，这已经远远超出了这个手套原有的价值了。不愧是盐湖城少城主，果然有钱人就是任性。听到这个价格，众人皆是发出一声惊叹。台上的柳烟白皙的脸蛋上此刻流露出妩媚的笑容。他可不管这两人是啥关系，有啥仇怨，只要拍品卖出的价格越高，柳烟自然也就越开心。然而就当众人期待赵牧继续加价的时候，赵牧却是出乎意料的放弃了。给你了。赵牧嘴角挑了挑，邪笑道。赵牧的话顿时让在场拍卖行诡异的安静了下来。一群人还在等着赵牧加价呢，后者竟然不加了。啊，这一道道目光突然看向2楼的梁荣，后者也是愣了愣，旋即脸色顿时难看了起来。梁荣看出赵牧想要此物，本就意要抬物价，让赵牧没有那么容易获得。他本想等赵牧加价后他就放弃了，可谁知道后者摆了他一手。虽然这2000金币对他来说不算什么，但这花2000金币买了一个没用的东西，而且还被人摆了一道，这让他很不舒服。梁荣的脸色当即是阴沉了下来。哈哈，梁荣你也有今天呢。2楼不远处，领域一个厢房里传来了一阵刺耳的嘲笑声。一名壮硕男子肆无忌惮笑道：能在2楼厢房，而且敢跟梁荣这般开玩笑，其背后势力肯定不比后者差。梁荣脸色十分难看，冷眼看了看前方壮硕男子，又看了看下方丝毫未有搭理他的赵牧，当即冷哼一声，退回了垂帘。2000金币，还有更高的吗？柳烟笑眯眯望着前方众人，道：2000金币一次，2000金币2次，2000金币第3次，成交。随着小木锤的落下，赤金手套被梁荣以2000金币的价格拍去。拍完之后，柳烟继续介绍着随后的拍卖品，后面是几件稀有装备，除此之外还有装备图纸以及城防建筑图纸。这些装备对于目前的赵牧以及神木村来说都极为有用。那几件装备虽然有赵牧重复的部位，对他来说可能无用，但赵牧可以拍了给韩信、许褚等武将穿戴。赵牧不光只提高自己的实力，作为领主也要提高他们实力。或许是有了之前的前车之鉴，在赵牧拍卖加价的时候，梁荣出奇的没有来捣乱，也没有几个人再去跟，或者这些东西在那些大人物眼里根本不算什么，亦或者他们也怕赵牧再去这样搞他们。到最后这些物品赵牧都是以着便宜的低价拍卖到手，这对赵牧来说自然开心，但是对柳烟来说却是眉头蹙了蹙，拍不出高价，这可直接影响到一名拍卖师的业绩啊，但他也无可奈何。接下来的拍卖物品便是领地令。柳烟拿着手中的令牌讲解道：领地令的价值，我想诸位不用让我解释了吧，起拍价1000金币。领地令就是建村令，1000金币的价格，不得不说价格高了些，可即便如此，也有不少人出价，疯狂争抢，看那架势是要将其拍卖到手一般。对于建村令，赵牧自然是没有兴趣，静静看着众人加价。原来建村令这么贵，早知道我就卖了这，还能换取一大笔钱。看到疯涨的价格，唐婉小脸发愣，不由得感叹道。见到赵牧投来异样的眼神，唐婉随后笑道：开玩笑的了，得到建村令后便可以建村立业，成为一方领主，其所带来的价值可远远不是1000金币所能相提并论的。建村令虽然争抢的火热，但也只是下方会场众人，对于那些2楼的人来说，他们身后势力早已经建立成业，自然也不稀罕这东西。最终建村令被一名老者以4000金币的高价拍得，虽然老头看上去半脚步入黄土，但是看后者拍卖成功高兴的样子，用大半辈子积攒的积蓄，终于是圆了自己的一个领主梦。诸位，接下来便是我们最后的一件拍品。一名侍女端着遮盖红布的玉盘走上台来，柳烟将红布掀开，
顿时一股冰冷气息袭来，这便是妖兽冰魔狼的原胎。第55章，给你了。妖兽冰魔狼蛋。听到台上柳烟的话，整个拍卖场顿时爆发出一阵惊哗之声。冰魔狼那可是50级的妖兽，属于冰属性妖兽，擅长大范围冰系技能，实力强悍。若是能够得到其蛋，将其培养起来，那无疑是一股强大的力量。当然，相比赵牧的赤炎雀，冰魔狼是差了点，因此赵牧也不会花大价钱去拍卖。哇，竟然是冰魔狼蛋，这可是个好东西。没错，冰魔狼可是不错的血脉宠，能够提高不少战力，比起寻常异兽蛋要强许多。那是肯定，必定是妖兽级别的宠物。听着下方交谈声音，柳烟咯咯一笑，随即道：冰魔狼最高可成长至60级，冰系妖兽，它的原胎起拍价2000金币。诸位，加价吧。2000金币。听到这起拍价格，众人脸上无不露出了惊叹与无奈的病情。这般价位已经不是他们这些散人小势力所能够承受的了。就连赵牧也是不由得暗暗啧舌，这价格已经比得上他拍卖的赤金手套了，而且这是起拍价。2000价格对于普通人来说可能是天文数字，但是对于那些城池大势力来说不过牛毛。2100，已经有人开始出价了，毋庸置疑肯定是2楼上的人。2500，2楼又有人出价。3000，出价的是一名女子，声音莞尔颇为动听。哈哈，雨柔妹妹，你也对那冰魔狼的蛋感兴趣啊？说话的之人正是之前那名壮硕男子。妹妹对着原胎很是喜欢，炎华兄可否让给妹妹？徐雨柔轻声一笑，流露出妩媚动人的笑颜。那可不行，这冰魔狼我可是期盼好久了呢。炎华摆了摆手，并不在意后者的嗜好，随后道：3500。你，哼！听到后者出价，徐雨柔俏脸一变，冷哼了一声，对其狠狠翻了个白眼。3500，还有没有更高的？这冰魔狼所带来的价值可远不止这些哦。柳烟引诱道：4000金币。一名黄衣男子加价道：4500。炎华毫不示弱道：5000。这个时候，沉寂了许久的梁荣终于是开口了：梁荣，你对这冰魔狼也感兴趣？我记得你们盐湖城好像有个烽火虎吧？炎华眉头渐渐一沉，这种级别的妖兽，谁会嫌少呢？梁荣嘿笑道：他此次来拍卖会，便是为了这冰魔狼原胎。6000。炎华随后道：7000。梁荣轻笑道：花！整个会场在此喧哗了起来。7000金币，看这架势，梁荣势在必得呀。梁荣，炎华咬牙道，他的脸色也在此刻也变得看了起来。少主，切莫冲动。梁荣身后的一名老者急忙道，生怕他冒失再去加了价。虽说炎华身后的势力不比梁荣差，但是他却没有梁荣有钱啊。这拍卖行拍卖东西，看的还是谁钱多。见到梁荣这样跟他叫价，炎华知道这冰魔狼蛋算是没他的份了，心中暗叹了口气，虽有不甘，但也只好坐下。不远处，徐雨柔一副看戏冷嘲的表情望着炎华。7000金币，还有没有更高的？若是没有，那这冰魔狼可就便宜梁公子喽。台上柳烟媚笑道：7000金币，这对那些普通人来说已经是天文数字了，根本拍卖不起，比起那剑村令都要差点高出2倍。更何况看这架势，梁荣是要定了，谁还会为了得不到的东西而去得罪梁荣呢？7500。就当众人以为这场拍卖就要结束的时候，突然一道声音缓缓传来，也顿时让得整个热闹喧哗的会场变得安静下来。诧异的是，这道声音不是来自2楼，而是来自下方大厅的一处角落。众人循声望去，当他们见到出价的人，脸色瞬间精彩了起来。那出价之人正是赵牧。之前拍卖赤金手套的时候，大家都心知肚明，那梁荣故意要搞后者，虽说被后者摆了一道，那点钱对梁荣来说也不算什么，但无疑这2人已结下了梁子。而现在梁荣有看上的东西拍卖的时候，后者却出来捣乱了。一道道看戏的目光再度聚焦到2人身上。赵牧，你……见到赵牧出价，身旁的唐婉儿也是愣了愣，他没想到赵牧会出价，这可是7000多金币啊。而那邱泽只是张着大嘴，一脸愕然，他还在为几百银两而辛苦奔波，为了赚取几十金币。而彻夜难眠的时候，大佬们早已经开始挥金如土，数千金币根本不在话下。赵牧没说什么，只是对2人淡淡一笑。钱的事情倒不用担心，7000金币现在赵牧身上虽然没有，但是他可以用龙喜调用神木村的资产。之前荡平了神木村以及唐渊村周边的匪徒强盗，神木村领地的资金可是多得吓人。8000。梁荣神情看不出变化。10000。赵牧也不500、1000的加，直接喊到了10000。哗！顿时整个拍卖场都是哗然起来，响起阵阵惊呼。这一次，梁荣的脸色终于是渐渐阴沉了起来。梁兄，此人是谁？梁荣身旁的男子看着下方赵牧好奇问道。叫什么赵牧？
之前在悦来客栈见过面，有过节。梁荣冷声道：“哦，此人到底什么来历？竟然敢得罪梁兄，这么不给你面子？”男子诧异道：“据说是个小村长，受到城主的邀请来兖江城，有城主邀请信。”梁荣道：“原来是城主的客人。”男子眉头轻蹙道：“这里毕竟是兖江城，他们也不敢做出什么出格的事情。按照以前得罪梁荣的人，早已经横尸遍野了。城主客人又如何？也不过是山村野夫，土包子一个，敢跟我斗，我能玩死你！”梁荣脸皮抽了抽，有些扭曲，露出一抹阴狠，道：“13000，13001，14000，141，14500，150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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00
15100。梁荣不断提高价格，赵牧紧随其后出价，而且无论后者出多少，赵牧总是比后者多出1000。很明显，赵牧此举纯粹恶心梁荣。之前你不是顶我的东西吗？这次我也顶你的东西。赵牧心中冷笑。整个会场都安静下来，没人出声，只有这二人不断加价的声音。25000、25100、27000、27001、3万。梁荣咬牙道。全场哗然。31000。赵牧继续加价，他知道梁荣是打定主意要的，而且经过他这样刺激，后者明显已经上头了。赵牧，你别光加价，你可知道喊空价的下场？你有这些钱吗？梁荣质声道。他知道赵牧故意在搞自己，这让他十分难受。一个1层大厅的位置，敢跟2楼 VIP 包间的人喊价，这不得不让人探究起来，赵牧是真有钱，还是故意捣乱的？若是喊了空价，那可是扰了拍卖场的秩序，拍卖场可不会放过他的。这就不劳你费心了，如果你不要的话，那就请柳烟小姐落锤吧。赵牧淡淡一笑，看向台上的柳烟。31000次，31000次。柳烟心领神会，掩嘴一笑，随即喊道：4万。梁荣大声喊道，他目光看向赵牧，眼睛里都能冒出火来。早来离开盐湖城的时候，他就信誓旦旦定要拍下冰魔狼蛋，无论是谁都不能阻止。冰魔狼蛋顶多1万左右金币，4万的价格已经是4倍的价格了。然而接下来赵牧的一句话，让得在场众人都是愣了下来。赵牧摇了摇头，缓缓道：给你了。第56章剿匪任务，冰魔狼蛋给你了。赵牧淡淡道，便没再加价。此时整个会场在此刻都是诡异的安静下来，赵牧的声音缓缓回荡在整个会场。一个1万左右价格的冰魔狼蛋，硬生生被赵牧抬到了4万。梁荣此刻气得吐血的心都有，若不是此刻他隐忍着，恐怕现在早就破口大骂了。在场的众人也都明白，之前梁荣拍了赵牧的赤金手套，现在赵牧抬价冰魔狼蛋，也算是找回场子了。赵牧能够这般魄力，虽然不知道他背后有什么势力，但是任谁都知道，得罪了梁荣可没有好果子吃。在好奇赵牧身份的同时，也对赵牧开始同情起来。盐湖城虽然比起兖江城弱势了些，但也不是好惹的主。况且此次梁荣拍卖冰魔狼蛋，肯定是他父亲盐湖城城主授意，如今以高出原价4倍的价格拍下，盐湖城城主肯定不会这么善罢甘休。哈哈，梁荣恭喜你啊，以4万价格拍下冰魔狼蛋，哈哈哈。严华拱手抱拳，冷笑道，笑声中带着浓浓的讽刺。梁荣面色十分阴沉，他没有理会后者，眸子紧盯着赵牧，却对柳烟道：既然如此，宣布结果吧。冰魔狼蛋4万金币，成交，让我们恭喜梁公子了。对于后者这般状态，柳烟不以为意，悦耳的声音再度传来，全场爆发一阵掌声。若不再给他鼓掌提神，恐怕梁荣得气昏了过去。这个梁荣活该，让他之前这么蛮横，看他还神气什么。唐婉儿冷哼一声道：牧哥，你是这个。一旁的邱泽给赵牧竖了个大拇指，随后低声道：爽是爽了，但是那梁荣我怕会报复咱们。放心，没事的。赵牧淡淡一笑，对此毫不在意。那梁荣3番5次找自己麻烦，还把他看上的赤金手套给拍走了，别说他不会放过赵牧，赵牧也没有打算放过他。况且赵牧现在还是兖江城城主的贵客的身份，后者一时半会儿也不敢轻易对其下手。在梁荣以4万价格拍下冰魔狼蛋后，此次拍卖会也到此落下帷幕。赵牧3人便回到了客栈休息一晚上。等到第二天一大早，兖江城城主府派人前来接赵牧去了城主府，而邱泽、唐婉儿则留在了酒楼。赵大人，这边请，这是您的位子。在小厮的安排下，赵牧进了大厅。此时大厅内歌舞声声，钟磬悦耳，几名婀娜多姿的舞姬在厅中舞动，数道人影3、5成对在嬉笑交谈。大厅位置的安排自是按照地位尊卑，由里到外，赵牧的位置正好在门口之处。没过多久，一名大腹便便的中年男子在侍女的搀扶下缓步来到大厅正前方主座上，不用想便知道此人就是兖江城城主张和。城主大人。见到张和到来，
众人纷纷行礼。诸位不必多礼，吃好玩好哈，今日不醉不归。张和朗笑道。众人客气回应几句，便继续各自交谈。赵牧视线在大厅扫过，在场众人多半都是附近各个城池城主势力的人，而像赵牧一样的玩家也只有赵牧一样，毕竟能够像赵牧一样完成横扫自身领地周围匪患的领主，到目前为止也只有赵牧一人。收回目光，赵牧便坐在座位上吃起了佳肴。唉，这世道真的是变了，一个小小村长都能有资格参加这场宴会，不过也只能排在末尾门口罢了，跟看门的狗没什么区别，哈哈哈。一道刺耳尖锐的声音突然传到了赵牧的耳边，抬眼望去，眼前一道熟悉的面孔正带着一抹阴冷嘲笑看着他。此人正是梁荣，真是冤家路窄。赵牧淡淡看了后者一眼，便未理会，饮了杯酒。见到后者风轻云淡，似是根本不把自己放在眼里的赵牧，梁荣脸色顿时难看了起来。想起昨天晚上赵牧在拍卖场搞自己，梁荣心中更是来气。不过他也知道这里是城主府，不敢有什么动作，当即了阴脸冷哼了一声，便离开了。酒过三巡，张和拍了拍手，武吉退去后，他道：今天叫大家前来，一来是为了叙叙旧，二来便是有要事相商量。张城主但说无妨。前方一名锦衣男子开口道：我兖江城商会与诸位城池商会互通商贸，来往频繁，可最近一些商会车队被金钱帮的人给劫持了。张和道：金钱帮？又是金钱帮？实不相瞒，之前我们的商会车队也遭到了金钱帮的袭击，所有货物都被抢劫一空，真是欺人太甚。没错，这金钱帮敢抢劫我们的车队，真是不知死活。哎，现如今金钱帮已经不是之前的金钱帮了，他们这些年招兵买马，扩展实力，已然成为一股不可小觑的势力了。大厅众人纷纷议论道：所以我再叫众人来商讨讨贼计策。张和拍了拍肚子，看向下方众人道：不知道谁愿意出兵剿匪。话音落下，大厅安静了下来。几名大佬你看看我看看你，纷纷不作声。金钱帮本是一方小土匪实力，可是这些年他们不断打家劫舍，扩展势力，势力已经远非昔日可比，而这也与各个城主坐视不理，脱不了干系。再以兖江城为首的贸易网络，连同这周围范围内数十座城池，所以在抢劫这类事情发生后，各个城主都互相推卸责任，并不愿意出兵剿匪，选择了无视，这才导致如今的局面。而现在即便他们想处理金钱帮，恐怕也无能为力了。现如今的金钱帮在军事力量上今非昔比，而且大本营隐蔽，深居山林，想要将其斩草除根，绝非易事。况且行军打仗，耗费钱财人力物力，谁都不愿意当这个冤大头。众人都沉默了，气氛有些尴尬的安静了下来。嗨嗨，剿匪之事，大家不急于一时，我们可以从长计议。一名老城主开口道。张和虽是面带笑意，但心中对着面前众人恨得咬牙切齿。城主大人，在下愿意出兵剿灭金钱帮。正当此时，一道声音突然响起，瞬间吸引无数道诧异目光。到底是谁愿意做这个冤大头？众人循声望去，便是见到在宴席末端门口处的青年正起身拱手抱拳。此人正是赵牧。第57章借兵。哦，是何人说话？主座上张和眺望前方，开口问道。听到有人主动请缨，他很高兴。神木村村长赵牧。赵牧微微抱拳道。神木村？赵牧？神木村是那个村子？梁兄是你管辖之地的村子吗？不知道，没听说过。这个赵牧又是何许人也？听到赵牧自报家门，大厅众人一脸愕然，他们都没有听说过这个村子，更不知道赵牧是谁。神木村？我记得在兖江中下游地域有一个新兴起的领地，仅仅只有2级，便横扫了周边匪盗势力，很是强势。一名知情人士透露。听到那人的言论，大厅众人看向赵牧的目光皆是转而好奇起来，重新打量面前年轻的青年。他便是神木村的赵牧赵大人。方才赵大人说愿意出兵征讨金钱帮，可有此事？张和眯着眼睛笑呵呵问道。赵牧便是他邀请而来，在下愿意为城主大人分忧，出兵剿匪。赵牧随后肯定道。此言一出，在场人都是沉寂下来，各自相互看了一眼，都是从后者看出了一抹嗤笑。一个小村落竟然妄图剿灭金钱帮，难道他不知道金钱帮的实力吗？起初金钱帮也不过都是一群普通山草匪寇，做些沿途抢劫之事，各方势力虽然都知道，但也并未理会，毕竟谁会在意酒席间的蚊虫呢？没有将其放在眼中。可谁知道随着时间越久，这些各个商队路线的匪寇竟然开始联合在一起，组成了一个名金钱帮的匪寇组织。等各方城主反应过来，那个原先被他们无视的强匪已然成为令他们颇为头疼的存在，势力之大，就连他们都感到颇为棘手。狂妄，一个偏安一隅的小村落，竟然还妄图出兵征讨金钱帮，真是浮游汉树，不知死活。既然你想找死，那就去死好了。
梁荣对赵牧的举动也是充满疑惑，随后脸上却是露出一抹阴寒，心中冷笑连连。不过既然有人愿意出面但炮灰，做出头鸟，众人自然也不会推辞。哈哈，赵大人年纪轻轻便是一村之长，倒也是年轻有为，天资非凡。我觉得此次剿匪任务非他莫属。一位未曾谋面的陌生中年男子开始替赵牧说话。原本若是定下剿匪计划，那十之八九领兵讨伐会有他，如今有人挡在了他的前面，替他挡刀，那他自然高兴坏了。是啊，赵大人一看便是天生将帅之命，让他领兵剿匪，再合适不过了。有一名领主道：不知道神木村有多少兵马？张合没有说话，肥胖的脸颊上眯着眼睛，看不出什么神情。片刻后，他对赵牧提出了关键性的问题。讨伐剿匪可不是儿戏，嘴上说说而已，若无足够的兵马将帅，只会自取灭亡，遭人笑话。兵马不足5000，将帅不足10人。赵牧回道：啊，这张合愣住了，一时间无语。大厅众人听着赵牧的话，忍俊不禁，强忍着笑意，差点没笑出声来。有人都怀疑赵牧是不是来表演节目，逗大家开心的。就这点兵力，还想出兵剿灭金钱帮？你以为金钱帮是那群简单的强盗劫匪吗？不知道赵村长是无知呢，还是狂妄自信？一名男子嗤声道，觉得很好笑，无奈摇了摇头。不过想想也是，一个小小神木村2级领地，又能够有多少兵马呢？赵大人可不要意气用事，谨慎而行，剿匪之事还需要大家从长计议。有人劝说赵牧，希望他不要冲动。赵大人可知道金钱帮有多少人马？张合小心翼翼开口问道。赵牧道：10万之众。金钱帮囊括了兖江城周边所有强盗匪徒，其数量之多，多达10万之众，几乎兖山渡一大半的强盗势力都属于金钱帮。当然，他们并不是聚集在一起，而是分散各处，隶属于金钱帮。说10万还是个少数。听到赵牧的话，张合就有些不明白了，知道自己的实力，也了解对方有多少人马，这般如鸡蛋石头的差距，难不成后者心中另有谋划？金钱帮势力庞大，光靠我神木村5000人马，可不足以将其剿灭，所以要想彻底根除匪患，抹除金钱帮，让商贸航线再无匪患，还需要各位的鼎力支持。赵牧的声音缓缓在大厅中传遍开来。赵大人的意思是？张合开口问道，心中已经大概猜测到了。借兵。赵牧笑道：借兵？闻言，在场所有人脸色都是有了微妙的变化。在这领主时代，手中掌握的兵马直接代表了实力与地位。金钱帮这些年越发强势，抢劫商队，鱼肉百姓，给各地城池治安造成很大影响。赵牧随后道：若是能够出兵将其根除，不仅能够还百姓安宁，又能够保全商队利益，何乐而不为？赵牧的话也不无道理，让众人陷入了沉思。话虽如此，可打架也需要消耗兵马粮草，也需要人力物力财力，若能一举歼灭倒还好，可若失败了，那可就……一名老者开口道：可能是年纪大了，少了些血气，不敢出兵剿匪，瞻前顾后。张老说话在理，最近我盐城大旱，粮食收益不好。一名领主说道：哎，我那阳城发了洪涝，田里的庄稼都毁了。有一名领主道：我韩城将士们得了瘟疫，疫情控制不住，请了好多大夫都没用，恐怕……大厅中一堆人在那里哭诉，眼神闪躲，他们心中的小九九，赵牧又怎会不明白？不知道赵大人要借多少兵马？张合问道。他很好奇赵牧为何这般自信，竟然敢主攻请缨去剿匪。无需太多，诸位只需要凑齐5万兵马便可。赵牧说道：5万兵马不算太多，要知道对方可是有10万人马。5万？这我们哪有那么多人马啊？5万可不是个小数目啊！一时半会儿去哪里调集这么多士兵啊？听到赵牧的话，诸多城主领主摇头惊叹，表示拿不出这么多士兵。是啊，更何况我军营里爆发瘟疫，将士们根本无力再战。那名领主再一次提及。瞧见众人一副推三阻四的样子，赵牧早有预料到，这群城主势力，一座城池人口多大数十万，手中兵马也足有10多万，况且这里人共有20-30个，每个人分出点兵，还凑不齐5万，怕是50万都能够凑齐。说白了，他们心中早已经料定，赵牧此举剿灭金钱帮，无异于鸡蛋碰石头，自取灭亡。他们可不会傻让自己手中宝贵士兵去送死，削弱自身的力量。第58章任务到来。见到众人都没有借兵的意思，张合低咳了一声，好不容易有一个主动请缨剿匪的人，他可不希望就因此打消这个念头。5万兵力虽然有些多，但只要大家出一份力，总归能够凑齐的，更何况剿匪对大家都有利，还百姓安宁，商道畅通。张合帮忙说好话，毕竟他也希望能够有人去剿灭金钱帮，让我们借兵也不是不行，只不过我们凭什么相信他？他有什么能力能够带领士兵剿匪取得胜利，而不是去送死？一名城主开口道：若是赵牧带自己兵去剿匪，
他可是100个同意。可若是要借给他兵，那可就得好好考虑了。此人跟梁荣有些关系，二人站在一起，后者低声说着什么，显然他出面刁难赵牧，少不了梁荣在后面搞鬼。就是若无本事，岂不是让我们的兵去白白送死？若是这样，我可不会同意借兵。旁边又一名男子道。后者的话引起大厅众人的共鸣，谁也不想让自己辛苦培养的士兵去送死。张合点了点头，觉得也有道理。他虽然支持剿匪，但是带兵之人也得有本事才行。不知道诸位想看我什么本事？赵牧瞥了眼梁荣，目光随后扫视大厅众人，开口问道。说实话，赵牧真不想跟这群玩弄心机的人处事，不过金钱帮势力庞大，光靠他神木村的兵力根本招架不住，赵牧也不会傻到去拼尽自己手中一兵一卒去便宜这群人，自然要选择向他们借兵。况且这后面剿匪还是一个大任务，奖励十分丰厚，无论怎样先将这任务接下再说。这样，如果你能打败镇殿将军，我便答应借兵给你，倘若不然，剿匪兵力只好你自己去想办法。那名男子指了指前方的高大威武身披铠甲之人，开口道。没错，只要向我们证明了你的实力，我们才愿意把兵借给你。众人附和道。赵牧顺着后者所指望去，这位镇殿将军身高2米有余，虽然身披铠甲，但依旧能够看出外露健壮的肌肉。见到如此，张合随即道：镇殿将军听令，命你与赵大人切磋一番，切勿伤及性命。是，城主大人。镇殿将军抱拳道，然后身形缓步来到大厅中间，望着场中二人，大厅众人的目光纷纷投向而来，注视着这里的切磋，十分关注。人物：镇殿将军，等级42，战力34000，攻击。后者的信息浮现在眼前，赵牧只是简单看了眼，便快速将目光收回。3万战力对他来说根本没有任何威胁。赵大人得罪了。镇殿将军微微抱拳，话音落下，他脚步跨出，宛如一个人形坦克，快速向赵牧奔袭而来。硕大的拳头裹着凌厉的拳风，对准赵牧的脑袋狠狠砸去。然而面对后者这般蛮横的攻势，赵牧不闪不避，反而以更蛮横的姿势对待。只见他右手握拳，以着极为精准的角度对准那袭击而来的拳头轰出。傻叉，竟然敢以蛮力与镇殿将军对抗！你以为镇殿将军是白叫的吗？他的力量可是……见到赵牧竟然跟那镇殿将军比拼力量，一旁的梁荣无情嘲讽道。然而他的话还未说话，却是戛然而止。咔嚓，两拳相撞，仿佛是有着骨折的声音传来。啊！就在众人以为会是赵牧惨白的情况下，只见的那原本气势汹汹的镇殿将军竟然发出一道惨叫之声。他的手臂竟然以诡异的弧度扭曲，几根手指都是错了位。显然两者的比拼胜负已分，而且速度之快以及结局都是出乎众人意料。怎么可能？梁荣等人都是愣住了，不敢相信这是真的。不光是他，就连在场众人都是一脸惊愕。要知道这镇殿将军挑选可都是万里挑一，身材高大威猛，力能刚鼎之人，竟会败在赵牧手中，而且还是仅是一个照面，一拳便结束了战斗。很难想象那看似瘦小的身躯竟然爆发出这般强横的力量。虽然那镇殿将军等级比赵牧高出许多，但要知道赵牧的4万战力可是要比他高470的力量属性，足以让赵牧轻松一拳击退后者。好，果真英雄出少年呢！见到自己手下落败于赵牧，张合并没有生气，反而拍手叫好。后者的实力得到证明，他心中的顾虑消失了大半。这下看他们还有啥话说。赵大人的确好身手啊！这时候诸多领主这无法说什么，最终肯定了赵牧的实力。该死！梁荣脸庞开始变得阴沉下来。如此一来，他给赵牧使的绊子不仅没有阻碍后者，反而起了推动作用，让后者更快得到了众领主的肯定。诸位大人，金钱帮虽然强势，但他们力量分散，并不集中，只需要将其主窝击溃，金钱帮便自行溃散，5万兵力足矣。一位俊秀男子来到赵牧跟前，对众人道：这人是……众人见其眼生，此人名叫韩信，是我的助手，也是此行剿匪的统帅之一。赵牧说道。众人闻言微微一诧，不由得看向赵牧身旁的男子。哈哈，赵大人不光实力令人佩服，身边也有如此能人相助，看来此次剿匪已是攻城在望了。张合仰面大笑，心中十分欢喜，道：好，既然如此，我兖江城出兵2万，助力赵大人剿匪。张合身为兖江城城主，带头增兵，其余的城池城主也都纷纷表示愿意借兵。我丰城愿意出兵2000，助赵大人旗开得胜。我阳城出兵3000，我韩城愿意出兵5000，我丰城愿出2000粮草。方才还闹干旱、洪涝、瘟疫的，也都纷纷表示出兵协助；不能出兵的，也愿意出粮草器械。对此，赵牧多少不介意，照单全收，多多益善。得到诸位领主的认可，
纷纷答应借兵。如此下来，原本要求的5万兵力已经到了7万之多，这倒是让赵牧喜出望外。丁，恭喜您触发史诗任务，剿灭匪患金钱帮，是否接受？正当这时，耳边突然传来任务提示音，任务来了。接受。赵牧二话没说，选择了接受。丁，恭喜您接受任务，剿灭匪患金钱帮，史诗任务，剿灭匪患金钱帮。任务描述：近日来金钱帮烧杀掠夺，抢劫商队，无恶不作，严重影响兖江城以及周边城池的经济贸易发展，请率兵征讨，将其剿灭。任务难度：史诗4星。任务奖励：海量人物经验、领地资金、人物声望、领地声望、英雄进阶升级材料、领地战魂以及神秘奖励。扫了眼此次任务，看了眼任务奖励，赵牧最为期待的除了领地战魂外，便是这个神秘奖励了。他会给你各种珍贵好东西，可能是武器装备，可能是宠物坐骑，也可能是罕见建筑图纸，总之都是令人眼红的宝物。哈，让我们举杯，恭祝此次赵大人剿匪顺利，旗开得胜。张合很是开心，与众人同意，若金钱帮匪患解决，那对兖江城来说可是一大喜事。诸位，事不宜迟，还望尽快派兵增援助，在下便先回去准备了。赵牧拱了拱手，寒暄了几句，饮了杯酒，便离开了。第59章劫杀。离开城主府，赵牧并没有着急离开，一来他要去交易所采购些物资装备，提升给他身边武将英雄的实力，二来赵牧也是在等人。经过邱泽的打探消息，明天后梁荣要离开兖江城，趁他离开之际，赵牧可要把放在他身上的东西拿回来。梁荣3番5次找赵牧的麻烦，在拍卖场更是将赵牧看上的赤金手套给抢走了，以赵牧的性子，可绝对不会这么轻易算了。明白赵牧的意思，邱泽与唐婉儿心中不免担忧，那梁荣毕竟是盐湖城少城主，万一出现什么3长2短，盐湖城肯定不会善罢甘休，况且身为少城主的他，身边肯定有不少人手保护。据邱泽得到消息，梁荣一行有100人骑兵，这100人不足畏惧，就怕途中有人逃离，走漏了风声。赵牧沉吟道，随即韩信便出策给这群人下药，不过梁荣虽然张扬狂妄，但也十分谨慎，毕竟身份不一样，给他们下药有些困难，但对其马匹下药倒是容易得多。邱泽便托了关系，花费重金买通了养马小厮，临行前给这白匹马下了药。做完这些后，邱泽便与唐婉儿早早离开兖江城，在约定地点等候着赵牧，而赵牧则与韩信、许褚3人在城外途中埋伏。驾！100人骑队快速驶过，激起阵阵尘土。然而就在这时，突然马鸣萧萧，队伍马匹全部倒下一片，众人摔了个大跟头。怎么回事？队伍中只有梁荣的马还好，因为他的身份不一样，所以马匹也都特殊看管，没被下药。回禀少城主，我们的马可能被人下了毒，全都死了。一名护卫回应道。啊！梁荣闻言，脸色顿时一变，眸子当即扫寻四周，他可不是傻子。这个时候，人在城外，马匹被人下了药，肯定有人要对他不利。快回城！梁荣道。是。队伍原路返回，然而刚走没几步，便听到前方传来一阵惨叫。梁荣人在马上，便看到前方不远处有着3道人影，正阻拦着他们撤回的路。那3道人影，一人持枪，一人持双锤，而在中间那位拿着一把弓箭，正做着开弓的姿势。赵牧。梁荣眼睛眯着，望着中间那道人影，脸色当即是沉了下来，让他没有想到半路劫杀自己的竟然会是赵牧。两人的矛盾不用多说，只是让梁荣没想到赵牧竟然敢算计自己，半路拦截刺杀。赵牧，就凭你们3人，还妄图劫杀我等？梁荣嗤了一声，冷笑道：赵牧的实力他在城主府见识过，但他再怎么厉害，又怎敌得过他们100人？不过虽然他有事，但心头隐有不安。试试就知道了。赵牧冷笑一声，随即松开弓箭，箭矢呼啸而过，直接将一名护卫的头盔洞穿，瞬间爆头身亡。找死！给我杀！梁荣脸色一寒，下令围攻赵牧。哈哈哈，都给爷爷来吧！望着100人抽刀冲杀而来，许褚眼中充满昂然战意，他双锤一碰，迸发出低沉刺耳的声音，率先冲杀出去。一旁的韩信也不怠慢，脚尖踢起枪尖，手腕一扭，银枪快速转动，连连刺出数朵枪花，对准前方敌人刺去。瞬间100人的队伍便将赵牧3人团团围住，厮杀在此展开。虽然对方人多，但韩信与许褚2人毫不示弱，他们都是史诗传说级别武将，实力强劲，尤其韩信手中长枪所到之处，都轻松带走一片生命。许褚更是力量勇猛过人，双锤挥舞着，砸在人身上，顿时脑浆迸裂，鲜血横流，连身上的盔甲都被砸烂了。赵牧则拈弓搭箭，一箭带走一个士兵。该死！望着久攻不下，反而自己这边还损失了不少人的梁荣，脸色可是不太好看。赵牧这么猛就算了，就连他身旁的2名护将都这么强势，
自己的这些手下根本拿他们没有办法。100多号人，现在仅剩下50不到，地上尸体一片，梁荣这边死伤过半。士兵们开始慌了，看着地上死去的同伴，他们一个个悚然，握着武器的手都颤抖了。杀！给我杀！谁杀了他们，赏金100两。赵牧厉声道。正所谓重赏之下必有勇夫，在一名士兵冲上后，身后众人也都冲了上去，与赵牧他们厮杀起来。赵牧手掌一翻手中的武器，换作玄铁长枪，双手因使用赤焰决燃烧起一团火焰，连同长枪包裹着，随着火枪舞动，轻松带走一片生命，空气中似是弥漫着烧焦的味道。梁荣也不是傻子，他知道眼下这些人根本抵挡不住赵牧他们，便欲驱马逃跑。嗖！一支火焰利箭呼啸而过，直指战马的颈部，战马嘶啸一声倒地不起，连带马背上的梁荣也跟着摔了一跤。梁荣踉跄起身，便看到前方人群中一道人影杀出一条血路，缓步向他走来。赵牧，我可是盐湖城少城主，你若是敢动我，我父亲不会放过你的。梁荣慌了，说话吞吞吐吐，见到赵牧如同见到鬼一般。他没想到赵牧这么大胆子，敢劫杀他。当初你找我麻烦的时候，怎么没想到会有今天？赵牧咧嘴一笑，但是那笑容却是让的后者头皮发麻。赵牧，我向你道歉，此事一笔勾销如何？梁荣试图说服赵牧，你想要什么补偿尽管说，只要你不杀我，我都能满足你。这是当初抢你的赤金手套，还给你。梁荣连忙掏出之前在拍卖行抢走的手套，交还给了赵牧。赵牧笑眯眯盯着他没说话。对了，你不是剿匪需要派兵增援吗？只要你放了我，我立马让我父亲再增兵1万，啊不，3万、5万。梁荣急忙道。后者的话倒是让赵牧心动，有了这5万兵力，那他就拥有了12万兵，对付一个金钱帮岂不是轻而易举？不过赵牧知道以梁荣的性子，后者根本不会说话算数，放了他无疑是放虎归山，到时候不仅不会派兵增援，甚至会派兵攻打神木村。况且赵牧既然动手了，那就做得彻底，怎能够留下隐患？而是为人的他很清楚其中的道理。见到赵牧没有说话，梁荣心中更是怕了，他怕赵牧杀了自己，哀求道：赵牧，只要你放了我，你什么要求我都答应你。我知道眼山渡密宝位置，我还知道金钱帮聚集地点，你不是要攻打金钱帮吗？我有他们的地图。抱歉，你所知道的东西我都知道，你说的一点价值也没有。赵牧接着道：把你身上的东西都拿出来吧，包括你拍卖的冰魔狼蛋，给了你就会放过我吗？梁荣滚了滚喉咙，见赵牧没说话，他连忙将身上所有值钱的东西全都拿了出来。可以放我走了吗？梁荣小心翼翼试探道。见到地上各种珍品财物，赵牧满意一笑，随即快速将其收起，然后笑眯眯看着梁荣道：你可以安心的走了。一道长枪划过，瞬间结束了他的生命。赵牧可不会放过任何一个对自己有隐患的人。第60章回村。在将梁荣击杀后，身后韩信、许褚2人也结束了战斗，以其为中心，周边尽是残缺不全的尸体，2人浴血而战，模样十分血腥。赵牧看了眼地上梁荣的尸体，随即没再过多逗留，3人转身掠上马匹，快速离开这里。牧哥，你们可回来了，担心死我了。见到赵牧他们浴血而来，邱泽吃了一惊，呼道：你们没事吧？一旁的唐婉儿也是掩着嘴唇，眸子含着关心，上下扫着赵牧，试图找寻后者的伤势。我们没事，赶紧走吧。一行人驱马前行，向着神木村奔袭而去。第二天早上，赵牧等人回到了神木村，也就在这个时候，梁荣的父亲梁山接到了儿子惨死被人劫杀的消息，他整个人悲怒交加，当即下出死令，要查处凶手，是要将其碎尸万段。赵牧做事一向小心谨慎，此次半路劫杀梁荣，早已计划周全，那梁山不管怎么查，一时半会儿也很难查到赵牧身上。况且死无对证，又没有证据证明是赵牧做的，若仅凭猜测，怕难以对赵牧造成威胁。况且现在赵牧是张合任命的剿匪联军统帅，那梁山想要动他，也得掂量掂量。回到神木村，眼前的神木村要比他离开之时繁华许多，街道上商贩叫卖，行人络绎不绝，倒是十分热闹。哇，这就是牧哥的村子吗？果然是有第一村的风范，这繁荣程度比之那些小城镇有过之无不及啊。邱泽宛如刘姥姥进大观园一样，四处观望着，一脸啧啧惊奇。唐婉明眸皓齿，俏脸带着惊喜，暗暗点头。他也是第一次来赵牧的村子神木村，之前都听系统广播说木村怎样怎样，如今切身来到此处才发现，果然不同凡响，比他的唐园村要强出太多太多。赵牧笑了笑，没说什么，带着几人回了领主府，将其安顿下来。领地神木村，等级2级，品阶稀有，领主赵牧，领地声望6800%，50%，
领地战魂1400，50%加成。特产红玄石。人口3856400，面积500m×500m，民心85，治安81，繁荣度7981，政治文化89，经济130，军事力量3650，气运10，领地资源木材81万，石材71万，粮食77万，铁矿63万，特殊资源2000薄石，530红玄石，领地资金2.7万金10356银两15230铜文，军队人数1万，拥有建筑议事厅、民房、铁匠铺、农田、药铺、加工作坊、酒馆、伐木场、采石场、铁矿场、冶炼锻造厂、兵营。2级城防2级石墙，耐久度1000，石质栅栏，耐久300，箭塔 X4， 耐久800。领地特性安居乐业，洞天福地，龙喜飞升。赵牧看着神木村的信息，不觉暗暗点头，满意一笑。他知道现如今神木村能够发展到如此，可不光他一个人的功劳。人是发展的第一动力，每时每刻神木村都在吸收着人员，吸引着外来人才。不管是慕名而来豪士，还是流离失所的流民，都尽数被河山收留。几天的功夫便接近满员，离不开河山的辛苦操劳。而在这么多人的情况下，治安民心没有下降，反而还依旧稳定，政治文化经济也稳固发展，较之以前有了巨大的提高。领地繁荣富更是成倍的增长。赵牧知道，这一切都要归功于文信侯吕不韦的功劳。有了吕不韦这个传说级别的文臣，其好处显而易见。神木村一些内部政治琐事，吕不韦都处理妥当得体，基本上不需要赵牧操心，赵牧也可以将其全盘托付给后者，这样赵牧也能够全心身的投入到军事上面来。而神木村军队数量也比之前增加了许多，除了兵营日不间断的训练士兵之外，李广他们扫荡土匪营寨的时候也招降了不少。如今神木村兵力共有1万之多，若是再加上御兽帮的那些，赵牧麾下兵力接近14000-1万多的兵力，这可不是一个2级领地所能拥有的。之前赵牧在张合面前谎报兵力，自然是为了借兵。若是赵牧告诉了他们自己真实兵力，那些人还会愿意借兵他吗？查看完领地信息之后，赵牧便将神木村文臣武将召集而来。我不在的时候，你们做的都很好，自当有赏。赵牧满意点点头，对下方吕不韦等人赞赏道，随后取出之前获得的英雄经验丹，分给了他们。谢主公，我等定当为主公分忧，鞠躬尽瘁死而后已。在得到英雄经验丹后，众人等级都是各自升了2级多，当即是兴奋道：与之亲密度不断飘出增加的提示。吕不韦河山治理有功，当重赏。冯异、李广、章邯等人剿匪有功，当重赏。随即赵牧又给这几人分发了奖励。多谢主公。几人躬声抱拳，十分恭敬。赵牧点了点头，随即将剿匪的任务说了出来，道：此次前往兖江城，我接下了剿灭金钱帮的任务，诸位有何好点子，速速说来。闻言，除了韩信与许褚之外，在场众人都是为之一惊。主公要铲除金钱帮？吕不韦惊诧道。没错。赵牧道，这金钱帮可是兖山度数1数2的强盗团伙，势力庞大，可不好剿灭啊。鲁肃沉吟道，他眉头紧蹙，有些担忧。据说那金钱帮足有10万之众，以我们现在如今的兵力，恐怕……陈宫皱着眉，表示也不乐观。倒是邓禹在一旁笑道，既然主公接下了这个任务，自然是早有这准备了。赵牧会心一笑，道：没错，在接下这个任务的同时，我也向兖江城各位城主借了7万的兵。7万？若是如此，那倒是好办了许多。鲁肃、陈宫二人点了点头，双方实力相差不多，这仗还有的打，可若差距过大，那只是单方面的碾压。随后赵牧拿出了之前邱泽购买的兖山度的地图，在2名侍卫的拉扯下，地图卷轴缓缓打开。金钱帮虽然势力庞大，但都是由许多小个土匪势力联合而成，其中最大的一派便是在梁山。梁山地势险峻，易守难攻，我们可以……众人开始讨论着，商量着最初的战役计划。正所谓知己知彼，百战不殆，想要战胜敌人，必须想要了解敌人，因为军备筹集调动都需要时间，7万兵力加上路程，满打满算也得有4-5天的时间才能够准备好。赵牧又派出数支侦察骑兵小队去探查金钱帮的情况。作战会议直到上午才算结束。回到房间，赵牧捏了捏眉头，旋即看向领地信息。现如今虽然是2级，但是按照当前领地的发展规模与速度，已经足够升级3级领地了。不过在此之前，赵牧前筹集了材料，将孵化巢做了出来。第61章3级领地。丁，是否合成孵化巢？是。消耗木材15000，石头1万，铁矿5000，纤维500，兽皮500，灵兽皮 X2，成功合成高级孵化巢。
赵牧使用龙洗，没有了制造时间，直接是将高级孵化巢制造出来。打开背包，便看到一个粉色的孵化巢道具。灵兽孵化必须要有安全安静的环境，整个神木村恐怕没有那个地方比赵牧自己房间更安全的了。于是赵牧便把高级孵化巢放在自己房间里。是否将赤岩雀元胎孵化？检测背包中有火晶，是否添加？是。赵牧手掌一翻开，一个赤红的元胎出现在其手中，随后赵牧便将其放入孵化巢中，随即又填上了3个火晶。是否将冰魔狼元胎孵化？是。因为是高级孵化巢，所以能够一次性孵化2个宠物元胎，寻常普通的也只能孵化1个。赵牧便把从梁荣手中抢夺而来的冰魔狼元胎放入了孵化巢中，还有几块冰晶也一起放上。这冰晶是在梁荣包裹中一并发现的，后者拍卖了冰魔狼蛋，自然是打算将其孵化。而同火晶一样，冰晶对冰属性的冰魔狼同样有着辅助加强作用，能够培育宠物，有几率提高其资质。高级孵化巢，孵化蓝衣元胎赤岩雀，状态孵化中，环境温度完美，孵化进度 0.01%， 预计完成时间10天。孵化蓝2元胎冰魔狼，状态孵化中，环境温度完美，孵化进度 0.01%， 预计完成时间7天。7天10天。看着孵化巢上关于元胎孵化的信息，赵牧微微沉吟。孵化宠物本就耗费时间急不来，就让他们先慢慢孵化着，先把领地升级了再说。随后赵牧打开了领地信息，看了眼领地升级条件，各类条件已然全部满足，毫不犹豫选择了升级。丁，消耗领地资金1000金，石头20万，木材15万，粮食10万，铁8万，领地升级中。丁，领地升级成功，当前领地3级。轰隆隆，顿时整个神木村都在震动，宛如地震般，四方城墙开始向四周扩产，领地范围迅速扩张，原本还有些窄小的街道瞬间宽敞了起来。各类建筑宛如蛇蜕皮一般，迅速焕然一新。原先的木质建筑现在大多成了石质，少数铁质，而其脚下的街道也都焕然一新，铺上了石质地板。各类建筑宛如雨后春笋一般崭新冒出。看到领地这类变化，众村民都是眼中带着无比崇敬与爱戴，看向领主府。他知道这一切都是他们的村长所带来的，他们的村长将带领他们奔向更美好的生活。多谢村长大人！神木村万岁！村长大人万岁！众村民向领主府的方向鞠躬，欢呼雀跃，声浪阵阵。娃子，我们能够安心在这里生活，多亏了村长大人，以后长大了要好好报答村长大人。知道了。系统公告：普天同庆，经过领主大人赵牧的不懈努力，神木村成功提升为3级领地，恭喜他们！一道系统提示突然在这时传遍开来，传到每个华夏区玩家的耳朵中，顿时炸开了锅。什么鬼？这就3级领地了？作弊！这绝逼是作弊！赵牧那就是个挂壁，领地不可能这么快升级的。同意，我一遍后第2天就搞到了建村令，那些材料难搞不说，建个酒馆要3小时，建个伐木场要5个小时，我辛辛苦苦干到现在，村子的建设这才刚刚完善，更何况升级建造需要大量材料。酸吧你不能不代表别人不能，人家这叫赢在起跑线上，忘了之前赵牧剿匪的时候了，那些匪徒窝的资源不是资源啊，人家得到了好机缘，一步快步步快。赵牧看到了加好友，有要事商量。赵牧，我是玄阴村村长，我觉得我们可以联盟一起发展，看到了私聊我。整个聊天框再度因为赵牧而热闹起来。赵牧并未理会，手臂挥过，查看其领地信息。领地神木村，等级3级，品阶稀有，领主赵牧，领地声望6800 50%，领地战魂1400 50%加成，特产红玄石，人口3856100000，面积600mx 600m，民心85，治安81，繁荣度7981，政治文化89，经济130，军事力量3650，气运10，领地资源木材58万，石材56万，粮食67万，铁矿55万，特殊资源2000薄石530红玄石，领地资金2.6万金10356银两15230铜文，军队人数1万，拥有建筑议事厅、民房、铁匠铺2级，可建造建筑云游商铺、稷下学院，城防2级石墙，耐久度1000，石质栅栏，耐久300，箭塔 X4， 耐久800。领地特性安居乐业，洞天福地，龙喜飞升。3级领地人口数目由之前4000直接暴涨至1万人口，
除此之外，还平添了3个可建造建筑，分别是云游商铺、祈福台、研究院。竟然会有云游商铺、稷下学院！赵牧看着这2个可建造建筑，眼前一亮，惊喜道：“据他所知，这2个建筑可是稀有的建筑，尤其是后者更为稀有，不存在领地升级就能解锁。想要建造，必须要获得他的图纸才可以。没想到现在不需要图纸便可以建造，想来是因为龙玺的原因。平常3级领地升级，顶多解锁研究学院，没想到直接给我升级成了稷下学院。这龙玺果真是好东西。”赵牧抿嘴一笑，随后选择了建造。建筑名称：云游商铺，稀有。简介：云游商人最喜欢的铺子，有几率吸引云游商人的到来。资源消耗：2万石头、2万粮食、2万木头、1万铁。云游商人则是一名 NPC， 喜欢云游四方，不过身上全都是好东西，各种图纸装备、矿宝奇珍应有尽有。有了这云游商铺，就能吸引云游商人到来，届时赵牧便可以购买一些珍贵稀有之物。名称：稷下学院，史诗。简介：稷下学院可根据英雄、玩家特长进行培养训练，有几率提高并增加其特性与技能。稷下学院的学子遍天下，拥有稷下学院的领地，民心加20%，政治加20%，经济加20%，并提高吸引华夏名士、名将的几率。军备：兵种军队战力提高 15%， 训练时间缩短 10%。内政：行政效率提高 15%， 民心上升率提高 15%。经济：经济发展提高 15%， 繁荣度增长 15%。消耗材料：20万粮草、20万木材、20万弹头、15万铁、3000金币、2块灵石、1颗灵兽魂魄。建造领地需求：3级且稀有领地以上。竟然是史诗建筑！赵牧十分兴奋，看着稷下学院的介绍，比之普通研究学院可是要强上数倍不止。不过其建造所消耗的材料却也是不菲，几乎将神木村现存资源抽空一半。这倒还好说，其中灵石这种东西，赵牧目前可还没有。灵石是一种蕴含灵力的石头，十分稀缺，能够提升人物灵力，增加技能伤害，目前阶段并无产出之地。灵石一般蕴藏在灵脉原矿之中，经过提炼而至，在游戏中期才会逐步涌现，因为在那时灵力复苏，灵石可是极为珍贵的资源。目前想要得到它，只能通过 NPC 商人亦或是拍卖行购买。现在赵牧再跑去兖江城交易所寻购，可有些浪费时间，而且也不一定能够有。对了，正好有云游商铺，赌一把。赵牧立刻将云游商铺建造，希冀能够刷新出云游商人。一般情况光下，第一次建造有很大几率能够吸引云游商人。丁，云游商铺建造成功。丁，温馨提示：云游商人携带着各种奇珍在神木村出现了，请各位玩家抓紧抢购，逾期不候。云游商人存在时间1小时。紧接着，一道系统提示弹了出来，被鲜红字体标注的云游商人十分显眼醒目。哈哈，来了！见此，赵牧咧嘴大笑，十分高兴，这一次让他赌对了，随即立刻赶往云游商铺。第62章稷下学院。这道提示不光赵牧能够看到，所有华夏区的玩家都能够看到，一时间议论纷纷。赵牧他又整什么幺蛾子？云游商人是什么？听上去像是 NPC， 不知道会有什么好东西。那是刷在神木村的 NPC 商人，我们连赵牧的领地在哪里都不知道，关心这玩意干哈？赵牧大佬，我想要去买东西，可以告诉我你领地的位置吗？众人热烈交谈着，其中一人开口问道，想要套出赵牧的领地所在，希望能够混入其中。然而赵牧连搭理都未搭理他，准确来说是连看聊天信息都没有。赵牧在云游商人刷新之后，便立刻来到了云游商铺。眼前是由一堆奇形怪状的石头与柳木搭建而成的房屋，这般风格建筑在神木村有些显得突兀，也引来了一些村民的驻足观看。大人，见到赵牧到来，围观的村民纷纷行礼。赵牧点点头，径直走进了屋内。屋里的装饰透露着一种神秘而古老，两边商架上摆放着各类奇珍异宝，在前台上，一名古怪老头正背着一个大背包，手中拿着放大镜像是在整理着什么东西。老先生，请问您这里有没有零食？赵牧直接问道。老人抬起浑浊的老眼看了眼赵牧，顿道：原来是领主大人，请坐，我给你找找。老人翻箱倒柜，片刻后拿出了2块通体晶莹玉石，道：6000金币。2块灵石，6000金币，这价格着实有些贵，不过赵牧也没犹豫，当即支付了6000金币，买了2块灵石。丁，稷下学院建造中。丁，恭喜您稷下学院建造成功。得到灵石后，赵牧立马便将稷下学院建造，因为领地升级，神木村的范围也扩大了许多，赵牧找了个宽敞之地，将稷下学院安置。赵牧来到稷下学院门口，迎接的是一位老者。老者鹤发童颜，须发皆白，精神抖擞，一身白色衣袍，一尘不染。见到赵牧到来，老者主动向前欢迎。天不生夫子，
万古如长夜。老者拂须一笑，向赵牧和善道：“属下老夫子见过主公。”原来是老夫子，晚辈有礼了。赵牧望着面前的老者，眼前一亮，连忙行礼。老夫子之名可谓是如雷贯耳，虽然他不是什么武将，也并非是那种内政谋士文官，可天下名士90%出于他手，桃李满天下，足以让人敬重。他博览天地，囊括四海，无所不知，无所不晓。这稷下学院便是老夫子所创。听到赵牧自称晚辈，老夫子连忙摆手笑道：“主公太客气了，属下这就带您前去参观一下学院，请。”赵牧点点头，便在老夫子的带领下进入了学院内部。学院目前所研习提升内容主要包括3个部分：军备、科研与内政。老夫子缓缓道来，向赵牧讲解。军备方面即是军队，也就是士兵，其中也包括攻城器械、城墙防御等等。简单来讲，就是军事战备攻击与防御。比如兵种类型及其战力，攻城器械的攻击力，城墙的防御力，塔建的攻击射程等等，都可以通过稷下学院的强化，对其进行各方面的加强。科研方面主要包含领地的资源产出，比如提高粮食产量、矿场产量、稀有资源的刷新率等等，强化各类资源的收益。除此之外，也包含除领地资源之外，各类资源的收益，比如个人生活技能收益、采集、采矿、伐木、炼药、炼器等等。当然，这种收益仅仅限于神木村的人，其他人享受不到这种成效。作为领主赵牧可以自行筛选适当的人。内政方面，一是主要提高培育文臣武将，强化英雄属性；二是对政治、经济、文化等各类数值调控，以及行政能力与效率，同样也有对市场经济的把控，稳定物价、调节赋税等等。整个稷下学院研习这3大部分，而这3大部分军备、科研、内政又像是一棵大树一样，以其为主干，不断分叉扩展延伸，至此几乎包含领地发展的所有各个大小方方面面。这其丰富程度以及所带来的收益，远不是那些普通研究学院所能比拟的。龙袭领地所带来的好处可见一斑。学院虽好，但它的花费却也不小。赵牧简单看了眼上面的技能加点，每次加点都要花费数千金币，到后面数万甚至数十万，更有的是还消耗领地战魂以及灵石来点亮。见此，赵牧无奈苦涩一笑。别看他现在领先大部分玩家，神木村都升到3级了，在别人眼里那可是资源雄厚的大佬，但是经过领地升级与建造学院后，现在神木村的资源各类仅剩下1半不到。前期发展对资源的消耗是巨大的，这还是赵牧四处掠夺抢劫来的。若是安稳种田发展，拿给他1个月时间，也不可能将神木村发展到现在这个地步。而像灵石、领地战魂这类后期资源，现在赵牧可是没多少存货。作为重生者的他，十分明白这类资源的重要性，必须得有所准备。赵牧看了看军备加点，军纪严明：一、提高兵营的训练速度 5%， 士兵战力增加 0.5%， 学习消耗1000金币。英勇无畏：一、提高所有兵种的生命正 1%， 防御力正 1%， 攻击力正 1%， 学习消耗1000金币。日行千里：一、提高所有兵种 3% 行军速度与体力，学习消耗1000金币。工程器械：一、提高工程类器械的攻击力 1%， 学习消耗1000金币。除此之外，还有各类兵种的分支，包括盾兵、枪兵、刀兵、工兵以及骑兵。骑兵又包括重骑跟轻骑，皆是关于兵种的专门精通强化。科研方面，资源产量中，粮食产出、采矿、石产出、伐木产出、赋税收入都需要消耗1000金币，增加 1% 的产量。内政方面，精明治理：一、增加英雄的主属性，学习消耗1000金币。派遣任命：一、提高驻守英雄的收益，学习消耗1000金币。赵牧看了看，可研究的项目有10点，正好研究点有10个，没过多犹豫，赵牧直接忍痛全部点了一遍。1万金币瞬间清空。虽然这些研究项目所带来的加成只有 1%， 但这也只是开始，前期收益甚微，看不出什么效益来，可越到后期积少成多，不断积累的收益可是十分可观。不过看到领地资金只剩下3000多的金币，赵牧不觉暗暗咧了咧嘴。第63章3级兵营。目前军营里还没有工程器械，正好领地到了3级，可以升级兵营，3级兵营可以建造工程器械了。赵牧想到之前看到的军备研究，这才想起了许久也未曾培训过兵种。他旗下的士兵 90% 的可以说是全部由强盗招降而来，因为龙喜的缘故，这些强盗对他更是100%的忠诚，所以赵牧大可放心。虽说数量上占据优势，但是相对于那兵营产出的兵种，这些强盗的战力明显差了些，毕竟他们没有经受过专业的训练，虽然多些许杀伐之气，但在战斗经验配合上还是有所欠缺。相比之下，经过兵营训练的士兵，无论单体战力还是团队合作，要比强盗强上许多。赵牧心神一动，兵营的各类信息呈现在他的面前。
建筑名称：2级兵营，完美。简介：训练培育士兵之地，所训练培育的士兵要比精良品质兵营要好要多。可培育兵种：枪兵、刀兵、盾兵、工兵。当前一次最大可训练人数100。消耗时间1天。现在神木村已经升级3级领地，兵营也自然而然能够升级为3级兵营。丁，恭喜红兵营品质提升，获得3级兵营，稀有。丁，玩家赵牧鸿福齐天，气运当头，在升级兵营的时候意外提升了建筑品质，获得了3级兵营，稀有。让我们恭喜他吧。突然一道金光闪过，只见得画面中的兵营也发生了变化，紧接着耳边传来了一道道系统提示音：有木有搞错，升级建筑都能够提升品质，这赵牧怕是疯了吧，一天天的搞什么幺蛾子。有人急恨道：赵牧看到了，请加个好友，我们是南离村的人，真诚的想与你结交，一起合作发展。一名自称是南离村的人说道：哇，这个南离不就是那前几天刚进入2级的村子吗？不过2级而已，人家神木村都3级了，之前不找人家，现在却来找，显然是看出重点差距来了。兵营品质提升，想必培育出的士兵战力应该很强吧。聊天频道再度热闹起来，然而赵牧的注意力一直在兵营上。建筑名称：3级兵营，稀有。简介：训练培育士兵之地，所训练培育的士兵要比完美品质兵营要好要多，有几率培育出珍稀兵种。可培育兵种：长戟兵、弯刀兵、盾甲兵、弓弩手、骑兵。单位消耗资源：20粮食、5铁、30银。最大可训练人数500。消耗时间1天。工程器械：冲车建造消耗石头1000，木头3000，铁1000。云梯建造消耗石头1000，木头5000，铁1000。床弩建造消耗石头1万，木头2万，铁8000。消耗时间1天。没想到还提升品质了，嘿嘿。赵牧咧嘴一笑，眼前闪着亮光。领地建筑在升级的时候有几率能够提升品质，不过这个几率比你买彩票的几率还要低。看着前后信息的对比，显然3级兵营要比2级强上许多，士兵训练人数到了500人，而且培育的兵种也有了质量的提升。除此之外，3级兵营还添加了工程器械，有了工程器械，军队攻城拔寨将更加轻松。相对于其他2种辅助型工程器械，床弩属于杀伤力强大的一种，所以建造消耗也比其他多出许多。先训练士兵，赵牧打算先训练5000弓弩手，工兵作为后方输出，火力猛射程远。他现如今的军队绝大部分都是步兵，少数骑兵，所欠缺的就是远程射手。而弓弩手作为工兵的进阶兵种，战力只强不弱。不过5000弓弩手的训练需要10天时间，赵牧现如今没多少领地资金了，也就没有奢侈任性一把，索性让他慢慢训练。随着领地升级，人数上限扩展，兵营训练士兵也需要留名的参军报名。士兵的训练，赵牧便将此事甩给了韩信，让他全权负责。同时，赵牧也打造了6辆工程器械，每种2辆。做完这些，赵牧看了眼领地资源，不觉暗暗咧了咧嘴。领地资金剩下3000多金币，木材36万，石材34万，粮食45万，铁矿39万。若是将那些训练士兵、建造工程器械消耗的资源扣除了，那神木村的领地资源是真的要见底了。而且在领地升3级后，除了兵营外，其他建筑赵牧都没有升级，这样一算又得需要大量资源。就目前资金紧缺，为了防止资金断开，训练建造中断，赵牧将自己身上的金钱捐到了领地中。别忘了，他之前搜刮了梁荣的物资，作为盐湖城少城主，身上若没点存活怎么能行？梁荣别的不多，就是钱多，赵牧直接捐献了5万金币。与此同时，他也获得了5万领地声望。做完这些，便回到领主府，继续与陈宫、邓禹他们商讨剿匪对策。借的兵马迟迟未到，自己的兵还在兵营训练着，宠物蛋也在孵化着，所以这些时日赵牧难得的闲暇了起来。不过他可不能怠慢安妮与现状，在他身上时刻背负着沉重的担子，为了提升实力，他不能有一刻松懈。所以在这段时间，赵牧并没有什么军事动作，反而是在趁着这段时间可以提升自己的生活技能。因为赵牧有龙袭与赤金手套，他采集伐木等所带来的收益与熟练度都是普通人的数倍。说到生活技能，赵牧便想起了邱泽。这几天忙于商讨剿匪与升级领地，倒是忘了跟邱泽的事情。赵牧给了邱泽钱财，用来招揽人才建立商行，至此由赵牧担任幕后老板，邱泽担任会长的木泽商会正式成立。商会所在地便先选择在兖江城，这里毕竟人多物广，适合商会发展，但也竞争激烈。在商会成立之初，邱泽也爆发了充足的干劲，发挥了他的商贸才能，四处与各城池村落之间洽谈贸易，拉拢资源。同时他还成立专门生活玩家的组织，专门提升生活技能，采集各类木材、草药、
矿物，为神木村为赵牧服务。而赵牧也利用送回来的草药炼制丹药，提升炼药等级。除此之外，也锻造武器装备，提升炼器等级。第64章炼药与炼器。房间中，赵牧独自盘坐在蒲团之上，在其面前有一个类似壶形状的鼎炉。鼎炉打开，赵牧手掌一挥，旁边拜访的各类药材依次放入其中。叮，恭喜您成功制成丹药回血丹，炼药熟练度加10。耳边传来的提示音让赵牧面色一喜，丹香飘来，一颗红色的丹药飘了出来。叮，恭喜您炼药等级提升，当前2级炼药师。叮，恭喜您解锁2级炼药师药方，炼药成功率提升。随着回血丹的炼成，赵牧的炼药师等级也来到了2级。物品名称：回血丹，品级2品，作用：使用后立刻恢复1000血量，后续10秒内恢复500血量。回血丹药一般分为2种，一种是直接恢复一定血量，随后持续恢复，另一种则是持续恢复。相比之下，后者恢复的血量要高些。比如活血膏，10秒内持续恢复2000血量。恭喜主公，炼药等级提升了。房门打开，一道倩影连步缓缓，声音轻柔，来人正是易说。赵牧所在之地正是药方，他想要提升炼药等级，自然要来找熟悉丹药医术的易说。这要多亏了易姑娘的药方了。赵牧感激道，炼药可不想采集伐木那般随意，需要有药方可循，不然胡乱炼制可炼不出丹药来。这是妾身应该做的，主公救命之恩，妾身无以为报。易说微微作揖施礼，他忘不了赵牧的救命之恩，这点小事不过举手之劳，无足轻重。赵牧摆了摆手，目光扫向易说，后者在神木村安稳下来后，便专心研究医术。在赵牧给予经验丹后，他的等级也来到了10级。虽说后者只是特殊英雄，并非文臣武将，无法为赵牧带兵杀敌，但等级的提高也提升了他炼药的速度效率，也研制出了不少药方。离开了药方，赵牧便又去了铁匠铺。之前何山曾给过赵牧一些今日神木村招收的特殊人名单，这其中就有一人擅长打造武器装备，便被安排在了铁匠铺。此人正是三国时期蜀国第一炼器大师神刀蒲原，其炼器锻造能力甚至比肩祖师欧质子，据传木牛流马就是后者所打造。蒲原品阶史诗，等级10，资质 A， 武力61，统帅32，谋略64，正直60，魅力89。技能神刀，擅长炼制刀类武器，所炼制的武器属性提升 50%。 大国工匠蒲原所炼制的武器装备属性提升 10%， 有几率附加装备特殊技能。参见主公。蒲原见到赵牧来，恭敬道。赵牧点了点头，随即拿出背包中之前在拍卖行拍卖的图纸以及材料，道：麻烦大师将这些装备打造完成，我也会一起打造炼制。主公客气了。蒲原回应道，接过材料便着手开始打造。蒲原大国工匠的技能让赵牧眼前一亮，经过蒲原炼制的装备属性提升 10% 不说，还能够附加装备特技，可以说是极品技能了。这要是同等级同装备的玩家英雄，亦或是军队对决，身穿蒲原所打造的装备，其战力自然要高出许多，这般差距足以改变整个战局。蒲原擅长锻刀，看来得改用刀了，找个好点的刀类图谱让他来打造。 50% 的属性加成可不是摆设，所带来的收益即便是赵牧心中也萌生起了改换武器的想法。材料添加中，图谱旋风枪精良，使用成功，武器打造中。随后赵牧来到锻造台，按照图谱要求开始炼制装备，提升炼器等级。在提升了炼药等级之后，接下来的时间赵牧便开始着手提升炼器等级。相比伐木采集采矿等生活技能，炼器与炼药的等级提升十分繁琐，因为这也是2种特殊职业。前期2者与其他生活技能一样，按部就班，只要有材料，消耗些时间，等级就能够跟上来。但到了后面可就不一样了，炼药与炼器到了一定等级，随着所炼制的丹药品级越来越高，品质越来越高，对玩家的要求也就越来越高。到了这一步，在炼制武器丹药需要灵力的支持，而灵力是到了后面灵力复苏之后才渐渐涌现，而且也并非所有都能够适合，能够达到灵力要求，所以越往后炼药炼器是要看天赋，等级越难提升也越稀有。这也是那些炼药炼器大师无论走到哪里都会受到欢迎的一个重要原因。装备与丹药对个人战力加成，对军队战力的加成不置可否。试想一下，一支全是由高阶或稀有兵种组成的军队，全部配备极品装备，每个人身上再带着几颗丹药，那打起架来，其作战能力可想而知。拥有这样一支部队，足以称王称霸，横扫寰宇。不过想培养这样的一支精英部队，对资源的消耗可是难以想象的庞大。就以神木村的现状来看，虽然这个目标还有些遥远，但也不是不可能。
神木村的发展迅速，以赵牧重生经验，有龙喜在手，身旁又有韩信、吕不韦这种传说级别英雄辅佐，称王拜侯也只是时间问题。而且随着神木村升到了3级，龙喜另一个功能也随之解锁，军团建立。龙喜军团令可以建造龙喜特种军团，要求士兵忠诚度100，且不少于1万人，说明黄龙之气化腐朽为神奇，军团品质可升级。有了这个军团令，赵牧便可以打造专属于自己的军队，直属军仅听从自己的号令，而且这个军团等级可以随着军团实力提升不断晋级。赵牧可以组建1万人以上的军团，实力从最低级的普通，将来达到传说级别也不无可能。而特殊军团的作战能力往往比普通军团编队要强悍许多，比如熟知的白马从义、魏武卒、老秦的铁鹰剑士、武王的虎贲军、赵武灵王建立的胡服骑士等等，都属于特殊军团，也属于特殊兵种，具有其所擅长，作战能力惊人。在将这些装备打造完成后，赵牧带着装备去了城外的军营。第65章创立神木军。赵牧来到村外兵营，随行的还有鲁肃、邓禹、陈宫等谋士。到了兵营，便看到韩信、李广、章邯等人正在督促着练兵。属下拜见主公。见到赵牧到来，几人抱拳躬声道：“韩信，给我调集1万士兵过来，就现在。”赵牧当即道：“主公调兵干什么？难道附近又闹匪患了？”冯异诧异：“过会儿你就知道了。”赵牧笑了笑，故作神秘道。众人还以为准备发兵攻打那个领地阵营呢，听到赵牧要集结军队，一个个瞬间面色肃然了起来。韩信领命离开，随着号令落下，不到半个小时，黑压压1万人全部集结完毕，来到教场。赵牧站在高台上，望着下方黑压压1万士兵，心中不免有些舒爽与憧憬。这些士兵原本是些资质平庸的强盗匪徒，被赵牧所折服招降。不过这些日子在神木村洞天福地的特性洗涤下，他们的资质属性较之以前有了巨大的提升。眼前这些士兵资质从之前的 F 级提升到了 C 级，不可同日而语。这个世界虽然变了，但是一点没变，那就是弱肉强食，适者生存，谁拳头硬谁说话就好使，只要拳头硬无不臣服，谁若不服那就打到他服。诸位将士同胞们，你们以前虽是降兵，但自从投靠了我之后，精忠不移，为了神木村抛头颅洒热血，神木村能有今天，离不开诸位的努力。赵牧开口道：“为神木村，为主公，我等死而无憾。”1万士兵神色凛然，齐声喝道，声浪滚滚。一旁的韩信、李广等人也都单膝跪地，右手击胸，跟着喝道：“你们都是随我浴血奋战的手足同胞，我不敢保你们将来富贵荣华，但只要有我一口吃得，就绝对不会饿着你们。我不敢保证每次征战你们都能够平安无事，但是每一次战斗我都会冲锋在前，与弟兄们共存亡。”赵牧站在高台上，震声道：“这便是我对你们的保证。我等愿意为主公而死，为神木村而死。神木村万岁！主公万岁！”台下众将士神情激动，赵牧的话感染了他们，一股热血士气油然而生，触动他们的心灵。而且也不是赵牧胡乱吹嘘，在每次战斗，赵牧的确都是冲锋在前。与那些后方坐镇的领主不同，像赵牧这种能够与下属共甘共苦的主公，更容易得到下属的爱戴。如今天下混乱，群雄并起，我等聚集一起，自然要干一番大事业。这小小神木村对你们来说只是个开始，将来我会带领你们冲出掩山渡，攻城拔寨，封王拜侯，带领你们迎接神魔时代，举国飞升。赵牧慷慨激昂，神色激动：“为主公之大业，我等赴汤蹈火，在所不辞。誓死追随主公，誓死追随主公，誓死追随主公。”赵牧自己都激动了，下方的将士们更是激动无比，一个个宛若癫狂，士气高涨。韩信、李广等将士，陈宫、鲁肃等谋士听到赵牧的话，也是难以掩饰内心的澎湃，神情激荡。他们为臣者，无不希望能够遇到一名雄主，带领他们一统寰宇，傲视四方，建立无上功业。而赵牧正是此人，是他们誓死追随的雄主。很好，记住你们说的话。赵牧满意点点头。随后赵牧手臂一挥动，使用了龙喜军团令。丁，恭喜您使用龙喜军团令，成功创立军团，请为军团命名。飞升龙喜飞掠而出，悬浮在下方众士兵的头顶上，一道道光芒将其缓缓笼罩。神木军，丁，命名成功。恭喜您，军团神木军创立成功。在系统的提示声消失之际，教场1万神木军的士兵们双眸开合间迸发出锐利光芒。唰！1万士兵动作整齐划一，齐齐单膝跪，拜见主公。神木军团的士兵们齐声高喝，一股杀伐、铁血，让人不寒而栗的气息开始浮现，压迫的让人喘不过气来，而后愈发浓郁。好！浓郁的气息升腾而起，
在半空中凝成了一只黑色巨蟒。叮！恭喜神木军团激活军团战魂！叮！恭喜神木军团领悟军团技能风林火山！听到系统声音，赵牧微微一愣，随即脸上露出了惊喜表情，竟然提前激活了军团战魂！赵牧嘴角高高翘起，心中难以掩饰的喜悦。军团战魂是军团士兵在战意与士气达到一定高度之后凝聚而成，军团战魂对军团战力的提升十分巨大，有无军团战魂的两个军团，宛若一个天上一个地下。也正因此，军团战魂的觉醒激活条件十分苛刻，至少军团士兵资质达到 B 级以上，而且战役士气空前高昂。神木军团特殊军团，资质 B 军团战魂已经激活，兵团长赵牧，将领无，人数1万。军团技能风林火山，被动技能风，动作神速，有如飙风之疾；林，舒缓行进，其行列骑速则如林木之森然有序；火，侵袭掠扰，有如烈火之猛，不可遏止；山，屯兵固守，则如山岳之固，不可动摇。赵牧看了下军团信息，在军团成立的时候，直接又是将士兵的资质给提升了一个台阶，来到了 B 级。到了 B 级，加上之前赵牧激情嘴遁，让的众将士情绪激昂，顺利凝聚成黑蛇战魂。不光如此，还领悟了风林火山这种极品军团技能。目前神木军团才 B 级，以其特性，将来有机会进阶到 A 级、S 级，跨过传说，甚至达到飞升神级。赵牧望着下方1万神木军士兵，充满了期待，心驰神往间，脑海中仿佛浮现出了神魔大战的场景。当初他若是有这样一支军队，何愁魔物不灭，家园不保？这一次，我定要守护身后的一切。如今赵牧重生再来，又得如此机缘，绝对不会让上一世的悲剧再次发生。就在这时，系统的公告声接连响起。叮！恭喜玩家赵牧首建军团神木军团，奖励个人声望5万。叮！恭喜玩家赵牧首建军团神木军团，奖励领地声望5万。叮！恭喜玩家赵牧首建军团神木军团，奖励领地战魂5000。第66章血脉宠物。随着系统公告响起，整个聊天频道又再一次喧闹起来。赵牧，你到底在干嘛？你还是不是人？你这个挂壁！赵牧大佬求带，我都快混不下去了，借我几个兵，把村头野猪给杀了。赵牧欧巴，加好友一起玩啊！你想要的我都会。赵牧，你是不是知道什么？了解这世界内幕？若真是这样，还请你将秘密说出来。赵牧接连不断的公告刷屏，让人不得不联想到什么。但凡玩过游戏的都知道，这样的不是狗托，就是玩过测试的老玩家。伴随着这一追问，整个频道瞬间热闹起来。赵牧，现在外面妖兽横行，强盗霸占，我们作为地球人类，而且还是同一地区的人，应该互帮互助，不应该有隐瞒。没错，赵牧，我们都是在这未知大海中航行的小船，风雨飘摇，为了生存，我们应该携手共进，风雨同舟。有人义正言辞道：赵牧，你不能再自私了，同身为华夏儿女，你能忍心看着无数同胞被强盗掠杀，被妖兽吞噬？赵牧加好友，无论金钱还是美女，只要你将秘密告诉我，条件随你开。世界频道不断刷屏，许多人表现出凛然大义，亦或威逼利诱，无非就是让赵牧说出秘密，交代实情。然而无论他们说什么，赵牧并未回应半句，因为赵牧知道也明白，这些人无论说什么做什么，都是为了他们自己。现实世界与游戏融合，在这领主世界中，人们早已经明白，在这个世界生存更为残酷与苛刻，虽是游戏，但死亡却是真正的死亡，不会给你第二次重生的机会。所以他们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生存，为了活下去。这一点无可厚非，赵牧也没有权利，也无法剥夺想要活下去的念头以及活下去的权利。但赵牧也不是什么圣人，他护得了一人，却护不了所有人。优胜劣汰，适者生存，这世界规则如此。赵牧唯一能做的便是发展壮大神木村，将来封王拜侯，举国飞升。神木军成立，算是迈出了赵牧理想中无敌军团的第一步，至少有了军团部队，而且这还是拥有战魂的特种精锐军团。人有了，第二步便是装备与丹药。若是只是前期发展，赵牧花些钱财物，随随便便就能购齐一套装备，每人身上揣着2-3颗2品丹药。但赵牧想的可不单指眼下，而是为了长久考虑。所以赵牧决定在建立木泽商会的同时，再成立一个炼药师工会与炼器师工会，专门供给自己。赵牧也将这想法一并告诉了邱泽。不过现阶段，这因为生活玩家数量少，而且等级普遍低，所以这两个工会并未实质性的出现，只是赵牧的一个臆想，在不久的将来可能会实现。邱泽对此倒并没有什么想法，便将此事记了下来，之后在招收人的时候会留意一些炼药师与炼器师。神木军建立后，
赵牧便下令由韩信等人率神木军将村子周边新刷新的匪徒强盗营地扫荡一空，一来算是练兵试试火力，二来为村子获取物资，同时也不断开阔着神木村的势力范围。领主府中，赵牧坐在床边，双目微闭着，呼吸匀长。忽然间，眸子猛然睁开，目光如炬，紧盯着前方不远处的孵化巢。孵化完成了吗？从放入原胎到现在，已经是第10天。孵化巢孵化栏中仅剩下赤炎雀一个原胎还在孵化。早在3天前，冰魔狼便孵化成功，赵牧便将它赠送给了韩信，成为他的坐骑。孵化栏1，原胎赤炎雀，状态孵化中，孵化进度 99.1%、99.3%、99.4%、99.6%、99.9%、100%。丁，恭喜您赤炎雀孵化成功。丁，恭喜您获得宠物赤炎雀。咔嚓，在系统声音落下之际，一道清脆的破壳之声传来，紧接着一道火红身影从蛋壳中钻了出来。啾啾，小赤炎雀可爱萌萌哒，全身火红，眉宇头冠有些麂绿紫色条纹点缀，声音清脆悦耳。在它发出叫声的同时，伴随着一道道火焰喷涌而出。赤炎雀变异灵兽，等级1，资质 S， 攻击力328，生命800，防御25，战力1102。技能赤炎吐息，喷出一道炽热火焰，对沿途造成火焰伤害。后续技能随等级提升而解锁。简介：变异赤炎雀，赤炎雀的变异种，实力更为强大，据说体内残留着远古凶禽的血脉。竟然是 S 级变异灵兽，难怪刚一出生1级战力就这么高，这火金没白用。看到赤炎雀的资料信息，赵牧眼前顿时浮现惊喜之色。变异宠物可是要比普通宠物实力更为强大，高出数倍不止。啾啾，小赤炎雀伴随鸣叫喷出的火焰，让的房间变得炽热，差点把屋子给点着了。火焰带点紫色，有些与众不同。小家伙饿了吧？给你点吃的，吃吧。赵牧手掌一翻，将一个盒子放在了孵化巢旁边。盒子打开，里面都是些火红色的小虫子，这些是火虫，是火属性鸟类很喜欢的食物。小赤炎却啾啾了几声，开始大快朵颐吃了起来。丁，确认与赤炎雀签订契约，成为您的血脉宠物。是。赤炎雀本身就是高级灵兽，实力强劲，更何况这还是一种。赵牧将其收为血脉宠物，稳赚不亏。赵牧学习了御兽术，手法熟练，亲和度高，一道光圈将吃饱喝足的小赤炎雀笼罩，后者并未过多抵抗，欣然接受了赵牧。丁，恭喜您，赤炎雀成为您的宠物。丁，恭喜您获得第一只血脉宠物，获得宠物大礼包1份。丁，玩家赵牧喜结善缘，获得灵兽赤炎雀，翱翔9州，赤火炎炎，让我们恭喜他吧。紧接着，系统再次发出一道公告：赤炎雀，那是什么宠物？厉害吗？宠物？这还能够抓宠物的吗？赵牧，你到底隐瞒了我们多少？赶紧把秘密交出来！别说了，我也去抓宠物去。可是该怎么抓宠物啊？聊天频道再度热闹起来。然而赵牧未曾理会，目光看向宠物栏中赤炎雀的信息。在与赵牧完成契约后，宠物技能多了一个血脉加成。血脉加成 LV1， 宠物的一部分属性战力将以 5% 转化给人物。随着血脉等级越高，转化效率也就越大，人物从宠物身上所获得的战力属性加持也就越大。丁，成功开启宠物大礼包，获得宠物经验单 X20。丁，使用宠物进化单成功，赤炎雀等级提升。丁，使用宠物进化单成功，赤炎雀等级提升。赵牧索性将20个经验单全部用完，赤炎雀等级也来到了15级，体型变大了许多，足够再下一个人。因为血脉的加成，赤炎雀升级也给赵牧增添了几百战力。赵牧满意一笑，在他将赤炎雀收回之后，何山来找赵牧，说是兖江城那边传来消息，剿匪联军已经集结完毕。第67章打点打援。10天的时间，7万大军集结完毕。正所谓兵马未动，粮草先行，7万军队也不是个少数，而且各个城池拼凑出来的，毕竟是自己心头肉，这群人让他们坐享其成，那是肯定好说。可若让他们发兵出力，凑齐军备物资，可是比登天还难，一个比一个拖沓。不过剿匪任务到底还是兖江城城主张合提出来的，况且他们也已经答应了，即便再怎么不情愿，也得出兵。而赵牧也不过是领军统帅，接下了这档子差事罢了。此行赵牧只带了5000神木军士兵，剩下5000则留守神木村。韩信、李广等将领皆随同而行，邓禹与陈宫2位谋士也一同跟着，为赵牧出谋划策。到了兖江城，赵牧想看到城外旌旗密布，一座座军营拔地而起，想来这些就是为剿匪集结的7万大军。与大军回合，进入主帐中，赵牧便看到张合等一众城主都聚集在此。
哼，赵大人，今日我与诸位便在这里摆酒宴席，预祝赵大人旗开得胜，剿灭匪患。来，我敬你一决。见到赵牧到来，张合仰面一笑，随后拿起身旁的酒爵，笑道：“多谢城主大人。”赵牧接过酒爵，正准备一饮而尽时，突然一道声音出现：“慢着！”在军帐前方右手第一位处，一名中年男子站了起来。从中年男子的座位便能够看出，此人所在的城池实力不弱。男子一身蓝色锦袍，头发灰白相间。他微微抬起头来，眼眸看向赵牧的时候，爆发出一抹冷冽寒光。赵牧不解，有些诧然看向后者。不过赵牧却是注意到，在那中年男子发声之后，身旁周边的诸多城主脸色都是微微有了变化，就连主座上的张合脸上有些不自然。赵大人深明大义，主动请缨带兵剿匪，为民除害，老夫深感佩服。中年男子声音浑厚，紧盯着赵牧，接着道：“老夫也敬你一决，不过在此之前，老夫有话要问赵大人。”此人就是梁山。一旁的陈宫在赵牧耳语：“哦，不知道梁城主要问在下何事？”赵牧眉头一挑，面不改色道：“几日前，我儿梁荣在兖江城外遇害，此事可与你有关？”梁山直截了当问道：“在梁荣遇害的时候，他发了疯似的寻找凶手，经过探查了解，在此之前，梁荣与赵牧有过摩擦恩怨，所以在梁山排除了其他可疑人员之外，便将目标放在了赵牧身上。只是一直不知道赵牧身处何地，只好守株待兔。”“什么？梁荣兄遇害了？是谁干的？何人所为？要是让我知道，我定要将其扒皮抽筋，碎尸万段。”赵牧神色哀怒，痛心疾首道：“我与梁兄虽未深交，但却心意相通，怎知梁兄夭亡？从此以后痛失之音，呜呼哀哉，呜呼痛哉。”这一幕看得在场众人感同身受，怎知赵牧与梁荣感情如此深厚？这样看来，赵牧不可能是杀梁荣的凶手。毕竟当时梁荣以及所带手下无一人生还，而且当时也没有证据表明是赵牧所杀，这一切也只是梁山的猜测而已。况且那时候梁荣带领110号人，赵牧来兖江城都知道，不到10个人。赵牧如此，那梁山也不好说啥，脸色微沉。“梁城主，杀害梁兄之人可被抓住？”赵牧问道。“没有。”梁山摇了摇头，“等在下剿灭金钱帮，定要把那凶手查出来，替梁兄报仇，以为梁兄在天之灵。”赵牧长叹一声，郑重道。梁山沉默不言，虽然看上去赵牧跟此事无关，但他心中总觉得赵牧跟他儿子的死脱不了干系。“敢在我兖江城的地域闹事，贼子太过猖狂，梁城主莫过哀伤。此事我也会派遣人手调查，为贤侄报仇。”张合开口道：“赵大人，你可知道打仗可是十分浪费钱财物资的，不知道你剿灭金钱帮需要多长时间？”张合可不关心梁荣是谁杀的，他只在乎赵牧能够出兵剿匪，清除金钱帮。当即回到正题：“是啊，这些物资可是我们各个城池凑了好久的。赵大人必须尽快将金钱帮剿灭，不然的话……”几名城主提点赵牧：“行军打仗最是耗费人力、财力、物力，不光兵马军备需要，粮食钱财也需要补给。他们出兵出钱出资源，若赵牧不能带来他们想要的结果，那他们肯定不愿意啊。最直截了当的便是撤兵，撤回自己的部队。诸位无需担心，我赵牧在此立下军令状，1周时间拿下金钱帮。”为了稳定众人，赵牧立下了军令状。“好，赵大人果然好气魄。如若如此，我等今后赵大人佳音了。”张合眼前一亮，朗笑道：“只是在此期间，诸位的粮草军备补给可不能出了差错。”赵牧提醒道：“放心，我等定然全力支持赵大人。”几名城主开口道：“丁，触发隐藏任务，军令状。由于您立下军令状，剿灭金钱帮任务完成后，奖励翻倍，限时7天。若7天时间未完成任务，则将受到惩罚。等级时，战力负10%，扣除50%领地资源。”耳边传来的系统声音让得赵牧又喜又悲。成功奖励固然翻倍，可失败惩罚却是十分严重。如此看来，他只能在7天内攻下金钱帮了。来，让我们举杯预祝赵大人旗开得胜，剿灭金钱帮。饮酒之后，张合等人有准备誓师大会，开始祭天祭地祭先祖，整得一套一套的。赵牧也并不在意这些。等到誓师完毕，随着赵牧一声令下，7万大军向着金钱帮所在之地开拔。金钱帮起初是由兖江流域大大小小的匪徒流派组成，主要集中在兖江城周边各路商道，其中势力最为庞大的便是在北部的梁山上。根据之前赵牧得到的消息，目前梁山上匪徒足有5万之众，是整个金钱帮的1半兵力。只要将这梁山匪徒消灭，那么此次剿匪任务完成了一大半，其他金钱帮残余便不足为惧。不过梁山地势险峻，易守难攻。随行的陈宫与邓禹2人提出了围点打援的策略，派兵将梁山层层包围起来。若其他地方的金钱帮派兵援助，便在沿途将这些援军消灭。金钱帮虽然人数众多，但却分散，
毕竟都是强盗莽夫，作战能力比起正规军队差上太多，他们也只能打打游击战。若是正面与军队硬刚，只能是自讨苦吃。此策略就是让金钱帮10万人数不能聚集在一起，将他们逐个击破。等将来援助的强盗部队全部消灭了，联军在其力将最难啃的骨头啃了。这个策略很好，不过赵牧却是在此基础上改一改，打点也打圆。这是赵牧的想法，不光要打援助的贼兵，也要攻打梁山上的匪徒。第68章正中下怀。一来行军打仗十分消耗钱财物资，金钱帮常年烧杀抢夺，洗劫商队，梁山的物资恐怕堆积成山，根本不怕赵牧他们耗。若真是耗下去，恐怕联军率先顶不住。二来赵牧可没有时间陪他们耗，这也是最重要的一点。在此之前，赵牧与众城主立下了军令状，要在7天时间拿下金钱帮。若是失败了，撤军是小事，赵牧得到的惩罚可是大事。所以时间就是一切。联军来到梁山脚下，第一时间便是将梁山团团围住，围了个水泄不通。随后大军又暗中分出暗兵，埋伏在援助的必经路线上，伏击前来援助的贼兵。埋伏的暗兵由韩信统帅，部署安排妥当，联军休整1天。第2天，进攻号角吹响，联军进行了第一波试探性的进攻，由许褚打头阵带兵进攻梁山。不过这一波进攻还未碰到寨门，就被乱石飞剑给打回来了。金钱帮在梁山位置隐蔽，山路陡峭，而且周围都是杂草树木，滚石暗箭根本防不胜防。即便是猛如虎痴许褚，都差点负伤。营帐中，大小将领20多号人，众人围在沙盘地图旁商讨着对策。梁山易守难攻，我们硬进攻的话，恐怕折损严重啊。陈宫沉吟道：“首战可是很关乎士气，更何况7万联军都是各城池拼凑出来的，人心本就不齐，恐出缝隙纰漏。主帅，您可得好好想想法子了，可不能再让兄弟们白白送命。”其中一名将军开口道，声音尖锐，此人正是梁城部队的领将。是啊，梁山易守难攻，寨门我们都没有碰到，人都死了一半。我看我们还是将他们围住，不让他们出山，把他们困死。我觉得得这样。几名将领商议着对策，他们都是联军各个城池的代表领将，今天这一仗让他们很憋屈。赵牧没有说话，抿着嘴唇微微沉吟，思索着对策。虽说这是一次试探性进攻，却是让赵牧没有想到，这梁山的防御果然固若金汤。不过再强悍的防御总归有纰漏之处，而这纰漏也往往出现在内部。经过探子来报，此处无论白天还会晚上，守卫都很少。赵牧指着地图上的一点，明天继续攻山，再派遣一小队人从后山峭壁上潜入梁山内部，随后来个里应外合。他接着道。闻言，陈宫、邓禹2位军师沉吟片刻后，也是微微点头。为今之计也只能如此。主公，末将愿带领一队人马潜入梁山。许褚率先抱拳道：“白天的失利让他很憋屈，想急于建功。不急，明天还需要你正面佯攻呢，就由我与冯异率领一小队人潜入梁山。”赵牧嗤了一声，对许褚道：“许褚毕竟今天露过面，让他去绕后可不合适，容易被认出来。”主公不可！陈宫、邓禹2人头要得跟拨浪鼓一样，身为联军统帅，怎能够身陷战场亲自上阵呢？一旁的众联军将领也是看傻了，他们何曾见过主帅上阵的？我意已决，你们无需担心。赵牧摇头苦笑，以他的实力，整个金钱帮没有几个人能够拦得住他。冯将军可要护好主公周全，不得有失，不然拿你是问。见赵牧如此，众人也不再劝阻。陈宫叮嘱道：“放心，就算末将粉身碎骨，也不会让人伤及主公分毫。”冯异重重抱拳道。翌日，号角声响起，联军继续攻山，不过这次是佯攻，雷声大雨点小，主要目的便是将梁山的视线吸引过来，让赵牧小队好进入梁山内部。另一边，赵牧与冯异率军来到梁山后山，这里是一处陡峭悬崖，地势险峻，根本难以通行。也正是如此，这里的守卫也极为薄弱。若是之前，赵牧可能会攀岩爬到顶崖，但现在不同，赵牧身旁可是有赤岩雀这样会飞的灵宠。赵牧召出赤岩雀，后者晴眸闪烁，紫红色相间的纹理间散发着不一样的炽热气息，越发不同。在赤岩雀出现的那一刻，周边士卒皆是惊讶观望，因为等级的提升，赤岩雀的体型变大了许多，足有成人大小，在赵牧一人不成问题。咻！赵牧抓住赤岩雀一族，羽翼振飞，片刻便来到了山顶上面。随后赵牧放下绳索爬梯，没过多久，山下的冯异等人顺着绳索爬上来，众人随即潜入密林中。梁山金钱帮主事大厅，在外面联军还在攻占寨门之际，这里却是歌舞升平，酒池肉林。帮主，那联军又开始攻山了。屋门外一名传信的小厮禀报道。哦，还不死心？虽然他们便是。来，弟兄们！大厅前方一金色虎皮铜钱座位上，一名锦袍貂裘的中年男子淡然一笑，
对联军的进攻表示很随意，根本不放在眼里。此人金钱帮帮主雷无极，我梁山易守难攻，那联军强行攻山，也不过是徒增伤亡。哈哈哈！有人道：联军当真愚蠢，大家各自井水不犯河水，不好吗？为何偏偏来讨伐我等？这不是自取灭亡吗？就是，听说这次他们大张旗鼓来讨伐我们，换了个统帅，请了个什么村的村长来带兵剿灭我们，当真可笑。哈哈哈！随他们折腾，反正他们又攻不进来，我们继续喝。众人饮酒嬉笑，有恃无恐，并不在乎联军攻山。大哥，此次联军大举来犯，而且还换了统帅，我觉得是有蹊跷，还需小心谨慎。一名羊角胡男子很是小心谨慎。这名男子便是金钱帮的二当家王和，也是金钱帮的军师。之前雷无极本是寻常土匪强盗，后来听从他的建议，慢慢做大，统御周边强盗土匪，这才有了如今的金钱帮。哎，二弟多虑了，这张和早就想拔掉我们，这一次却找了个毛头小子来领兵，一个毛头小子能有何作为？当真是有病急了乱投医，不足为惧。雷无极摆了摆手，脸上带着些许醉意。不过虽然是这么想的，但王和的话雷无极也听进去了，后道：我接到密报，此次联军攻山的主帅在张和面前立下了军令状，要7天时间拿下我们。哈哈哈！大厅在短暂的沉寂之后爆发出阵阵笑声。7天时间要攻下梁山，那小子莫不是傻子不成？别说7天了，就算会围攻个1年半载的，他们也攻不上来。那统帅是个傻叉吧？众人仰面大笑。雷无极接着道：若7天攻不下梁山，联军自会退兵，我们只需要等待7天便可。如此说来，倒是二弟多虑了。闻言，王和是淡笑一声，眼珠子一转，随即冷声道：虽说联军7天后就撤军，但我们也得让联军知道，金钱帮可不是好欺负的，岂是想来就来，想走就走的。哦，二弟有何计策？快快说来。雷无极眼前一亮，发消息给其他营寨，让其前来增援，我们暂且拖住联军7天，等到7天后，届时联军士气大跌，在退兵之时，我们再连同外面埋伏的援兵，给联军一个沉重打击。王和自信一笑，缓缓道来：好，好，好。雷无极连说3个好，即便是连他都不懂兵法的人都知道此计甚好，连忙道：来人，速速传书给石岩与刘刀，让他们发兵支援。然而好巧不巧，金钱帮此举也正好钻入了赵牧他们事先算计中，正中下怀。第69章破门。梁山金钱帮阵地与主事大厅酒肉喧嚣的场景相比，外面却是一阵忙乱。因为联军攻山的金钱帮匪徒们在寨门前线作战，而后方后勤部队也在向着寨门运输着物资，如箭矢、滚石、火油等等。赵牧等一行人悄无声息从后山潜入进来，将几名巡逻的匪徒放倒，随后换上他们的衣服。后山悬崖峭壁，根本难以攀爬上去，若非赵牧有赤炎雀的帮助，恐怕也没那么轻松上来。哎，你们干什么呢？在哪里鬼鬼祟祟的？突然有着一队运送物资到前线的匪徒看到了赵牧等人。啊，我们难道暴露了吗？赵牧等人一领，冯毅手中的大刀紧握，眼眸中迸发出了浓郁的杀气。然而还没等赵牧说话，那名匪徒急忙道：别闲着了，赶紧的将这些物资运送到前线，王统领还等着用呢，快点，别磨叽，赶紧的。好嘞，我们这就送过去。赵牧先是一愣，旋即道，说完几人便接过物资队伍，护着物资车队向着前线寨门赶去。真是天助我也。赵牧心中暗笑，他正愁没有什么好的方法靠近寨门，现在有了运送物资做掩饰，赵牧、冯毅等人便可以很好的打入前线阵地。几人一路无话，拉着物资车很快来到了前线阵地，便是听见外面嘶喊声震天，一道道人影在前方高台上忙碌着，搬运着物资装备或是增援。赵牧看了看这城寨的防御，虽然从外面看上去借助地势的确固若金汤，易守难攻，可从里面来看的却是漏洞百出。寨门修建在陡峭的山谷上，两边是陡峭悬坡，地势险峻不说，在寨门两边有着2座塔楼，那里埋伏重兵，守护着寨门。而在两边沿途山峭壁草木密集之处，隐藏着无数弓箭手投石手。整个寨门入口山谷呈现一个 U 形状，宛如瓮中捉鳖，让人有去无回。怪不得联军迟迟未能攻陷，的确是块险地。赵牧心中暗叹，随后他对冯毅低语道：冯将军，你去左边，我去右边，把寨门两边的塔楼攻下，然后把寨门打开。冯毅点点头，没说什么。二人各自领着数人，借着增援运送物资为由，潜入到了塔楼。把东西放这里，你可以走了。你干嘛？你是哪个部门的？你啊！赵牧直接抽出长枪，一枪将那人的头颅挑下，随后塔楼里大杀四方。啊！你们干什么？有敌人！啊！这一切太突然了，原本还专心对付城外面联军的匪徒们，怎会料到后院失火，
自己屁股后面出现了敌人。赵牧等人的突然发难，打了他们一个措手不及。一时间，塔楼里面混乱不堪，嘶喊声、哭喊求救声不绝入耳。怎么了？塔楼发生什么事了？这里的动静也很快引起了守门统领的注意。一名光头赤面男子凝声道：“王统领，不好了，塔楼里面进去敌人了。”一名匪寇道：“什么？”王统领脸色瞬间难看起来。塔楼可是镇守寨门的要门，万不能有失。二话没说，后者提刀跑向了塔楼。啊！塔楼中厮杀还在继续，赵牧一路从楼底杀到了城墙，无数断臂残肢的尸体横七竖八躺在脚下，鲜血汇成溪流，从塔楼屋檐滴落。待到赵牧身边的随行人都死光了，仅剩下赵牧一人，还在不断向着顶楼杀去。这些匪寇也不过15、16级，根本不是赵牧的对手。玄铁长枪舞动间，轻松带走一片匪寇，一颗颗头颅咕噜噜掉在了地上，或滚落城下。小贼找死！枪！突然间，一道厉喝自赵牧身后传来，赵牧当即一领，连忙抽身横枪格挡，凌厉的大刀狠狠劈砍在枪柄上。突然出现的一道人影，但赵牧不慌不忙，横枪格挡，随即转身抬腿，便是一脚踹向后者的腹部。那人影狼狈倒飞出去，用大刀插进了地板上，这才稳住了身形。两人没有过多的废话，随即又再一次拼杀。那王统领实力不错，但是跟赵牧比起来却是差了些。几个回合之前便是难以招架赵牧的攻击。赤火焰爆，巨大的火球快速凝聚，随后轰然爆发，前方一切全部被火焰吞噬，剧烈的爆炸声再次响起。等到烟尘散去，这才看见面前的塔楼一面墙壁已经消失不见，从这里可以直接看到外面联军的情况。金钱帮此次驻守寨门的人数足有1万多人，但因为防御面积过长，这里发生的事情一时半会儿很难被人察觉，就算察觉到了，想要补救支援也为时已晚。强悍的属性战力在这里展现，除了碾压的局面，赵牧继续厮杀，直至将整个塔楼防御清空。两边密林中埋伏的匪寇们虽然隐藏得很好，但那密林遮盖他们身影的同时，也遮挡住了他们的视线。啊，不好，是塔楼，快去支援塔楼！若非之前爆炸声，他们可能还不知道塔楼出现了事故，但现在发现已经晚了。与此同时，在赵牧拿下右边塔楼的时候，冯毅也带人攻入了左边塔楼。将隐患解除后，赵牧直接纵身一跃，落到城门下。玄铁长枪几个挥动间，不费吹灰之力将守城的匪寇清除。那紧闭已久的大门此时缓缓被打开了。兄弟们，随我杀！门外还在陷入苦战的许褚等人见到城门打开，当即是士气大振。后者怒喝一声，抡起双锤当作是一座盾牌，冒着敌人的箭雨乱石冲了进来。等到守门匪寇反应过来，集结部队前来支援塔楼的时候，迎接他们却是如蝗虫一般蜂拥而至的联军。杀！给我杀！联军破门而入，势如破竹，方才集结支援的匪寇部队瞬间被击溃，斩杀殆尽。张邯，你留下来控制城门，其他人随我杀进去。是。数万联军黑压压一片，好似潮水一般漫向了梁山山顶。他奶奶的，谁在外面吵吵闹闹的？不知道老子在这里喝酒吃肉吗？外面的吵闹喧嚣的声音传到了主事大厅中，此时这里依旧酒肉相迎，众金钱帮领导高层寻欢作乐，根本不知道外面发生了为什么事情。帮主，不好了，联军打进来了！一名匪寇狼狈跑了进来，急忙禀报道：联军打进来了！放你 M 个屁！联军怎么可能进来了？雷无极怒声道：真的，就在外面！那匪寇颤声道：咔嚓！还未等雷无极开口，大厅大门被一股极为强横的力量劈碎开，密密麻麻的联军士兵蜂拥而至，将雷无极等人团团围了起来。第70章返回酖江城。正在嬉笑玩乐，金钱帮一众人突然望着破门而入的大部队人马，表情瞬间凝固了。他们怎能想到，凭借梁山易守难攻的地势，一直以来各大城池势力都拿他们没办法的梁山寨门，竟然被联军攻破了。对不起，打扰你们酒宴了。望着面前一脸懵逼呆滞，甚至还有的抱着女子嬉戏的匪寇们，赵牧嘴角勾出一抹邪笑，冷笑道：将他们全部抓起来。梁山被攻破，议事大厅中围满了联军成员，即便金钱帮匪寇们想要反抗也无能为力，一个个被联军五花大绑擒住。你们谁是雷无极？赵牧扫着面前众匪寇问道。我就是。你是何人？雷无极倒也不怂，主动站了出来，望着面前比自己年轻许多的青年，反问道：大胆贼子，敢跟我们主帅如此说话！一旁的许褚直接一脚将他踹在了地上。赵牧摆了摆手，制止了许褚，随后打量了眼后者，道：你就是雷无极？我是赵牧，此次剿匪联军的统帅。你就是赵牧？雷无极紧盯着赵牧，一旁的二当家王和也是一脸诧异。哦，你好像知道我。看雷无极他们的神情，
好像知道自己一样。赵牧好奇问道：“黄口小儿，要不是老子在喝酒，哪能让你们攻上来？”梁山被攻陷，自己沦为阶下囚，雷无极心中夹杂着悔恨，很是不服，觉得是自己一时大意，让赵牧他们有机可乘。见后者如此，赵牧心中嗤笑了一声，他也懒得跟雷无极废话。大军当前，手下弟兄们都在前线拼命死战，自己却在后方吃喝玩乐。金钱帮能存活到今天，真的是烧高香了。只是听说张合派了个年轻统帅前来围剿我们，没想到会这么年轻。一旁的王和紧盯着赵牧，赵牧转眼看向面前的中年男子，他知晓此人王和，金钱帮的二当家，也是雷无极的军事管家。金钱帮能够有今天，王和居功甚伟。如今汝为刀俎，我为鱼肉，要杀要剐，悉听尊便。只是我想知道，你们是怎么攻破我梁山寨门的？王和神色淡然，依然镇定自若。见到后者这般模样，赵牧也是有趣的看了他一眼，事到如今告诉他也无妨。赵牧道：“后山悬崖。”闻言，王和微微一愣，随即脸上露出了一抹苦涩的笑意。的确，后山悬崖是他们天然的防御屏障，山体光滑陡峭，很难攀爬。但也正是因为如此，后山并未有太多人员看守，很难攀爬，并不代表不能。赵牧他们便上来了。现如今再去悔恨也已经晚矣。谁曾料到引以为傲的天然防御屏障，竟然成了他们覆灭的致命缺口，将他们全部压下去。赵牧继续道：“另外，梁山被攻破的事情不要声张，让山下军营继续发动攻击，跟往常攻山一样，不要让人看出异样。”是。士兵们应声退下。主帅，我们都攻下来了，干嘛还要装模作样？其中一名联军将领不解问道。主公此举是为了让外面其他金钱帮余孽看的，这样他们便以为梁山还在，便会持兵救援。主公打点也打援的计策才能够完美奏效，才能将金钱帮一网打尽。一旁的陈宫拂须笑道：“陈宫，你看得挺透彻的吗？”赵牧点了点头，轻笑道：“主公过奖了。”陈宫拱手作揖。赵牧摆了摆手，众人示意便退去。大厅中只留下了陈宫、邓禹二人。主公可有心事？陈宫见到赵牧，罕见皱眉，开口问道：“主公是在顾虑资源分配问题吧？”邓禹一语中的。赵牧点了点头。现在梁山拿下，雷无极也落入他手中，此次剿匪任务基本已经完成大半，只要再等韩信那边传来好消息，将前来救援的匪徒一举端灭，那剿匪任务算是圆满成功。可是在成功之后，赵牧可是要考虑的一个问题，那便是胜利果实的分配。金钱帮毕竟是掩山渡数一数二的大帮派，在为狼为虎的这几年烧杀掠夺，枪劫商队，仓库里积累了不少物资财富。一旦金钱帮覆灭，那么便迎来了战后资源蛋糕的分割问题。联军是以兖江城等各大城池为首的集结而成的军队，即便赵牧再怎么封锁消息，雷无极被俘，金钱帮覆灭的消息肯定会传到张合他们的耳朵中。届时他们再向赵牧讨要蛋糕，赵牧该如何去做？那群人，我向他们借兵的时候推推搡搡都不情愿，现在我的弟兄们拼命打下的金钱帮，却让他们坐享其成，分一杯羹。自己辛辛苦苦亲身上阵拼得来的大蛋糕，赵牧可不想分给他们。两位可有好的计策？赵牧看向二人，他们都是文臣谋士，出谋划策他们最擅长。此事好办。邓禹笑道：“哦，仲华有何良策？速速道来。”赵牧眼前一亮，主公无非就是担心金钱帮的资源被其他城池势力分食，只要那些资源消失了，不就没得分了吗？邓禹缓声道：“哦，何意？”赵牧追问道：“主公只需要将金钱帮一名头领偷偷放了，然后再放出声出说金钱帮物资被那人带走了，我们在暗中将物资运回神木村。”邓禹拂须笑道：“连固若金汤的梁山都攻陷了，还能被一个贼寇在眼皮底子下带着物资跑了？”赵牧诧异道，觉得有些不符合逻辑。只需要说有人在暗中勾结贼人，帮助其逃脱，这样一来也能炸一炸那些跟金钱帮有来往的城池势力，看出端倪。邓禹随即道：“这招一石二鸟，声东击西，贼喊捉贼，的确是秒啊！仲华兄好计策，主公，属下也觉得此计可行。”一旁陈宫称赞道：“就按仲华说的办。”赵牧沉吟片刻后，随即点了点头，笑道：“另外稍微留点物资，毕竟逃跑的仓促，怎能够全部带走呢？幸亏当时带了5000神木军的，赵牧便用这神木军偷偷运送物资。属下知晓。”二人领命，随即退了去，着手安排赵牧交代的事情。这几天时间，联军一直封锁着消息，梁山被破雷无极被抓的消息没有走漏半点。山下外的联军部队依旧每日做着进攻的阵势，在旁人看来，联军根本连梁山的大门都破不开，不过是被人笑话。然而这一切在第4天的时候发生了转变。第4日，远在外围埋伏的韩信等伏兵，终于是等到了前来支援的匪寇，随即将其一举歼灭。得到韩信胜利消息，
赵牧当即下令撤军，返回兖江城。等到好事者前去梁山查看时，已然是座空寨。第71章丰厚的剿匪奖励。丁，黑云压城城欲摧。神木村村长赵牧智勇双全，带领其部下所向睥睨，成功剿灭匪寇势力金钱帮，获得大量奖励。丁，恭喜玩家赵牧率领兖江城联军成功剿灭匪寇金钱帮，完成兖江城城主发布的任务，获得大量奖励。丁，恭喜玩家赵牧剿灭4级匪徒领地，获得个人声望5万，领地声望5万，领地战魂5000，金钱5万金币，个人经验300万。丁，恭喜玩家赵牧剿灭4级匪徒领地，触发越级讨伐，奖励翻倍。在联军撤离的时候，系统公告再次响起。靠，又是赵牧，还有没有天理？他怎么又攻占了匪寇领地？我靠，我没有听错吧？4级领地，越级讨伐奖励翻倍，我的天！老子1级匪徒营地刚剿灭，这就去搞4级的了？疯了疯了，还让不让人玩了？赵牧大佬，请收下我的膝盖！整个聊天频道再度热闹起来。这赵牧3番5次搞事情，身上肯定有重宝，不然他不可能发育的这么快。有玩家猜测道，有道理，得想办法让他交出来，不能再这样让他继续下去了。高价收神木村领地位置，知道的加好友私聊我，重赏。这不都已经公告了吗？兖山渡兖江城，聊天频道因为这一条消息再度炸裂开来。神木村在兖山渡，赵牧人在兖江城。没错，赵牧的村子的确在兖江城，我在兖江城见过他。一条爆炸性的消息再度传来，有人将赵牧的位置信息直接公开出来。走去兖山渡，去兖江城。走，我也去，我要一睹大佬的真容。聊天频道的内容，赵牧并不知晓。在他带领大军回到兖江城的时候，张合等一众各城城主早早接到了赵牧得胜的消息，便在城门外迎接。哈哈，恭喜赵大人剿灭山匪，凯旋而归。张合笑脸相迎，肥头大耳的这一笑，眼睛都看不见了。赵大人当真是为民除害，为了兖山渡百姓谋福啊！是啊是啊，赵大人年少有为，可喜可贺啊！旁边一众人等阿谀奉承道：赵牧铲除了金钱帮，这个让各大城池势力头疼的匪患得以商道畅通，最先收益的自然是他们。幸不辱命。赵牧抱拳淡笑道：丁，恭喜您完成史诗任务，剿灭匪患金钱帮，获得任务奖励，人物经验800万，个人声望10万，领地声望10万，英雄经验单中 X100， 英雄进阶材料随机礼包 X1， 领地战魂1万，领地资金20万。来来来，本城主早已经备好庆功酒席，为赵大人接风洗尘。张合笑容满面，抓着赵牧的手便拽向城里。正在这时，耳边传来了任务完成的提示，赵牧也没来得及查看，便被众人簇拥的迎接入城，得到了丰厚经验奖励。赵牧的等级也随之窜到了30级。听说赵牧剿匪的消息，兖江城的百姓们夹道欢迎，表现得十分热烈。酒宴上，赵牧俨然成了此次的焦点。在张合的带领下，各方势力领主都在吹捧赵牧，争相夸赞。然而这样的局面却是让在场一人很不舒服，此人便是梁山。赵大人，听说此次剿匪多亏了赵大人足智多谋，仅用了1天不到的时间便攻破了梁山，而且赵大人可是亲自上阵指挥作战，当真令人钦佩。来，老夫敬你一杯。梁山仰面一笑，举起酒杯一饮而尽。赵牧也饮了一杯回应。金钱帮这些年来烧杀掠夺，抢劫商队，俘获了不少财物，如今赵大人将其剿灭，也算是还了兖山渡百姓一个太平。梁山继续道。赵牧眯了眯眼，想听听这老狐狸要说些什么，并没有打断他，让他继续说下去。梁山接着道：不过我听说此次剿匪行动中出现了意外，其中一个匪徒头目逃跑了，不光如此，还带走了大量金银财宝，可有此事？梁山盯着赵牧问道，他的话音不高，但却传到在场每个人耳朵里。后者这一句问话，瞬间让大厅喧闹饮酒的众人安静了下来，一道道目光投射向赵牧。梁城主得到的消息不光灵通，而且还准确。赵牧咧嘴一笑，随后沉声道：没错，在手下看押的过程中出现了纰漏，让一名贼子逃了出来，顺带着也将梁山宝库的搜刮一空。7万联军连梁山都攻破了，还关押不住一名牢犯，而且他一个人怎么可能带走整个仓库物资？梁山气不打一处来，质问道：确实不可能，但我们联军之中有金钱帮的内应，早在讨伐之前，雷无极他们便早就知道我们会来剿灭他，率先洞察联军的动向。赵牧回应道。说这句话的时候，赵牧眼眸扫向在场众人，观察他们的神色。听说联军有奸细，一个个表现得十分吃惊，然后是愤恨，却唯独梁山一脸的平静。什么？竟然有这样的事情？张合张开了双眼，眸子中射出怒火，道：查，给本城主查，一定要彻查此事，将那奸细找出来。
难怪之前派出去剿匪的军队连连受挫，原来是有内奸。其实在此之前，张合就有察觉到，只不过这一次得到了证实。此事怪我，是我粗心大意，才导致如此。赵牧主动承认错误。唉，赵大人何错之有？张合连忙摆手道：没错，赵大人只有功劳，怎能有过错？就是，此事是那内奸之错，与赵大人无关。是啊是啊，赵大人无需自责。众人纷纷回应道。经过赵牧一番说辞，众人便已经倒向了赵牧，让得一旁的梁山哑口无言，脸色阴沉。另外还要将那逃跑的贼子抓到，野草烧不尽，吹风吹有声，斩草一定要除根。张合随后又下达了命令。对此赵牧心中暗笑，这一切本就是他做的戏。那名匪徒早在出了梁山的时候就已经被冯异斩杀，即便有人怀疑，但现在死无对证，也察觉不出任何端倪。酒过三巡，饭过五味，宴会末端，张合命下人抬上4大箱子东西和一个锦盒，交给了赵牧。这是我的一些心意，还望赵大人能够收下。张合含笑道，随后拍了拍手了，命人打开了箱子。那些沉甸甸的箱子无一例外都是些金银珠宝钱财，这些虽足有20-30万，但却也提不起赵牧太大兴趣。而当那锦盒打开时候，却瞬间吸引了赵牧的注意力。第72章官至县令。赵牧望着锦盒中的东西，脸上露出了惊喜之色。在锦盒之中，正端放着一枚漆黑色玉石雕刻的精致印石，这枚玉印正是代表身份官爵的官印。赵牧剿灭金钱帮匪寇有功，特此官封2级，其领地所在地命名为神木县，赵牧任命县令。张合脸色一正，说道。张合一道令下，直接是将赵牧由平头老百姓小村长直接连升了2级，绕过了乡长，晋升到了县令，成了地方当官的。要知道，在领主世界早期起名纪元，并未形成固定国家，也没有国家这个设定，各方势力集团都是以城池为主，一城之主已经算是最大的官员了。然后各城池势力经过联合或融并，在中期发展成为联邦、公后，进而成为王国、帝国。然而无论怎么发展，怎么提升势力，若以后想要建功立业，想要成就宏图霸业，那就需要得到官爵，得到一种身份的认可。若没有官职，即便领地再强，做得再大，终是野路子暴发户，上不了台面，算不上正统。简而言之，神木村要想往外发展做远做大，身为村长的赵牧就必须要得到官爵，身份上得到认同，将来才有资格封王封侯。得到官职的好处也颇多，有了官职在身份上无疑是畅通了许多。除此之外，有了官职，神木村的发展较之以前就会快速很多，会有着相应官职 buff 加成，包括资源产量等等。其次，也能够更容易吸引文臣武将等英雄人物的投奔。最后，随着官爵的不断升级，赵牧将来有机会便可以自立为王，成就霸业。有了飞升龙喜这等巨宝，领地可进阶升级，其发展速度远超寻常普通玩家的领地，不是那些普通领地所能够比拟的，从一开始便远远领先，快速发展，出路狰狞。只要给赵牧充足时间发育，赵牧有信心赶超那些系统城池势力，将其吸纳或占领。赵牧也知道，神木村一旦崛起，必定名震天下。原因很简单，神木村的领地特性可以不断进阶升级，最终达到举国飞升。官职的获取则是建国的第一步，也是最重要的一步。官爵的唯一获取来源是需要玩家从当地城池城主那里获取，完成一系列的高难度任务，同时个人的声望、领地声望还要达到要求。总而言之，想要获取官爵可绝非易事。赵牧也没有想到，自己这一次任务过后，竟然直接被封了官职，比他预期要早上许多。不过这也理所当然，赵牧率领联军剿灭金钱帮，完成张合设下的任务，触发越级讨伐奖励，以及完成军令状，奖励翻倍再翻倍，4倍的奖励让赵牧的个人声望以及领地声望都达到了30多万，已经到了县令官职要求。而且赵牧剿匪也是为民除害，替张合铲除了心头大患，所以封官至县令理所当然，合情合理。城主大人不可。不过还没有等赵牧道谢，一旁的梁山急忙出言阻拦道。听到张合要封赵牧从村长直接提拔为县令，梁山脸色当即是变了，一下连升2级，这在以前可从未有过。哎，梁大人过虑了，赵大人剿匪之功，应当受此封。梁大人无需再言。张合语气十分肯定。哈哈，恭喜赵大人了。哎，这以后得叫赵县令了。是啊，今日双喜临门，我们不醉不归。见到张合态度坚定，大厅众人也都明了，纷纷向赵牧表示祝贺。一旁的梁山无可奈何，只好作罢。张合此举无非是看中了赵牧是大用之才，要将其拉拢过来。赵牧被封为县令，说到底还是兖江城的官员，将来做事也是要顶着兖江城的名号。但对赵牧来讲，被封官职已是好事，跟着谁无所谓，主要官印到手就行。丁，
恭喜玩家赵牧得到兖江城城主的认可，被封7品县令，获得官爵礼包。随后传来了系统公告，村长不当了，改做县令了。赵县令已上线。有玩家不禁玩笑道：该死，怎么什么好东西都被他搞到了。有玩家妒火在燃烧，我快要到眼山渡了，我倒要看看这个赵牧到底是什么牛马。剿匪任务完成，联军也随之解散。在酒宴之后，赵牧也准备离开兖江城。在他离开城主府的时候，便看到一直闪烁的好友信息，是邱泽给他发来的消息。牧哥，你快看看聊天频道，有玩家知道了我们在眼山渡兖江城，怕是要来找我们麻烦。邱泽发消息道。赵牧诧异，随即久违点开了聊天频道，看看世界的近况。黑雾森林组队探险的有吗？来稳定的，3缺1。邵氏部落收人了，你还在无依无靠吗？你还在东躲西藏吗？快来邵氏部落吧，这里将是你温暖的家。有没有采集挖矿的队伍？组我下。赵牧简单扫了几眼，在下面翻滚的信息中看到了几条关于他自己的。我觉得我们应该让赵牧说出这世界的秘密，我总感觉他知道些什么。我也有这感觉，就好像重生剧一样，若是普通玩家，他怎么可能事事领先？你疯了吧？你也不看看你多少级，人家一根手指头就捏死你，况且他3级领地，你兵有他兵多吗？怕啥？只要我们联合一起，他赵牧再厉害也是2胳膊2腿。这位仁兄说的在理，不能让赵牧独占了便宜，让我们吃亏。没错，我听说有几位2级领地的大势力对赵牧很感兴趣。看到聊天频道的讨论着关于他的信息，赵牧心中只有嗤笑，自己只是剿匪杀强盗，还没有对玩家领地出手呢，他们就想着来找自己麻烦，好好发育不行吗？不过让赵牧诧异的是，竟然有2级领地的势力对自己产生了兴趣。这个时候能够快速发展成为2级领地，俨然是不错的势力，在异变之前都是大家族或集团的存在，实力不容小觑。对此赵牧不以为意，他们若是敢来，定然让他们有去无回。第73章大汉村。对于这些吃饱了撑的没事干的玩家，赵牧根本不去理会，真正大势力的人此刻都在抓紧发育，养兵蓄战，而不是像他们一样在这频道上聊天口嗨。赵牧翻了下频道聊天信息，他所熟知的那些势力并未现身，偶尔几条信息则是求购一些东西，不过因为刷新太快，赵牧也并没有看清楚具体是啥。新晋2级领地清幽阁收人了，资源多，职位充足，快来加入我们吧。2级火风村找联盟的盟友，要求军事实力300以上，不要累赘。大量招后勤领地盟友，可派兵保护，需要定期交付资源，有意向的生活领主可以私聊我。随着玩家们的发育，陆陆续续也有不少领的升到了2级。赵牧看了几眼新出的消息，在这其中看到了几个熟知的名字。派兵保护，交付资源，这不是收保护费吗？后勤领地，我靠，我怎么没有想到还有这一策略？这样一来，自身领地就可以专心主攻军事实力，至于资源方面，则有后勤领地提供。这的确是个好策略。是哪个领地啊？敢招后勤盟友？原来是大汉村，10大2级领地之一，的确有着资格。找大腿，你要的我都会。能够有资格招揽后勤领地的势力，本身军事实力不弱，不然自己都保护不了，又怎么去保护别人？而且能出此计策，是早已经制定好了长久发展的策略方针。不得不说，这种长短互济的共生生存关系，的确能够在现阶段取得显著的效果。1+1远远要大于2，而对于这种发展模式，赵牧却也十分熟悉。不愧是大汉刘家，没想到抢了你们的至宝玺印，你们的发育倒是也没有落下太多。赵牧望着这消息，嘴角轻轻翘起，勾出一抹冷意。没错，这个大汉村正是之前刘家人建立的势力，他们自诩为汉朝刘邦的后裔，皇室血脉，如今再以大汉为名，欲重建大汉王朝之雄风。虽然赵牧抢夺了飞升龙玺，率先建立可进阶飞升的神木村，但毕竟刘家本身势力庞大，而且人数众多，经过这些时日的发展，大汉村也早早到达了2级领地。而他们所说的10大2级领地，并非是只有10个2级领地，而是2级领地中实力最强的前10位。当然，神木村并不算，因为神木村是3级领地，而且经此一役，神木村有了充足的资源，也能够冲击4级领地。大汉村，我记得在岭南的江都城附近，看来的得斩草除根了，不能养虎为患。赵牧眼眸微眯，眼神中迸发出一抹浓浓的杀意。大汉村的发展速度让他感觉到了危机。这刘家跟自己前世之仇不说，以后者阴险狡诈强势的作风，若任由后者做起做大，后面肯定不会放过自己以及神木村。即便赵牧不去找大汉村麻烦，他们也回来找赵牧的，与其被动等待，还不如主动出击。况且在上一世，赵牧便一直被大汉村频频打压，完全抬不起头来，这个仇赵牧可不能不报。自建村以来，赵牧都在努力发育，扩展兵力，现在神木村已经来到3级领地，
周边强盗匪徒尽数清洗一空，手中更是握有神木军这样的特殊军团。可以这么说，任何一个玩家领地都不是神木村的对手。大汉村字眼的出现，让赵牧心中的计划提前做了改变。原本他还想再发育会儿，等到合适时机，赵牧再去一个个找他们清算。但现在看来，斩虎要趁早，不能让他们成长起来。牧哥，现在商会发展缓慢，没有好的资源市场很难扩展。按照你说的，那些材料我都收购来，但是都卖不出去。随后邱泽详细告诉了赵牧关于木泽商会目前的状况，后者就像是初创业便遭受挫折的人，开始了自我怀疑。对此，赵牧是给予了他充足的肯定以及信心。没有人比他更知道邱泽未来的成就是多么伟大。以商人经商之道，势力扩展堪比各大帝国，足以称得上是一位雄才伟略之人。前期受到挫折很正常。无碍，我已经跟张城主打声招呼，兖江城的各大店铺，只要说出我名字，都可以达成交易。赵牧说道。商会的发展，除了敏锐的市场嗅觉之外，还需要畅通的人脉关系合作伙伴。现在木泽商会刚刚建立，根基不稳，很难与人与商家达成合作，只能做些简单的倒卖生意，但终究是薄利甚至亏本。如今有了赵牧的帮助，无疑拯救了商会。这样一来，木泽商会便可以同兖江城各个店铺达成合作关系，铺撒交易网，再加上邱泽的经营手段，相信商会用不了多久便会崛起壮大。至于那些材料继续收，卖不出去就运回村子，咱们自己用。这是5万金币，你收好，有什么需求再找我。赵牧叮嘱了几句邱泽，又给他留下了钱财，用来木泽商会的运作。对了，那些生活玩家中择优而选，混子就别要了，留着浪费钱财。另外，多留意那些炼器以及炼药的人，有优秀天赋的，一定要留下来，好生供奉。赵牧补充道。邱泽重点点头，将其牢记于心。木下商会发展，神木村相对于兖江城，后者更适合木泽商会的发展。待到时机成熟，赵牧便将商会搬回神木村，届时将变成木泽商会带动神木村发展。交代完后，赵牧便来到城外军中大营。因为剿匪结束，联军各自解散离去，大营中仅剩下赵牧麾下的5000神木军。恭喜主公喜提官爵，这样我们就是名正言顺了，以后行事也方便了许多。邓禹等人拱手相迎，每个人脸上都挂满了喜色。赵牧被封官，他们自然也跟着脸上争光。哈哈，赵牧仰面大笑。回主公，金钱帮物资已经全部运回村子了，各类资源不计其数。邓禹继续道。这倒要多亏了众华献计。赵牧含笑道，心中很是高兴，这些资源数目足以用恐怖来形容，这是属下该做的。邓禹开口道，诸位剿匪有功，当重重有赏，回村后我定好好奖赏你们。赵牧环视众人，开口道，我等愿为主公鞠躬尽瘁死而后已。韩信、邓禹等人齐声应道，回村。赵牧点了点头，随即翻身上马，率领军队返回神木村。第74章领地现状。回到神木村，赵牧便看到何山、吕不韦等一众人早早在门口等候迎接。恭喜主公，贺喜主公，即剿灭了金钱帮，又荣升县令，当真双喜临门，可喜可贺呀！吕不韦笑脸相迎。当金钱帮的物资运回神木村的时候，他可是被那庞大的数目给吓了一跳，20-30辆马车拉运，数量惊人。恭喜大人荣升县令！众神木村村民纷纷俯首恭贺，神情无比恭敬。正所谓一人得道，鸡犬升天，虽然说的不好听，但确实如此。赵牧获得官爵，身后领地追随他的子民自然也会受到福佑，感到无上光荣。而且因为赵牧荣升县令，其领地所在地封名为神木县，神木村自然也就不能再叫神木村了，得改口叫神木城了。虽然规模上不到城池级别，但是身份地位上到了。今晚犒赏3军，全村摆酒庆宴。赵牧朗笑道，谢主公，谢大人。闻言，无论是身后的将士还是门口的村民，脸上无不流出了愉快欣喜的神情。赵牧这么做也是有原因的，自己手下的将士连日来四处剿匪征战，为神木村捐躯奉献，没有休息时间，正好得此机会，赵牧让他们好好休息放松，享受生活，因为接下来一段时间将会有一场十分重要战斗等待着他们。得到赵牧的命令，全村上下都在准备着此次村宴，一排排桌子直接摆放在街道中，十字路口中间设有高台，则是赵牧与吕不韦等一众干臣的位置。晚上晚宴开始，村中家家户户老老小小都入座享宴，张灯结彩，欢声笑语，将士村民们都很快心，喝得酩酊大醉。丁，恭喜您举办村宴，领地民心加5。丁，恭喜您举办村宴，领地政治加5。丁，恭喜您举办村宴，个人政治加5。丁，恭喜您举办村宴，个人统帅加2。与此同时，村宴的举办也让赵牧与神木村收获了意外之喜。晚宴结束，赵牧回到房间，并没有回去，而是手掌一翻，飞升龙玺出现在其手中，
随即心神一动，领地信息瞬间投射出来。领地神木城县，等级3级，品阶稀有，领主赵牧，领地声望35万，领地战魂 3.2 万，特产红玄石，人口5762年1月5万，面积700mx 700m，民心101，治安100，繁荣度9891，政治文化100，经济154，军事力量 1.2 万，气运10，领地资源木材380万，石材360万，粮食400万，铁矿270万，特殊资源3000博石1500红玄石，领地资金342万金币2万银两10万铜文，军装神木军1万，弓弩手5000，工程器械6两，拥有建筑议事厅、民房、铁匠铺、稷下学院、云游商铺。2级城防2级石墙，耐久度1000，石质栅栏，耐久300，箭塔 X4， 耐久800。领地特性安居乐业，洞天福地，龙喜飞升，政通人和。触发条件民心、治安、政治文化、经济达到100。内容建造训练速度提高 100%， 资源产量增加 100%， 时长3天。领地册封神木县，发展速度增加，规模增加，吸引历史人物概率小幅度提升，矿类资源刷新了增加。与之前相比，神木村直接改名叫神木城，而因为封县，神木城的领地范围和人口上限都有所增加。如此同时，领地声望达到了35万，领地战魂 3.2 万，因为赵牧剿匪成功以及任务的完成，获得了大量的声望战魂奖励。在领地状态上，还增添了领地册封、政通人和的3天 buff。眸子在信息栏上扫寻着，当看到领地资源的时候，饶是赵牧的心境，此刻也是被吓了一跳。他何曾见过3级的领地各类资源就达到了200-300万，堪称恐怖至极。赵牧也是忍不住咧嘴笑了起来。有了这些物资，近期的领地发展所需要的资源就不需要愁了。因为之前升级3级领地的时候，资源短缺，神木城一些建筑设施还是2级，但现在仓库充足了，赵牧随即直接将城内各类建筑全部升到3级。随后赵牧又看了眼领地升级的条件，3级领地升4级，领主达到30级，领地声望达到10万，民心达到90以上，经济实力达到90以上，人口达到1万，领地繁荣度得到4000千，军事力量达到2000。升级消耗20万金币，木材60万，石头60万，粮食50万，铁40万。除了人口数目之外，其他方面神木城现在都已经符合条件，但人口这一方面可不是一时半会儿就能解决的。见此事稍稍放在后，赵牧关闭领地信息，随即打开了他的个人信息。人物赵牧，等级30级，官爵身份县令，所有属性提升 2%， 战力41858，名望30万，统帅27，政治25，谋略23，魅力14，幸运1，基础属性生命37610，攻击2920，穿甲912，防御923，暴击198，攻击速度777，移动速度852，力量485，敏捷394，灵力23。装备武器碎金弓稀有，头盔裂金头盔稀有，铠甲碧空铠甲稀有，护腿兽骨护腿精良，靴子灵蛇靴史诗，项链兽血项链精良，披风兽皮披风精良，戒指赤焰戒指史诗，护腕赤火护腕传说。赵牧看了眼自己的身份信息，官爵方面自然而然变成了县令，同时也因为有了官爵的加持，赵牧各方面属性都有了提升，官职越大，提升的效果也就越好。随后赵牧便将目光转向身上的装备，显而易见的只有护腿项链披风还是精良装备，其他都是稀有级别以上。明天去找仆员看看有没有适合的装备。赵牧沉吟道，之前他搞到的装备要么就是部位重叠，要么就让他给了韩信、许褚等武将，毕竟这些人也要领兵打仗，也要装备提高战力。仆员作为史诗级别锻造大师，自然而然会有装备打造出，而且都是精品以上，想来会有好东西。另外，之前赵牧去他那里锻造的时候，也留下了几张在拍卖行拍下的图纸，还有3万多领地战魂，应该又可以进行龙喜召唤了。赵牧沉吟道，之前领地战魂稀缺，现在却是要溢出了3万多领地战魂，可不是个小数目。另外，有了这些资源，稷下学院的科研技能也可以点了。
此次从兖江城回来，神木城的领地资源足够赵牧挥霍，不像之前那般拮据。不过这些都是明天的时候，现在的他只想着好好睡一觉，一觉到天亮。第75章磨刀。赵牧来到铁匠铺，因为建筑升级的关系，铁匠铺也变得焕然一新，比以往有所不同。锵锵锵，金属敲打声不绝入耳。来到铁匠铺，映入眼帘的是店门口放置的各种武器装备，而在门铺子里面，几个熔炼炉子烧得正旺，几名光膀子的大汉在不断敲击着烧红的铁块。再往里走是一个房间，一道背影正坐在锻造台旁边，像是认真研究着什么东西。仆员，你在干嘛呢？赵牧走近跟前问道。啊，原来是主公。仆员起身行礼。赵牧含笑摆了摆手，目光转向桌子上几张零散部件与图纸。当他看到那张绘着诡异图案的图纸时，赵牧脸上瞬间变了变。这是魔物，魔族的东西。赵牧骇色，拿起桌上的图纸详视着。这个图案他太熟悉了，上一世他与魔族打了不知道多少交道，他们的符箓图案，赵牧定然不会认错。哦，主公认得此物？仆员一脸茫然。这东西你是从哪里来的？赵牧沉声问道。这可是魔族的东西，仆员怎么会有这东西？难不成他与有染？不过看后者的样子，又不像是知道。难道他是装的？赵牧思绪飞速转动，他与魔族仇深似海，不共戴天。倘若仆员真的与魔族有关联，那他也绝不会姑息养奸。赵牧眼眸微凝，一股隐晦的杀气悄然凝聚。此物是我师父当初留给我的，也是师父留给我最终考验。这是一个刀的图纸，据说一把神兵利器，师父他老人家穷其一生都未能窥探其中奥秘，将其打造出来。仆员继续道，原也秉承先师遗愿，奈何材料未有，技艺未精，若能够将这把神兵利器造出来，原死而无憾。原来是这样，赵牧悄悄松了口气，原来他师父遗留下来的东西，虽然不知道他师父怎么得到的这东西，既然仆员与魔族无关，那就好办了。说实话，赵牧还真不舍得杀仆员，毕竟后者锻造手艺在这，赵牧可是十分爱惜人才。对了，主公，你之前说的魔物，那又是什么东西？想起之前赵牧的话，仆员问道。你的这张兵器图纸，实际上是魔族之物。赵牧道。魔族？仆员一惊，那是一支十分可怕的种族，不属于我们这个世界。赵牧脸色阴沉，十分不愿提及，不想去回忆。上一世魔族突然的降临，以及他们的强大，让人窒息，也让的这个毫无准备的世界遍体鳞伤。魔族的强大是无疑的，不光是他们肉身实力上的强悍，他们所穿戴的武器装备上也都比这个世界的厉害许多。不属于这个世界。仆员说道。我曾听先师提起过，这张刀的图纸是他帮助某个大势力锻造武器时候，那大势力邻作酬劳送给他的。哦，哪个大势力？赵牧眉头一蹙，开口问道。不清楚，是先师年轻的时候，据说是在凤栖州地域的一大家族势力。仆员说道。凤栖州？赵牧沉吟道。这个凤栖州在东山大陆的中间位置，那里土地富饶，势力繁多，当初魔族入侵就是从那里开始的。赵牧猛然想起，神色惊疑。按照时间推算，魔族入侵还得数年以后的事情，在此之前，领主世界并未传出任何有关魔族的事情，魔族对于这个时间段的人们来说，还是个完全陌生的名字。可听仆员说是他师父的事情，那也是老早之前的事情了。那个时候怎么会出现魔族？或者是与魔族有关的东西？难不成那凤栖州真有什么古怪不成？那个所谓的古老势力早暗中跟魔族勾结？当然，这一切只不过都是赵牧的猜测而已，至于真假还需要深究。有机会得去趟凤栖州看看。赵牧沉吟道。魔族之事，姿势体大，他必须谨慎认真对待，但是现在他实力还不够，有些东西难以触碰，等到他变得强大之后再去调查。随即赵牧目光再度转向眼前的图纸，图纸并未标志说明是什么等级什么装备，只是上面刻着隐晦的纹路图案。赵牧学过锻造，也是2级的炼器师，这样的装备图纸只能在装备打造完成后才会有所显示具体装备信息。神秘图纸，兵器名未知，种类刀，品级传说，所需材料灵兽魂魄 X10，碧水珠 X10，魔龙骸骨 X1，传说玄铁 X2。传说级别。当看到图纸品级的时候，赵牧瞬间心动了。仆员擅长造刀，早在之前赵牧便想着能够找个好点的刀让仆员锻造，正好更换他手中武器。传说级别的武器的确让赵牧很心动。这材料，不过当他看着图纸上的所需材料，不由得暗暗扯了扯嘴角，这些材料的搜寻难度可相当不容易。灵兽魂魄还好搞些，击杀灵兽就有几率掉落，要10个，目前赵牧身上有1个，这个慢慢攒就行。碧水珠则是需要在海域击杀妖兽，亦或是采集稀有矿物、植被珊瑚、捕猎钓鱼才有机会掉落，
难度也算中等。至于魔炎龙骸骨，则是需要击杀百级灵兽魔龙才会有机会掉落。这魔炎龙比起赤炎却还要强横，当下以赵牧的实力，连想都不要想。最后需要传说玄铁，难度也更大了些。玄铁是炼器师从铁矿中熔炼提炼而来，然后再从中提炼出精良玄铁，再从精良中提炼出稀有玄铁，再然后从中提炼出史诗玄铁，在史诗玄铁中熔炼出传说玄铁，一次比一次困难复杂。若5点10成金级别的大师根本难以做到。简而言之，传说玄铁的提炼则需要传说级别的炼器师才能够提炼，而蒲原只是个史诗，顶多他也只能锻造出史诗玄铁而已。这是本质上的门槛，很难越级实现。虽然这些看起来难，不过这也不无可能。灵兽魂魄、碧水珠等这些材料，赵牧可以慢慢攒，也可以去拍卖场市场购买，或者说等实力机缘足够，赵牧也可以自己搞到。魔龙骸骨相对困难些，毕竟百级灵兽，以赵牧现在的实力，可还不足以碰到他一根汗毛，想要快速获得，只能够交易市场购买了。至于传说玄铁，虽然看上去没有可能，但赵牧只要把蒲原进阶成传说级别英雄，不就可以了？第76章适应披风。铸刀所需的这些材料都十分稀缺，仙师也只给属下留下了一块魔龙骸骨。蒲原叹了口气道：可即便如此，原的技艺未到，就算将所有东西准备齐全，恐怕原也难有能力打造出此刀。说完，蒲原便是摇头长叹，他无时无刻不在思索铸刀，不断提升锻造技术，可惜依旧无法达到图纸上的要求，无法完成仙师遗嘱。不过赵牧听来倒是一喜，眼下最难搞的魔龙骸骨已经有了，这倒是省去了赵牧不少时间，这就好办了呀。主公对这刀很感兴趣，像是看出了赵牧的喜爱。蒲原道。赵牧不加掩饰的点了点头，传说级别的刀，而且还是魔刀，任谁能不心动？若是主公喜欢，这图纸便赠与主公。蒲原道，他没有能力铸造此刀，还不如送给别人。我要这图纸有何用？我又没你那铸刀技术，给了我也是白瞎。赵牧无奈瞪了他一眼，摇头苦笑，随后目光一凝，正色道：这刀还得你来造，但是所需的材料我可以帮你凑齐，而且我还能够让你更进一层，达到传说级铸刀大师。闻言，蒲原脸色一凛，神态十分恭敬，对赵牧拱手道：若主公能够帮原铸刀，完成仙师嘱托，原感激涕零，刀成之后就赠与主公。一言为定。赵牧眼前一亮，含笑点头。赵牧随即发消息给邱泽，让他在兖江城交易市场留意铸刀的材料，不管花费多少钱财都要搞到。他原本还愁魔龙骸骨的材料，却没想到蒲原的老师早就给其准备好了，这倒让赵牧方便了不少。毕竟那魔龙可是百级灵兽，实力强悍，即便那带领数万神木大军去屠龙，成功率也不会高于1成，几乎微乎其微。魔族的装备威力巨大，对这个世界的人来说无疑都是巨宝，更何况这还是传说级别的刀武器。要知道蒲原铸刀有一手，经过蒲原的锻造，刀类武器威力将提升 50%， 传说武器本来威力强大，再提升 50%， 收益可想而知。所以这刀还得让蒲原来铸。对了，你这里有没有我能用的装备？要护腿、项链、披风。赵牧想起了来这里的目的。哈哈，主公今天还是真来对了。昨天晚上那会儿，属下就刚刚打造了一件不错披风，主公若是见到了，保证喜欢。蒲原搓了搓手，嘿笑道：赶紧的，别卖关子了，快拿出来。赵牧笑骂一声，督促道。蒲原转身在翻箱倒柜，片刻后拿出了一件黑色的披风。赵牧望着这件黑色披风，顺手摸了摸，模样质地平平无奇，没啥特点，顶多算是稀有级别的装备。不过赵牧知道，看蒲原这般，想来这披风另有奥秘。适应披风，品质稀有，基础属性：生命1200，防御63，增幅属性：移动速度正 5%。特技：适应刺杀，短暂隐身3秒钟，移动速度增加 50%， 现身时对目标造成 150% 的伤害，若出现于目标后方则造成3倍伤害，若一击击杀目标则重置技能冷却时间 CD 10分钟。战力3999。简介：出自锻造大师蒲原得意之作，据说是每个刺客所追求的梦想。整件披风属性并不突出，甚至比起他身上其他稀有装备都差了许多，唯独增幅属性增加 5% 的移动速度，却让赵牧眼前一亮。毕竟速度这一项在战斗中可是十分实用。不过当赵牧的视线继续往下挪动，看到了装备的特技，整个人都愣住了。这极品啊！赵牧眼珠子瞪大，死死盯着装备特技，心中难以言语的激动。这个是隐刺杀，堪称刺杀技能极品，隐身加速暴击击杀，该有的效果都有，而且击杀了目标后重置技能冷却时间，这一点太变态了。以赵牧的实力，使用适隐刺杀后，从敌方身后攻击造成3倍暴击伤害，几乎没有谁能够承受得住这伤害，击杀目标
然后技能重置，可以继续隐身。这技能到了赵牧手中，几乎杀人于无形。虽然这件披风只是稀有，但是仅凭这技能装备，就算是拿史诗级别的装备跟赵牧换，赵牧都不会换。主公可还满意？仆员搓了搓手问道。说吧，你想要什么赏赐？赵牧道。主公能够帮助我完成铸刀，已经是对我最好的赏赐了，属下乃能还在讨要什么奖赏？仆员摆手笑道，主公若是喜欢拿去便是，那我就却之不恭了。赵牧面色一喜，随即将饰影披风穿上。穿上饰影披风虽然并没有给赵牧战力数据提高多少，但却对他的实战作用比一件史诗甚至传说级的防具要来得多。至于剩下的护腿项链，仆员并没有锻造，赵牧也没再逗留，离开了铁匠铺。现在神木城的领地战魂已经达到了3万多，领地资金300多万，足够赵牧挥霍。赵牧打开领地界面，找到稷下学院，便将之前点科研技能全都升到了3级。随后又点了2个军备技能射术精通，增加远程兵种攻击力 1%， 弓弩暴击，增加远程兵种暴击伤害 1%， 每升1级数值都是增加 0.5%， 以及2个科研与1个内政，都是增加资源产出以及增加助手任命收益的。随后又将新点的全部升到了3级，因为当前领地3级，所以研究技能点也只能最高升到3级。做完这些，总共消耗了赵牧10万左右金币，1万千不到。随后赵牧又点开了龙喜召唤，再进行英雄招募。丁，消耗1000领地战魂，成功进行5连抽。刷刷刷，瞬间5道人物卡片虚影出现在赵牧眼前影响上。张辽、郑国、屈原、赵构，稀有英雄碎片。啊，给我赵构干嘛？真晦气。当看到第4个人名的时候，赵牧也是愣了愣。张辽同许褚一样，都是史诗级武将，三国时期曹魏的名将，而郑国与屈原都是战国文臣。至于赵构家，更是玉户小的纸上谈兵。赵牧要是让他带兵打仗，还不如派一名强盗匪徒去打仗呢，至少那强盗知道打不过就跑。而且赵构也是蓝色稀有英雄，赵牧要来也无用，旋即他只选择了张辽、郑国、屈原，赵构则直接被赵牧熔炼分解，得到一个稀有英雄碎片。而后赵牧又点开了旁边的英雄兑换商城，英雄人物进阶需要满足3种条件，一是等级，二是进阶材料，三是足够的英雄碎片。想要帮助仆员进阶，而且还是史诗进阶传说，所需材料自然不少。找到史诗英雄兑换栏，扫寻了许久，终于找到了仆员，30个仆员英雄碎片，需要50个史诗英雄碎片兑换，分解一个史诗英雄才得到一个史诗英雄碎片，50个碎片，也就是说赵牧要召50个史诗英雄才行。第77章南下计划。史诗英雄本就稀有，若有谁能够拥有，肯定会将供奉着，哪会将其分解成碎片？不过话说回来，英雄碎片兑换这也是飞升龙玺所独有的功能。寻常玩家能够在酒馆中遇到都是稀有左右的英雄，史诗级的英雄所获得的概率也只不过有 5% 左右，珍贵程度可想而知。至于传说级，连想都不用想，几乎不可能，就算有，那也只是 0.00001% 的可能。但赵牧不一样，他拥有飞升龙玺这种逆天宝物所特有的龙玺招募召唤的英雄人物，起步便是稀有级别，这也无疑增加了召唤史诗级别英雄人物的概率。或许对常人来说，招募史诗级别英雄十分困难，但从以往龙玺召唤的情况来看，这对于赵牧来说却并不那么难。而在等级上，赵牧身上一大堆英雄经验丹可供其享用，另外仆员待在神木城，驻留在铁匠铺工作，也能自动获取经验升级。至于进阶材料，每个英雄所需的各不相同，而像仆员这类锻造大师所需的进阶材料，则是需要一本名叫《天工开物》的奇书。天工开物，我记得在岭南一处古遗迹中有，届时可以去找找。赵牧沉吟道，仆员升阶的事情并不急于一时，而且也不是一蹴而就的事情，眼下赵牧先把英雄碎片凑齐再说。丁，消耗1000领地战魂，成功进行5连抽。赵牧连续进行了10次5连抽，总共得到了23个史诗英雄，1个传说英雄，剩余都是些有英雄或者碎片。然后赵牧又在这23个史诗英雄中挑选了3名英雄留下，其他的都让赵牧分解成了20块碎片。这3人他们分别是武将高长恭、英布、文臣赵普，还有一位传说级别的英雄，便是李靖。高长恭就是兰陵王，又帅又能打；英布汉初名将之一，刘邦的得力干将；赵普这是曾以半部《论语》治天下而称的治国辅君的能臣，而李靖更是辅佐李世民夺取天下的文武兼备的能臣。拜见主公！4人恭敬对赵牧行礼。赵牧点了点头，随即回到领主府大厅，召集众人前来议事。没过多久，吕不韦、韩信等一众文武全部赶来。不知道主公召我等前来所为何事？陈宫率先开口问道。赵牧没有看他，而是眸子端视着面前的地图。这张地图绘着的不是掩山渡的地图，而是岭南的地域图。众人看到地图也都明了，
吕不韦问道：“主公是想南下？”赵牧点了点头，转过身来对众人道：“没错，我是想南下。”众人微微一诧。陈宫搓着胡子，悠悠道：“神木城往北之地是山脉森林，东面是滩涂湖泽，再东就是海边了。这两面所有的匪徒势力都被我们神木大军清扫一空，而西面越过兖江森林，到了兖江大平原，那里则是兖江城的势力范围。主公现在已经是兖江城城主册封的县令，自然不能再去往西扩展，为今之计便是南下。神木城北面是延绵群山密林，东面是大海，这两块区域赵牧都已经基本占领，神木城的领地旗帜也早已经插在那里。而西面则是兖江城的势力范围，既然赵牧已经成为兖江城的县令，那里也算是自己半个领地，赵牧想动也动不了，而且他也不能动。侵占领主领土，那可是直接对其领主宣战。赵牧若是攻占了兖江城领地，那他就成了兖江城的叛徒，自己的县令头衔可就没了。思来想去，眼下只有南下是唯一扩充势力的最好办法。因为早在领地选址的时候，赵牧就已经想好了，这个位置西北两面靠山靠林，东面是海，南面是兖江，四周各有险阻，正是前期发育的好地方。邓禹等几名谋臣皆是点了点头。主公心中已经有目标了吧？吕不韦问道。没错，我想先下兖江南岸的领地，然而再慢慢侵蚀，最后直指江都。其中有个叫大汉村的领地，我必定灭了他。赵牧手指向地图，向众人描绘道。当说到大汉村的时候，赵牧眼眸中迸射出一股浓浓的杀气。大汉村，看样子主公好像跟这个大汉村有仇啊！在场众人都感受到了这一点。主公，末将原作先锋，替主公踏平大汉村。右手边韩信、冯异为首一众将士皆是抱拳拱手。不过想要南下，首先要渡过这湍急的兖江啊！陈宫愁眉道。在兖江下游之处有一桥梁可以通过，就是路远了点。邓禹回答道。听到绕远路，韩信眉头蹙了蹙，道：主公，绕路不光加大了军备的消耗，恐怕也会影响到战争局势啊。兵贵神速，行军本就是耗时耗力，绕到下游过江，虽说能够顺利过去，但却会消耗不少时间，甚至会被敌人率先察觉。虽说费时费力，但只要在南岸站住脚跟，以我们神木军的实力，必定一往无前。冯异接过话来说道。他很有信心，虽说前面绕路过江费些实力，可一旦神木军站稳脚跟，那边的势力没有几个能够拦得住他们。话虽如此，可日后的军备物资人员补给呢？增援调兵呢？又得消耗不少时间。韩信道。所消耗的时间可以用结果来证明值不值得。冯异回应道。赵牧没说话，沉吟思索着，这一点也是他顾虑的。神木城邑没有船二没有水军，想要南下渡江，只能去下游绕路，可绕路又费时费力。爱两位何须为此争执？见到二人争吵起来，一旁的郑国摆了摆手，随后对赵牧笑道：主公何须为此事烦忧？我们在这边最近距离直接造个桥不就好了？造桥？众人愕然。赵牧也曾想过造桥，但江水湍急，两岸地势险峻，普通工人很难完成。不过片刻后，赵牧恍然想起，郑国是曾经给秦始皇修渠的引水修渠、水利工程师，所以造个桥对他来说应该不成难事。好，此事就由你去办，务必要把桥修好。赵牧接着道：不为，你便协助郑国，所有物资人力，但凡要求，皆都允诺。属下遵命。二人躬声道。赵牧心中十分高兴，若大桥造成，神木大军直接可以从神木城门口直接到达对面兖江南岸，这将会给他省去了不少实力。韩信，这些日子直到郑国造完桥，你们都要时刻盯紧军营，加强训练，绝不能松懈。等到桥修成之际，便是我们南下之时。赵牧看向韩信等人开口道。是，属下遵命。韩信、冯异几人躬声应道。第78章聊天兑现。经过此次商议，赵牧定下了南下的目标，不过想要南下，就得先把桥修起来，这样神木城才能够畅通无阻渡过兖江。修桥是一件费时力大工程，更何况还是具有重要军事意义的大桥，赵牧自然要认真对待，这是他打开南面地域的入口。所以赵牧便发消息给邱泽，让他从兖江城交易市场花费大价钱购置了一张大桥图纸，随后又交给了郑国，后者得到此图，外加上领地的特性加成，原本估算得1个多月时间，现在差不多需要1周时间。而郑国修桥的同时，赵牧也加速兵营训练。之前因为领地资源短缺，赵牧只训练了弓弩手，而现在神木城的领地资源可以用爆满来形容，所以赵牧便肆无忌惮地开始了士兵的训练培养。与此同时，赵牧也命令河山加紧流民的招收。现如今领地升级各个方面条件都已经得到，就差领地人口了。只要领地人口一到，赵牧便立马将神木城升级。3级领地与4级领地可是有着巨大的差别。静等待着桥修建完成，原本会以为平淡的过去，可谁曾想一场风波悄然而至。兄弟们，
我知道赵牧的领地了，我知道神木村在哪里了。还神木村，人家都改名叫神木城了。真的假的？在哪里？卧槽！超级无敌劲爆大新闻！吃瓜群众小板凳已经做好了。我靠，大佬家的位置要被爆出来了吗？这则消息发出，瞬间引起轩然大波，万众瞩目。赵牧神木村自异变以来，便一直牵动着众人，成为大家关注的对象。如今终于看清真相，引起各方轰动。嘿嘿，想要知道赵牧领地在哪里的，加我好友私聊。价格嘛，1万金币不过分吧？那知道消息的人随后说道：“我靠，黑商，这尼玛都能贪图利益，1万，你咋不去抢啊？想钱想疯了吧你？1万金币都够老子吃喝玩乐1整月的了，天天总统套餐。1万金币对于这些玩家来说，确实不是个小数目。起开，别当老子财路，一群没有眼见的家伙，懒得跟你们见识。”那名知情玩家开始富有情感的演讲：“你们不需要，并不代表别人不需要。难道你们就不希望见识一下神木城模样吗？不想知道赵牧身上的秘密吗？为什么他总能够快人一步？他身后到底有啥势力？他的领地发展为何这么快？难道你们都不想知道吗？”他的话敲击着众多玩家内心的疑问。没错，我们是想知道，但我们不想知道他领地的位置。就是眼山渡离我们这里太远了，就算知道了具体位置又怎样？即便能够天书传送过去，光拿路费就够我1个月的生活费了。其中有人回答道，而那人不说话了。哎，刚才那位朋友还在吗？看到了加好友。一人发出消息，想要知道赵牧的领地位置。我靠，这不是炎黄村的村长黄岩吗？难道他也对神木城感兴趣？有玩家认出了那人的身份。那位朋友加个好友，我们可以详谈。又有人发消息道，又有人认出他来，是10大2级领地之一的芙蓉村的村长，因为有身份标识。紧接着陆陆续续有人要知道赵牧以及神木城的具体位置，这还是明面上的，暗地里加好友了解的也不在少数。而好巧不巧，这个时候赵牧也正好闲暇时间打开了聊天频道。当他看到这些消息时，不由得嗤笑了一声。我领地就在兖江下游附近北岸，想来的欢迎。赵牧直截了当坦白了神木城的位置，因为他知道自己的领地位置根本瞒不住的，让众人思来想去的，还不如直接告诉他们。我靠，卧槽，大佬出来了！我靠，大佬不愧是大佬，自报家门，这气量无人能敌。哈哈哈，人家都自己说出来了，那刚刚卖位置的哥们傻逼了吧？我就想问问，卖出了没有？有人找你退货了吗？有人嘲讽道。那人欲哭无泪。赵牧，你总算出来了，说吧，将你知道的秘密说出来，跟大家分享。毕竟我们都是华夏同胞，应该互相帮扶，而不是自私独吞。一人开口说道，很居高临下，像是长辈在教导晚辈一样。这种感觉让赵牧很不舒服。他直接道，你是傻逼吗？那人回应道，还要让我再骂你一遍吗？赵牧回道，你是个傻逼吗？让我把秘密说出来。如果换作是你，你会把秘密说出来？想知道秘密吗？过来凭本事拿，别在这里巴巴。我领地位置你们都知道了，康芒北鼻。狂妄，嚣张，这是除了神秘之外，赵牧给他们留下的新的印象。太嚣张了，公然挑衅叫板，十分狂妄。不过这对于那些吃瓜群众来讲，可是有好戏看了。赵牧，你别狂妄，我只是希望你不要那么自私自利，要学会分享，这样我们华夏区才能够崛起，不会被其他区域外族欺负。那人强忍着怒火，义正言辞道，自私自利，学会分享。赵牧笑了道，你不自私，你喜欢分享，你咋不把你资源金钱全都分享给大家，搞个共享福利多好，隔着站着说话不腰疼。赵牧，知道的多不一定是好事，藏有秘密可能会给你招来杀身之祸。炎黄村的黄岩开口道，没错，我奉劝你不要恃才傲物，目中无人，赶紧把秘密交出来，你身上肯定藏有什么宝物。芙蓉村村长道，别整那些有的没有，你们羡慕嫉妒恨就直说，何必整这一套？有本事就过来拿，我的秘密就在我身上，我的宝物就在这里，有本事带兵踏平我神木城。赵牧回怼道，宝物在这里，领地位置告诉你们了，过来拿便是，何必在这里逼逼赖赖，赶紧回你领地鸡窝里看看母鸡下蛋了没有，多煮几个鸡蛋给自己补补脑子。对面几人背对的哑口无言。哇，我本以为大佬打架牛逼，没想到对线也是一流的，厉害，真是大开眼了。这群人有那贼心没那贼胆，都是小人儿，大佬不要理他。这大佬的脾气咋跟我那同学一样呢？他也叫赵牧。吃瓜群众回复道，行，你有种，赵牧你最好别后悔。芙蓉村村长留下狠话之后便没再说话。威胁他？赵牧从来不怕威胁，而且他只会让别人后悔。第79章，南下的准备。回对了那些人后，
赵牧也懒得跟他们再费口舌，随即关闭了聊天频道，不再去理会。虽说赵牧并没有将这群人放在眼里，仅凭现在阶段的发育，没有那个领地势力会比神木城强，但不怕贼偷，就怕贼惦记。况且等到桥修好，赵牧举兵南下，那神木城这边的防守势必就会变得薄弱。万一他们这群人不讲武德，正好发现神木城兵马人数减少，搞偷袭咋办？想要别人怕你，就得先把别人打怕。在这世界，谁的拳头硬，谁说话就好使，就是这么简单。赵牧之前在频道里现身发言，以及说的那些话，就是要给那些对神木城蠢蠢欲动、觊觎他身上秘密的人一个下马威。而且他所说的那些话，报出位置，发出挑衅，会让别人以为他在神木城早已设下陷阱，埋伏重兵，引诱玩家前来，所以这群人也肯定不会来。这样一来，也打消了之前那群人要来攻打神木村的念头，让别人以为他还在神木城待着。实际上，赵牧以及神木城大部队早已经南下了。赵牧此举也算是玩了一个小小的空城计，心里拿捏得死死的。神木城所在的位置，东面靠海，西北两面都是山脉密林，即便赵牧给出了位置，他们也一时半会儿找不到。不要忘了，还有一点，赵牧可是兖江城的官员，兖江城的县令的领地被人袭击了，兖江城肯定不会坐视不理啊。所以那些对赵牧对神木城图谋不轨的人，在动手之前，也得想想能不能承受得住兖江城的怒火。毕竟那可是系统城池，佣兵10数万之多。不过总归会有一些好事者或者敌方的人，虽然他们大部队没到，但是却派遣密探前来打探虚实。而此时若赵牧正在南下，被他们看出些端倪，恐怕倒会有不小的麻烦。但终归根底，只要加强神木城的防御工事，来多少人也无济于事。想要解决后顾之忧虑，那就先要提高神木城的城防建设。所以在训练士兵的同时，赵牧也命人着手修建城防建设。别忘了，神木城特产资源中有稀有的薄石，其材质十分坚硬，比起常规石头城墙还要好上数倍不止。用薄石城墙来替换原先的普通石墙。然后赵牧又修建了8个箭塔，分列神木城东西南北4个城门口。再加上之前赵牧点了科研城防建设，强化城墙，提高城墙血量与防御力，强化守备，提高箭塔等防御建设的攻击力。这样一来，整个城防建设无疑是又提升了一个档次。做完这些后，赵牧心里也踏实了许多，随即着手准备南下的事情。行军打仗，除了人力物力之外，还有一点至关重要，那便是药力。一个好的行军医疗队，在两军对垒之中，可是有着至关重要的作用。而这跟赵牧之前提到的士兵人手一颗疗伤丹药的事情不谋而合。随即赵牧便去了趟药铺，来找易硕。易硕的本事无庸置疑，医术精湛，妙手回春。赵牧便是想让他担任南下行军医师，而这也是之前赵牧想要招揽的他的原因之一。过几天我就要挥军南下，想让你做我们的军队的军医，不知道易姑娘意下如何？赵牧对易硕问道。大人，要南下，又要打仗了吗？这一打仗，不知道要死多少人。易硕问道。大人不是已经平定了周边兖江流域，清除了山匪，为何还要南下？为何南下？为了神木村，为了给更多流离失所的平民一个安稳的家园。赵牧不假思索道。现如今的天下，纷争不断，战火频频，无国无家，百姓流离失所，民不聊生。想要结束这一局面，唯有天下一统。偏安一隅已经成为不可能，即便你不去侵略别人，别人也会来侵略你。赵牧继续道。大丈夫当提3尺之剑，立不世之功。我想要的是要建立一个一统的国家，你愿不愿意帮我？赵牧看向易硕道。原来这就是大人的志向。易硕神色动容，随即缓缓作揖，对赵牧诚恳道。小女子愿意帮助大人完成梦想，誓死无悔。丁，易硕对您好感度增加500。丁，易硕对您好感度增加500。丁，恭喜您与易硕亲密度增加1000。丁，易硕忠诚达到100。丁，恭喜易硕成为死忠，全属性增加5%。获得能力舍身。耳边传来的提示音让赵牧微微一愣，旋即看着眼前的易硕，脸上露出了欣慰的笑容。之前赵牧所召唤的武将文臣，亦或是招降的土匪，都是通过飞升龙喜而召唤招降的。因为飞升龙喜的缘故，赵牧所召唤或招降的英雄强盗都是100%的忠诚。但易硕不是，后者是赵牧正常招揽而来的，所以忠诚度不可能是100。而现在易硕成为了死忠，而且还多了个技能舍身，这让赵牧十分欣喜。舍身，永久牺牲自身生命力来治疗人物伤势，牺牲越多，治疗效果越好。看到这个技能的介绍，类似是一种舍身献祭，永久性的牺牲生命力来换取人物的康复，十分霸道。有了你的这句话就够了，哈哈哈！赵牧仰面一朗笑，随即问道。对了，易硕，你现在一天最多能够制作多少疗伤丹药？疗伤丹药？
那得看几级的丹药了。2级丹药会少一些，1天100多颗；1级的话多一些，差不多1天1000颗左右。易硕回答道。1000多颗。赵牧沉吟道：1天1000颗，1周的话也才7000颗，还不够他神木军团分配的呢。能不能1天达到2000颗？赵牧试探问道。2000颗？易硕柳眉微蹙，随即缓缓舒展开来道：光我一个人有些难度，若是加上刘老他们帮助，或许能够达成。不过炼制药剂需要药材，大人要如此庞大的数目，眼下药铺的储备可不够啊。易硕随后又道：药材这点你大可放心，只需要完成我的要求。赵牧说道。只要易硕能够完成这个目标就行，至于药材方面，赵牧自然有门路。别忘了他之前占领的玉兽帮在眼江谷地，那里草药丰盛密集，而且该领地的特产就有草药，看来得去一趟玉兽帮了。第80章玉兽帮的兽骑兵。玉兽帮特产山蒜与草药，山蒜有着驱毒清胀的功效，而这里的草药指的是最低级的草药，1级草药是炼制疗伤丹药的必备药材。与易硕敲定下炼制丹药，1天2000颗丹药的炼制可不是个小数目，除了要付出人力之外，也需要大量的药草。不过好在都是些1级疗伤丹药，以目前的阶段，赵牧可没有大量的资源来炼制高级的。原本赵牧需要草药，只需要传句话的是让玉兽帮的人直接送药材过来就行，但是赵牧准备亲自前去一趟。除了为了药材之外，还有一点则是为了玉兽帮的军队。早在之前赵牧去唐园村的时候，在替唐园村清理匪患的同时，赵牧便将招降而来的强盗们送往玉兽帮去训练，那里凶兽密集，是锻炼杀伐的绝佳之地。而更重要的一点则是为了他的宠物赤岩雀。赤岩雀在孵出来之后，赵牧便给他吃了经验丹，等级来到了15级，可至此之后就没有动过。宠物经验与人物不一样，他想要升级，除了经验丹之外，那只有通过猎杀异兽、妖兽甚至灵兽来获取了。而玉兽帮周围的眼江谷地大森林正是凶兽密集之地，所以此次赵牧亲身前往玉兽帮，更重要的还是为了赤岩雀。赤岩雀可是高阶灵兽，而且还是飞行灵兽，拥有上古凶禽的血脉，实力强劲，将其培养起来可抵数十万大军，值得赵牧培养。而说到宠物，赵牧也将与赤岩雀一同孵化的冰魔狼送给了韩信，赵牧也喊着韩信一同前往。至于演武场训练士兵的事情，就交给冯异与李靖，2人的才能不比韩信差多少。因为严海本是玉兽帮的人，所以此次前往玉兽帮，赵牧便让严海跟着一起去。早上出发，一路马不停歇，赵牧一行人很快便来到了玉兽帮领地，拜见主公。见到赵牧等人到来，驻守玉兽帮的统领张浩亲自出门迎接，早早在寨门口等候着。见过2位将军。随后张浩又对严海、韩信2人抱拳道。严海点了点头，道：张浩，主公安排之事你可办妥了？因为张浩曾是严海举荐驻守玉兽帮的，所以严海对此格外看重，若是后者办事不利，恐怕也会牵连到他。哈哈，那是必须的，我张浩办事，海哥你还不放心？张浩朗笑道，不过却是被一旁的严海狠狠瞪了一眼。张浩收起了嬉皮笑脸，脸色一正，抱拳对赵牧躬声道：回禀主公，您要的草药早已经装载完毕，请您过目。赵牧笑了笑道：很好，你做得不错，带我去看看。得到赵牧的夸奖，张浩咧嘴黑笑，随即立马转身带着赵牧等人进了营寨。在寨门里面有着4辆马车，大小箱子麻袋不下100个，装得满满当当。这些箱子麻袋里装的都是赵牧想要的草药，除此之外也有各类珍贵的药材，几乎玉兽帮仓库的药材都在这里了。毕竟是赵牧的要求，张浩跟着严海投向了赵牧，这次办事自然要办得漂漂亮亮。很好，赶紧派人运往神木城，别耽搁了使用。赵牧道。是。张浩咧嘴一笑，连忙叫人忙活。4辆马车在一小队人的护送下，向着神木城进发。随后赵牧手臂挥动，打开了玉兽帮领地信息。因为玉兽帮在存留之初，赵牧便是将它作为一个练兵基地，所以其他信息赵牧看都未看，目光紧盯军事实力与兵力上。军事力量5979，兵力部队兽骑兵1万，步兵1万。看着这几条讯息，饶是赵牧也有些暗暗吃惊，玉兽帮兵力远超赵牧的预期，毕竟玉兽帮不是飞升龙袭所建立的，所以赵牧并不能实时查看。将近6000的军事力量，1万兽骑兵，1万步兵，这数量比起神木城只多不少。不过神木城拥有特种兵团神木军，这才在军事力量上占据优势。1万兽骑兵，1万步兵，不错，远超我的预期。张浩你做得非常好。赵牧对后者称赞道。哈哈，谢谢主公夸奖，这是小的应该做的。张浩连忙搓手笑道。兽骑兵可是比起普通骑兵要强悍许多的兵种，也正是因为如此，他的训练难度要比普通骑兵大上许多。在这段时间内能够训练这么多兽骑兵，赵牧猜测肯定是有着特殊加成。
这些士兵是谁训练的？赵牧问道。回主公，正是啊。张浩拍了拍胸脯笑道。哦。赵牧惊诧了一声。回主公，张浩天生对异兽亲和，所学的御兽术比起属下只强不弱。严海开口道。原来如此，没想到会有这样的人才，当初你推荐他看来是明智的。赵牧随后道。属下也是为主公分忧，自当尽心尽力。严海恭维道。那这是奖赏给你们的。赵牧满意一笑，随即拿出10颗英雄经验丹分给了二人。谢主公。张浩与严海二人接过丹药，感受到丹药中浓郁的能量，脸色充满着激动之色。他们能感觉到，若是吃下这颗丹药，他们的实力定然提升不少。二人也不再多说，当即一口吞了下，5颗丹药直接让二人提升了2、3级。二人神情更为激动，连忙抱拳对赵牧再次谢道：“走，带我去兵营看看。”赵牧道。张浩领命，连忙带着赵牧赶往了演武场。御兽帮的兵营在后山的密林一处宽敞的空地，还未来到演武场，赵牧便听到了阵阵兽吼之声，尘土飞扬，地面震动，便看到在那滚滚烟尘中跑出一道道兽影。这些都是犀角兽最为普遍的异兽坐骑，体型庞大，耐力强，冲击力强，所以这些犀角兽骑兵也被称为兽重骑。而除了犀角兽之外，在演武场旁边还有一批骑兵异兽，它们相比后者身躯娇小修长，好似直立行走的蜥蜴，仅足够承载一人。这些异兽名叫迅疾兽。这些迅疾兽骑兵隶属于兽轻骑范畴，虽然他们的冲击力没有犀角兽骑兵强悍，但是顾名思义，他们以速度见长，十分快速，常常用作斥候哨兵亦或是突袭的骑兵，往往有出其不意的效果。韩信以为如何？赵牧偏过头去看向身旁的韩信，问道。强于马匹。韩信盯着演武场的异兽大军，开口道。有了这一重一轻，神木城军队南下的作战能力无疑是又提升了一层。张浩，不知道能不能训练飞行兽骑兵，亦或是水中兽骑兵？赵牧突然开口道。只要是兽骑兵，属下都能够训练。张浩知道赵牧所想，随后道。赵牧是想要属下训练这2种骑兵。赵牧点了点头。异兽的战力要远强于马匹，赵牧既然有了陆上的兽骑兵，自然又想到了天上飞行的、水里游的、海陆空骑兵。若能训练出来，行军作战要方便许多。不过训练兽骑兵需要的是异兽，关键这2类异兽都比较难以捕获，所以训练的数目也不会很多。张浩说道。好，从今天开始，你就按照我所说的，专门训练这2类骑兵异兽，有任何需求跟沿海提，一律满足。赵牧欣慰道。得来，主公您就放心吧，属下绝对不会让您失望的。张浩拍拍胸脯，咧嘴一笑。第81章百断山。给张浩安排了任务，后者倒也积极，立马领命去办。随后赵牧偏过头去对一旁的沿海问道。沿海，你知道这兖江山脉这片区域哪里有高级的异兽？高级的异兽？沿海微微诧异，主公要高级异兽干嘛？赵牧淡淡一笑，随即心神一动，便将赤炎雀召唤出来。就这只胸禽头冠紫色，眼眸狭长而精美，昂首挺胸，神态擎着一份高傲，鸟喙如玉，羽毛赤红，闪动着翅膀，掀起阵阵热浪，周边的温度也随之迅速上升了起来。这是赤炎雀。沿海望着眼中火红雀儿，整个人也是怔住了，渐渐神情变得激动起来，呼声道。赵牧笑着点了点头，伸出手指摸了摸赤炎雀紫色头冠，后者眸子微闭，很是享受地向赵牧蹭了蹭。现在赤炎雀等级较低，才15级，此行来主要目的之一就是要给他提等级。赵牧说道。沿海知道赵牧孵化赤炎雀，但却也是第一次见到，连忙道。属下恭喜主公得此灵兽，将来定能横扫天下，一统寰宇。赤炎雀的强大毋庸置疑，身为高阶灵兽，培养起来足以抵得上千军万马，喷到火焰便能灭了一座城池。行了，少拍马屁，赶紧说那里异兽多，我要给赤炎雀升级。赵牧无奈苦笑。沿海嘿笑一声道。兖江山脉越往里走，越往深处，凶兽自然也就越多，不过到了深处的百断山，那里凶兽就变得少了许多，因为那里的凶兽都十分强大，各自占据着地盘。说到这里的时候，沿海脸上的嬉笑渐渐消失，转而变得严肃起来。百断山倒是个不错的地方。赵牧微微沉吟，凶兽越强，等级越高，自然经验奖励也就越多。看赵牧打算要去百断山的样子，沿海脑袋摇得跟拨浪鼓似的，急忙道。主公要去百断山，可千万别去，那里十分凶险，都有4阶甚至5阶的妖兽出没，可去不得呀。沿海神态拘谨，身为在兖江地狱生活的人，他比谁都清楚这里的状况。百断山可是禁忌之地，那里凶兽肆虐，不乏一些实力强悍的凶兽，就算是对他这种掌握御兽术的人来说，都十分忌惮。4、5阶的妖兽也就是4、50级左右，而妖兽不同于异兽，二者不是同一阶级，
异兽之上是妖兽，妖兽上面则是灵兽，而比灵兽更高一级，那就是极为罕见的圣兽了。而在圣兽之上的，就是只存在传说中的神兽。在百断山深处存在的，可都是4、50级的妖兽，实力堪称恐怖。不用担心，我有实力应付。赵牧自信道。这并不是赵牧夸大，以现在他的实力，同等级的30级的凶兽，赵牧根本不放在眼中，足以将其轻松击杀。即便是遇到50多级的妖兽，就算他打不过，拥有噬影刺杀装备技能的他，想要逃跑脱身，恐怕也没什么能够拦得住。前往百断山，不仅可以提升宠物等级，赵牧也可能够修炼御兽术。若主公执意要去，属下愿意一同前往。沿海顿了顿，最后咬牙道。赵牧摆手笑了笑道：不用了，你留下来与张浩把我交代的任务完成就很好了。沿海拧着眉头，神色纠结，片刻后才缓缓点头道：那好吧，主公要去的话，记得把这个带上。说完，沿海从怀中取出一个小玉瓶和卷轴，交给了赵牧。接过玉瓶，赵牧好奇地看了眼，问道：这是什么？这是驱兽散，一些凶兽很讨厌这种味道，主公遇到危险，可以将其涂在身上，躲避凶兽追击。沿海道：这是百断山的地图，上面绘制着一些凶兽的领地区域，这倒是个好东西。赵牧将其收下。沿海道：对了，主公若是有机会的话，可以去百断山最深处中心地段看看，当初范蠡就是在那里发现赤岩雀的。哦，赵牧微微一诧，后者的话倒是引起了赵牧的好奇。作为重生者，赵牧虽说不能完全记得住这里的一草一木，在当初选址建造领地的时候，自然是以着前期发育主，所以像赤岩雀这种高阶灵兽的存在的地方，赵牧自然不会挑选。像赤岩雀这种级别的灵兽，却出现在最高也只有妖兽级别的百断山中，这跨了一个大阶，的确有些不符合情理。当初赵牧见到赤岩雀的时候，就十分惊奇。而且宠物也好，凶兽也罢，在他们成长过程中，到了一定的等级，就会遇到瓶颈，这种瓶颈是阶级的。想要突破枷锁，进化进阶，那就需要一定的机遇，而这种机遇往往可遇不可求。现在的赤岩雀才15级，它目前的等级上限是40，到了40级之后，想要继续升级提升，那就需要进阶突破。没再多说，赵牧与韩信二人离开御兽帮，按照后者所给的地图去往了百断山，而沿海则留在御兽帮完成赵牧安排的任务。沿江山脉，外围山林，四周一片狼藉，空气中弥漫着焦炭的味道。呼！巨大的火焰喷薄而出，炽热的温度都是将空气变得扭曲。轰！火焰飞袭而过，狠狠轰在了一道壮硕的兽影身上，随即炸裂开来。吼！巨兽的怒吼夹杂着哀嚎不断响起。那是一头25级的骨角羚，原本斑白的毛皮此刻变得焦灰。5986 6932，数十数万的血量，不到2分钟的时间便被清空，随着一声哀嚎便倒地死去。咻！击杀骨角羚后，赤岩却还调皮地吐了口火焰，嘶鸣一声，像是在向赵牧炫耀。骨角羚是25级的异兽，虽然等级上比赤岩却高，但是在层次上被赤岩却碾压。随后一道光柱升起，将赤岩却笼罩。在击杀骨角羚后，赤岩雀的等级也来到了20级。好，在另一处战场，一大庞大身影对着前方发出怒吼。这是一只20级的脊背刺熊，它体型壮硕，用前宽后的前掌做武器，很是凶猛，挥舞间狂风赫赫。而它的对面则是一只全身冰蓝的苍狼，毛发宛如冰晶一般，远远望去，好似一座冰雕恶狼。这便是冰魔狼。嗷！冰魔狼嘶嚎一声，利爪挥动间，击射出3道冰刃，狠狠向巨熊划去。巨熊吃痛一声，不过他那是冰魔狼的对手，几个回合便被后者轻松解决。而在击杀脊背刺熊后，冰魔狼的等级也来到了18级。第82章黑蛋壳。经过半天的厮杀训练，赤岩雀的等级来到了20级，而冰魔狼的等级来到了18级。半天时间升5级，这已经算是很不错的了。但是对赵牧来说可还不满意，毕竟他的等级已经来到了30级，那他的宠物至少27、8吧。宠物的最大等级不可超过主人5级，所以赤岩雀最高能达到35级。咻！赤岩雀来到赵牧的身旁，闪动着翅膀，似是炫耀他击败了一个强大的对手。对于这个家伙，赵牧无爱一笑，随即来到尸体旁边，可是解剖收集掉落物，各种兽皮兽肉，借此赵牧的搜寻刨取也能够提升。除了些各种材料外，还有几件装备，不过这些装备都是些稀有装备，赵牧根本提不起兴趣来。不过他也是照收不误，虽然他不缺，但是他身边的武将却可以使用，而且装备科都是珍贵的战备资源，没了武装力量又怎能打仗？韩信现在全身稀有套，等级到了26级，在赵牧身旁所有武将当中，算是等级战力最高的了，毕竟是赵牧第一个武将，而且还是传说级别，自然要重点培养。
这个古灵甲不错，韩信你把身上的脱下来，换上这个。赵牧将掉落的几件装备丢给韩信道：看看还有你需要的吗？多谢主公。韩信抱拳感谢，换上古灵甲之后，又挑选了一件装备换上。走吧，去深处看看。随着宠物的等级提升，外围的凶兽已经满足不了赤炎雀的经验需求，所以赵牧决定前去山脉深处找更强大的凶兽。冰魔狼的体型庞大，足以乘坐3、4个人。赵牧与韩信2人跃上冰魔狼的后背，向着百断山进发，赤炎雀则在一旁跟着。循着地图上标志的凶兽位置，赵牧选定了一处最近的，将其当作他们的目标。当初沿海给赵牧地图以及在上面标注，就是为了提醒赵牧要避开这些凶兽。然而现在这些高级凶兽反而赵牧的首要目标。凶兽等级越高，虽然凶猛，但将其击杀所获得奖励却是十分丰厚。西龙鳄35级妖兽，位于百断山边缘一处山涧之中。赵牧2人来到目的地，便看到在那湍急的瀑布上正趴伏着一只庞然大物。这只凶兽正是这片山涧霸主西龙鳄，而后者正悠然趴伏在那里，享受着阳光，却不知道危险已经来临。幽蓝的兽目微微睁开，看着清朗的天际，而正当他在此闭目之时，便看到太阳上面出现了密密麻麻的黑点。作为妖兽的本能警觉告诉他，危机已经来临。西龙鳄低吼一声，准备爬起，可那些黑点变成了漫天箭雨，倾泻而下。2305 3045。然而还未等箭雨结束，炽热的火柱与寒冰爪刃自左右两边袭杀而来。轰！受到了袭击，西龙鳄惨叫一声，坚硬的鳞片上渗出了血迹，突如其来的凶猛攻势让他受了伤。他的弱点在四足腹部。赵牧看了眼，随即指挥着赤炎雀对西龙鳄发动攻势。弓箭射不到他的腹部，所以赵牧就舍弃弓箭，掏出长枪来，连同韩信一起对这头凶兽发动进攻。4个打1个，结果显而易见，西龙鳄饮恨倒地。丁，恭喜击杀35级妖兽西龙鳄，获得经验21万，获得宠物经验48万。击杀了西龙鳄，赤炎雀经验窜到末端，仅差一点就能升级，而冰魔狼则直接升到了19级。毕竟这是妖兽，可不是普通异兽，所给的经验自然要比外围的多出许多，奖励也丰厚许多。赵牧收拾了掉落物，便继续赶往下一个目标。就这样3天的时间里，赵牧、韩信2人一路见兽杀兽，遇妖杀妖，不断向着百断山深处进发。沿途所遇的妖兽凶兽，皆是被他们一一清除。赤炎雀与冰魔狼的等级也来到了28级，而赵牧升了1级，到了31级，韩信则升了2级，来到了28级。前方应该就是百断山中心地段了吧？赵牧目光悠悠望着前方一座深山，那里云层渐渐昏暗，气息有着莫名的压迫。四周传来了阵阵兽吼之声。猎！然而就在这时，赤炎雀却是嘶叫一声，眸子望着那座黑色山峦，扇动翅膀飞掠而去。赤炎雀的异样，赵牧2人也察觉到了，当即快速跟了上去。跃上那黑色山峰，眼前的景象却是让赵牧吃了一惊。前方的山头像是被什么东西砸下去了，凹成一块盆地，下方一片焦黑，留下火焰烧焦过的痕迹。这里发生了什么？赵牧微惊。他曾听沿海说，赤炎雀就是当初范蠡在这里发现的。当初那只赤炎雀就是受了重伤，这才被范蠡带回御兽帮。虽然赵牧身旁的这只赤炎雀不是当初那只，但却也跟其有着一定的联系，像是发生过剧烈爆炸。韩信开口道：整个山头凭空消失，山体土壤变得焦黑，可想当初的爆炸有多大？主公，你看那里。韩信远眺，随后指着下方盆地中间的一个黑色的原石。猎！赤炎雀也发现了那东西，身影化作一道火焰飞掠而出。走，跟上！赵牧说道。随后2人跃上冰魔狼的后背，紧跟着赤炎雀。不过在当赵牧2人下去盆地的时候，赵牧突然感觉背后发凉，像是四周有着无数眼睛在盯着他们一样。那是一双双猩红的兽瞳，潜伏在阴暗角落，在等待猎物。胯下的冰魔狼发出阵阵低吼，跟随赤炎雀来到中间原石，眼前石头十分圆滑，像是鹅卵石，外面有着坑坑洼洼，而在另一端有一破损口，里面竟是空心的。赵牧盯着这块有2个人高的石头，越看越不对劲。难不成这是个卵壳？赵牧骇然，有了个大胆推测。当初范蠡就是在这里发现受伤的赤炎雀的。据赵牧了解，像赤炎雀这种火属性高阶灵兽，体内拥有太古凶禽火凤的血脉，这类火系凶禽，他们在重度受伤，甚至濒临死亡的时候，便会选择涅槃来治愈自己，让自己重生。赵牧猜想，这个黑蛋壳就是当初那只赤炎雀涅槃所化，后来正好遇见范蠡，被其御兽的手段将赤炎雀强行带回御兽帮。凤凰涅槃能够重生，所这颗蛋中可是蕴含着难以想象的庞大能量。虽说当初进行到一半被人打断，遗失了一部分，但这颗蛋中残留的能量依旧惊人。而这残留的能量，同时也引起了百断山妖兽的注意，
一直注意着这里的动向。就在方才，他们发现了赵牧的行踪，而且也察觉到了那只火红小雀就是赤炎雀。第83章火弹危机。周围一道道隐晦迫人的气息不断涌现出来，让人不由得全身战栗。渐渐的，四周山坡上一道道黑影慢慢浮现。主公，韩信此刻脸色俱紧，眸子警惕地看着四周，手持长枪护卫着赵牧。身为赵牧的武将，他要时刻保护主公的安全。周围的迫人的气息，赵牧也察觉到了，一双双猩红的兽瞳正注视着他们一行人。没想到周边会突然出现这么多狠角色。韩信，把这东西撒在身上。赵牧拿出了之前沿海交给他们的驱兽伞，然后将其打开，撒在了他与韩信身上。因为兽类对气味都特别敏感，驱兽伞由特殊药材制成，能够散发出令妖兽都厌恶的气味，继而躲避兽类的袭击。二人狠把驱兽伞撒在身上，果然在驱兽伞撒在身上之后，周围那原本蠢蠢欲动的妖兽继而停止了下来。但是赵牧知道这只是暂时的，他们现在已经被妖兽包围了，等到驱兽伞药效益过，那他们就成了瓮中的鳖了。眼下唯一解救之事就是面前的黑色蛋壳。赤炎却盘旋在黑蛋周围许久，在他的眼眸中带着回忆，似是痛苦不甘悔恨。这个黑蛋让赤炎却有着莫名的亲切感与吸引力。片刻后，他对着赵牧嘶鸣了一声：“叮，恭喜您，赤炎却激活涅槃胎元。提示：进入胎元宠物可获得大量经验奖励以及永久属性加成。”耳边传来了系统声音：“你要进去？”赵牧很快明白了后者的意图。赤炎却是赵牧的宠物，而且还是血脉宠，二者之间存在着牢固的羁绊，互相之间的一些想法都能够被对方察觉。在黑蛋的一面有一个破损的入口，里面漆黑看不清楚。赤炎却点了点头，随即没再逗留，翅膀扇动身形便窜入黑蛋中。嗡！一道低沉的声音传来，紧接着便是一道咔嚓之声，眼前的黑蛋竟然开始皲裂开来，一道道裂缝如蜘蛛网般快速向着四周扩散而来，直至笼罩整个黑蛋。咔嚓！随着一声清脆的声响传来，眼前的黑蛋顷刻间破碎。而在这一刻，一道道赤红如火的光芒瞬间照耀整个山头盆地。此刻的黑蛋已经变成了一颗火弹，如火般在燃烧，散发着炽热的能量。而在这火弹里面，隐约看到一道禽类身影，正是赤炎雀。好浓郁的能量！赵牧惊叹道。这颗火弹蕴含着充足能量，此刻的赤炎雀正在火弹中吸收能量。叮，宠物赤炎雀获得经验 10W。叮，宠物赤炎雀全属性+2。赵牧也感觉到赤炎雀的经验在快速疯长。不光如此，浓郁的能量还不断滋养并且壮大着赤炎雀，让它的实力正以肉眼可见的速度不断攀升。赤炎雀在进化升级，若是能够让其完成，其实力将得到巨大的提升。好，然而一切都没有那么平静。在火弹出现的那一刻，整个盆地瞬间变得躁动了起来。原本静静等待的妖兽霸主们，此刻也按捺不住，开始有所行动，渐渐向这边逼近。这火弹是当初赤炎雀涅槃所留，里面蕴含恐怖的能量，对于赵牧来说可能暂时没啥用，但是对于这些妖兽来说可是至宝。而且这火弹的能量开启，也只有赤炎雀能够做到，其他妖兽都不具备这个能力。而现在火弹被激活，即便是驱兽伞再怎么难闻，也难以抵挡他们内心的炽热。主公，我们该怎么办？望着一道道逼近的兽影，韩信脸色难看，沉声道：“他们现在已经被众多妖兽包围，正身处险境。无论如何，不能让他们靠近火弹，一定要让赤炎雀完成能量吸收。”赵牧沉声道。此刻赤炎却正处于吸收涅槃胎元的关键时刻，不能被打扰，否则将会前功尽弃，甚至会像上次那样身受重伤，丧失战斗力。是。韩信点了点头。嗡！这时火弹突然开始有规律的闪烁，散发出赤红色的光芒，就像心脏跳动一般。好！一只独角蜥忍不下去，率先发动了进攻。他是百断山外围的霸主之一，等级达到了37级，后者宛如巨兽坦克，进行野蛮冲撞而来。赤焰诀，赤火焰爆！赵牧也没再犹豫，先用赤焰诀提高 10% 的攻击力，随即手掌挥动施展技能，一道火球喷薄而出，噼里啪啦的爆裂开来，狠狠轰在那独角蜥的身上。随后又是万箭齐发，一道道箭雨射到他身上，砰！瞬间便是将独角蜥的血条轰掉了1/3，而且成功制止住了后者的攻势。而韩信也不甘示弱，手掌紧握着长枪挥动着，发出迫人气势。冰魔狼此刻也做好战斗准备，二人一狼呈犄角之势将火弹包围了起来，守护着他，警惕四周来犯。好，这是一只41级的碎魔猿出现，比之前那只等级还要高，他等待不住了，想要将火弹能量吸收掉，继而增强自身更进一步。可他还没靠近火弹20米，就被赵牧他们集火轰退。
此刻的赵牧也毫无保留，必须全力以赴守护火弹，让赤炎却顺利吸收完成。这二人一狼的阵势镇住了周围虎视眈眈的妖兽，让他们不敢靠前。当然这只是暂时的，之前只是一波小规模试探，一些大兽还在一旁默默观察着呢。嗡！火弹燃烧得更旺了，赤炎却吸收能量到了关键时刻。而在这时候，周围的异兽大军也开始有了动静。好！一只紫色毛发的狮子从东面山头上冒出，一声巨吼震人心脾，宛如一种君临天下之意。48级紫金狮王烈！突然一声鹰啼划过长空，在南面天空有着一只遮天巨禽正在半空中盘旋嘶鸣，等待时机。49级玄灵雕王好！又是一道巨吼，紧接着地面开始震动，一道巨影自北面山头浮现出来。这道身影十分庞大，令人窒息，从轮廓能够模糊看出是一头大象。50级酸象王，百断山三大王者妖兽来了。第84章赤火。紫金狮王、玄灵雕王、酸象王，这三者都是百断山3位顶尖霸主，他们也在这一时间不约而同赶到这里来抢夺火弹机缘。在沿海的地图上有标识，这3个妖兽每一个都是独霸一方的主宰，在百断山的地位无人可撼动。好！三道王者兽吼响起，震耳欲聋，破人心神。在他们到来的时候，周围那些30-40级的妖兽皆是匍匐畏惧，缓缓后退，不敢再向前，生怕得罪了这几位王者。在兽界地位尊卑等级十分严明。见到这3位百断山的王者出现，赵牧的脸色此刻也变得难看。他们3个任何一个，赵牧还有能力与其周旋，可此时3个一同前来，赵牧就有些力不从心了。主公莫怕，有属下在，绝对不会让这群孽畜伤主公分毫。韩信此刻全身紧绷着，目光无惧，死死盯着这3头凶兽。后者若发动进攻，他会第一时间冲在前面，誓死护卫赵牧周全。而这也是100%忠诚武将所具备的誓死护卫特性，总是粉身碎骨，还会毫不犹豫保护着主公的安全。赵牧没有说话，此刻他思绪飞快旋转。现在他们要是逃出去，应该轻而易举，但赤炎却可还在火弹之中，正吸收着精华。若赵牧走了，这3头凶兽势必会抢夺火弹，到时候赤炎却恐怕凶多吉少，难以存活。未经之计，得想办法拖住，等赤炎却吸收完火弹精华。好！但是这3头凶兽可不会等到火弹精华被吸收完毕，当即发出一阵怒吼。那只紫金狮王率先扑杀过来，欲要抢夺火弹。这火弹中蕴含磅礴的精华能量，若他能够吸收，定能够修为大涨，突破等级界限，来到50级，比肩那酸象王甚至更进一层。烈！一道尖锐鹰啼自云霄传来，巨大的黑翼遮天蔽日，2个锐利的鹰爪宛如锋锐的尖刀划破空气，率先抓向那火弹。那玄灵雕王也动了。好！这2位霸主妖兽出手，身为最强霸主的酸象王又怎会无动于衷？若是被他们其中一人得到火弹等级突破，那他的霸主地位可就不保了，当即也参与了争夺之中。轰轰！罡风凌厉，地面震动，绚丽的光芒互相碰撞，3位百断山霸主级别的妖兽在此刻厮杀在一起，而他们也并没有注意，或者是说在意火弹旁边的赵牧2人。在他们眼中，他们的对手敌人正是他们彼此，其他周围生物包括人类赵牧等人在内根本不屑一顾，宛如苍蝇蝼蚁，完全将其无视。正如你在跟人争抢苹果吃的时候，谁会在乎旁边的苍蝇蚂蚁呢？看见这3位厮杀在一起，赵牧心中也是悄悄松了口气，这倒是给他们留下了喘息的机会。赵牧看着眼前不断闪烁的火弹，希冀赤炎却能够快点出来。不过这3位的战斗也很快波及到了赵牧这里，地面龟裂，对抗产生的恐怖气浪席卷而来，将这片地带的尘土吹卷干净。若是能够拼个3败俱伤，那我就可以坐收渔翁之利了。赵牧突然在心中想到，这3头妖兽可是百断山的霸主领主级别的 BOSS， 不光实力强悍，而且浑身上下都是宝，若能够将其击杀，经验是小事，他们所掉落的装备可是连赵牧都有些心动的。打吧，打死了才好。赵牧在一旁暗自偷笑。嗡嗡！突然间，火弹发出一道道嗡鸣，并且闪烁着火光，一股股炽热的能量散发出来，似是要爆裂开一般。突如其来的变化也瞬间引起了这3头妖兽的注意，原本各自缠斗厮杀的他们停了下来，目光紧盯着这里。不好！赵牧瞬间感到了不妙。轰！一旁的紫金狮王一个纵身扑杀过来，欲要将火弹吞下，他已经按捺不住了，眼眸中散发着炽热的贪婪。滚！赵牧暴喝一声，手中玄铁长枪舞动，狠狠刺向那狮王的额头。这一枪下去，赵牧只是觉得像是攻击在了厚重的城墙上一般。1580，鲜红的数字在狮王的头顶飘出。9800，紧接着又是一个巨额的伤害浮现。这是赵牧的攻击所造成的赤火状态，
每5秒灼烧敌人当前最大生命1%的伤害，98000，也就是说这狮王估计有100万的血量。那玄灵雕王突然俯冲而下，利爪狠狠抓向火弹，滚开！赵牧脸色当即一凛，全身状态爆发到极致，施展赤焰诀，左右双手中凝聚着火球，随后被他狠狠丢了出去，砸向那鹰爪。轰！绚丽的火焰伴随着爆裂轰鸣，在这山头响起，烟云消散，只见得玄灵雕王鹰爪此刻变得有些焦黑，显然是受了伤，攻击被阻挡下来。这时候那道锐利的鹰眸这紧紧锁定这下方火弹旁边的身影。2894-14241，两道鲜红的数字飘出，赵牧便很快估算出这只雕的血量也在140万左右。而那酸象王虽然没有攻击，赵牧也并没有对他试探，但赵牧猜测后者也至少有180万甚至200万的血量。后者本就皮糙肉厚，以高防高血著称，狮王与鹰王的攻势都被阻挡下来，而且还受了点伤，这让的原本将赵牧当作蝼蚁苍蝇的他们开始重新审视起来。吼！狮王怒吼一声，血盆大口中开始凝聚紫色的光芒，他在蓄力技能，准备对赵牧发动强力一击。咻！然而就在狮王准备发动攻击的时候，突然火光乍现，一道道火焰光柱自火弹中爆发，形成一个屏障，将赵牧等人牢牢保护。赵牧感应到这是赤炎却在保护他。屏障的出现让外面的兽王惊诧的同时也变得暴躁不安了起来，因为他们发现不光怎么攻击屏障都安然无恙，而且赵牧还发现在屏障里面能够攻击外面，而在外面却攻击不到里面。小严，能不能再放一个屏障，将这3个家伙困在外面？赵牧心生一计，突然道。火弹在此颤动，激射出光柱，宛如磁场一般弯曲成屏障，这一次便是将3头兽王困在屏障之中。这下有好戏了。见此，赵牧咧嘴嘿嘿一声，随即他掏出碎金弓，拈弓搭箭，一道道箭矢分别射向这3头兽王。2168、1656、7655，三道伤害数字显得有些微不足道。9800、14241、20145。然而3道巨额的伤害数字紧接着浮现出来。赤火！赵牧所意正是将这3头凶兽困住，然后给他们挂上赤火状态。他们现在每个身上都被赵牧挂着赤火的简易 buff， 在不断的掉血，每5秒灼烧1%的伤害，虽然看似很少，可500秒之后呢，100%的生命值就没了。赤火的灼烧可是真实伤害，无视防御。有火焰屏障的保护，3头兽王攻击伤害不到赵牧，但却又跑不出去。此刻的他们开始慌了。第85章进阶成功。吼！震耳欲聋的怒吼夹杂着无比震怒与恐慌，在这3头妖兽王者的心中弥漫。他们怎么也料想不到，一直被他们无视的人类竟然会设下陷阱，将他们困在这里，而且后者的攻击竟然在他们身上留下恐怖掉血状态，正在不断对他们造成伤害。更可恨的是，他们想要攻击那人类，却被里面屏障阻挡，想要逃离，却又被外面屏障死死困在其中。卑鄙的人类！酸象王怒了，他口吐人言，爆发出刺耳尖锐的象鸣叫。一个如同蝼蚁的人类竟然设下陷阱，将他困在这里，当真无耻卑鄙。到了50级的妖兽具备了一丝灵慧，可以口吐简单人语。那狮王与鹰王也发出阵阵怒吼，不断发动攻势，攻击着两边的防护罩。可惜他们的攻击好似石子入了湖中，仅是泛起了微微波浪，毫无起色。你们3大只乖乖受死吧！赵牧咧嘴一笑，手握碎金弓，不断射出箭矢，宛如雨下般落在他们身上。这每支箭矢都燃烧着炽热火焰，附带着赤火状态，一旦被击中便会被赤火灼烧。而且在这有限的空间里，他们身躯庞大，也根本无所躲避，只能被赵牧一箭一箭射中。虽说赵牧的箭矢伤害不高，但是赤火的灼烧可是实打实的真实伤害，无视防御。只需要500秒，这3头百断山的就会被赤火活活烧死，或者是说被赵牧活活折磨死。好，他们的反抗只是徒劳。500秒过后，这3大只皆是发出一声不甘与悔恨，血量清空，生机全无。丁，恭喜您击杀48级紫金狮王，获得经验800万，金币10万，个人声望10万。丁，恭喜您击杀49级玄灵雕王，获得经验900万，金币20万，个人声望15万。丁，恭喜您击杀50级酸象王，获得经验1000万，金币30万，个人声望20万。3道系统提示在赵牧耳边飘过，紧接着一道升级光柱将赵牧包裹，庞大的经验直接是让赵牧连升了2级，来到了33级。随后又是一串系统广播：天纵神姿，无可睥睨，玩家赵牧历经艰辛，成功斩杀48级紫金狮王。天纵神姿，无可睥睨，玩家赵牧历经艰辛，
成功斩杀49级玄灵雕王，天纵神姿，无可睥睨。玩家赵牧历经艰辛，成功斩杀50级酸象王，前无古人后无来者。玩家赵牧连斩3头兽王，获得猎兽王称号，奖励经验3000万，个人声望30万，金钱50万，水晶宝箱1个。得到了经验，赵牧又升了1级，来到34级。几道系统广播瞬间引起轩然大波。海尼玛说不是挂，老子 TM 拼命升级干到现在，等级才升到了20级，打个25级的 BOSS 都费劲，赵牧 TM 就去打50级的兽王了，打一个还好，一下杀3个，你说没问题谁信？绝壁开挂。有玩家愤怒道，长点脑子吧，哪有什么挂啊，这分明就是他身上怀有重宝，有金手指。小说看过没有？他可能就是小说里的主角。有玩家无奈道，对于赵牧的一些操作，他都已经无力吐槽了。小说主角？我 TM 还重生者呢。赵牧大佬神木村还收人吗？做个门卫保安我都愿意。赵牧 GD 收徒弟吗？人家是妹子，想要拜你为师。众人的态度情绪，赵牧未曾理会。随即他打开背包查看其他的奖励。赵牧的个人声望来到了70多万，金钱也是达到了恐怖的100多万，而这些都不足以引起他的重视。他将眸子转向包裹中的称号道具，猎兽王称号，说明使用永久获得猎兽王称号。状态对兽类伤害增加 10%， 受到的兽类伤害减少 10%。 看着猎兽王称号的状态效果，赵牧嘴角翘起，心满一笑，没再犹豫，当即佩戴在身上。猎兽王的称号状态只针对兽类，但 10% 的兽类伤害加成与豁免却是十分可观，对待兽类有着较高的收益。随后赵牧又将目光转向包裹中另一件物品水晶宝箱。在领主世界中，赵牧已知的宝箱分别为青铜、白银、黄金、翡翠和水晶。水晶宝箱是当前最高级的一类宝箱，宝箱中可以开出任何东西，灵丹妙药、装备图纸、功法技能等等，但无疑都是十分罕见稀有之物。丁，成功开启水晶宝箱，获得英雄进阶材料自选礼包。闻言，赵牧当即喜悦涌上心头。英雄进阶材料自选礼包，可任意选择一种英雄进阶所需材料。赵牧点开查看，里面陈列着各种由精良、稀有、史诗等各类英雄进阶所需要各类材料。不过里面并没有传说级别英雄所需的进阶材料，毕竟传说级的英雄十分稀缺，若再更进一层，所需的材料也将十分贵重。所以韩信也用不着，原本想给蒲原使用，让他进阶传说，但之前赵牧已经为其消耗了1万多战魂来兑换英雄碎片，若是给蒲原用了，那赵牧兑换的碎片岂不是都浪费了？赵牧并没有着急使用，将其暂时搁置。查看完系统送的奖励，赵牧这时才将目光转向屏障外面3道巨大尸体。恭喜主公，贺喜主公，斩杀3头兽王，获得猎兽王称号。赵牧的变化，韩信也第一时间知晓，当即连忙抱拳恭喜道。在这3头兽王死去的时候，韩信也获得了大量的经验奖励，等级直接来到了31级，而冰魔狼来到了30级，气息越发凌厉不同。虽说有取巧借力的成分，但结果总归是好的。赶紧去看看掉了什么好东西。赵牧咧嘴一笑，而在那一刻，面前的屏障缓缓消散。赵牧二人迈步来到那兽王尸体旁边，开始搜刮着掉落品，各种兽肉兽皮近百，妖兽精魄内丹材料数十，装备有4件史诗，20多件稀有。其中狮王掉落一把史诗的长枪，子王枪，鹰王掉了史诗披风赤灵披风，而酸象王掉了2个史诗装备，一个是酸象项链，一个酸象战锤。子王枪与酸象项链赵牧正好需求，便直接穿戴了身上。而赤灵披风虽然比赵牧身上的赤影披风品质要高，但是赵牧更偏喜后者装备上的技能，所以就没有替换。除此之外，还掉了3部技能书。狮王吼6品，发出如狮王震吼，对周围敌人造成音波攻击，提高自身 5% 攻击力。玄鹰击6品，玄鹰突袭，对前方敌人造成大量伤害。酸象诀7品，神象护体，提高自身 10% 生命与防御。武学技能分为9品，9品之上便是灵诀，而灵诀则需要下一个时代开启才会出现。武学技能与装备技能不同，它是单独的技能，威力自然也要比装备技能强上许多。将掉落物清点完毕，赵牧便听见一道清脆的破壳之声。完成了吗？突然间，一道厉叫出现，火弹破裂而开，一道火焰擎影冲天起，最终悬浮在高空，散发着炽热光辉。赵牧能够感觉到后者那磅礴的能量，因为在赤炎雀破弹而出的那一刻，赵牧的战力蹭蹭往上涨。赤炎雀变异灵兽，等级39，资质 SS， 战力28万，技能赤炎吐息、赤焰风暴、炎星暴。赤炎雀等级39级，资质 SS， 3个技能。看到这里，赵牧难以掩饰内心的激动与兴奋，
之前资质是 S， 现在进阶成了 SS 级。这期间的增益变化可是有着质的飞跃。若是将资质提升到 SSS， 那赤炎却将有机会进化，超越灵兽，成为圣兽。可这过程却非轻而易举。39级已经达到了当前宠物最高等级上限，因为宠物不可超过主人5级。不过赵牧怀疑，这还不是赤炎雀最终等级，若非因为自己等级低缘故，恐怕他的等级还能再提升。看来是自己拉胯了。赵牧自嘲一笑，随即召赤炎雀回来。此刻的赤炎雀体型比之前大了许多，神态越发高贵，全身羽毛光彩无比，气息迫人。既然赤炎雀已经完成资质提升，赵牧也不再逗留，随即下山，也没有回玉兽帮，直接返回神木城。第86章挥军南下。在赵牧返回神木城的时候，郑国他们也已经把桥修好了。一座坚固的大桥横跨湍急的兖江之上，连同两岸。兖江是兖山渡与岭南的界河，有了这座桥，赵牧便可轻松进入岭南境内。赵牧便将此桥命名为南定桥，意为平定岭南之意。回到神木城，赵牧也没再推迟，在第2天他便开始集结军队，准备领军南下。与此同时，严海也带领玉兽帮的2万兵力已经在大门口集结完毕。赵牧不在的时候，神木城在吕不韦等一众谋臣的治理下，一切安好，稳定繁荣。那些想要找赵牧麻烦的人也并没有找上门来。神木城现有的兵力有神木军1万人，严海所率领的兽骑兵1000，兵营训练的长戟兵、弯刀兵、盾甲兵、弓弩手2万余人，城卫队1000人，外加上玉兽帮的步兵1万人，兽骑兵1万，攻城器械6辆。现在神木城的总兵力达到了5万2的庞大数字。大军5万2，这在前期3级领地里算是兵力最多的了，没有人比赵牧更多。即便是那些大势力的领地，他们目前的兵力也只是在1-2万左右。3级领地就5万兵力，这是不敢想象的，因为训练士兵需要太多的资源，而更重要的是时间。不过这些对赵牧来说并不是问题，现如今的神木城各类资源达到了惊人的数百万之众，而除了资源外，训练士兵也有时间限制，但赵牧却有数百万的资金，直接用金币立刻训练完成，就是豪横。好在家底厚实，现在神木城的领地资金还有200多万。此次南下，赵牧决定带上5万兵力，只留下1000城防军与1000兽骑兵驻守神木城，留下2000兵力驻守。一来赵牧对自己的这2000兵有信心，二来也是因为修建成了南定桥，一旦神木城有任何动静，赵牧都可以以最短的时间回去支援。现在主要任务便是南下，为自己谋取一场大机缘。不过出师无名，若是单纯为了扩张领土实力而去入侵，恐怕就会被人扣上暴徒、强盗的名声。赵牧随即便向兖江城城主阐述了自己的想法与意图。兖江城城主心领神会，非但没有制止，反而很是支持，便赋予赵牧收复失地的名头。因为在很久之前，兖江本是兖山渡的内河，结果在后来被岭南人占领，兖江的南岸一大片区域数千里之地，江南地带全部归为岭南。所以此次赵牧出师之名，便是收服江南失地，重振兖江雄风。因为有了之前金钱帮的事，兖江城主甚至还决定增兵支援赵牧。不过赵牧可没有时间等待援兵到来。翌日，南定桥处5万大军列成方阵，严阵以待。5万人远远看上去黑压压一片，很有压迫感。骑兵主公，大军集结完毕，随时可以出发。韩信铠甲裹身，对赵牧单膝跪地，认真道。除了后者之外，随行的武将还有李靖、张辽、许褚、李广、冯异、章邯几人，几乎所有史诗级以上的武将都陪同赵牧一起南征。随行的军师谋臣有邓禹、陈宫、鲁肃3人。至于赵敬相，对于政治来说他在行，可对于行军打仗，比起前面3个还差了些。而吕不韦则留守神木城，他还要帮赵牧处理政务琐事。出发！赵牧点了点头，望着面前整装待发的大部队，随即大手一挥，下达了命令。5万大军密密麻麻、浩浩荡荡走上南定桥，向着岭南进发。赵牧对其他地区的扩张征战也在此刻拉开序幕。大军南下第一站便是陶石镇，这座村镇距离兖江最近，而且也正好在众人的行军路上。赵牧欲要将其拿下，做大军南下的后援据点。最主要的是，陶石镇对赵牧来说具有很高的军事战略意义。这陶石镇并不是玩家领地，而是岭南一个江都城辖的领地。神木大军在距离陶石镇不足5里之地停了下来。谁愿意拿下此镇？赵牧目光悠悠盯着前方小镇，开口道：主公，末将愿做先锋，为主公拿下陶石镇。主公，末将愿为主公拿下陶石镇。主公，末将愿为主公拿下陶石镇。随着韩信出言，身旁的一众武将皆是开口争抢着要出兵拿下陶石镇。以神木大军的实力，可以很轻易荡平眼前村落，而且这还是南下首场战斗，自然要打个漂亮的胜仗。真所谓首战胜，战战胜，首战输赢
可是关乎全军的士气，此战就交给章邯与李广去做吧。赵牧说道，随后定了人选择，让章邯、李广前去。章邯、李广听令。赵牧震声道：“末将在！”二人抱拳齐声喝道：“我命你俩为先锋，率领5000兵马，务必将陶石镇拿下。”赵牧说道：“末将领命。”二人齐齐喝道：“陶石镇兵力不到1万人，用5000神木精锐部队攻城，足矣。”随即章邯、李广点了5000兵马，快速来到陶石镇城门下。陶石镇早早发现了赵牧大军的出现，率先关闭了城门。5000兵马兵临城下，紧迫肃杀气息接踵而至，压得人喘不过气来。身为主将的章邯亲自叫阵，他驱马前来道：“陶石镇的人听着，我们是奉兖江城城主之命前来收复江南失地的，里面若是有兖江人士，快快打开城门，放我们进去。”“呸！尔等休要胡言乱语，此乃岭南江南地带，何时成了你们兖江之地？识相的赶紧退兵，快快离去，我们可以既往不咎。”城门上很快有人做了回应：“我家主公仁义爱民，若你们能够开城投降，我家主公定然会以礼相待。”章邯继续喊道：“呸！你家主公跳梁小丑，又是何许人也？”城墙上又一名男子嘲讽道：“嗖！”然而后者的话音防落下，一支利箭化作一道线影，狠狠地刺中后合的身躯，直接将他的喉咙给贯穿，当下生机全无。这一下，整个城墙上都是变得慌乱起来。不过很快，他们又恢复了镇定，开始着手防御工事，在城墙上忙碌起来。张将军，主公命令我们速速拿下陶石镇，我们还是直接动手吧。他们这群人脑子固化严重，根本不可能听进去的。李广对章邯道：“就依李将军所言。”章邯点了点头，随即佩剑出鞘，喝道：“全军出击！杀！杀！”顿时嘶喊声震天，5000道人影冲锋在前，宛如一道黑色浪潮，狠狠拍打在那城墙上。攻城之战就此开始。第87章占领陶石镇。杀！随着章邯一声令下，5000名士兵冲杀出去，喊声震天，向着陶石镇冲杀而去。这5000人可都是神木成兵营训练的精兵，包含1000长戟兵、1000弯刀兵、1000盾甲兵、1000弓弩手，正好5000人。而前中军地段有着一辆工程车，正被众人包围着，缓慢驶向陶石城门。快把他们射死！别让冲车靠近城门！快放箭！城墙上的守军统领看到了城门下的冲车，脸色一紧，当即是大声呼道。那陶石镇城墙上的守军们见到下方人马开始攻城，也立刻做出了回应。守城最好也是最有效普遍的方法，便是射箭。冲车是专门用来攻破城门的工程器械，在木车上有2个支架，用绳子拴着一根铁头粗木，然后当冲车靠近城门的时候，士兵便拽动粗木，利用摇摆力用粗木狠狠撞击城门。城墙上密密麻麻的箭矢离弦而出，在空中划过一道望去弧度，宛若暴雨一般降落。举！可惜他们的目标选错了，1000盾甲兵齐喝一声，高举起盾牌，汇聚在一起，形成了一块坚固的镜子，抵御箭矢。当当当！那些密密麻麻的箭矢虽然看似凶险，但对其没有造成多大伤害，皆是被盾牌弹开了。轰！一道巨石从天滑落，宛如流星般狠狠砸在陶石镇的城墙上。紧接着又是几道呼啸声化作，在章邯军队后方，2辆投石车开始发动了。一块块巨石飞掠而出，在城墙上进行了一次狂轰乱炸。-125。陶石镇的城墙是由全石做成，城墙耐久度高，足有3000多，这点伤害折损对可能不是很乐观。但是章邯所需要的并不是破开城墙，而是对城墙上的守军进行攻击干扰，保证下方行军顺利进行。一块块巨石落在城墙上，砸得守军猝不及防，有的被砸断了胳膊腿的在那里嘶声惨叫，有的直接是被砸成了肉酱，鲜血染满城墙。而且空中不光有巨石砸落，也有密密麻麻的箭矢射向城墙上，在后方军队弓弩手拈弓搭箭，对着城墙开始射击。城墙上的守军即便不是被巨石砸死，就是被箭雨射死，死伤惨重。这是哪来的军队啊？怎么会有投石车？陶石镇守军统领骇然失色，又是冲车又是投石车的这些工程器械，即便是连他们小镇都不曾拥有。听他们之前说是兖江的。旁边一名守军道：“难不成兖江城要与江都发动战争了？”守城统领震惊道：“兖山都的统领便是兖江城，而岭南的统领则是江都城，这俩城池素有恩怨来往，不过已经停战许久，难道这一次又要兵戈相见？快去禀报镇长，让他……”守军统领急忙道。不过他话还没有说完，便是被一支箭矢刺穿喉咙，当场生死。全力进攻！军队后方，李广收起弓箭，
下令发动全力攻城。杀！厮杀呐喊声震天，城下盾甲军护送冲车来到城门前，数十名壮汉开始推动着粗木，不断冲击城门。咚咚咚，-225，低沉的声音不断响起。城门的耐久防御要比城墙低得多，也才2000左右，但在这般冲击也不会挨过10下。寻常冲车砸门会造成200的伤害，不过赵牧在稷下学院因为点了工程器械强化点，伤害有所提高。别看只是多了20多点伤害，但有时候这些伤害积少成多也能够起到关键作用。在冲车攻击城门的时候，身后的士兵早已经架起云梯，开始向城墙攀爬进攻。经过之前巨石箭雨的洗礼，城上守军作战之人没剩下多少，仅用了不到3分钟时间，章邯的军队便顺利攻上城墙。咔嚓！与此同时，城门也被冲车撞开。杀！在城门破开的那一刹那，章邯军队宛如潮水一般涌入其中，势不可挡，城里的守军根本难以抵挡。街道上尸体堆积，鲜血流淌成溪。不要杀了，我们投降，我们投降！正当章邯军队在街道中与城军厮杀时候，一道呼喊声陶石镇军队后方传来。这道声音传来，双方将士也都停止了厮杀。只见得在陶石镇军队后方跌跌撞撞走来一名中年男子。男子看上去约有50岁，头发花白，身材中等，身着锦衣，白圆的脑袋上现在害得毫无血色。此人就是陶石镇的镇长梁和。你就是这里镇长？章邯驱马来到前方，见到那中年男子，举刀质问道：是，鄙人就是梁和。陶石镇镇长连忙点头，把他押走，带去见主公。章邯说道。身旁士兵应道，便将陶石镇镇长五花大绑押去见了赵牧。城门被破，镇长被擒，这次的攻城战役也便宣示着结束。章邯率领的5000军队成功攻破陶石镇。城外，赵牧知道了破城的消息，闻讯赶来，参见主公，末将信不辱命。章邯、李广二人单膝跪地，抱拳道：你们做得很好。赵牧满意点了点头，随后目光转向一旁的被五花大绑的中年男子，问道：你就是陶石镇的镇长梁和？是，我就是。不会这位将军是？梁和望着面前的青年，不觉十分惊诧，惊得这少年实在是太年轻了，比他的儿子都还年轻。差的是，如此小的年纪，竟然成了这支军队的统帅。我叫赵牧，来自兖江城神木城。赵牧随后说道：那就是神木县县令赵牧。梁和微微诧异，突然恍惚，他这才想起前段时间兖江城城主曾册封一名少年领主做县令，其领地也封县做城，没想到正是眼前这位。赵牧点了点头，随即直接道：既然你已经知道，那我也不再多说什么。陶石镇现已被我军攻破，从今往后，陶石镇以及其周边便是我神木城的领地土。赵牧语气坚定，也并没有询问后者意见的意思，而是通知他：是，县令大人说的是。城池被破，人还在这里被捆绑着，梁和自然不敢说半个不字，连忙点头应和。看见后者的这个模样，赵牧倒是挺喜欢的，不过他是喜欢敌人这个样子。随即梁和交出了领主令，领地石碑，赵牧便将陶石镇成功纳为神木城的领地。主公，此人该当如何？一旁的李广低声问道。杀了。对了，当着百姓的面将他杀了。赵牧开口道。这种打不过就投降的人，赵牧是不可能将其留在自己身边的，也不可能重用他。这样做会不会引起群众激愤？李广担忧道。无需担忧，按我说的就好。赵牧笑道。他这么做也是有原因的。李广也没再多说什么，随即便将梁和当着陶石镇万余百姓的面将其斩杀。然而梁和的死并没有引来城中百姓的激怒，反而有些人还拍手称快，赞叹叫好。原来这个梁和在担任镇长的时候，没少搜刮民脂民膏，压榨百姓，让的百姓苦不堪言。他的死自然是让的压抑已久的陶石镇百姓感到大快人心。赵牧反而获得了众多百姓的拥戴。这一切虽有些出乎意料，但却也在赵牧的意料之中。第88章南下规划。赵牧下令斩杀了梁和，接手了陶石镇，这里的百姓皆是夹道欢迎。那梁和在担任陶石镇镇长的时候，整天鱼肉百姓，百姓苦不堪言，如今得铲除大患，这里的百姓自然是欢呼雀跃。也因为梁和的贪婪搜刮，陶石镇的领地库存十分充足，各类资源也都达到了100万之众。当赵牧打开领地信息的看的时候，不由得被吓了一跳。镇长大厅中，一个大圆桌周边坐着数十道人影，圆桌上放置着沙盘，上面正是岭南江南地带的地形图，而在众人前方挂着一幅完整的岭南地图，标志着各处城池。赵牧、韩信、陈宫等人正围坐在一起，探讨南下的下一步计划。主公，陶石镇位置关键，进可南下进攻，退可反守南定桥，我们以此为据点，谋划南下大计。陈宫率先开口道。
陶石镇是岭南所有城镇最靠近兖江的一座，位于南定桥的南面，二者相邻很近。占领了陶石镇，也就等于打开了南下的大门、窗户口，无论向东向西还是继续南下都可以，而且道路交通也十分方便。可以说陶石镇是赵牧南下关键之地。赵牧点了点头，示意后者说下去。陶石镇的关键他自然是知道，不然他又怎会派兵攻占陶石镇？而在拿下陶石镇后，赵牧便开始下令修整军备，重新修建城墙，加固城防。主公且看，在陶石镇东面有7座城池，西面有8座城池，这些城池势力最高不过3级，以我军的实力，足以轻松将其占领。陈宫继续道，而在南面城池中，仅有巫医这块骨头难啃些，其他的也不足为惧。我们可以兵分3路，东西南3路同时进攻，兵贵神速。趁着南陵江都还未发觉，我们先把整个江南地区收入囊下。不可！邓禹突然说道，主公切不可冒失托大，南下可是一朝一夕之事，需要稳扎稳打。闻言，还没等赵牧说话，一旁的陈宫沉声道，邓禹，你此话何意？难道是说我在陷害主公？邓禹说陈宫的计策冒失托大，这让陈宫脸色有些不好看。陈兄多虑了，我等皆识主公之路，自当为主公分忧，只不过陈兄的计策太过激进冒险。邓禹向赵牧拱了拱手，道，属下以为南下当稳扎稳打，步步为营，不可冒进。邓兄怕是谨慎过头了吧？南陵鄙夷之地，又怎会是我神木铁蹄的敌手？如此畏首畏尾，恐耽误战机会。陈宫冷哼一声道。邓禹没有说话，而是看向赵牧。他们二人所言都各有各自的道理。赵牧微微沉吟，而后他看向一旁的李靖，问道，李靖，你以为如何？李靖抱拳道，回主公，属下以为江南地区的城池虽然不足为惧，但也不容小觑。江南城池较多，单个来说难以抵挡我军，可若他们联合在一起，却变得棘手。李靖继续道，属下以为当速战速决，不给他们联合的机会。李靖也主张速战速决，想法激进。赵牧点了点头，目光转向了韩信。后者心领神会，道，兵贵神速，机不可失，趁这些城池还没有反应过来，没有联合在一起，我军当尽快发动进攻，一一将其拿下。如此便按照你们说的做。得到了韩信的答复，赵牧点点头，主公不可冒进啊。邓禹连忙道，无碍，我自有分寸。赵牧摆了摆手，一旁的陈宫得意洋洋地瞥了眼邓禹，冷笑连连。见赵牧执意，邓禹低头叹了一声，便不再说什么。一旁的鲁肃见此道，那些小城池主公倒可不必忌惮，倒是那些5级以上的大城池，为了避免他们联合起来，主公可以派人送些彩礼，只需要让他们不要多管闲事，不出兵就行。因为在片地带的城池之间来往很少，都是各自生活。可赵牧点头，如此甚好。邓禹心底也是松了口气，他就是怕因为赵牧的不断侵占，导致其他的城池开始联合起来，对抗神木大军，成为众矢之的。韩信、许褚、章邯、李广听令。赵牧面色一正，开始调兵遣将。属下在。韩信、章邯4人单膝跪地抱拳，应声道，命韩信为主帅，章邯为副帅，许褚、李广为先锋大将。你们4人率领2万兵马向东面出发，沿途城池全部占领，直指岩石城。赵牧道，岩石城在江南地区的最东北角，位于岭南与偃山渡、怀州3大地域的交接地。得令。4人震声应道。李靖、张辽、冯异、沿海听令。赵牧接着道，属下在。4人躬声抱拳，命李靖为主帅，冯异为副帅，张辽、沿海为先锋。你们4人率领1万兽骑兵、1万步兵向西出发，是要拿下临海湾。赵牧道，临家湾是江南地区最西部的位置，比邻东海，是岭南地区一座非常重要的港口城市。得令。4人回应道，神色肃然。这2座城池都具有十分重要的价值，两地之间间隔足有1000里之遥，行军也得有月余。不过从他们中间位置的陶石镇开始，赶往两地，则需要不过半个月的时间，这对行军补给来说可是至关重要。至于赵牧，则率领1万神木军团继续深入南下，走访打点的事情，那就全仰仗子敬先生了。赵牧对鲁肃说道，属下定不负主公厚望。鲁肃抱拳道，既然如此，事不宜迟，现在就出发，一旦有变化，及时传消息给我。作战规划安排妥当之后，赵牧便立即下令行军。是。众人应道。随后2支军队从城门走出，一支向东，一支向西，开始了他们的征程。而鲁肃则从陶石镇仓库里拿出这些金银珠宝，去江南地区5级以上的城池打点关系。赵牧则不着急，在攻占了陶石镇之后，他的下一个目标则是距此不远的连山寨。这个连山寨不是江南的城池势力，而是此地最大的土匪帮会。在分配完兵力之后，
赵牧便感到当下人马的不足，4万人马被调配出去，他也只剩下了1万。现在急切需要扩充一下，而对赵牧来说，除了兵营训练士兵之外，还有一种方法，也是最快的方法，那便是攻打土匪强盗，然后招降他们。这样，赵牧便能够得到县城的100%忠诚的即时战斗军队。第89章连山寨。陶石镇的变故，在旁人眼里像是一如往常一样，城主更替的消息也并没有传递开来。旁边的城池根本不知道陶石镇发生了什么事情，因为在赵牧接手陶石镇后，便进行了很保密计划，没有走漏任何风声。在攻占陶石镇时候，除去战死的将士，镇里还剩下4000多的兵力。这4000兵力对赵牧而言可不用。原本手中5万人马，在赵牧调遣分配之后，分散各处，他手中仅剩下1万。虽说这1万神木军是特殊军团兵种，战力无可譬拟，但沙场征战，自然是兵越多越好。而且赵牧手中必须存续兵力，韩信与李靖那边攻城难免有所伤亡，战机不可耽误，得有后备兵力做补充，不然的话人越打越少，那还怎么攻城？赵牧的兵源补给，除了领地神木城兵营训练以及玉寿帮之外，并没有其他地方来源。虽说这次兖江城城主答应派兵增援，但远水解决不了近渴，兖江城军队一时半会儿也来不了。在此情况下，赵牧必须得寻找新的兵源来补充兵力，而赵牧一向贯彻的便是以战养战，通过招降别人的兵来增加自身兵力。因为龙喜的缘故，赵牧不用担心士兵忠诚的问题，若是他们不降，就把他们打服打将。连山寨位于陶石镇东南面的连山，是当地最大的匪寇据点之一。如果赵牧没有记错的话，连山寨应该是一座5级的匪徒营寨。5级领地，这比神木城还要高出2级，但若比起规模来，却要差了些。毕竟神木城可是用飞升龙喜建立的领地，品质上可是要高出许多。连山寨，赵牧只身立于寨门外，身后便是神木军团，他们一个个神色凌厉，散发着浓郁的杀伐之气，停驻在那里，犹如山岳一般沉稳，不动如山。来者何人？为何带兵前来我连山寨？连山寨城墙头上，一名守城统领质问道。他看下方军队的衣着，不像是岭南地区城池势力，便派出了官府出兵剿匪的想法。我是谁不要紧，重要的是把你们的寨主叫出来，我有话跟他说。赵牧开口道。何方小小？我们寨主大人是你能想见就见的。城墙上一名匪寇冷声道。我与你们寨主有话要谈，若是你们寨主不出来，那你们连山寨便没了。赵牧缓缓道，神色淡然。你！城墙上统领语塞，他见过狂的，可是没见过这么狂的，当即是要骂赵牧一顿。不过他刚要说声，便是听到后方传来一股破人心寒的气势。杀！在赵牧后方，神木军团整齐震喝，一道冷厉的杀气冲天起，那道杀气都快成了实质，在神木军团的头顶上有着杀气寒云在凝聚，周围的温度都是降了下来。啊！连山寨的统领见此，顿时心底一寒，两腿打颤动，他乃见过这样的景象，当即是害得神色失常，连连后退。快去叫寨主！那名统领骇然道。没过多久，连山寨的寨主连虎便来到城墙之上。连虎人高9尺，身体健壮，一身虎皮裹身，双目如火炬，正死死盯着下方。准确来说，是下方那散发着骇人气息的军队。这样的军队，他生平仅见从未遇到过，如此如山岳的沉稳，犹如惊涛般的杀伐，就连江都城的军队也都未曾具备。而这支神秘军队的统领，正是下方寨门外屹立着的青年男子。当看到赵牧的时候，连虎不由得心中吃了一惊，如此年轻的年纪，怎会统领着如此沉稳而又凌厉的军队呢？这两者可十分不匹配。我就是连虎，不知道阁下是谁？为何带兵来我连山寨？我连山寨似乎与你毫无瓜葛吧？若是之前有手下人不长眼的得罪了阁下，我连虎自会给阁下一个满意的交代。连虎面色微沉，开口道，他的态度平缓，话语中带着和解之意。连虎身为连云寨的当家人，那可是远近闻名的狠人，能够走到今天这一步，自然也有着过人的魄力，即便是江都城的人，他都不放在眼里。可就算是他，如今也流露出一副忌惮之意，因为前面那支军队给他压迫太大了。我叫赵牧，来自兖江北岸的神木城，我来这里的目的很简单，就是想邀请你们连山寨加入我神木城，一起共谋大事。赵牧开口说。闻言，连虎脸色微变，渐渐有些难看起来。我们连山寨都是些土匪强盗，山村野人，没有啥理想，有吃的有穿的，至于大事，不是我们这些粗人该操心的，还请阁下另寻他人吧。连虎拒绝道。杀！一阵厉杀之声突然传来，神木军此刻宛如一座冰冷雪山，爆发出凌厉的寒意。连虎的脸色沉了下来，暗暗咬着牙。这支军队虽然只有1万人，但所带来的压迫感却是犹如100万之众。连寨主别着急拒绝嘛。
赵牧笑了笑，道：“你难道想永久待在这深山野林中？连寨主的实力，比起江都城第一猛将也毫无逊色，以连寨主之姿，都当驰骋疆场，坐拥万户，受人敬仰，岂能甘心屈居于此？”这个连虎实力非凡，在上一世就颇为出名，原本是山中土匪，后来被一名领主招揽，成为了其旗下一名猛将，为那人立下的赫赫战功。这个时候的连虎还是匪寨头子，也没有被人招揽，所以赵牧便抢在那人之前，先将其招入麾下。听到赵牧的话，连虎沉默了，他眉头紧蹙着。连虎他也曾心存志向，想过自己能够功成名就，成就一番大事业，只可惜他出生贫寒，母亲是青楼女子，大小一直被人看不起，就算是拥有一身本事，也不招人待见，只好入山为寇。我身后的军队，我想你已经能够了解我有这个能力了吧？赵牧淡淡道。城墙上，连虎看了眼神木军团，随后目光锁定在赵牧身上，道：“你的这支军队但却很强，不过也1万之数。我身后的连山寨兄弟可有5万之众。”赵牧闻言冷笑一声，盯着连虎道：“你们连山寨的确人数上占优势，但若真的打起来，我想结果你早已经心知肚明。神木军团可是龙喜建立的赵牧直属军团，资质达到了 B 级。更重要的是，这支军队已经凝聚了寻常军队都难以凝聚的战魂，领略了高级军团技能，其战力无可匹敌，根本不是依靠数目就能够战胜的。”见到没有把赵牧吓唬住，连虎眼睛眯了眯，眼前的青年男子心性可要比同龄人高出太多。别看连虎人高马大，身体壮硕，他的心思也缜密着呢。当即他道：“想让我臣服也不是不可以，但我连虎不会认庸人为主。”哦，赵牧顿了顿道：“那这样，你我单独比试一场，若是我赢了，你连同连山寨上上下下所有人全都归顺于我，如何？”好。连虎眼眸快速闪动，顿了顿，道：“若是我赢了，你身后的军队便归我，如何？”好。赵牧道：“一言为定。”见到赵牧不假思索地答应了，连虎顿时眼睛发亮，闪烁着窃喜与贪婪的光芒。第90章对决连虎。两人达成约定，连虎纵身一跃，从城墙上跳下，稳稳当当落在城下。唰！连虎手中快速凝现出一把黑铁长枪，遥指赵牧，雄浑的气息也随之爆发开来。姓名：连虎，首领，等级49，战力3.6万，身份：连山寨寨主，生命45000，攻击2413，防御711，功法技能：玄机枪诀6品，黑金魔枪杀7品，装备：虎纹戟甲稀有，黑金魔枪史诗奔狼耳环稀有。借助龙喜的真实之眼，赵牧查看了连虎的完整信息。那连虎不愧是首领级别的人物，等级高达49级，比赵牧还要高出10多级，差1级就到了50级的界限。而且他的各项属性、装备技能也是十分醒目。虽说战力比起赵牧差了点，可赵牧能有如今的战力，全依赖身上的传说史诗装备，而后者除了等级高之外，还有的便是天赋上的呈现。赵牧，记住你说的话，我若赢了，你身后的军团就是我的了。连虎目光紧盯着赵牧，像是在看一只猎物一般，透露着贪婪。赵牧笑了笑道：“有本事便拿去。”好，既然你喜欢做善事，那我就却之不恭了。连虎快怀大笑道：“在他看来，赵牧不过34级的毛头小子，胆敢来挑战他，真不知道哪来的自信，而且还答应了他打赌的请求，这不就是来送温暖的吗？”若是赵牧出动身后军团进攻连山寨，连虎还可能有所忌惮，但跟自己单打独斗，连虎可有着绝对的把握。不过话又说来，赵牧所展现出来如此镇定自信的神态，可不像是来做慈善的。但此刻的连虎在神木军团的引诱下，脑子也没有去想那么多，当作是赵牧年少轻狂而已。砰！连虎率先动了，他脚步猛然一跺，身影好似炮弹爆射而出，手中黑金长枪化作一道道寒芒，直指赵牧喉咙。然而在连虎向赵牧发动冲锋时，赵牧身影早已经高高跃起，拈弓搭箭，如暴雨般的箭矢从天而降，密密麻麻将连虎身影笼罩。枪枪枪！箭矢与枪尖摩擦，爆发出一撮撮火花，阵阵清脆的声音不绝入耳。然而这些箭矢并不能够阻挡连虎的攻势，反而激起了他的战意。连虎嘴角一挑，速度再度提升一截，手中长枪化作一道线影，刺向赵牧。然而后者的速度再快，但在赵牧眼中宛如放满了的动作一般。在枪尖抵至赵牧衣衫的时候，他脚步后撤，胸口侧移，将那锋锐的枪尖躲了过去。这一下让连虎微微一诧，不过很快他脸上再度浮现一抹狞笑。枪尖没有刺中赵牧，但是枪尾还在，连虎猛然横移枪杆，想用枪尾击中赵牧胸口。不过后者的意图也在早赵牧的意料当中，当即手掌放于胸前，抵挡了枪尾的攻击。
做完这些后，赵牧随即身影一闪，直接是在后者震惊的目光中消失了。再出现时，已经是在连虎的脑后。好快！连虎大惊失色，后者所展现出来的身手以及丰富战斗经验，根本不像是一名20来岁的青年所具备的，而且速度快得惊人。然而，就当连虎转身寻找赵牧踪迹的时候，他突然感觉到一股死亡寒意从他的后背传遍开来，当即寒毛乍起。连虎连忙使出一个猛虎前翻，向前快速翻了跟头，躲过了这次危机。赵牧微微一诧，惊讶于后者的反应，随即手中玄铁长枪挥动，连虎攻来。连虎面沉如水，之前他自视甚高，以为赵牧等级低，就小瞧他，没有把他放在眼里。现在看来大错特错了。在此刻，连虎也重新正视起赵牧来。杀！见到赵牧冲杀而来，连虎大喝一声，双目如虎，死死瞪着赵牧，紧握着黑金长枪与之厮杀起来。锵锵锵！清脆的金属碰撞声不断在寨门下响起，刺痛耳膜。二人身影交错，厮杀在一起，打斗产生的气浪冲击向四周激荡而出，掀起阵阵烟尘。二人近战厮杀，并没有使用任何技能。城墙上无数只眼睛望着这里，这场对决的胜负可是关系到他们今后的命运。怎么感觉寨主好像处于下风啊？瞎说，我们寨主怎么可能会落下风？没看到是寨主让着他吗？就是，寨主若使出杀招，那小子必死无疑。城墙上连山寨的人望着下方的战斗议论着。此刻的连虎脸色可是十分阴沉，他发现随着时间推移，他竟然渐渐处于了下风，自己竟然被一个34级的压制，这让他有些难以置信。连虎大喝一声，双手高举长枪，如猛虎下山之势，狠狠劈落。赵牧不慌不忙，横枪格挡。砰！长枪碰撞，强劲的气流也是将二人分开。你很强，战斗经验也很丰富，我承认之前小觑你了。连虎虎目死死盯着赵牧，声音低沉。如此年轻而且让自己感到棘手的人，他还是第一次遇见。这么说，你认输了？赵牧缓缓道。认输？哈哈！连虎仰面笑了一声，道：我承认你强，但并不代表我认输。想让我认输，可以。若你能接下我这一击，我便认输，怎么样？敢不敢？赵牧的实力，连虎捉摸不透，若是跟他长久拖下去，胜负难说，所以连虎决定一招定胜负，来个痛快。好。赵牧点了点头，他也喜欢速战速决。赵牧，我很欣赏你，无论这场输赢，我都会交你这个朋友。如若你能接住我这一击的话。连虎开口道。轰！下一秒，连虎的气势变了，宛如喷发的火山正在节节攀升。他手中黑金魔枪附上了一层黑红色的火焰光芒，透露着凶煞与邪恶。那火焰还在不断汇聚，越烧越旺，都快要将连虎整个人吞没了。周边罡风凌厉，赤浪滚滚。黑金魔枪杀5个字缓缓在连虎嘴中吐出，只见得他手中的黑焰长枪悬浮而起，暴涨10倍不止，枪尖直指前方赵牧。赵牧眼眸微眯，紧盯着那黑焰魔枪，脸上也少了几分小觑之意。后者所使可是7品武学，已经算是顶尖武学技能了。只见得赵牧缓缓吐了口气，手掌快速结印，一只迷你小象浮现在找他掌心。酸象诀，一道象鸣叫陡然响起，掌心能量小象快速膨胀，变得十分庞大，足有20-30米之高，将赵牧牢牢护卫着。砰！黑焰火枪与巨象碰撞在齐，剧烈的爆炸声夹杂着强烈的冲击波浪，向着四周席卷而去。烟尘滚滚，连山寨众人的目光无不紧紧注视在这里。连虎也是目光紧盯着那里。烈！突然间，一道音啼传来，只见得一道黑影突然自烟尘中飞掠出，直接扑向了连虎。后者出其不意，连忙闪躲，但却还是被那利爪击中，当即口吐鲜血倒飞出去。你说了。烟尘散去，赵牧的身影完整无恙地出现在众人眼中。怎么可能？见到赵牧全身像是没有受到一丝伤害的样子，连虎一脸难以置信。不过还没来得及他惊讶，一股头晕目眩冲上了连虎脑袋，随即昏了过去。在昏晕的时候，他的心中带着不满与懊恼。说好的一招定胜负，你 TM 的不讲武德，用了2招。第91章连山军团。二人只是约定比试，并非生死决斗，所以赵牧也并没有下杀手。没过多久，连虎便清醒过来。清醒过来的连虎睁开眼睛，便看到了面前正喝着茶水的赵牧，而此时的他们现在已经在连山寨议事大厅中。寨主，你醒了，有没有感觉那里不舒服？身旁的中年男子见连虎醒来，面色一喜，连忙上前慰问。连虎没有说话，而是目光牢牢盯着赵牧，脸上的神情有着说不出的滋味。原本他以为稳赢的局，没想到失了算盘，竟然败给了赵牧，而且还是当着自己手下人的面子，这让他这个寨主的面子可是丢到家了。连寨主醒了呀？既然醒了，
那我们的赌约也该奏效了吧？赵牧一饮杯中茶水，随即笑眯眯看向连虎，后者展现出不甘的模样，但赵牧也并不觉得他会做出什么反噬，即便自己身在山寨之中，因为寨门外还有1万神木军团驻扎着，这边是威慑。一旦赵牧这边发生什么变故，就算赵牧不在寨门外面，也可通过龙喜进行对神木军团的指挥，只需一声令下，神木军团便可杀入寨中，应营救赵牧。我愿赌服输。连虎牙龈一咬，虽然他很不情愿，但输了就是输了，技不如人，无话可说，自己也不是输不起的人。丁，连山寨寨主连虎携1万连山寨盗匪向您投诚，是否接受？接受。耳边传来了系统提示音，赵牧微微一笑，选择了接受。1万名盗匪，这么多人，赵牧倒有些意想不到，不过人数自然是越多越好，这些人最终都会成为自己的士兵。放心吧，我赵牧不会亏待你们的，有我一口，自然就有你们一口。赵牧安抚道。丁，恭喜您成功招降连山寨，投降人数达到1万人，可以成立军团，请问是否成立？是。请为军团命名。名字就叫连山军吧。赵牧沉吟了片刻，索性就职。以连山寨命名，连山寨的士兵组成的军团自然就是连山军了。丁，恭喜您军团连山军成立。而与此同时，房间外面1万连山军士兵全都集结于此。赵牧缓步走了出去，望着外面整齐列阵的连山军点了点头。参见主公。连山军士兵齐声喝道。赵牧满意一笑。丁，连山军统帅一职位空缺，是否任命英雄担任？听到耳边的声音，赵牧顿了顿，心中很快有了人选。随后他目光看向一旁的连虎道：连虎愿意担任连山军的统帅一职。闻言，连虎愣了愣，按理说作为降将，为了防止发生反叛之事，通常都不会再让将领统御原先部队，没想到赵牧竟让他做了连山军的统帅，这样一来，自己也能跟这群曾经出生入死的兄弟在一起了。寨主还不赶快答应？旁边的中年男子连忙提醒连虎道：此人名叫王亮，辅佐连虎，是其左膀右臂。连虎能够成为连山军统帅，那他也算是成了连山军的军事参谋了。凭借自己本事，将来出人头地，扬名立万，机会大在，这总比一辈子龟缩在山上当山大王的强。所以对于投降之事，王亮也十分赞成。以他的目光，自然能够看出赵牧并非等闲之辈，岂是池中之物啊？哦，多谢主公。连虎愣了愣，回过神来后，当下欣喜，连忙抱拳感激。赵牧能够让他继续统领连山寨原班人马，这是对他的信任。赵牧点了头道：今后连山寨就不要待了，带上寨里所有的东西，随我前往桃石镇。桃石镇？连虎诧异一声，然后道：难不成主公想要攻打桃石镇？赵牧笑而不语。一旁的王亮眼眸微眯，缓缓道：恐怕桃石镇已经是主公的囊中之物了。赵牧看了眼后者，没说什么，不再逗留，带领部队返回了桃石镇。而在赵牧回到桃石镇的时候，也传来了李靖与韩信的捷报。李靖已经拿下了桃石镇西边的石岩城，正赶往下一城。此战损失己方士兵2000人，俘获敌军万余，珍宝资源财物100万。韩信也攻克下东边的安寺，损失士兵1000余，俘获敌军万人，珍宝资源财物100万。东西两边皆取得胜利，赵牧自然很高兴。而且就传来的战报，虽然攻城战有损员，但所俘获的人数远超过折损的。赵牧可以将这些俘虏全部招降，将其变成自己的队伍，这样一来，越打人也就越多。当然，这也只是理想化，龙喜招降必须得到他们的同意才行，不能强制招降。黑云压城城欲摧，神木城士气正旺，连下岭南3城。赵牧军队拿下2座城池的消息，系统也进行了广播，瞬间引起了轩然大波。我擦嘞，大佬这是改行了吗？不攻土匪窝，改攻城池了？我靠牛皮呀！系统城池都打过了，这神木城的兵力得多少啊？有人惊叹道：岭南？赵牧对岭南动手了吗？我操，有人知道是岭南那个城池吗？我知道，是石岩城、安寺、桃石镇。有知情人士透露，难怪我就在这安寺城附近刷野怪呢，便看到有支陌生军队在攻城，原来这就是大佬的部队，太生猛了！我特么就在现场，外面攻城打架，差点没把老子爸给吓出来，太可怕了！赵牧大佬，你攻城就攻城，可别伤及无辜啊！我只是散人，不参与任何势力纠纷。有在这2城附近的玩家说道，心有余悸。赵牧大佬，我只想简简单单种田，没想过要争名夺利，还请放过。有附近的领主玩家怕战火引到自己的领地，连忙向赵牧表明自己的立场。见到这几则消息，赵牧罕见的回了话，道：井水不犯河水。赵牧虽然不惧怕，但也不想惹上烦人的苍蝇，只要其他玩家别来找他的麻烦，赵牧一般不会去主动找别人麻烦。当然，赵牧的仇人除外。第92章
梁城。两边捷报传来的同时，也同样让的其他玩家知道赵牧正在岭南发动战争。不过赵牧对此并没有顾忌，以目前阶段其他玩家的发育情况来看，根本没有几个能够比得上神木城，或者是说对神木城构成威胁。即便是那些大势力，也屈指可数，想要攻破神木城，没有10万兵力以上，根本不可能摸到神木城大门。而10万大军可不是那么好凑齐的，就算是赵牧发育到现在，也不过才6万的兵力。况且赵牧虽然经常上头条，成为众人议论的话题，惹人羡慕，但他并没有得罪过什么人，那些人只是为了羡慕记恨就来找他麻烦的，也没多少。另外，神木城位置偏远，北、西面有兖江山脉做屏障，东面则是无尽大海，南面紧靠兖江，在这前期发展的重要时刻，恐怕没有人会傻到不远万里，浪费兵力、物力、财力来招惹赵牧。若无必要的理由，现在的玩家也只有羡慕嫉恨赵牧的份。谁会没事去主动招惹一位名人大佬？回到陶石镇，赵牧便召集众人，开始商量下一步计划。东西两面，韩信、李靖都取得了攻城胜利，赵牧这边也得有所表现。于是，在招降了连虎，得到连山军后，赵牧便将下一个攻城目标选定为梁城。梁城在陶石镇的南面，是一座5级城池，比起陶石镇还要繁华强盛。连山寨虽然跟梁城同是5级领地，但是两者之间可不是一个量级的，一个是土匪山寨，而一个可是正儿八经的城池势力，各种建筑设施齐全，军事力量也自然不容小觑。主公，梁城是江南地带3大繁华城池之一，如果我们能够将其拿下，那整个江南南部大片地将进入我们之手。陈宫开口道：梁城虽然好，但同样也是块难啃的骨头，主公何不步步为营，先吃小的，后吃大的？邓禹说道，他觉得以目前赵牧的兵力，想要拿下梁城，恐怕得损兵折将，不稳妥。众华多虑了，如今我们拿下了陶石镇，又得到连山军与连虎将军相助，士气正旺，自当一鼓作气，将这块难啃的骨头啃了，之后旁边那些小势力不用我们出手，他们自然就会向我们俯首称臣。陈公抚须一笑道，梁城位置关键，而且它与海州城、西川城交往密切，一旦我们对梁城动手，这2座城池第一时间收到消息，肯定会来支援的。邓禹皱眉道，他们现在的实力，对付一个梁城胜负尚未可知，如果在面对与梁城实力相差无几的2支城池军队，那赵牧军队可能会损失惨重。众华之顾虑也不无道理，不过子敬兄正在这3城之间周旋，我们就静候佳音吧。陈宫道，鲁肃正遵重赵牧的命令，在各地大城池之间接触，为赵牧行军攻城获得有利条件。若能够搞定那另外2城，让他们不参与这梁城之战，这对我们来说可是件好事。邓禹沉吟了片刻后，眉头渐渐舒展了。梁城现在有多少驻军？一直未开口的赵牧突然问道。回主公，根据城中县人来报，梁城守军大约10万，梁城统帅是一个叫张泽荣的老将，城门统领名叫张海。陈宫道：10万。赵牧微微沉吟，神木军加上连山军也不过才2万人，陶石镇的城中守军用来守城，不能调用，所以赵牧所能调用军队也只有神木军与连山军。可2万对上10万，而且还是攻城之战，就这样来看，赵牧这边根本没有什么可能性。若是以往，赵牧肯定不会做出这么愚蠢的事情。他之所以决定进攻梁城，是因为梁城中牵扯着一个重要隐藏任务，若能够接到并完成这隐藏任务，那他将会得到大机缘。这也是赵牧选择南下的原因之一，也是坚定要将目标放在梁城的原因。赵牧眼眸低沉，在思索对策。2万对上10万，人数差距之大，让赵牧有些拿捏不定。梁城可不是连山寨可比的。之前赵牧能够肆无忌惮地震慑连山寨，那是因为仰仗神木军团的特殊军团之威，而且连山寨的人数与神木军人数持平，在这种情况下，自然是军团实力强的取胜。可梁城的士兵都是训练有素的官兵，远远不是连山寨的匪兵可相比的，又有10万之众，不容小觑。赵牧拥有高阶灵宠赤炎雀，真要是打起来，胜负未可知。一口火焰喷下来，梁城城中死伤一片，但攻城不能伤及城中平民老百姓，他们是无辜的，是要攻占城池，可不是屠杀灭城，不然的会增加罪恶值，到时候就会被通缉定罪，成为恶人。原本他想着既接到任务，又要拿下梁城，但难度有点大，所以决定先将任务放在第一位。明天一早，我便去梁城打探一番。正所谓知己知彼，百战不殆，面对比人数比自己多、实力强劲的敌人，就必须了解敌人的弱点，才能够一击制胜。一来是最好摸清梁城的城防，二来则是为了任务。隐藏任务的接取也得有着特殊条件，在上一世，就是有人趁着梁城战乱之际，偶然接到了梁城的隐藏任务，得到了一场大机缘。所以赵牧猜测，这个任务的接取条件便是梁城遇到袭击，所以这梁城也必须攻。但在这之前，赵牧得先进行打探打探。主公，
属下愿意随主公前去梁城。说话之人正是王亮，他低手躬声道：“好，那就有劳王先生了。”赵牧抬眼看了他，顿了片刻，这才点了点头。后者是连山寨的人，有些聪明头脑，投靠赵牧后便想着急于表现，赵牧便给他这个机会。哎，主公哪里的话？王亮一听，顿时欣喜，连忙摆手道：“对了，连虎，你应该认识岭南不少山寨势力吧？”赵牧偏过头去，看向一旁未说话的连虎。连虎微诧道：“认识一些，主公的意思是找一些关系不错的，向他们发出招安消息，问问他们愿不愿意归顺于我，一起谋事。若愿意，自然是最好，我也定然不会亏待了他们。”赵牧继续道：“若是不愿意，那只好兵戎相见了。”啊！连虎愣了愣，最后苦笑道：“是，属下知道，这就给他们飞鸽传书，让他们一起归顺主公。”有连虎这个赵牧的降匪代言人，赵牧就不用挨个山头转悠去招降那些匪寇。商议完后，赵牧也是休息了一晚上，第二天便与王亮一起赶往梁城。第93章纳妾。从陶石镇到达梁城，起码也有1日时间，但赵牧有赤岩雀，带上王亮二人，不到1个时辰便到了梁城。梁城的繁华比之兖江城也不遑多让，城墙厚实，足有10多米高，上面站满了密密麻麻守军岗哨，城门口处机队士兵正在排查进出城的人。哼哈，还能够远远听见在城外不远处有着军队操练的声音，想来应该是城外的军营。赵牧记好了声音传来的方向，是在东面。没做过多盘查，赵牧二人进入梁城，随即便去了阳春楼找鲁肃。原本鲁肃要去别的地方，不过收到赵牧要来的消息，他便赶回梁城与赵牧会合。进入阳春楼，歌舞声声，姬妾嬉戏，十分热闹。这是一处风月场地，是梁城最为豪华的一家酒楼，也因此很多城中贵人都来这酒楼吃饭玩耍。主公，这边请。鲁肃早在门外相迎。这些时日，他跑遍各地城池，就是为了疏通打点关系，为了神木大军行动方便。而阳春楼部不乏梁城权贵在这里出没，凭借鲁肃的交际能力，他也认识了几位好友。正好赵牧也以此打探了解梁城的内部情况。见到鲁肃迎接，赵牧没说什么，点了点头，随即跟随后者进了阁楼一处雅间。鲁肃跟王亮也是第一次见面，二人简单交谈认识，便进了房间。远远便能够听到阁楼之中传来美妙琴瑟声，房间里几名打扮艳丽性感的歌姬舞姬正在房间里奏乐起舞，而在前方饭桌上正有2名中年男子正在品酒欣赏，旁边还侍奉着2名酒女。好了，你们都下去吧。鲁肃进来摆了摆手，将这群歌姬舞姬退了去。那2名中年男子原本玩得好好的，可突然美人走了，当即脸上流露出了不悦之色。子敬兄，你这是何意？左手边那名蓝袍中年男子道。子敬兄，他们是谁？为何回来到这里？右边黑袍男子望向鲁肃身旁的生面孔道：哼，2位大人，这位就是我家主公，兖江城神木县县令赵牧，赵大人。鲁肃指着赵牧恭敬道。哦，那2人皆是诧异了一声，如此年轻的县令，他们倒是第一次见到。原来是赵大人，失敬失敬。2人皆是抱拳笑道。按照官职来说，赵牧是县令，自然要大上他们一头，但赵牧毕竟是兖江城的人，而这里可还是梁城，他们是梁城的官员，所以看待赵牧也只是平级相视。主公，这位是钱和钱大人，这位是王宇王大人。鲁肃随后向赵牧介绍道。这个钱和负责梁城的商贸运输，而这王宇则是负责军备管理的职务。这2人一文一武，官职说大也不大，说小也不小，但各自负责的职务却都关乎甚大。鲁肃也是有心与这2人打上了交道。众人简单打了声招呼，相互认识一番，便入了坐席。赵大人不在兖江待着，为何来了梁城呢？几人都喝得醉醺醺的。王宇看向赵牧，好奇问道。赵牧没有说话，他自然不能够说出来梁城的真实目的。一旁的王亮见状，他道：梁城可是江南数1数2的大城，盛景迷人呢。我家主公对梁城仰慕已久，便趁此闲暇之日领略一番。哎，那你们可是来对了，过几天就有一件大喜事要发生。钱和醉醺道。哦，不知道何事。赵牧眼前一亮，好奇道。3天后便是我们城主大人的大喜之日。王宇打了个嗝道。大喜之日？赵牧等人愕然，随后道：梁城主不都古稀之年了，怎么还要纳妾？梁城城主梁山杰今年70有2，这么大岁数了，还想着纳妾，真不怕洞房花烛夜的时候嗝屁了。哎，我们城主大人龙精虎猛，一夜7次不成问题，正好加上这个新纳的妾，总共7个。钱和咧嘴猥琐一笑，调侃道：这名的妻妾是来自吴越之地，据说是当地很漂亮的美人，鱼儿见了都沉底，大雁见了都落地。钱和回味道：吴越，王大人可知道那妻妾叫什么名字吗？
赵牧闻言猛然一惊道：“是不是叫西施？是叫施夷光？对，是叫施夷光。”钱和脸上洋溢着笑意道：“那次我奉命前去跟随下过聘礼，有幸运见过一面，当真天人之姿，如仙子下凡，不食人间烟火。”闻言，赵牧唰的一下站起身来，脸上尽是难掩的惊喜。没错，施夷光就是西施，西施的本命就叫施夷光。上一世就是有人在梁城接到了西施的任务，便得到了一场大机缘。如今机会就摆在赵牧面前，赵牧一定要把握住。片刻后，赵牧眼眸一转，看向王宇问道：“如此大喜之事，城中守军戒备一定会很严吧？我看城外军营都在训练。”赵大人观察倒是仔细，不瞒赵大人，光是护送婚嫁的队伍，预计就足有3万人。王宇道：“他是武将，负责军备管理，对于此事也是知晓一些。3万人，光一个迎亲的队伍就3万人，比起赵牧现在的兵力都要多出1万来。听钱大人所说，我也倒想见识见识那名女子了，想要一睹芳容，是否真的如钱大人说的那样？”赵牧笑道：“哈哈，我可没有骗赵大人。这么着，后天正好我奉命前去迎亲，到时候可带赵大人一同前去。”钱和笑道：“那就一言为定了。”赵牧当下一喜，连忙道：“不过此事还等禀报城主大人，等明天我便上报城主大人，让赵大人随队伍一同前去。”钱和道：“好。”赵牧点了点头。随后第2天，赵牧便随同钱和去见了梁城城主梁山杰。城主府面前，老者一身白衣，须发花白，但却目光如炬，气色红润，一点也不像七老八十的样子。面前的老者便是梁城城主梁山杰。钱和先上前跟梁山杰嘀咕了一阵，并说明了此次来意。“哦，你就是兖江城新封的年轻县令赵牧，听说你还是一名猎兽王。”梁山杰声音浑厚，淡淡说道，但却给人一种莫名的压迫感。梁城主说笑了，外人的戏称而已，不必当真。赵牧摆手淡笑道：“小小年纪便能够获得猎兽王的称号，可不是一般人能够做到的。有你护送老夫的小妾，老夫也安心许多。”梁山杰开口道：“多谢梁城主。”赵牧抱拳言谢，心中却是冷笑连连。那的确能够让你安心许多，肯定不会让你失望的。第94章前往迎亲。得到梁山杰的肯定，赵牧便能够随同迎接亲队伍前往吴越见到西施。知道西施在吴越，赵牧本可以独自前往，但他生怕这样触发不了任务，也不敢随便行动，只好按部就班，随同事件的发展进行。因为有些任务不是你遇见了特定的人物就能够触发的，事件、剧情也是触发任务的关键。第3天，赵牧便来到城门口与迎亲队伍会合。这次是赵牧独自一人前去。此次迎亲队伍人数足有5万之众，比上一次还要多，因为这一次可是正式的将西施接回来成亲。光是聘礼就拉了10多辆马车，排成一条长龙，敲锣打鼓的好不热闹。整个队伍也全都是喜庆的红色，周围的士兵铠甲上都打着红花，就连赵牧胸口也不例外。吴越在江南地带的最东部尽头，靠近大海，从梁城到那里，按照这队伍的行程，至少个把月的时间。不过好在那边娘家人也组成婚庆队伍往梁城赶，迎亲队伍只需要半路接到西施便可，这倒是节约了不少时间。赵牧去往吴越，神木大军进攻梁城的计划也就暂时搁置，陶石镇的一切情况便由邓禹陈公负责。而对自己的老巢神木城由吕不韦坐镇，赵牧一直很安心。在路上，赵牧也通过飞升龙喜查看着神木城的情况，在他不在的日子里，一起稳定发展，并无大事发生，也没有外人滋事，繁荣度不断增加。而赵牧也依旧操纵着龙喜，让神木城的兵营不断训练士兵。在这世界，掌握更多更强的军队，才是一个领主该做的事情。别说那些安心种田、祭救苍生的胡话，没有强大的军队做护盾，你连自保的能力都没有，又谈何其他？你想安心种田，别人可不想。迎亲的队伍十分显目，一路上也招来了不少沿路的强盗的窥视。不过那5万士兵也是让的这些强盗安耐下了心中的坏心思。而且更重的是，这支队伍可是来自梁城，梁城是江南地带大城池，沿途城池势力知道是梁城城主要纳妾的消息，那比自己的亲爹娶媳妇儿还激动，纷纷派兵前来护送迎亲队伍。一时间，队伍越来越壮大，足有10万之众。试问一支10万士兵护送的迎亲队伍，有哪个强盗势力敢劫？一路畅通，队伍的速度也快了许多。不到半个月时间，迎亲队伍终于在一个名叫水州的小城与娘家送亲队伍回合。做了交接仪式，迎亲队伍准备休整一晚上，第2天再出发。白天都忙着喝酒应酬，赵牧也根本没有机会见到西施，甚至连他在的花轿马车都没有见到。所以到了晚上，赵牧打探到西施所在的房间，便偷偷溜了进去找西施接任务。要知道，古代女子对自己十分保守，什么叫闺房？不得其他男子进入，尤其是出嫁的女子，盖头一旦被盖上，
不到良辰时机不能掀开，不是新郎官不能掀开。这些道理赵牧也知道，但赵牧毕竟是现代人，思想开放，没那么多拘束。主要关键是过了今晚，他就没机会再接近西施了。第二天，迎亲队伍返程，一路上这么多眼睛盯着，赵牧总不能明目张胆地进入西施的马车吧？为了任务，赵牧只好悄声钻进了房间。潜入西施的房间，便见到身着大红衣袍，新娘正端坐在床上，一个红盖头盖在她头上。赵牧确定此人就是西施。姑娘有什么需要帮助的吗？比如上厕所什么的。赵牧不知道该如何开口，清了清喉咙。他虽然知道任务是从西施那里得到的，但却不知道具体该如何出发。西施没有说话，只见得盖头微微动了动。西施姑娘有何难言之处，在下可以。赵牧话还未说话，便听到屋顶瓦片传来窸窣的声音。这种声音十分细微，常人难以听见，但却逃不过赵牧的耳朵。难道是当初那人来接任务了？赵牧心中猜测，随后冷笑道：绝不能让他捷足先登。随即便埋伏起来，等待那人的到来，顺便借助他手来触发任务。片刻后，便见到一道黑衣人影潜了进来。他缓缓靠近西施，欲要掀开西施盖头的时候，一只快速将其抓住。原来触发的条件就是掀起盖头，但要掀也是我先，可还轮不到你。赵牧嘴角轻挑，他已经知道任务的触发流程，那就没你什么事了。当即一把抓住那黑衣人的手腕，这一爪可是把那黑衣人吓了一跳，自己小心翼翼潜入这里，并未发现有人。难道这人比自己先到的？黑衣人连忙抽身逃脱，袖口中隐藏的匕首脱袖而出，对准赵牧的双目狠狠刺去。一看后者的身手动作，赵牧便知道此人并不会舞动，暗笑一声，这种雕虫小技也敢班门弄斧，脚步后撤，轻松躲过了匕首刺杀。然后他一把抓住了那人的手，一用力，那人疼得大叫一声，匕首也随即脱落。随后赵牧便像是掐小鸡一样，捏住那人的脖子，手臂一甩，便将其狠狠砸在旁边茶几桌上，顿时桌子四分五裂。这里的打斗声很快引来了外面巡逻的士兵，纷纷将屋子包围住，连钱河也跑了过来。此次护送任务可是钱河领队，若是出了什么意外，那他有10个脑袋也不够砍的。不过碍于这是城主大人的未婚小妾的房间，又是代驾，门口侍卫也不敢贸然进去，只能换来几名丫鬟，让其进入房中查探。丫鬟进入房中，大叫了一声，便见到一道黑衣人正被五花大绑地困在了房梁上，昏迷不醒。这时赵牧正从院子外闻声赶来，见到这一幕惊道：发生什么事了？钱河连忙跑了过来，急得额头冒汗了，将事情说了出来。城主大人的未婚小妾房间中出现了陌生男子，万一发生了那啥，这足以治他个失职之罪，甚至可能让他的脑袋搬家。赵牧顿了顿头，道：钱大人，不如这样，我们将这男的关押起来，另外想办法堵住旁边人的嘴，就说是有人半路拦截行刺，钱大人将其抓住，这样一来，梁城主说不定还能夸你护送有功呢。哎呀，还是赵大人聪明啊。钱河闻言恍然，当即连忙对赵牧表示感谢。随即钱河下令将那黑衣人关押起来，然后又花费重金贿赂在场的侍卫侍女，让他们别把今晚的事情说出去。第95章美人之劫。第二天，迎亲队伍返回梁城，因为有了之前的变故，西施所在的马车加强了护卫看守，24小时轮班值守，根本连苍蝇都进不去。赵牧对此也无可奈何，路上没有机会，只能够等到进入梁城。半个月时间，队伍终于到达了梁城。到达梁城，那梁山杰便迫不及待的要与西施结婚，在休息了1天后，便开始举办婚礼，整个梁城都在欢庆之中。陶石镇近况如何？赵牧对王亮问道。这1个多月里，赵牧不在，虽然对神木城的情况他了如指掌，但是对于陶石镇的情况他却并不知晓。连虎将军按照大人的指示，已经召集了8家山匪势力，总共有3万余人加入我们。王亮开口道：3万人。赵牧闻言心中甚喜，3万多强盗匪寇选择加入他们，这倒是让他有些出乎意料，看来这连虎在这一带还是很有威望的。另外，兖江城的援军早在半个月前就到来了，足有5万人。陈大人与邓大人便命这支援军驻扎城外，等候大人回来再做调遣。王亮道：5万人。赵牧心中甚喜，没想到兖江城会派这么多兵力来支援自己，看来张合是挺支持自己的。翌日婚礼，梁山杰喜得美人，整个梁城百姓、玩家甚至附近势力都参加了此次婚庆。酒宴一直持续到了晚上，趁着梁山杰在外面与来宾喝得烂醉如泥，外面的守卫稀松，赵牧借夜色再一次来到西施的房间。赵牧悄悄窜入房间，来到床前的美人旁边。过不了多久，梁山杰就会过来洞房，赵牧得赶快，不然这盖头就被别人掀开了，那他可就没机会接任务了。西施姑娘。赵牧来到西施面前，没做犹豫，伸手掀起了盖头。映入眼前的是一张绝美容颜，美得让人窒息，瓜子脸蛋儿白皙无瑕，五官精致绝伦，
配上红艳红妆，更是绝美动人。四目相对，一时无话。赵牧是第一次见到过这么美丽的女子，差点绷不住了，心中暗道一声好美。然而就在这动人的面庞上，那对水汪汪的美目此刻却是含着泪水。更让赵牧惊诧的是，西施那樱桃红唇嘴巴正被红布塞着，说不出话来，只能发出支支吾吾的微弱声音。赵牧视线下移，发现她的双手双脚在嫁衣掩盖下都被捆绑了起来。我靠，梁山杰这老不死的都这么大岁数了，还有这爱好。红盖头突然被掀开，见到陌生男子，那西施顿时吓得花容失色，以为眼前之人就是梁山杰，当即是害怕抵抗。西施姑娘，你不要误会，我不是梁山杰。赵牧连忙道。听到这声音有些耳熟，西施想起之前他在水州听过，那次进入他房间的正是这道声音。只要你不乱叫，我就放了你。赵牧看着后者这般模样，一个大美人被捆绑成这样，一副楚楚可怜的模样，美人泪下，实在有些于心不忍，但又害怕他大叫招来侍卫。眼前美人乖巧的点了点头。赵牧随即解开了他身上的绳索，拿出了嘴上的腮布。多谢公子。西施感激道，虽然他被解开了身子，但是俏脸上却依旧挂着哀愁与泪水。赵牧顿了顿，再一次问道，不知道西施姑娘有什么需要帮助的吗？在下可以帮您。你会帮我吗？西施抬眼看向赵牧，柳眉平蹙，模样惹人怜惜。那是自然，姑娘但说无妨，只要在下能做到的，在下自当竭尽全力。赵牧笑了笑，静等着任务到来。带我离开这里。西施抽泣道，我要离开这里，我要逃婚，我不要嫁给梁山杰。你要离开这里？你要逃婚？闻言赵牧怔住了。而正在此时，耳边传来了系统的声音，叮，恭喜您触发隐藏任务美人之劫。任务名称美人之劫。任务描述完成西施所托，护送西施安全离开梁城。任务奖励神秘地图残卷、英雄升级材料大礼盒、海量经验、个人声望、传说英雄招募令。听到这任务，赵牧脸上顿时洋溢着喜悦，他所说的机缘正是这个任务。这个神秘地图可是个宝贝，在上一世世人都是挣得头破血流，虽然它只是残卷，但是地图上记录的东西却足以让人疯狂。虽然赵牧不知道这地图之中是什么，他也未曾得到过这地图，但却丝毫不影响这地图的吸引力。除了这神秘地图之外，还有另外一个奖励传说英雄招募令，也是让赵牧心动。传说英雄何其珍贵，而这则招募令使用之后，直接可以获得传说级别的英雄，可以说是十分贵重，足以让世人挣得头破血流。然而正当赵牧欣喜激动之时，系统传来的声音却是泼了赵牧一头冷水。任务失败，人物死亡。我干！人物死亡？开什么玩笑，这任务有这重要吗？失败了就直接死亡？叮，任务美人之劫，是否接取？耳边传来了系统声音。接还是不接？接，当然是要接。赵牧做了这么多，就是为了这个任务，如今任务在前，他岂有半途而废之理？接。叮，恭喜您接受任务美人之劫。赵牧毫无犹豫接了下来。西施姑娘，我会带你离开梁城的。赵牧对西施道。真的吗？多谢公子，多谢公子。西施满心欢喜，笑颜如花，连忙对赵牧感激。走吧，我这就带你离开。赵牧旋即带上西施，准备离开。嘎吱！然而就当他们起身离开之时，紧闭的屋门突然被打开，一道人影突然出现在门外。眼前来人正是梁城的城主梁山杰。后者一身大红衣袍，老脸上洋溢着婚宴喜庆的红润与醉意。不过当他看到房间中还有一人的时候，而且那人还跟西施在一起，拉着他的手，他那张老脸瞬间大变。大胆狂徒，竟然敢玷污老夫心大的小妾！啊，是你，赵牧？自己被戴了绿帽，梁山杰震怒无比。不过当看清眼前之人时，不由得一惊。梁城主，西施姑娘不愿意跟你成亲，所以我便带她离开这里，去她想去的地方。赵牧嘴角一挑，说完便是一脚将梁山杰踹飞，在其眼皮底下带着西施走出了房间，只留下身后一脸懵逼的梁山杰。第96章悬赏任务。任务美人之劫的奖励虽然丰厚，可若失败了，惩罚也十分严重，人物角色会直接被抹除，不用多想这其中的艰难。但赵牧依旧接了下来，不是为了西施美色，而是为了那丰厚诱人的奖励。仅是那传说英雄招募令就足以让赵牧接下这任务，更何况还是那神秘地图，在这地图中又记录着更大的机缘。在赵牧带着西施逃走之后，那梁山杰在呆怔了片刻后，猛然回过神来。赵牧，我要杀了你！你个小色皮，敢抢我的西施，我要将你碎尸万段！梁山杰目眦欲裂，怒不可遏，美女小妾被人当着他的面抢走，这让他难以接受，受到羞辱。传令下去，封锁城门，
见到赵牧，杀无赦。发布悬赏，但凡取得赵牧头颅者，赏金100万，封官赐土。程卫军统领高山河，命你率领3万程卫军，就算是挖地3尺，也要给我将赵牧找出来。梁山杰连连下达了好几道命令，在第一时间封锁了梁城，调兵遣将，是要捉住赵牧。还没等赵牧逃出城主府，一道系统声音在赵牧耳边响起，也在众多玩家耳边缓缓响起。丁，玩家赵牧公然抢夺梁城城主小妾西施，遭到梁城城主通缉悬赏，任何玩家都可以参与悬赏任务。这一道声音传来，瞬间是聊天频道炸开了锅。这是什么个情况？我没有听错吧？赵牧抢人家小妾？我靠，那小妾是西施，就是那个4大美女之一的西施。难怪，换作是我也抢。嘿嘿，原来赵牧大佬是个老色批，有这爱好，喜欢人妻。呸！赵牧老贼，贪恋人妻，与那曹贼何异？吃瓜群众围观起来，嬉笑笑谈。可当随后的任务奖励颁布，众人的情绪瞬间变得火热起来。悬赏任务1：拯救西施。任务内容：从赵牧手中救回梁城城主小妾西施。任务奖励：金钱50万，建村令1枚，梁城8品官爵印，7品武学技能。悬赏任务随之发布出来。什么？悬赏任务？哈呀哈！西施妹妹，我来拯救你了！赵牧老贼，交出西施！任务奖励我们可以平分。赵牧你个老色批，赶紧把西施交出来，不然的话，我们玩家大军就组团去你老家神木城观光了。众人纷纷喊话赵牧，让他交出西施。而随后悬赏升级奖励出来的时候，众人在短暂的呆滞过后，瞬间陷入癫狂。悬赏任务2：斩杀赵牧。任务内容：斩杀赵牧，得到其头颅。任务奖励：金钱100万，建村令1枚，梁城7品官爵印，9品武学技能，史诗英雄招募令。啊，哈哈哈，这任务我接了。TM 的赵牧，老子早就看你不顺眼了，原本以为你是什么英雄好汉，没想到竟做出这种道德沦丧的事情，准备受死吧。赵牧，抢人家媳妇的老色批，人人得而诛之。谁能告诉我赵牧在哪里？你傻呀，任务都说了，在梁城。哈哈哈，我就在梁城。赵牧小儿，快出来受死！赵牧的人头是我的，谁都别跟我抢。疯了，都 TM 疯了，大晚上不睡觉了。整个聊天频道陷入一阵疯狂。与之前拯救西施的任务相比，后面的斩杀赵牧的任务奖励更为丰厚。所以谁还会接第一个悬赏任务？100万金币，史诗英雄招募令，梁城的官爵，武学技能，史诗英雄招募令等等，这些任何一个都足以让众人为之心动。而这些加在一起来，那就能够让人陷入疯狂。9品武学技能，哪个是当下最为顶尖的武学技能？就算是赵牧也未曾拥有，谁能够得到，无疑就能有望成为巅峰强者。当下众人纷纷接下了任务，而无一例外，全部都是悬赏2的任务。果然，我就知道没那么容易，不然失败的惩罚也不可能这么重。听到任务的声音以及那群情激昂的玩家，赵牧双眼眯了起来。若任务失败，那肯定是自己被人杀死了。随即他远望而去，道火把如密密麻麻的蚂蚁向这边赶来，耳边隐隐约约传来阵阵急促的脚步声，得赶紧离开梁城。虽然他现在被悬赏通缉，成为玩家众人眼中的猎物，但赵牧并不紧张害怕，他有赤炎雀，离开梁城那还不轻而易举。丁，当前区域禁止召唤宠物，禁止使用特殊道具。耳边传来的声音让得赵牧眉头紧蹙了起来。随后赵牧试着翻墙弹跳，他感觉自己的动作受到了限制，跳的高度大大缩减。进空了吗？难道是要杀出梁城吗？赵牧的面庞此刻也渐渐变得凝重了起来，因为任务的缘故，整个梁城都变成了特殊区域，赵牧无法坐上赤炎雀飞出梁城。一旁的西施绝美的脸颊上挂满了泪痕与惊怕，听到外面侍卫阵阵脚步声，他伸出玉手紧紧抓着赵牧的衣袖。既然如此，那只好杀。赵牧手掌一翻，一杆赤红长枪出现在其手中，随即偏过头去对西施低声道：跟紧我。西施楚楚可怜的模样，点头如捣蒜。赵牧一手握枪，一手握着美人，借着夜色穿过花园，很快来到城主府后门。正门早已经被数千士兵包围着，只能走后门。站住！你们什么人？出口就在眼前。正当二人快要离开之时，突然面前一队巡逻队出现。啊，是你们！赵牧在城主府参加过宴席，所以这里的侍卫也认得，即便他们不认得，旁边一袭红色嫁衣的西施也足以让他们明了。呼哧！赵牧没跟他们废话，枪尖划过一个弧度，横扫而出，面前巡逻小队成员的头颅宛如翻炒的黄豆一般，一个掀起弹飞。这一队人连惨叫都未发出，变成了无头尸体。一旁的西施哪见过这样的情景，顿时害得花容失色，
不过他害怕再引来守卫，连忙捂住了嘴。紧着又是一队人赶来，赵牧不由分说，抽枪厮杀，一路踏着尸体而行，浴血而战。赵牧硬生生杀出一条离开城主府的血路。眼看着人越来越多，赵牧一击是大力沉的一枪，将旁边的巨型石柱击倒，拦住了身后的追兵。赵牧没再逗留，拉着西施快速离开了城主府。第97章杀回城主府。因为西施的衣着太好辨认了，赵牧旋即给他换了身行头，这样一来也方便了许多。二人乔装打扮，绕过城卫军队的搜查，借着夜色向着城东一处药店铺赶去。这间店铺是赵牧让王亮盘下的，用作他们来梁城的落脚地。毕竟阳春楼那个地方太引人瞩目了，寻常店铺反而更好隐藏。主公，您没事吧？哎呦，您可算回来了，我还以为您出事了呢。见到赵牧安然无恙的归来，王亮又惊又喜。我没事。赵牧摆了摆手，突然见少了一人，问道：子敬呢？他人呢？主公，鲁大人被城卫军统领高山河抓走了。王亮痛声道。得到赵牧被通缉，鲁肃被抓的消息，王亮第一时间来到了这里。什么？赵牧顿时一惊。在梁山杰还未发布通缉的时候，高山河便带领一众人马来到阳春楼，将鲁大人抓走了，属下正好外出小解，这才躲过了一劫。王亮说道。因为赵牧是钱河介绍给梁山杰的，赵牧发生此事，钱河难逃罪责。在事发之后，梁山杰当场在婚宴上抓住了钱河，后者害得差点吓尿了裤子，连忙交代了赵牧的底细。那一旁王宇是大气不敢喘息，生怕祸端降临自己头上，也一并供出了赵牧的信息。梁山杰便让高山河赶往阳春楼，将鲁肃扣押，第一时间控制起来。赵牧沉默不语，但是脸色却是十分难看。鲁肃被梁山杰抓住，这倒有些出乎他的意料。主公，眼下该如何是好？王亮着急问道。目前的情况十分焦急，梁城封锁，连个苍蝇都出不去，外面的人满城搜寻着他们，赵牧他们想离开梁城，谈何容易？原本王亮心中诧异，不过当看到西施的面容时，也是被后者的美丽镇住，不由得惊叹一声好美。当下便明白赵牧所做的缘由，身为赵牧的臣子，自当义无反顾支持。后者的想法，赵牧也懒得去纠正，长长吸了口气，随后缓缓吐出道：我俩分头行事，待会儿我去城主府营救子敬，你带着西施趁此离开梁城回陶石镇。不可，主公不可呀！城主府有重兵把守，此时主公去城主府，无异于羊入虎口啊！王亮急忙摆手，脑袋摇得跟拨浪鼓似的。赵牧道：子敬因我被抓，我又怎能独自离开？放心吧，区区城卫军，我还不放在眼里。主公不可呀！王亮微微一怔，没想到赵牧竟然会为属下甘愿冒险，不由得心生钦佩，随后决然道：若主公执意如此，那我去救鲁大人，主公与西施姑娘先行离开。你不行，你还是赶紧带西施离开吧。赵牧摇了摇头道。赵牧孤身前往城主府，一来是为了救鲁肃，而更重要的是为了吸引众人视线，好让王亮、西施他们离开梁城。梁山杰发下的通缉令目标是赵牧，所以只要赵牧出现，就能够吸引绝大部分城卫军。最关键的是，玩家他们所接的任务，99.9999%的都是悬赏赵牧的人头，他们要斩杀赵牧，得到他的人头来完成任务领取奖励。届时的赵牧成了无数人猎杀的目标，西施跟赵牧分开才是最安全的，这样赵牧才能够顺利完成任务。此时的王亮也明白了赵牧的用意，是为了帮助他们逃脱，当下眼眶湿润，神情激动，对赵牧拱手抱拳。一旁的西施望着眼前的男子，感激涕零，正是他带着自己一路厮杀，保护自己，离开了城主府，一对美目此刻闪烁着泪光。西施跪地俯首道：多谢公子救命之恩，公子大恩大德，小女子无以为报，今后愿做公子侍女，生生世世服侍公子。丁，西施对您好感度增加200。丁，西施对您好感度增加200。丁，西施对您好感度达到1000，可以招揽，请问是否招揽？赵牧并没着急招揽西施，等日后再说。这是出城的令牌，你俩等黎明时分再走，从城北离开。赵牧淡淡一笑，随即交给了王亮一块令牌，说完便转身推门而出。主公保重，属下一定会好好保护西施姑娘。王亮重重抱拳。离开药铺，赵牧只身来到了城主府，这一次他是从正门而入。站住，来者何人？啊，赵牧竟然敢自寻死路！来人呐，给我擒杀此贼！门口侍卫见认出赵牧时，当下一愣，随即露出残忍笑意，冷喝一声：刷刷刷！片隙时间，足有1000多侍卫将赵牧层层包围了起来，不由分说，手中的长戟对赵牧刺去。杀！破人的杀气在此刻轰然爆发，赵牧的气息在此刻暴涨，他施展赤焰诀，炽热火焰在此刻将他牢牢包裹，宛如一个火人。
就连手中的长枪也变成了火焰长枪。噬影刺杀。下一刻，赵牧的身影骤然消失，在出现时已来到一名侍卫的身后。火焰长枪深深刺进了他咽喉，后者连尖叫都没有发出，便一命呜呼。啊！众人心惊不已。然而正当他们再次攻向赵牧的时候，后者的身影却又诡异的消失了。这是大晚上，按理说火焰应该很明显，可是现在却突然消失不见。紧接着又是一道惨叫声响起，却不见赵牧身影。当下侍卫心中惊骇不已，这是人是鬼？然而接下来是一片惨叫声，数十名侍卫生机全无。噬影刺杀的机制是只要斩杀目标，便可以刷新技能冷却，重新进入隐身状态，也就是说，不管杀一个还是杀10个都能够触发。所以在每一次隐身之后，赵牧都施展群攻技能，尽可能斩杀多的敌人。啊！有鬼！有鬼啊！赵牧是鬼！快跑啊！伴随着阵阵惨叫声传来，1000多名侍卫仅剩下500不到，留给他们的只有恐慌与惊骇。从开始到现在，他们连赵牧的影子都没有看到，地上尽是残臂断肢的尸体，鲜血染红了街道。说：“你们今晚在阳春楼抓的人在哪里？”赵牧的身影突然出现在那名队长的身后，一杆长枪正抵着后者的脖颈。就在大厅关押着，城主大人正在审问。那队长颤颤巍巍道。话刚说完，那队长便人头落地。赵牧也没跟他们纠缠，身影一闪，掠入了城主府中。第98章营救鲁肃。进入城主府，赵牧直奔城主大厅。快拦住他，别让他靠近大厅！有人高呼道。片隙时间，四面八方涌来了无数士兵，他们持戟阻拦，刺向赵牧。赵牧此刻的脸上看不出任何表情，平静如水。他挥动长枪，磅礴的火焰能量此刻他的体内快速膨胀。赤炎火爆，炽热的能量在赵牧轰出长枪的那一刻轰然爆发，前方扇形区域的侍卫瞬间被火焰吞没，他们痛苦哀嚎，到底挣扎翻滚，片隙时间便没了性命。而前方又有侍卫陆陆续续赶来支援，赵牧眼眸一凝，脚掌一跺，身影翻跃而起，手中碎金弓拉满，一道箭矢在前方区域炸开，无数箭矢宛如雨下，嘶吼声惨叫声再不断传来。赵牧面色平静，踏步向前，施展灵蛇遁术，将自身移动速度提升100%，身影瞬间来到30米开外，径直冲向了大厅。此时的大厅众人对外面发生的事情还一无所知。在抓到鲁肃后，梁山杰便准备这里逼问鲁肃，问出赵牧的下落。但无论后者怎么威胁拷打，鲁肃始终闭口不言，只字不提。城主大人，不好了，赵牧他杀过来了！一名侍卫赶来通风报信，他神情慌张，面露惊恐。待后者刚说完，还没等大厅内众人反应过来，只见得一杆长枪已经将后者的后腰贯穿，一道青年身影也随之缓缓出现在其身旁。赵牧突然出现的人影让梁山杰微微一惊，不过当看清楚那人影的面貌时，梁山杰的老脸上刹那涌现出浓浓凶残杀气。我正想找你呢，你竟然主动送上门来，我看你是找死！来人呐，给本城主拿下！梁山杰厉声道。是。大厅的侍卫闻言纷纷冲了过来，欲要擒杀赵牧。滚！赵牧大喝一声，顿时一道狮王怒吼响起，震耳欲聋，周围的围过来的侍卫被震得七窍流血，当场昏死过去。趁着这个空隙，赵牧一个跃步来到被捆绑的鲁肃身旁，一把将其抓住，脚步连踏，身影急速后退。在途中有几名侍卫拦截，赵牧手腕挑动，长枪连连刺出数朵枪花，直接是将那几名试图靠近的人刺成了马蜂窝。望着眼前的尸体，梁山杰老眼眯了眯，他没想到赵牧的实力竟然这么强横，但是强又如何？后者的所作所为简直欺人太甚，不把他一城之主放在眼里。新婚当晚抢走了他的新娘，让他在诸多宾客面前颜面扫地，这比骑在他脖子上拉屎还让人愤怒。赵牧这是公然挑衅他，是要与他为敌，与整个梁城为敌。赵牧，今天你休想活着离开这里！高统领，给我将此子头颅取下！梁山杰怒喝一声道：是，城主大人。一名身着银白盔甲的清秀男子走了出来，此人正是梁城城卫军统领高山河。高山河目光如炬，上下打量着赵牧，他在审视今晚闹出这么大动静的始作俑者。赵牧没有理会他，而是偏头看向身旁的鲁肃，问道：子敬没事吧？多谢主公挂念，子敬无碍，是子敬无能，害主公深入险境。鲁肃脸上青一块紫一块的，双目含着泪水，他十分自责，觉得是自己拖累了赵牧。主公能够冒险前来救属下，大恩大德，属下没齿难忘。主公快走，属下断后，就算是死，属下也绝不会让这些宵小伤到主公分毫。
鲁肃激动道，随即将赵牧挡在身后，怒目而视前方几人，已有赴死之心。作为100%忠诚的属下，即便是一名文官谋臣，在生死时刻也会挺身而出，拯救主公。鲁肃在此刻表现出了刚烈的一面。放心吧，我们都会安然无恙的离开的。赵牧安慰一声，然后道，你先走去找王亮他们，然后安全离开梁城。鲁肃自是拒绝，脑袋摇得跟拨浪鼓一样，他又不是什么贪生怕死之辈，怎能让主公为自己殿后？这是命令。赵牧沉声道，他们的目标是我，你在我旁边只会拖累我。鲁肃本想说什么，但见到赵牧凝重的神情，没再说什么，拱手抱拳之后便转身离开。城主，要不我派人将那鲁肃杀了？高山河询问道。梁山杰摆了摆手，连看都未看鲁肃，老眸子死死盯着赵牧，道，我只要他的头颅，那些杂鱼小虾无关紧要。梁山杰抓鲁肃的本意就是为了逼问出赵牧的位置，现如今赵牧自己主动送上门来，那鲁肃也就无关紧要了。就你叫赵牧啊，滚过来受死！高山河手掌一晃，一杆长刀出现，随即向赵牧冲杀而去，凌厉的一刀狠狠劈向赵牧的脑袋。赵牧虚晃侧身，将那长刀攻击躲开，凌厉的刀气劈落而下，将赵牧脚下的青钢玉石生生劈成粉末。滚开！他大吼一声，炽热的气息再度凝聚而来，赵牧虚手一握，火焰拳头凝聚而成，对准后者的胸痛狠狠轰去。灼热的火焰让高山河脸色一变，连忙抽刀横荡，火焰拳头轰在了那长刀之上，只见得那柄刀面上有着一个鲜明的拳印。好炽热的火焰能量！高山河暗暗心惊，只是一个照面，他便感知到赵牧不俗的实力。赵牧本城主最后问你一次，西施哪去了？你把我的西施藏哪儿了？你若将西施交出来，或许我可以让你死个痛快。后方梁山杰质问道。老牛吃嫩草，好好的一朵鲜花，我怎么能够看着它插在牛粪上呢？赵牧嗤笑道，西施不想嫁给你，我就带她离开了。啊！赵牧本城主定要将你碎尸万段。梁山杰须发飞舞，怒不可遏。杀！高山河举刀遥指赵牧，命令周边的侍卫杀向赵牧。赵牧不急不慢，抽枪舞动，横扫一片，但凡接近者，皆是被赵牧用长枪或是斩断头颅，后者拦腰截断。鲜血飘洒，浓郁的血腥之气飘荡在大厅中。赵牧此行所来的目的是为了营救鲁肃，现如今鲁肃已经安全脱离，赵牧此刻心中也已经有了退意。外面传来了阵阵士兵奔跑的脚步声，侍卫军队不断向城主府汇集而来。现在虽然他能够在城主府大杀四方，可若等到外面军队迟来，那他将面对的则是数万甚至数十万的数目了。即便赵牧再怎么勇猛，在这般人数差距下，也只能退避。一枪挑飞一名侍卫，赵牧猛然一拳轰出，将冲上来的高山河震退，随借着反向力，身影一闪，夺门而出，离开了城主府。高统领，无论如何，今晚我都要见到赵牧的脑袋。若是让他跑了，我拿你是问？梁山杰震声道，给高山河下达了死命令。给我追！高山河面色阴沉，带着身边的侍卫追了出去。封锁城池，给我追杀赵牧，无论如何都不能让他逃走。传令杨将军，调集城外20万大军，围住梁城。赵牧，就算你是插翅，也休想逃出梁城。大厅中只剩下梁山杰的怒吼声在回荡。第99章城南厮杀。当赵牧出了城主府的时候，外面早已经围满了密密麻麻的梁城城卫军。赵牧，今天你就算插翅也难逃，我劝你还是乖乖自束双手，我或许考虑会给你一个痛快。身后传来了高山河冷喝声，想杀我，你们可以试一试。赵牧嘴角一挑，眼眸中升起昂然战意，他来这里就没打算要逃过。死到临头了，你还嘴硬？城主大人有令，斩杀赵牧者，赏金1万两，关禁1级。高山河高呼喝，这一声高喝，让得在场的侍卫仿佛打了鸡血一般，一个个看向赵牧的目光，好似看一座金山一样，充满了贪婪。杀！顿时喊杀声震天，数千名侍卫呼喊着疯狂冲了上来，欲要取赵牧首级。赤焰诀，狮王吼！赵牧无所畏惧，施展2个状态技能，提升自身的战力。随即他只身提枪冲入人群中，手中长枪挥动，与敌人进行厮杀。呼哧！那柄火焰长枪宛如死神镰刀一般，无情收割着生命，所过之处无一生还，尽是残肢断臂的尸体。哒哒哒！然而即便是赵牧如死神般的杀戮下，梁城的城卫军侍卫依旧前赴后继，冲向赵牧。他们士兵自然要听从上级的命令。杀！呼哧！面对如海浪般一层一层席卷而来的侍卫，赵牧神色淡然，将他所学技能施展出来。赵牧本身的战力在装备的增幅就高的夸张，即使是一些垃圾技能，在如此战力的加持下，也
也会爆发出不俗的伤害，更何况赵牧所学的都是6、7品的武学技能，品级并不低。赵牧一路厮杀，战场也在不断转移，他现在正向着城南杀去。因为王亮他们要从城北逃走，赵牧就把大量敌军引诱到城南，这样城北防空，方便他们逃脱。我操，怎么这么多人？发生什么事了？大半夜，有玩家听到了街道上的吵闹声，远远望去，却被眼前的景象吓了一跳。我看到了啥？那是赵牧，城卫队的人正在围杀赵牧。有玩家高声呼道：什么赵牧？他在哪里？梁城城南正在遭受到梁城城卫军的猎杀。一传十，十传百，这一声呼喊瞬间引起了众多玩家的注意，赵牧的位置也被梁城的玩家知晓。哈哈，兄弟们，找到赵牧了，他现在还在梁城。赵牧，你的人头是我的。紧接着聊天频道上传来了一条消息，在得知赵牧还在梁城的消息，众玩家欢呼雀跃，他们有的还在路上，用不了多久便能够通过传送驿站赶到。而在梁城的玩家直接去了城南，从任务发布到现在不过1小时不到。哈哈，老子终于见到传说中的赵牧了。我从啊，这就是赵牧吗？这么生猛，一个人干翻了整个梁城城卫军。附近玩家远远观望着远处的战斗，不由得惊叹道：我们这些去了，不是送死吗？赵牧的勇猛让他们感到了畏惧。怂包怕啥？他再怎么厉害，一个人能够面对千军万马。就是城外还驻扎20多万梁城军队，赵牧今晚休想活着离开。有人玩家开口道，身旁同伴微微点头，他们的目光紧紧盯着街道正在人群中厮杀的赵牧。在他们眼中，赵牧已经是必死之人了，他们此刻心中想的是如何拿到赵牧的人头来领取任务奖励。赵牧在城南的消息传出之后，梁城乃至梁城附近的玩家都陆陆续续向这边赶了过来。因为赵牧的缘故，此时梁城已经封城，城门紧闭，外面的玩家根本进不来，只能一脸哀怨的在城外等待结果。此时此刻，梁城的驿站早已经爆满，亮起了红灯，传送过来的人群好似喷涌的温泉一样，直接是让的梁城人数上限了，所容纳的人员达到了顶峰，数10万之多。那些还未传送过来的玩家只能传到距离梁城较近的城池，然后再一路赶到梁城。这群人有的是为了任务抢夺赵牧的人头来换取奖励，也有的纯粹就是看热闹，就想看看传说中的大佬是如何惨死的。那些传送过来的玩家无一例外都是向着城南进发。从城主府到城南的街道已经被鲜血染红，整个街道如同被鲜血清洗了一遍，尸体堆积成山，空气中弥漫着浓浓的血腥之气，整条街道宛如魔鬼地狱之路。呼呼呼！在前方侍卫人群中，赵牧依旧在无情地杀戮着，他全身燃烧的火焰在黑夜中显得格外引人注目。而就是这个人形火焰，让得接近1万的梁城城卫军损失惨重。啊！火枪横扫而出，凝成一道火焰气浪，沿途的侍卫被火焰无情吞没，只剩下惨叫。赵牧施展大范围群攻技能，在高强的攻击下，城卫军死伤一片。城卫军根本拦不住赵牧，虽然他们伤不到赵牧，但是如此庞大人数压制下，赵牧的体力恐成问题。这也是即便自己人员损失惨重，高山河依旧淡定自若的缘由。赵牧的实力他可是亲自领教过，自然知道想要杀了他十分困难，唯一的办法就是人海战术，消耗赵牧，将赵牧的体力耗尽。虽说不确定需要牺牲多少侍卫，但只要能够完成城主大人交代的事情，任何过程都不值得一提。这一点高山河能想到的，赵牧自然也能够想到。既然他能够在变成禁忌领域的梁城独自杀回城主府，自然就有着后手打算。别忘了，赵牧可是一名炼药师，前些10日为了突破2品炼药师，他可是进行了一次大量炼药练习，背包中还有不少回血丹药。除此之外，赵牧的生活技能烹饪也来到了2级，一些特定的食物是可以立刻恢复体能。轰！强悍的气浪自赵牧体内爆发开来，向着周边翻滚，将围堵他的侍卫震退。赵牧趁机连忙从背包中取出1颗丹药与烤肉，补充体能与自身血量。踏破铁鞋无觅处，得来全不费功夫。赵牧，原来你在这里，哈哈，你的人头是我的了。正当这时，突然有着一道大笑声传来，不远处一道奔驰的马匹向这边飞速驶来，在那马背上正坐着一位胡渣男子，脸上写尽了贪婪。赵牧快不行了，不能让他独吞，我们上！顿时四面八方一道道强烈的气息也随之爆发出来，一双双眼眸紧紧锁定着赵牧，他们的目光闪烁着浓浓的贪欲。试问，面对如此丰厚的任务奖励，有谁能够不心动？况且这些前来猎杀赵牧的玩家大多都是独狼或者佣兵团的人，他们过的都是刀口舔血的生活，本就富贵险中求。若能够得到建村令，他们便可以翻身成为众人梦寐以求的领主，另外还能成为梁城的官员，傍上梁城这个大腿，这对他们来说无疑是有着巨大的吸引力。
第100章战至黎明。唰！周边观战的玩家见到赵牧似是精疲力竭，在那里吃药，纷纷跳入战场中，欲要趁其不备斩杀赵牧。武明道身影飞跃而出，手中刀剑对准赵牧的脖颈狠狠刺来。突如其来的人影悄无声息，冷冽的月光通过锐利的刀剑折射到赵牧的眼中，当下赵牧瞳孔紧缩。在下一秒，他手中的火焰长枪快速抡起，在半空中画了一个火环，火环击中了那5道身影，当下瞬间被烈火产生，浓浓赤火烧遍全身，耳边顿时传来了撕心裂肺的惨叫。片息后，这5名玩家生机全无。这是赵牧第一次杀玩家，他杀了人。现实世界与领主游戏融合，在这里人死了，那就是真死了。然而赵牧脸上一脸的平静，甚至跟杀了梁城侍卫一般，毫无波澜。重生而来的他，对那些因为金钱、名利、宝物变得贪欲、贪婪的人，早已经见惯不惯。这个世界的游戏规则，如同一个显微镜，将人心底的贪婪照映出来，并且无限放大。当这些玩家接了猎杀赵牧的任务的时候，就已经成为赵牧的敌人，也就注定了会有如今的下场。对待敌人，赵牧可不会手下留情。唰！在赵牧斩杀那5名玩家后，陆陆续续又有几名玩家跳入战场人群中，举起刀刃对准赵牧。赵牧，你的确很强，但现在的你已经成了强弩之末，乖乖受死吧。说话的是一名虬髯大汉，望着的赵牧的目光中透着冷冽。难道这群人都是赏金猎人？既然如此，那就先让他们出手，消耗赵牧。高山河望着突然出现的人影，微微沉吟，想来是接了城主大人的悬赏前来猎杀赵牧的，这倒是替他剩下了侍卫力量。随即他便打起了渔翁的注意，他摆了摆手示意，周边的梁城侍卫军队纷纷向后退散而去，让开了一个豁口。周边的屋檐上观战的玩家，亦或是刚来的玩家，自然不能错过这个机会，纷纷围堵上来。杀！这些玩家早已经把赵牧视为猎物，而赵牧也就把他们当作敌人。对待敌人，赵牧只有一个字：杀。赵牧快速将几颗丹药丢进了口中，随即抽枪率先冲杀出去。嗡！长枪撕裂的空气发出嗡鸣。面对不断涌来的人潮，赵牧的攻击大开大合，毫不留情。呼哧！锐利的气刃飞射而出，所到之处头颅飞起，鲜血在夜空中散漫。赵牧冷厉的攻势直接是将还未成型的包围圈豁开了一个口子。那些玩家见到还未坚持1秒钟就身死的人，脸上的贪婪渐渐被惊恐所代替。他们这些人平均都在20级左右，最高不过25、26级，一身装备几乎都是精良，有几件稀有装备已经是小康级别的人。而赵牧等级34，一身装备史诗传说装备稀有都是低配，如此差距，结果显而易见。面对如此差距，在丰厚的奖励诱惑下，依旧有人前赴后继向赵牧杀来。看着众多冲杀而来的人影，赵牧脸色淡漠，疯狂杀戮，浴血而战，毫不留情。此时的赵牧宛如一尊浴血魔神，全身衣甲都被鲜血染成了红色，就连他的脸也被鲜血染红，一双漆黑的眸子却是透露着沉稳与从容。这种久违的感觉又回来了。赵牧嘴角微微上挑，上一世他可是一代战神牧王，沙场厮杀，浴血而战，那是常有事的事情，即便是一人面对千军万马也毫不畏惧。技能好了就释放技能，冷却了便用手中长枪杀人。不过蚂蚁多了也能咬死大象，如此众多玩家密密麻麻的攻势，也是对赵牧身上造成了一些伤害。火焰长枪宛如死神镰刀，所过之处人头断臂，翩翩飞起，无情收割着生命。空气中弥漫着浓浓血腥气息，似是无形之中有着一道道血煞之气在赵牧身上升腾萦绕，可能是长时间浴血沉浸在杀戮的缘故。渐渐的月亮落下，天边泛起了微微光亮。赵牧一路向南，无人可挡，从夜晚杀到了天亮。整个城南街道被鲜血清洗了一遍，断臂残肢的尸体遍地都是，血腥之气浓郁的令人作呕。他怎么这么猛？这个赵牧到底是人是鬼？这个时候，即便是被贪婪充斥的玩家，此刻也是一个个惊骇地望着场中的人影。那道鲜血人影屹立在无数尸体之上，如魔神一般震慑众人。兄弟们，梁城的情况怎么样了？赵牧死了没有？谁拿到他的人头了？可惜梁城人已满，我未能见证一代枭雄的陨落。聊天频道开始议论纷纷，讨论着关于赵牧的生死。赵牧没死，他还活着，一人独占数万，未曾倒下。有在梁城的知情玩家透露，言语中充斥着对赵牧的震惊与这场战役的惨烈。什么？他还活着？这怎么可能？我都睡了一觉了，他咋还活着？骗人的吧，这么多人要杀他，阎王要他3更死，他怎么能活到5更呢？哎，梁城可以传送了，快速看看。众人听到这则消息，
无比动容震撼。而那些被赵牧所斩杀的玩家，也就腾出了梁城的人数位置，原本爆满状态的梁城又可以传送了。没过几分钟，梁城驿站陆陆续续传来了许多玩家，填补了空缺，随后又是进入了爆满状态。特么的，又满了！赵牧赶紧给爷杀，多杀几个，好让我过去。你过去咋了？也是去送死吗？咋地？我去看热闹不行吗？切，看热闹？鬼知道你是去干什么！梁城之战在一大早变成了热闹争论的话题。兄弟们，战了这么久，赵牧早已经是体力不支，他的血条还有1半多点，技能也在冷却，不足畏惧。我们一起上！周围人群中一名大汉说道：“快上啊！怕啥？别怂啊！”大汉喊了半天，没人敢动。你特么别站着说话不腰疼，你牛皮你不怕死，你怎么不上？隔着逼逼赖赖个毛！有玩家在惊恐之中也是怒了，对那大汉怒声道：“赵牧累了是不假，但是谁能保证自己能够接受得住他的一枪？”众人都怕了，都说赵牧是垃圾，是惊弓之鸟，强弩之末，都说要杀赵牧。可结果呢？赵牧脚下周边那一堆堆成山的尸体，就是最好的证明。去你妈的奖励，老子不要了，小命要紧，拜拜了。有玩家选择了退出，离开了人群，不再参与猎杀赵牧，选择旁观。而随着那人的呼声，陆陆续续也有许多玩家退出，他们被赵牧震慑怕了，后者和他们根本不是一个级别的。奖励再丰厚，也没有自己小命要紧。这些人渐渐恢复了理智，明白过来。不过也有一部分玩家没有退出，在他们心中赵牧的威胁，或者是说死亡恐惧，远没有任务奖励带给他们的喜悦要多。在死亡与奖励之间，他们选择了后者。赵牧抬眼看了看远处的鱼肚白，心道：西施王亮他们应该离开梁城了吧？